欢迎来到小唐漫文屋，爆款影视剧原著小说全文放送，宝子们先订阅后看，暴富暴瘦暴美丽。窦世英只觉得头痛，宋墨看岳父的样子，哪里还有不清楚的，因而笑道：“要不我陪您去一趟吧。”窦世英求之不得。窦世恒知道了之后，特意叫宋墨过去，道：“你不用理会王家，把该说的话说到就行了。他们若是唧唧歪歪的，你只管回来告诉我。我们长辈不会坐视不理的。”一副怕他吃亏的样子。宋墨心中微暖，出主意道：“我看到时候不如让12哥和我们过去吧。12哥也正好给七太太磕个头，到了正日子的那天就不要惊动七太太了。”他是担心王家借口让四子给王映雪行礼，把王映雪送回了静安寺胡同。窦世恒一听就明白过来，他也不愿意自己儿子头上压着这样一个四母。窦世恒看宋墨的目光就多了几分赞许，道：“那就让芷哥和你们一起去吧。”宋墨笑着应好，隔天就和窦世英、窦德昌去了柳叶胡同。王之炳已猜到了窦世英的来意，客客气气把三人迎进了厅堂。可待到窦世英说明了来意，他顿时脸色有些发青。他以前之所以一言不发，就是打定了主意，想趁着窦世英这一防过继的时候把王映雪送回来，不想打草惊蛇，让窦家发现他的意图，没想到算盘却落空了。他心是十分的苦涩，但还是忍不住道：“过继这么大的事，怎么能缺了映雪？事情也不急这一时，你们难得来一趟，在这里好生用顿酒席，等到下午，我让映雪和你们一起回去。”宋墨还想先委婉地说两句，窦世英却语气生硬，冷冷地道：“我让芷哥过来是给王家脸面，原来王家是不稀罕的，是我多事了。”说完招呼宋墨和窦德昌站起身来就要走，既然他没空，也不用等到下午，我们这就回去了。王之炳就是随父亲流放的那几年，也不曾受过这样的羞辱。他脸色涨得发紫，可想以母亲的交代，又不得不硬着头皮挽留窦世英。窦世英被宋墨拉着走得飞快，王之韶又不知道从什么地方冒了出来，一把拽住了王之炳，脸色难看地道：“哥哥，你不能再这样宠着妹妹了。父亲为着她，到如果还被同僚们讥讽，我们难道为他做的还不够？他就算回到窦家去，窦家的人会把他当人看吗？你知道不知道，桃儿因为他婚事又黄了。”王之炳默然，脑海里闪过妻子为难的面孔，闪过弟媳因为这婚事一次一次的不成叉着腰站在台阶上对着妹妹住的院子里叫骂的模样，闪过儿媳妇捂着孙子耳朵时迥然的神色。他长长的叹了口气，王之炳悬着的一颗心这才落了下来。他揽了哥哥的肩膀，道：“我们不能再为他得罪人了，哪儿和桃儿他们还要做人呢？我们还是去送送姑爷，人家给我们面子，我们也要以礼相待才是。”王之炳闻言不由笑道：“你现在也稳重多了。从前因王映雪的事影响了王谭的婚事，庞玉楼都会在家里闹腾一番，王之韶就会趁机在王许氏面前哭诉，把家里闹得鸡飞狗跳墙。这次说出来的话倒有几分道理。”王之炳干笑了两句，想这些都是老婆告诉他说的，他越发的对老婆信服起来。送走了窦世英他们，他就去了王许氏的屋里。娘，他一如往日，开口眼睛鼻子就挤到了一块，这件事你可得能我们拿个主意呀。桃儿的婚事又黄了，哪儿自己有本事，桃儿却指望着岳家帮扶，手心手背都是肉，您就可怜可怜桃儿吧。别人像他这么大孩子早就的在上跑了，他还单身一人，您让我们这做父母的怎么吃下饭睡得着觉？王之韶很想说一句，您不能为了自己的女儿就把我的儿子给害死了，但想到庞玉楼的叮嘱，他还是把这话剧给咽了下去。王许氏只摇头，他年纪大了，高氏厚道，庞氏尖角，映雪以后只能靠着长子过日子，你想怎样？他只好问次子。王之韶目光闪烁，道：“我想搬出去住。”虽然早就在预料之中，王许氏心中还是一阵刺痛。他闭上了眼睛，半晌才睁开，道：“我写封信给你父亲。”王之韶心中狂喜，眉角眼梢不由得流露出几分来。他应着是，有些迫不及待地离开正房。后罩房却传来庞玉楼的骂声：“你个臭不要脸的，为了个男人宁愿害自己的娘家的兄弟和侄儿，结果还是被男人给像双破鞋似的甩了。我要是你，早就一抹脖子了结了。你男人刚才可是带着四子来了，你知道你男人都说了些什么吗？人家怕你回去之后又坏了四子的婚事，特过来放话的，让你过继的时候别去兴窦家的兴。王家的宅院并不大，加之王楠成了亲，王谭也大了，王映雪回娘家后以为自己会很快就回窦家的，住进了母亲的后罩房，
之后就没有了空房子安置他，他也就在后罩房里落了脚。这2年，庞玉楼说话越来越难听，和那市井妇人骂街没有什么人样。王家上上下下的丫鬟也因为轻看王映雪几分，而王映雪因为自己10月怀孕，辛辛苦苦生下来的女儿却嫌弃自己，脾气变得越发暴躁，哪里忍得住庞玉楼这样的挑衅，推开门就和庞玉楼对骂起来。你是个什么东西？不过是王家落难时被你爹爹倒贴给我们王家一个东西罢了，上不敬姑婆，下不教导子女，是我们王家厚道，没有休了你。屋里的王许氏听着，一口气没有喘上来，人就昏了过去。正房立刻乱成了一团。王之韶怕老妻搅了分家的事，顾不得母亲，急急地去了后院，把站在抄手游廊上大骂的庞玉楼拉到了一旁，低声道：你这是干什么？母亲已经应了让我们搬出去过，你还吵什么吵？也不怕丫鬟婆子们看笑话？我就是看不得王映雪这副狗眼看人低的样子。庞玉楼在心里道，抬眼却看见了高明珠屋里的一个小丫鬟，正扒后门后探头探脑朝里张望。他知道不是高明珠就是高氏让人来看动静，心中一动，冲着那小丫鬟道：你回去跟大嫂说一声，我人虽然搬出去了，可南哥和谭哥还是2兄弟，我也还是南哥的婶婶。南哥今年落地都是被这贱妇给闹的，让南哥跟了我一起出去读书去，不能叫他把这屋里大大小小的人全都给害了。小丫鬟哪里敢搭话，吓得拔腿就跑。得了信的高氏却唏嘘不已，对儿媳妇道：若你二婶真的搬了出去，你们就跟她过去读书去，家里这样乱糟糟的，也不怪哪儿这一颗落了地。她虽然势利，可势利也有势利的好处，哪儿是少年举人，若是中了进士，对她对她儿都有好处。没有了你姑母，你二婶做起表现文章来还是一套一套的。高明珠愕然，她婆婆向来贤淑，现在竟然说出这样的话来，可见是忍无可忍了。那您呢？她也不想待在这个家里，不说别的，王映雪和庞玉楼的对骂就让人听了面红耳赤不自在，何况她还有年幼正在学说话的儿子。高氏无奈地道：就这样熬着呗，总好过把儿子媳妇都折进去的强。他此时深深的后悔，当初怎么就为王映雪出了头的，这难道是报应不成？高明珠迟疑道：要不让我和孩子服侍相公去高家读书吧，那里更清静。他很不喜欢庞玉楼。高氏摇头道：你公公不会答应的，那就只能退而求其次，跟着庞玉楼他们搬出去了。可那也比现在强。他轻轻地点了点头。一向维护王映雪的王之炳这次破天荒的没有反对，而是轻轻抚了抚妻子的肩膀，低声道：你也跟着一起过去吧，孙子年纪小，哪儿要读书，家里没有个主事的人不成，我就留下来，总不能让母亲面前没有个伺候的人。高氏讶然。王之炳朝着妻子笑了笑，道：我也不是没有私心的。高氏紧紧地握住了丈夫的手。王许氏却像一下子苍老了10岁似的，她目光锐利地盯着长子，厉声道：这是你的意思还是高氏的意思？王之炳心头一颤，但还是咬了牙道：这是我的主意。王许氏的目光一下子散了，人也颓然地靠在了大营枕。这个家要散了，难道要他为了那个不孝女就把儿子媳妇孙子都撵走不成？念头闪过，他听见儿子喃喃地道：我这也是为了映雪好，他这样窦家肯定是不管了的，窦明那孩子又是个不知道轻重的，也一样指望不上，他以后还得跟着这侄媳妇过日子，这要是让孩子们对他生出怨怼之心来，他以后的日子可怎么过啊？王之炳的一席话打动了王许氏，他拨了半天的佛珠，对长子叹道：你们也别吵着分家了，我做主把映雪送到乡下的田庄里去。王之炳重重地给母亲磕了几个头，王映雪知道了，在屋里要死要活的。王许氏这次铁了心，让心腹的婆子押着王映雪去了田庄。高氏也算是和庞氏联手了一回，趁着这个机会把家里的丫鬟婆子放的放，卖的卖，配的配人全部都换了，又悄悄地吩咐派了得力的婆子去了田庄，并嘱咐她把人看管起来，别让她和外面的人接触，免得风言风语的传出去不好听的话。若是老爷老太太追究起来，自有我为你做主。婆子奉命而去。庞玉楼也悄悄地派了婆子去服侍王映雪，前面的话和高氏说的大同小异，后面的话的是这人哪没有3病6害的，除了老太太谁还记得他，你只要别把人给折腾死了就行了。婆子笑着领命而去。王家发生的这一切，窦世英等人都不知道。窦世英只觉得如释重负，松了口气。他高兴地揽了宋墨的肩膀，对窦德昌道：等会回去把你父亲叫过来，我们好好的喝2盅，过了季称呼就要换过来了。窦德昌得称呼窦世恒为6伯父。
他记得，偏偏窦世英还没习惯。窦德昌讪然的笑，宋墨忙给他解围道：岳父大人说错了话，等会罚3大杯。窦世英这才惊觉，忙道：好，我自罚3大杯。看着窦德昌目光不免有些歉意，毕竟是和父母生离，窦德昌原来还有些芥蒂的。这样的窦世英不知怎地让他扑哧一声笑，胸中的那点郁闷突然间不翼而飞。他感觉到自己不是被父母送了人，而是因为四父太可怜了，让他去安慰这个长辈。父亲到了请客的日子，别说漏了嘴就行了。他笑吟吟地道：不然武伯父不会放过你的。窦世英呵呵的笑。宋墨见两人这样，很是欣慰，而窦德昌对宋墨心里就有一点点佩服。自己比宋墨年长，行事却不如宋墨观察入微，体贴周到。他对宋墨不免高看两眼。窦德昌过继的事就这样正式的定了下来。窦世英正式发了帖子，请窦家在京都的姻亲到静安寺胡同里喝酒。窦明这才知道窦德昌过继到了窦世英名下，他顿时气得心血翻滚，抬手就把炕桌给掀了，跳起来道：我不同意，凭什么把窦德昌过继过来？周嬷嬷欲言又止，在心里道：当初七老爷也想着把你留在家里招赘的，可你抢了四小姐的姻缘，四小姐又嫁入了英国公府，西窦不过继，难道还绝嗣不成？何况窦家虽然子弟很多，适合过继的除了窦德昌还真没有旁人。可这话他怎么能当着窦明说？窦明大半年来脾气可是越来越暴躁，就是侯爷也要时不时的刺上2句。屋里服侍的丫鬟婆子们个个战战兢兢，大气也不敢出，整个正院多半时候都是静悄悄的没有声响，像个冰窟窿似的，让人进来就觉得满体生寒。窦明却越想却觉得自己有理，吩咐周嬷嬷备车去了静安寺胡同。窦世英硬着心肠不见他，让高升传话给他：出嫁从夫，夫死从子。你既然已经是别人家的媳妇，应当孝顺婆婆，服侍丈夫，以后有什么事让丫鬟婆子来传个话就是了。窦明却觉得父亲还恨自己当初选了魏廷瑜，朝着高兴就是一脚，嚷道：他们那样逼我，父亲不仅不出面维护我，现在还和我秋后算账。难道只有窦昭是您的女儿，我就不是您的女儿吗？窦世英听了只觉得窦明蛮横无理，想到既是委婉的指责，他不得不承认自己把这个女儿给惯坏了，现在教她正道应该也不迟吧。窦世英躲着不见窦明，窦明在那里闹了半天没人理会，怒气冲冲地回了济宁侯府。仆妇们面露惊恐，但纷纷上前迎接。窦明看着心里更加烦躁，眼角的余光却看见一个小厮飞快绕过壁影，不见了踪迹。他认得那个小厮叫如意，在魏廷瑜的书房里服侍，是魏家的家生子，今年8岁，身材瘦小，人却很机灵。他为什么看见自己就跑？自己是吃人的妖怪不成？都说跟着谁就向着谁，难道平时魏廷瑜跟他说了什么？窦明心里立刻像生了根刺似的，他打发了外院的丫鬟婆子，带着周嬷嬷等人转身就去了魏廷瑜的书房屋。魏廷瑜不在书房，如意上前禀道：侯爷去跑马去了。自己一回来他就跑马去了，什么意思？窦明心头冒着火，目光挑剔地在书房里转了一圈。书房里非常的整洁，搭琴的行绸换成了宝蓝色的，四角还垂了金黄色的璎珞，显得很贵气。书案上的青花瓷花箍里插了一把大红的山茶花，让书房都变得明丽起来。没想到书房的丫鬟小厮还挺用心的。窦明冷笑一声，转身回了内室。他带信给柳叶胡同的母亲，告诉他过继的事。柳叶胡同那边短简的回了句知道了，就没有了下文。他觉得很是奇怪，让周嬷嬷带了些东西去柳叶胡同，只说是孝敬王许氏的，让周嬷嬷探探那边的情况。周嬷嬷回来告诉他，老太太挺好，只是没有见到七太太，说是和二舅太太吵了一大架，心里不舒服，歇着了。王映雪常和庞玉楼吵架，窦明是知道的，他并没有起疑，问周嬷嬷：那窦昭可知道过继的事？周嬷嬷道：听说英国公世子爷曾陪着老爷去给七载就太磕头。窦明气得把的里的梳子都扔到了地下。他左思右想，也没有别的办法阻止窦德昌的过继，只好吩咐周嬷嬷：过继的事你不要声张，他们事先不告诉我一声，也别指望着那天我回去给他们添光增彩。言下之意，也不用告诉魏家的人。周嬷嬷暗暗摇头，就算侯爷两口子都不去，于窦家的颜面又能有什么影响呢？别人只会说窦明是怕四兄夺了本应该属于自己的那一份家产，是个十分贪婪之人。这件事若是发生有去年，他就是冒着窦明生气的危险，也会劝窦明的。
可现在窦明早谁的话都听不进去，他多说早年间的那些情分只怕也没了。武小姐怎么就过成了这个样子呢？周嬷嬷在心里可惜着。窦昭却微笑着坐在宴席室临窗的大炕上，听着陈家请来的媒人夸耀着陈家。虽说从前有过一位娘子，却没有留下子嗣。人长得沉稳可靠不说，还很有本事，年纪轻轻的已是4品的武官，照这个样子下去，最多不过10年就会升了3品。贵府的表小姐一嫁过去就是官太太，还有什么比这样的亲事更好的？她没有作声，笑着收下了陈家的更贴，让人打发了媒人10两银子。媒人一愣，随后喜的眼睛都笑成了一条缝。陈家请了官媒到英国公府来提亲，几个官媒听说了都连连摆手，只有他贪陈家的那5两银子2匹绫布蟹梅里，硬着头皮进了英国公府。尽管如此，在他没有见到窦昭之前，心里也在嘲笑陈家不自量力，没想到英国公府的世子夫人竟然收了陈家的更贴，这可真是太阳打西边出来了。他乐颠颠地去玉桥胡同给陈家回话，陈家只觉得脑子里一阵昏眩，半晌才回过神来，忙叫了陶二家的打赏。媒人喜滋滋地走了，陈家却是全身发软，坐在太师椅上好半天都没站起来。宋家真的接了他的更贴，也就是说，他和蒋琰的婚事不是戏言，而是有可能成为现实。陈家的心像被吹起来的船翻鼓鼓的，说不出是欢喜还是庆幸，直到陶二夫妇来给他道贺，他这才回过神来，想起这屋子还是上任屋主搬事来的时候粉过，如今好多地方已有了污垢，后院虽有个小花园，他早出晚归的，内院又没有个主事的妇人，早被灶上的婆子开辟成了菜园子，还那墙角有株老腊梅，扒了菜园子，种上几株芍药、牡丹、金桔什么的，倒也勉强能看对付过去。还有屋里的陈设，他卖宅子的时候全都单独卖了，前任屋主也就只给他留下了几个断了腿的板凳，退了漆的杂木箱子之类的。他刚刚升职，上面的要打点，下面的要赏赐，还要从前的印子钱要还，也顾不得添什么东西。英国公府可是用的易水的紫檀木，他是比不上的，可这黑漆的松木家具总得打一套吧。还有抄手游廊上的画廊，门前的壁影都得好好整整，想想还有好多事呢。他再也坐不住了，风风火火地叫了胡子进来吩咐起来，你这就去街上找几个手艺过硬的泥瓦匠来，还有这油漆匠也要招几个。我记得上次老陈家娶媳妇的时候，那套家具不错，你去问问是找谁打的，请了来打一套。陈家连珠炮似的吩咐，胡子的脑袋都大了，勉强地重复了一遍，就一溜烟地跑去了陶二那里，您快给我几张纸，我要把爷说的记下来。陶二呵呵直笑，在旁边帮他磨磨，心里却寻思着，这门亲事要是真的成了，他们可就像那书里说的一人得道，鸡犬升天了。人家英国公府的一个护院放出来就是京县的捕头，他儿子以后最少也能混个课税司役吏吧，那他可做梦都要笑醒了。陈家像风车似的滑乎乎转了起来，窦昭这边也没有闲着，打首饰、做衣裳、采购嫁妆，忙得脚不沾地。好在有蒋丽珠帮忙，女人又天性爱买东西，忙碌变成了快乐，一致堂笑声不断。蒋琰躲在碧水轩里，心里有几分欢喜，更多的是却是害怕。他很想见陈家一面，想亲自问问他到底为什么要娶自己。如果有一天他要是嫌弃自己是在教的妇人，能不能不要骗他，坦白地告诉他，他肯定谁也不会说，一个人静悄悄躲到庙里去的。可看着嫂嫂和蒋丽珠欢喜的神情，和陈家见面的事，他实在是说不出口。窦昭感觉到蒋琰心思重重的，有心想安慰他几句。宋汉那边要搬了，宋茂春等人都来帮忙，宋默不甩了手不管，他少不得要到场说几句客气话。等到宋汉搬完了，又是乔迁之喜，窦昭人没去，礼数却尽到了，也前后后的忙了2天。再去找蒋琰的时候，他已平静下来，窦昭笑笑，也就没有多问。过了2天，宋默休沐意解之，步步生莲，窦昭和他商量蒋琰的婚事。庚帖已经请大相国寺的德福和上看过了，说是天作之合，都不犯什么忌讳，你看我什么时候给陈家回话好，他们也好来下定。宋默从心底对这桩婚事是十分不满的，在他看来，这等于是自己的胞妹嫁给了个下人。虽然他知道窦昭看人看事有极准，而且蒋琰的事一直是他在操劳，蒋琰也乐于和窦昭亲近，蒋琰在经历了为贺之事，不能不受任何影响。如果窦昭觉得蒋琰嫁陈家比较合适，那就肯定很合适，但他心里还是过不了这个坎，完全采取了拖延政策。明明知道陈家已经来提亲，窦昭也收了更贴，他就是装作不知道这件事似的，不闻不问。此时听窦昭提起，他赌气道道：急什么急？阿衍今年才刚刚及笄，
从前是没人帮他当家做主，如今他回了家，怎么也要多养他2年。陈家若是有诚意，难道还等不得这几天？窦昭有些哭笑不得，道：这下一亲下定请期，没有个1年半节哪就定下来，到时候眼妹妹也有17、8岁了，正是嫁人的时候了。宋墨不置可否地哦了一声，答非所问地道：既是合婚，怎请了大相国寺的人？我怎么不知道他们大相国寺的还帮人看生辰八字？那个德福是什么人？别扭得很。窦昭只觉这样的宋墨十分的可爱，他笑道：德福是大相国寺的一位知客大和尚，对命理很有研究，听我五伯母说，姚阁老、何阁老得闲的时候都喜欢去找他倾谈，何阁老家去年嫁孙女，就是请他合的婚，极准。所以这次我也找了他。实际上是他知道德福之所以最后成为了大相国寺方太，能和季勇打擂台，除了精通佛法和易经之外，他还十分喜欢给那些权贵家的女眷看相。等他做了大相国寺的主持之后，已是一香难求，而且他看相环很准，破解之法也很多灵验，这也是为什么他那么受欢迎的原因之一。宋墨就趁机转移了话题，笑道：还有这等人，那哪天我们也去大相国寺碰碰这位大和尚，让他给我看看相。我总觉得自己这几年流年不利，一桩事接着一桩事，让人心烦。窦昭抿了嘴笑，他可没看出宋墨哪里心烦，不管事情多艰难，他总是遭事办事，从不自怨自艾，心智十分坚强，让他很这个两世为人，知道一些前世的人都非常的佩服。窦昭上前抱了宋墨的胳膊，声音不由得揉了下去。好啊，到时候我们带了元哥去给菩萨上炷香，也让菩萨保佑他平安康泰。他顺着他的意思，不提蒋衍和陈家的事，宋墨就笑得十分开怀。窦昭差点就摸了摸他的头。陈家等了2、3天也没有等到宋家的回信，不免有些心浮气躁。他约了段公义喝酒，段公义开导他，世子爷好不容易把妹妹找了回来，怎么会舍得她这么快就嫁出去？不过你放心，夫人把那些来说媒的全都推了，又急着给表小姐置办嫁妆，应该不会有什么变数。陈家恨不得谁给他白纸黑字的写张契书做保证就好，只觉得段公义这话不疼不痒，全无作用，闷着头喝酒，最后酩酊大醉，是被胡子嫁回去的。段公义笑着直摇头，想了想，回去禀窦昭的时候，怕窦昭觉得陈家不够稳重，把他喝醉的这一段给隐瞒了下来，风流医圣。正好家里的厨子为了过年做了些萝卜糕、核桃酥之类的，窦昭让段公义给陈家带了些去，算是安抚他有些浮躁的心，又做礼盒装了些送到了猫胡同、槐树湖和蒋梨珠等人。至于祖母那里，他带着元哥亲自送了过去。祖母高兴极了，抱着元哥不放手，吩咐红姑，你派个人去趟静安寺胡同，让七老爷下了衙就过来吃饭。然后对窦昭笑道，他就稀罕元哥，让他也过来看看，解解馋。窦昭不由得再次感激宋墨，他把祖母安排在这里，祖母果然不像在真定的时候，就算跟他住在一起，也好像是在做客，轻易表露自己的看法，更不要说像现在这里发号施令了他笑盈盈的英好。元哥却不耐烦地扭着小身子要到屋外去玩，祖母满脸笑容地哄着他，我的乖乖，外面冷，等开春了，太婆领着你种豆角。窦昭听了哈哈大笑，元哥也跟着母亲咯咯的笑，一时间屋里像春暖花开似的，温暖中带着几分热闹，笑容就从祖母眼中一直溢到了烧眉。两人就在炕上摇头拨浪鼓和元哥玩，元哥开始还安静地听着，很快就不耐烦地去抓拨浪鼓。窦昭把拨浪鼓递给了他，他想学着窦昭的样子摇拨浪鼓，又摇不响，扁着嘴就把拨浪鼓丢在了炕上。祖母乐得双眼都笑成了一条缝，哎呦道，这可是随了谁的脾气，一点委屈也受不了。窦昭笑道，肯定是随燕堂。祖母打趣他，你以为你小时候的脾气很好吗？窦昭有些意外，奇道，我小时候您见过我？当然啊。祖母从不把在窦家受的委屈放在心上，也不忌讳说这些事。我听说你出生就换了件粗布衣裳，跟着送菜的婆子悄悄地去了正院，你母亲知道是我，特意让人把你抱出来给我看了一眼，后来我再去，她就装着不知道的样子，由着我和你玩一会，后来被你祖父无意间发现了，我怕他责难你母亲，就没敢再去。又道，我还记得你小时候胖嘟嘟的，只要是尿片没有垫好，或是把你放在床上的时候被子没有压好，你就不停地哭，把你娘和你的乳娘哭得六神无主，要不是我，他们还找不着缘由呢。说到这里，他老人家露出几分得意来，屋里就突然响起了宋墨的声音，可见元哥的坏脾气不是随我了。
我小时候可听话了，让躺着不敢坐着，让坐着不敢躺着，若是敢大声的哭，照着屁股就是一巴掌。燕堂，窦昭没想到他会这个时候过来，不禁眼睛一亮。宋墨已笑吟吟地走了进来，恭敬的祖母行了个礼。祖母看见他过来，也非常的高兴，忙请他在炕边的太师椅上坐下，让丫鬟上茶点，并关切地道：你怎么这个时候过来了？衙门里没什么事吗？元哥已经有些认得人了，宋墨又每天都抱他一会，他就在窦昭的怀里朝着宋墨蹿。宋墨笑着伸手抱了孩子，在太师椅上坐定，道：从前做同知的时候，头上还有个都指挥使，事事都还有所顾虑，现在自己做了都指挥使，没人在头顶上压着，走动就方便多了。祖母竟然一副身同感受的点头赞同道：是这个道理。元哥闹腾着要去外面，宋墨也怕风吹着孩子，把着他去厅堂里看多宝阁架子上陈设的玉石盆景。祖母就不满的悄声对窦昭道：燕堂过来了，你也不下炕迎一迎，哪有这样的道理？花无百日好，人无谁不喜欢被人看重。你和燕堂的日子还长着，你别总仗着他等你好就端着个架子，时间长了，这人也会皮得。一席话说话，窦昭尴尬不已。可再仔细一想，祖母的话却很实在，难怪别人常说家有一老，如有一宝。窦昭虚心受教，去堂屋里和宋墨一起带孩子玩。宋墨眉宇间果然多了几分欢快，低声地道：你别担心，元哥和我亲，不会哭闹的，你去陪老安人去说说话，他老人家在这里人生地不熟的，也没个知心的人，你既然来了，也给老人家解解闷。他从不称祖母为崔姨奶奶，而是随着晚辈称祖母为老安人。窦昭心里暖暖的，想着祖母的话，有意让宋墨开心，也压低了声音道：可我想和你在一起吗？笑意顿时就止不住的从宋墨的眼里溢出来，他的态度更加坚定了，表情却更加的柔和，道：你去陪他老人家，我又不是小孩子。窦昭捏了捏他的手，这才转身进了内室。直到窦世英下衙赶过来，宋墨脸上的笑意也没有减少分毫。窦昭不由深深的反省自己，他好像把前世的夫妻相处模式慢慢的拿到了他和宋墨之间，这可是个大忌，自己以后一定要改。而那边宋墨却一面和岳父斗着儿子，一面笑着问起过继的事。家里的亲戚朋友都已经下了帖吗？窦世英从衣袖里摸出个和田玉雕的玉龙铃，塞到了元哥的手里，笑道：毕竟是家事，没有请朋友。宋墨欲言又止，他很少流露出这样的表情。窦世英不由得神色一正，道：是不是有什么不妥当的地方？不是，不是。宋墨踌躇道：我自柳叶胡同回来，就有个想法。一副不知道当讲不当讲的样子。窦世英笑道：你少在我面前打马虎眼，想说什么就说，你可是我的半儿子。被无情的戳穿，宋墨善然干笑了两声，却也不得没面子，索性开门见山地道：这嫡妻和续弦毕竟不一样，您就没有想到把12哥记在岳母的名下？窦世英还就真没有想过，毕竟王映雪还活着，赵古秋已经去世10几年了。他不由一拍大腿，兴奋起来，道：你这主意好，就这么办。说完，用完了晚膳就去了榆树胡同。武太太知道了道：我和六弟妹都想到这一茬，只是都不好提这事，没想到七叔一下子想通了。窦氏叔也笑道：他这些日子行事比从前有章法多了。武太太点头，望着丈夫两宗冒出来的银丝，心痛道：他们能顺顺当当的，你也能少操点心。窦氏叔朝着妻子温和地笑了笑，塞了个墨锭给武太太，道：来，帮我磨墨，我给二哥写封信去，让他在族谱上添一笔。武太太笑着应是，挽回了衣袖，静静地帮丈夫磨琢磨。回到家里的窦昭却好好的犒劳了宋墨一番，宋墨快活之余生出几分忐忑来，道：是不是出了什么事？窦昭啼笑皆非，横了他一眼，倒能有什么事？宋墨嘿嘿的笑，不愿意放过自己的福利，搂了半裸的窦昭，低声道：我还要从后面进去。说话间，那物件已硬邦邦地顶在了窦昭的大腿内侧。窦昭没想到他这么快就又有了兴致，吓了一大跳，斜地着他：你还嫌不够乱啊？他并不知道自己面如霞飞，那瞥过去的一眼如海棠滴露，说不出来的妩媚娇艳，让宋墨的心火更着了。让他们进来收拾就是了。宋墨说着，手已握住了他胸前的丰盈，把窦昭压在了床上。窦昭被他撩得再次情动，索性闭上了眼睛，随他胡闹去。第二天早上，乳娘抱了元哥过来喂奶。窦昭羞得都有些不敢看元哥的面孔，强作镇定地吩咐乳娘：今天早上你喂他。乳娘不解退了下去。
旁边服侍的甘露想着换下来的那些沾满了各种印记的被褥，隐隐猜到些什么，脸也跟着烧了起来。只有罪魁祸首的宋墨神色淡定，慢条斯理地喝着粥。可等他一走出门，嘴角就高高地翘了起来。元根勉勉强强地吃了乳娘的几口奶，没等1个时辰，就哭着朝着窦昭怀里拱。时间太短，窦昭的身体还没有恢复过，元根依旧只吃了个半，没半个时辰又闹了起来，把作息时间全给打乱了。窦昭暗自脸红，溺爱地宠着儿子，他想吃的时候就让他吃，结果是元根片刻不离地赖在他的怀里，以至于若朱来禀他说蒋琰这些日子神情有些恍惚的时候，他只好抱着元根去了碧水轩。仔细一瞧，蒋琰是比从前清简了些。窦昭让他和元根玩，问他：“你可是有什么心事？”蒋琰沉默了一会，低声道：“我想去大相国寺给上炷香。”窦昭有些奇怪，可再问，他红着脸不作声。窦昭想着他快出嫁了，有些别样的心思不好意思说，也是很自然，笑着允诺了，又让人安排出行的马车和随行的粗使婆子。蒋琰羞涩地向窦昭道谢，怯生生地道：“能不能邀了12姐一起去？有她陪着，那就再好不过了。”窦昭原准备自己陪她去的，既然她有了自己贴己的姐妹。窦昭乐得放手，因而鼓励他写了帖邀请蒋丽珠。蒋丽珠嫁进吴家已经有大半年，夫妻恩爱，生活顺遂，却不知道为什么身上迟迟没有动静。婆婆虽然安慰她这种事不能急，可她心里还像火燎似的，正思寻着要不要去给观世音菩萨上炷香。接到蒋琰的请帖，她欣然答应。吴太太也是从做孙媳妇熬到做婆婆的，很是理解蒋丽珠的心情，亲自吩咐人备了香烛，送蒋丽珠上了马车。宋墨也希望蒋琰以个朋友走动，知道他去大相国寺上香，还让人给了他100两纹银做香火钱。蒋琰推辞，宋墨的脸立刻铁青。窦昭忙朝着蒋琰使眼色，蒋琰这才后知后觉地发现自己做错了事，忙收了银子向宋墨道谢，神色怆皇地退了下去。宋墨不由按了按太阳穴，窦昭就笑着将手掌伸到了他的面前，嗔道：“今天银楼的掌柜会送琰妹妹出嫁的首饰过来，我要打个珍珠头箍。”宋墨失笑，顺势就把窦昭拉坐在了自己的膝头，咬了他的耳朵道：“我连人都是你的，还能少了你的珍珠头箍？我们不打珍珠头箍，我给你打个百宝璎珞，好不好？平时谁戴百宝璎珞？窦昭和他胡诌，你就不想让我如愿罢了。”宋墨手就从他的衣襟里伸了进去，调笑道：“你让我吃一口，珍珠打箍也打，百宝璎珞也是打。”窦昭败下阵来，从他的膝头跳了起来。宋墨哈哈大笑，心里十分的快活，拉着他不让他走。夫妻2个正在那里纠缠着，武姨隔着棉子禀道：“世子爷，耿丽过来了。”宋墨放开了窦昭，温柔地亲了亲他的面颊，柔声道：“我去就来。”窦昭乖巧地帮他整了整衣襟，送他出了内室，站在门口直到宋墨的身影出了正院，这才转回内室。宋墨虽然不动声色，可他刚才还是感觉到他听着耿丽这个名字的时候，身子微微有些僵硬。他招了杜维留在府里的小厮刘璋，问他知不知道耿丽这个人。越是知道的多，越是明白窦昭在宋墨心中的地位，对窦昭就会更忌惮。刘璋回答的时候牙齿打着颤，道：“小的知道，他是辽王麾下的第一幕僚。”窦昭愕然，遣了刘璋退下，有些心神不宁地坐在临窗的大炕上等着宋墨回来。做了都指挥使，辽王的手最终还是伸向了宋墨。难道老天爷冥冥之中自有安排？那辽王荣登大宝，是不是也是天意呢？窦昭暗暗思忖，手中的茶水滴落在了满面裙上，都没有察觉。丫鬟们七手八脚地上前服侍。宋墨折了回来，表情还算平静，眼底却带着几分玩味。窦昭不由奇怪。宋墨等窦昭换好了衣裳，屋里服侍的都退了下去，这才笑道：“你猜地，那耿丽来见我是为了什么事？”窦昭猜着他和耿丽的谈话应该还算愉快，打趣道：“莫非是来给你送礼的？虽不中矣，但不远矣。”宋墨朝他眨着眼睛：“耿丽代表辽王来见我，想求娶阿琰为夫人。”窦昭骇然，失声道：“正是册封的夫人吗？”宋墨点头道：“若是我们同意这门亲事，他即刻就上表请旨，连上表都让耿丽带了过来。”这件事太大了，窦昭心中激荡不已，好不容易才把不行2个字压了下去，担心地问宋墨：“你有什么打算？”宋墨道：“自然是委婉的回绝。”他说着，神色变得有些冷淡：“阿琰受的苦已经够多得了，我无意让阿琰远嫁。”窦昭不由为自己刚才那一刻的动摇脸红。他道：“那陈家和琰妹妹的婚事，
宋墨皱了皱眉头，咬着牙道了声便宜那小子了。窦昭忍俊不禁。武夷惊慌失措地跑了进来，世子爷，夫人，不好了，表小姐在去大相国寺的路上被人劫持了。宋墨腾地下站了起来，厉声道：你说什么？朱义成呢？窦昭也慌慌张张地站了起来。今天跟过去的似的，朱义成。大相国寺是京都香火最鼎盛禅寺之一，每天的香客如云，是什么人敢在京畿种地掳人？他朝宋墨望去，宋墨已大步流星地朝外走，一面走还一面肃然地吩咐武夷，立刻叫上下脸，给我备马。武夷应是，急急地跑了出去。窦昭喊了声燕堂，道：让段公义也跟着你一起去吧。宋墨点头，疾步出了正院。窦昭有些不放心，跟了过去，正好看见宋墨跃上马背，勒了缰绳，朝着武夷大吼：把我的弓给我拿来！而下脸和段公义等人已整装等发。窦昭胆战心惊，上一世宋墨一箭射死了太子，他情不自禁地跑上前，拽住了宋墨的衣袍，焦灼地道：眼妹妹是女孩子，你不能闹得人尽皆知。宋墨眉宇间戾气萦绕，略一沉思，点了点头。窦昭松了口气。武夷扛了宋墨的弓来，门外传来一阵急促的马蹄声，众人的目光均循声望去，就看见陈家脸色苍白从大门外跑了进来。看见院子里的情景，他微微一愣，神色很快激动起来。他朝着宋墨抱拳道：大人，我和您一块去。宋墨骑在马上，目如寒冰般居高临下地望着陈家，半晌无语。陈家错愕。宋墨冷冷地道：刚才辽王派人来求娶阿衍做夫人，我前脚婉言拒绝了，阿衍后脚就被掳了去，你还跟我去吗？陈家脸上的红润退得一干二净，面色比刚才更苍白了几分。他慢慢地跪在了宋墨的面前，郑重地给宋墨磕了3个头，凝声道：大人，你带我一起去吧。宋墨勾着嘴角笑了笑，策马出了府。夏莲等人哗啦啦地跟了上去，留下被丫鬟簇拥的窦昭和孤零零跪在院子中间的陈家。窦昭眼眶一湿，轻声对陈家道：刀枪无眼，你小心一点。陈家朝着窦昭抱拳作揖，疾步跑出了英国公府。窦昭不禁抬头望天，长长的吁了口气，嘴角绽放出欣慰的笑容。卢蒋衍走的，自称是江洋大盗。这些大盗称，他们并不知道蒋衍的身份。他们收了别人的巨金，照吩咐办成大户人家的护院，当着围观的百姓说是奉了主人之命捉拿和护院私奔了的小妾。朱义成暗叫不妙，可越是争辩，旁边看热闹的越是觉兴致勃勃，甚至有闲帮不怀好意的起哄，要撩了马车的撩子，看看银副长得什么样子。蒋衍当时就吓傻了，那些曾经被胁迫的过往一一浮现在他的脑海里。他宁愿死也不愿意再跟着陌生的人走，拉了应红的守不住的中求。你让我死吧。英国公府经过清洗的时候，应红的年纪虽小，可到底是经过世的人，比起寻常的小姑娘多了一份镇定从容。虽然不知道这些人的来历，却知道如果蒋衍落在他们手里，不仅仅是蒋衍个人的归誉，而是关系到英国公府甚至是宋墨的声誉。如果蒋衍宁愿一死，说不定还是件好事。主死哺乳，他自然也不可能活着。想到这些，他的手脚就发起软来，眼泪也不由自主地落了下来，哽咽道：小姐，我们边把剪刀也没有，您怎么死啊？蒋衍茫然不知所措，只知道喃喃地道着：反正我不活了，我不活了。应红一咬牙，哭道：小姐，我们不能落到他们手里，就算是您死了，那些人也有办法侮辱英国公府。我们跑出去吧。众目睽睽之下，最多也就是被乱刀杀死，至少能保住清白的。蒋衍顿时像抓住了一根救命草似的，撩了轿帘就往下跳，然后脚下是一阵剧痛，人倒在地上起不来了。应红急得团团转，蒋衍推他让他快走，能逃脱一个是一个，自己就算是逃脱了，等着自己恐惧是比死更悲惨的下场吧。应红认了命，扶着蒋衍一瘸一拐地往外走。那群江洋大盗却是早有准备，朝着朱义成等人就是一把石灰粉，不要说朱成义等他，就是旁边看热闹也被呛得一阵尖叫阻骂。他们却趁机拿出湿帕子围在了脸上，两个身手非常的矫健的大汉穿过粉层，老鹰捉小鸡似把蒋衍和应红拎上了马车，驾着马车就朝城外奔去。路上的人惊呼让路，又纷纷交头接耳。这是谁家的马车？竟然在闹市中奔驰，就不怕撞死人吗？五城丁司的人怎么也不管。有眼尖地道：好像是英国公府的马车。有人摇头，也有人避祸般的悄然走开。守着西城城门的卫兵直到马车也有些犹豫，
等听到马车里呼救的尖叫声反应过来的时候，马车已冲出了城门，被朱义成悄悄掩护着去英国公府搬救兵随从也到了英国公府的门前。宋默冷笑，吩咐下脸和六扇门的一起去给京都的武林人士放话，要他们各自扫门前雪，把行踪可疑之人交出来，又借了5成兵马司的兵马，由陈家带着他锦衣卫镇抚司的心腹从西门追了出去。北直隶的武林人士都沸腾起来，更有性气暴躁的老肃额头冒着青筋的跳脚。这是哪个八王犊子要借了英国公世子的手血洗我们北地武林吧？而那些江湖上有头有脸的大佬们听了想着英国公府走水的事，一个个脸色发青，不得不暂时放下成见，聚在了一起，不分黑白两道，挑选了好手，分成几路帮着宋默找人。至于那些什么派花堂、行门之类的名宿，为了表明自己与这件事没有关系，都急急让徒子徒孙在六扇门下效力，帮着探听消息。不过2个时辰，掳了蒋眼的人就被堵在通往通州的一个小村庄里等宋默到时，那些人死的死，伤的伤，只留下了几个活口。就这还是京都的黑白两道怕被宋默怀疑，为了证明他们的清白而有意留下来的。至于口供，就连六扇门的人也没敢问，更不要说那些江湖人士了。所以宋默一走进那个关押着人犯的柴房时，那些人就迫不及等地全交代了。黑白两道都松了口气，六扇门的却为其难为。什么江洋大盗，江洋大盗不踩盘子就敢接活，这话连刑部大堂的老爷们也敷衍不过去，更不要说是宋默了。难不在这些人还让六扇部的人收监不成？这种神仙打架的事，他们这些小鬼还是躲远点的好。几个捕头不动声色地挪着脚步，低头弯腰地出了柴房。宋默把人交给了陈家，自己去看被吓昏还躺在马车里的蒋眼和应红。可没等陈家的人上前，那些人就纷纷咬了假牙里毒药，自杀身亡了。陈家气得嘴角直哆嗦，骂着在京都混饭吃的那些江湖人士，这种小的段是也早完的不要了的。现在人死人，你们就更脱不了干系了。在那些早混成了精的江湖大佬手里，这等假牙藏毒的把戏根本不算什么，抓着人的时候就应该把下颌下来，那些怎么可能自杀？唯一的解释就是他们知道这件事不简直，不想把自己给牵扯进来，君睁只眼闭只眼的装聋作哑。几个江湖大佬苦笑，私底下和梯骑兄弟或是弟子叹道：我们这也是没有办法了呀。一时间，在京都的江湖人突然少了很多。当然这都是后话。宋默知道几个人都自杀了，淡定从容地点了点头，道：那就把一把火烧了，骨灰都撒河里喂鱼吧。陈家的几个手下闻言身子一颤，看着陈家的目光不禁多了几分同情和敬佩。陈家脸一红，有些不自在的轻轻咳了2声。宋默去了蒋眼歇息的厢房，被六扇门紧急招来的大夫如释重负的从内室走了出来，恭敬的给宋默行礼，道：贵府的2位小姐都没什么事，吃几剂安神的汤药就行了。宋默打了赏，带着蒋眼和应红回了英国公府。久等蒋眼不治的蒋离珠听到有人议论什么私奔的小妾时，就感觉到了异样。待派出去的丫鬟一打听，她立刻意识到出事的可能是蒋眼。她心急如焚，匆匆地赶往英国公府。窦昭出于对宋默的信任，温声地安慰着蒋离珠。蒋离珠慢慢平静下来，和窦昭坐在屋里等着蒋眼的消息。待蒋眼回府，他虚扶着窦昭迎了上去。宋默见蒋眼还懵懵懂懂的，不知道发生了些什么事，干脆告诉他是认错了人。待东家发现，就报了六扇门。蒋眼想着前因后果，并没有起疑。他心中大定，见到窦昭和蒋离珠的时候，虽然满脸愧疚，但还能安慰窦昭和蒋离珠：我没事，是场误会。窦昭不动声色，笑盈盈地顺着蒋眼说话，高高兴兴地吩咐着小丫鬟给蒋眼准备桃木水洗澡，煮平安面吃。宋蒋眼回了碧水轩，蒋离珠也装作什么事没有的，和窦昭一说一和的。但等到蒋眼回了碧水轩，他眉宇间就闪过了一丝郁色，有些担忧地问宋默：表哥，眼妹妹的事没什么大碍吧？没什么大碍。宋默面带微笑，目光锐利，显得胸有成竹。蒋离珠放下了心来，会心兰质地对窦昭道：我既然出来了，就陪陪眼妹妹，也免得老人们担心。窦昭笑着点头，回了正院。他将蒋离珠的事告诉宋默，眼角眉梢情不自禁地流露出些许的向往。可惜我进京的晚，没等目睹蒋家鼎盛时的光彩。宋默明白他的意思，笑道：梅花香自苦寒来，那个时候你未必就能体会到蒋家的坚韧。窦昭不住地点头。有小厮进来禀道：是了爷，夫人，顾公子过来了。宋默吩咐小厮：你让他在书房里等，
我换件衣服就到。小厮应声退下。小丫鬟刚刚打了水进来，又有小厮来禀，马有明来访。宋墨换了件衣裳，江姨也赶了过来。窦昭帮他整了整衣襟，道：看样子大家都知道这件事了。宋墨嗯了一声，道：我看他们编的那个理由不错，我们对外就称是有人捉拿和护卫私奔的小妾认错了马车好了。窦昭笑着颔首。而此时的锦衣卫都指挥使史川，却背手站在醉仙楼最顶层栏杆旁，朝着英国公府的方向眺望。进宫方圆100丈都不允许有2层以上的建筑。英国公府住在进宫旁，从醉仙楼望去，实际上什么也看不清楚。但不知道为什么，史川却得自己好像看见宋墨正站在英国公府宽阔的正院中间，望着自己的方向。他的手紧紧地握住了朱红色的栏杆。柳鱼的心随着他的手一紧，不禁道：若是被宋彦堂发现了，我们怎么办？他不会发现的。史川斩钉截铁地道：辽王也好，宋彦堂也好，别看他们见着我们的时候一副和蔼可亲的样子，可骨子里他们才是主子，我们都不过是他们的仆人。你讨了他们欢心，自然会赏你几个甜枣，可你若是惹怒了他们，那也是翻脸无情的。柳鱼忍不住在心里嘀咕：既然您也知道他们这些人翻脸无情，您为什么还要在耿立前脚从英国宫出来，后腿就派人掳了讲演呢？你不懂。史川看出了柳鱼的心思，笑道：在辽王心里，宋彦堂才配合他说话，我们最多也就是给他提鞋的，有他我们都别想出头。柳鱼依旧不懂，在他看来，辽王的事成不成还是两说，这个时候就撵折，是不是早了点？可他见史川无意在说什么，聪明跟着保持了沉默。能统领锦衣卫，史川也不是等闲的角色，看见柳鱼眼中闪过的不以为然，他不由在心底深深地叹了口气，漠视发展。支持辽王原本就是不为勾旗，如何不能独享？他为何又冒如此的风险呢？史川暗忖，吩咐柳鱼：你立刻给我写封请罪书，就说宋彦堂不识抬举。我原本想掳了宋彦堂的妹妹，逼迫宋彦堂答应了这门亲事的，谁知道派出去的人手尸被宋彦堂擒拿。宋彦堂虽然没有得到口供，可以宋彦堂的聪明，应该很快就会查出来是谁干的，请主公责罚。柳鱼躬身应是。史川背着手慢慢地下了楼。辽王在京都的府邸接到消息的耿立勃然大怒，将手中的纸条揉成了一团，对心腹的随从道：史川这个人不能用，私心太重了。随从沉吟道：可锦衣卫镇抚司镇抚的位置已被他的人拿在了手里，我们要换他恐怕会很麻烦。耿立在屋里团团打着转道：我当初就不赞成将镇抚司镇抚的位置交到史川的手里，镇抚司已在他的手里，他在锦衣卫也就真正的一手遮天了，这对我们是十分不利的。偏偏主公听任那陈瘸子的话，不仅把英国公世子的人换了下来，而且还费劲拿了一个世袭的百户来安抚英国公世子，平白让英国公世子心里不舒服。现在又做出这等胆大妄为之事。他跺了跺脚。陈瘸子是辽王的另一个幕僚。耿立的随从闻言眉头紧锁，迟疑道：主公应该会惩戒史川的，你也不要太担心。不，耿立斩钉截铁地反驳道：主公不仅不会惩戒史川，而且还得给史川收拾烂摊子。耿立的随从略一思忖就明白过来了。辽王需要史川帮他刺探京都的动静，此时不管史川做了什么，辽王都必须大度地原谅史川，并且为史川善后，让那些投靠辽王的人都知道辽王是个胸怀宽广、礼贤下士的人，换取那些人的忠心。他有些不甘地道：难道史川就不怕主公秋后算账？耿立苦笑道：他大可向旁人解释，他是在试探主公是否有容人之量，这样一来，辽王就更不能动他了。耿立的随从也跟着苦笑起来。英国公府的仪制堂，顾玉义愤填膺地挥着手臂在江洋大道，亏他们想得出来。现在北直隶的黑白两道，谁敢鲁天刺哥的人啊？这准是有人要害你。这人是谁呢？董齐？不可能啊，他没这么蠢呀。除了他，还有谁呀？宋墨能说是辽王吗？不能吧。他瞪着眼睛望着顾玉。窦昭忙道：鲁阿衍的人既然已经找到了，就不愁，慢慢的查就是了。京都虽大，有你，有马大人，有江大人，难道还查不出来不成？你就别着急了。然后问起他天津的船务来，听说工部派了人去你那里取经，想借用你手下的工匠造几班能载火炮的大船。提起这件事，顾玉相如果被挠在痒痒处了，说不出来的得意。是啊，他尾巴都快翘上天了。工部的那些蠢货，好好的海船图被他们放着喂蛀虫，却倒我这里来取经。
我也不客气，让他们拿了当年下西洋的海船图来换。说到这时，他顿时兴奋起来，身子朝宋墨歪了过去。天赐哥，我们也造几艘大船出海吧。那些江浙的商贾可太黑了，1万两银子的货，硬能赚10万两银子回来，这简单就是点石成金吗？宋墨乐得他转移视线，笑着朝着他的额头给了他一个暴礼，道：不要吃着碗里的还惦记着窝里的，你把船造好了，还怕没有人花大钱买？你把手头的事做好才是正经。天下的银子多着呢，怎么可能全都到我们怀里来？吃独食，小心被验着。顾玉善善然。正巧乳娘抱了元哥过来，他高兴地逗着元哥玩，倒把这件事给抛倒了脑后。宋墨和窦昭都不由齐齐地松了口气。等到晚上顾玉走后，窦昭就商量宋墨早点把阿衍的婚事定下来，辽王不过求娶阿衍做夫人，好推。可若是有人上书求娶阿衍做正室，我们总不能不顾宫中的懿旨吧？宋墨心里还是有点不舒服，可想到陈家在蒋衍被掳后鞍前马后的奔波，他嗡声嗡气地嗯了一声。窦昭失笑，劝宋墨道：你别这样嘛，以后陈家就是自家人了，你遇到他了，态度好点，衍妹妹脸上也光彩些。宋墨听了像炸了毛的猫似的跳了起来，道：他能娶到我妹妹，就是他们家祖坟冒青烟了，他还想怎么着？像被夺了珍宝的小孩子。好，好，好。窦昭又是好气又是好笑，把他当小孩子收拾，安慰着他，以后让他没事别登门，谁让你是他大舅兄呢？宋墨哼了几声，神色到底有所缓和。等到陈家来下聘的那天，他对陈家虽然淡淡的，但好歹没有摆脸色给陈家看。陈家倒没什么，毕竟是宋家让他来提来亲。陈家的那些同僚眼睛珠子都差点掉了下来，等宋墨一走，就有人叫了起来：你快掐我一下，刚才我看见宋大人笑了笑。我不是在做梦吧？我去金吾卫宫干不下10次，可1次都没有看见宋大人笑。又艳羡道：赞之，你行啊，竟然做了英国公世子爷的妹夫。众人哈哈大笑，宋宜春却鼻子都气歪了。他叫了宋墨去问：怎么蒋衍的婚事你招呼也不打一声？宋墨笑道：您不是说蒋衍和您没什么关系吗？我想他既然姓了蒋，有蒋家的长辈同意就行了，所以没跟您说。您不会是生气了吧？要不您就认了蒋衍，我就推了这门亲事，再给蒋衍找门显赫人家好了。他说着，见宋宜春睁大了眼睛，又惊又恐地瞪着他，他忍不住刺道：太可惜了。不知道辽王听到了些什么，前几天他派了幕僚过来，说是想求娶蒋衍做夫人，我怕引起皇上和皇后娘娘的狐疑，只好忍痛把这门亲事给推了。您说，要是您当初认下了蒋衍，您现在就有个亲王女婿了，该有多少啊？说完，他扬长而去。宋宜春却半晌都没有回过神来。等他回过神来，嘴角一抽一抽的，心里百般不是滋味。那边苗安素也接到了帖子，他问宋翰：我们随多少礼好？宋墨搬到4条胡同之后，生活起居虽然没有从前奢华，但做起了大老爷，进出都没有了个管头，不禁有些后悔没有早点搬出来的，对新宅子生出无限的乐趣。大冬天的，常常带着小厮丫鬟在院子里逛不说，还给各个地方都题写了匾额，忙得不亦乐乎，却也心情舒畅，兴趣盎然。家时的琐事都交给了苗安素打点。苗安素提起蒋衍出嫁的事，他颇为惊讶，他以为宋墨会养蒋衍一辈子，这有什么好去的辛亥大英雄？宋翰不以为然地道：又不是大姑娘出阁人。苗安素只好回了内室，却看见季红白着脸躲在花树后面呕吐。他微微一愣，很快意识到季红可能是怀了身孕。苗安素心里又酸又苦，吩咐大夫来把脉。大夫是惯在英国公府走动的，知道4条胡同的情景，忐忑不安地说了声是喜脉，就拿了眼角打量着苗安素，连句恭喜也不敢说。苗安素送走了大夫，失神地坐了一会，去了宋翰的书房。宋翰没有一点喜色，眉头紧皱，道：怎么会有身孕的？会不会是弄错了？难道你就没有让身边的丫鬟喝汤药？你是怎么打家里事的？这个孩子是树孽，不能要，你去叫个医婆进来给他灌碗药。苗安素不知道自己到底是怎样一个心情，喜好像谈不上，悲也好像不全是。他把宋翰的意思跟季红说了，季红默默地点了点头，什么也没有说。等到苗安素出了房门，他咬着帕子无声地大哭了起来。苗安素从自己的陪嫁的库房里拿了一只5年的老餐给季红补身子，接着听到宋大太太和儿媳妇谈事去英国公府给蒋衍添香的事，他急了起来，再次询问宋翰蒋衍出嫁的事。宋翰脸色很不好看，沉默了很久，才不情不愿地道：
既然大家都去，你也跟着走一趟好了。苗安素这才放下心来，开了库房，拿了50两金子出来，给蒋琰打了套头面送了过去。窦昭留了苗安素和宋三太太、宋四太太一起用膳。席间大家说起怀了身孕的谈事，给还没有动静的苗安素出主意。听是请了大相国寺的德福大和尚帮着请的神，你也去试试好了。苗安素悻然的笑，心里却像吃了黄连似的。窦昭则额头冒汗，没想到德福连这种事也干。他想起了季勇，季勇这辈子应该不会出家做和尚了吧。用过午膳，苗安素和宋三太太、宋四太太正要告辞，季氏和韩氏过来给蒋琰添香，大家少不得一阵阔气。话没有说话，槐树胡同的婆媳3人到了，众人迎上前去，又是一番说笑。宋三太太和宋四太太不由交换了一个眼神。窦家这是把蒋琰当成了正式的亲戚来对待，他们是不是也要上心呢？宋三太太心里就有些责怪宋大太太将门敌后。宋大太太从前和他们都是同出同进的，这2年却和他们渐渐疏远起来。不给蒋琰添香，宋大太太只是派人去问了他们一声，然后就和自己的长媳谭氏一起去了英国公府，把他们撇到了一边。她不无讽刺地对宋四太太道：大嫂的脑筋倒转得快，早早就赶了过来。宋四太太微微一笑，没有搭腔，心里却道：要不是你喜欢掐帽尖，窦昭一进门就纵容着自己的女儿打头阵，宋彦堂和窦昭又怎么会对他们这些做婶婶的都是些面子情？他警醒着自己是不是也要学宋大太太和宋三太太疏远些。2人各怀心思，宁德长公主和陆老夫人来了，窦昭由一群丫鬟婆子簇拥着迎了上去。宋四太太不由得啧舌，回去后和丈夫说起这件事来，道：看来那些仆妇的传言不假，蒋琰可真的是英国公府的嫡长女。宋同春暗暗皱眉，抱怨道：二哥怎么做出这种事来？那宋汉到底是谁的孩子？二哥那几年老实得很，难道宋汉是二哥从哪里抱回来的？他越想越觉得宋汉不像是宋家的孩子。燕堂自不必说了，风仪雍容，文武双全，就是宋亲几个那也聪明得很，读书习武都不费劲。怎么我听说宋汉却蠢得很，4书5经读了这么多年也没见他下场。而且你看他的模样，与二哥和燕堂也不过是4、5分的相似。不是有种说法，谁养的孩子像谁，说不定这几分相似都是因为从小养在二嫂屋里的缘故。难怪燕堂宁愿多出银子也要把二嫂的陪嫁换回来。说到这时，他低声地叮嘱妻子，这话你我说说就算了，千万不能说出去，以树冲敌，冒养梁子家哪一条都够二哥喝一壶的了。到时候宋家的名声坏了，我们也会跟着倒霉的。宋四太太不悦地道：这点道理我还不懂，你放心好了，我谁也不会说的。宋同春听了沉吟道：既然如此，你就跟你娘家的嫂嫂们说一声，蒋琰出阁的时候大家都去随个礼。宋四太太应了，她当然不会对别人说，可自己的母亲、自己的嫂嫂怎么是别人呢？很快，宋汉身世可疑的流言就开始在那些英国府的姻亲和故旧中悄悄地传开了。宋汉自然是什么都不知道，宋墨只已无心理会这些。他收到了辽王亲笔道歉信，耿丽的态度更是悲谦到了极点。回到内室，宋墨不由对窦昭感慨，难怪他野心勃勃，就凭这一点，他也足以称得上胸怀四海了。蒋琰被掳，宋墨一时气概怀疑到了辽王的头上，可等他冷静下，立刻觉察到了异样。辽王正是用人之计，他之所以想纳蒋琰为夫人，不过是想得到英国公府的支持，和自己交好而已。就算自己拒绝了他，以他目前的处境，不可能冒着打草惊蛇的风险强行掳人才是。宋墨重点地查了史川，他很快就明白了事情的经过，而窦昭却最恨辽王逼迫宋墨了。要不是他，宋墨前世怎么会躲杀太子？又怎么会被天下人唾弃？又怎么会是父杀兄？见宋墨的语气里流露出对辽王的惺惺相惜，他头皮都有些发麻，笑道：那是没登基前平步青云，哪个不是胸怀四海？可一登了基，哪个不是鸟尽弓藏？龙子龙孙，没一个好相与的。宋墨失笑，但不得不承认窦昭的话有道理。2人暂且把这件事放到了一旁，专心地筹备着我蒋琰的婚事。宋汉却正为出不出席蒋琰的婚礼发愁。按道理，蒋琰名义上是英国公府的表小姐，她作为英国公府的二爷，去随个礼就行了。可婚期还有1个多月，宁德长公主和陆老夫人就开始往英国公府跑，那亲戚朋友看了肯定会拿蒋琰的婚礼和她的婚礼做对比的。她去了，简直是赤裸裸地站在那里给人扇耳光。可她要是不去，自己的表妹出嫁，宋家的亲戚朋友都到了，
就缺他一个，别人会不会因此误会他已无力影响英国公府了呢？他想到自己前些日子去大相国寺吃斋饭，竟然要在外面等空位，这要是搁在从前，是做梦都想不到的事。他如鲠在喉，转身就回了4条胡同。没有了英国公府这把保护伞，他就是个没有功名的平头百姓。他必须得入仕，而且还得管辖一方。如果是个世袭的佥事或是同知，那就更好了。不管以父亲的资历还是宋墨的资历，都可以给他谋个阴恩。看来这件事还得找父亲。宋汉在书房里琢磨着，听说苗安平来拜访他，他没等小厮禀完，已不耐烦地道：我很忙，他有什么事让他去跟太太说去。小厮把没说完的话咽了下去，见了苗安平却不敢原话奉还，而是委婉地道：我们爷正忙着，请就老您先喝口茶，等爷忙完了再过来和就老叙旧。苗安平点头，在厅堂里喝了7、8盅茶，也没有见到宋汉。他醒过来，气得嘴角发颤，一甩衣袖去了内院，对苗安素道：我本想指点你们发个小财，谁知道你们瞧不上眼，你以后也不要说什么娘家没有的话了，不是我们不顾着你，是你眼睛长到了头顶上，瞧不上娘家的这些穷亲戚。要是苗安平有什么好路子，苗家早就发了财，还等到他们。深知哥哥秉性的苗安素只好道：我们虽然从英国公府搬了出来，但好歹也是英国公府的人。搬出来前，国公爷曾叮嘱过二爷，不可坏了英国公府的名声，做生意之间的事，一律不允许插手，只怕要辜负哥哥的好意了。苗安平拂袖而去。苗安素不由长长的叹气。宋墨此时也有些头痛。快下衙的时候，太子让崔义俊请了他过去，打发了身边服侍的人，和他去了暖阁，悄声地问他：你表妹被掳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你出别和我打马虎眼，英国府的马车上挂着银翅绣带，京都大户人家仆妇出外行走，第一件事就是要认得百官品阶你是不是惹了惹不起的人，所以才拿这个搪塞众人。谁说太子软弱无能？至少这几句就说得可圈可点。宋墨觉得自己说什么都是错，索性苦涩地对太子笑了笑。太子沉默了半晌，才闷闷地道了一声：我知道了，傲视9重天。随后神色黯然地端了茶。宋墨很想问太子一句您知道了些什么，可看见他那腹如考妣的样子，他莫名的就觉得心情有些复杂起来。待他出了东宫，崔义俊的笑容渐敛，凝声对太子道：您实在是不应该叫了宋彦堂过来问话，像他这样的人是什么也不会说的。太子温和地道：要是换成了我也什么都不会说，何况彦堂从小就在宫里长大，我是太子，他反而和我比较疏远，那位只是皇子，在外人面前总是一副豪爽的样子，又善骑射，本就和彦堂玩得到一块去，手心是肉，手背也是肉，你让他说什么好？他今天没有否认，也没有向我求助，已是在帮我了。你以后不要说这种话了，有些是你不的。彦堂就像我们的弟弟，我们兄弟下系，你他这个做小的帮谁好？这天底下没有比宋彦堂更狡猾的人了，偏偏太子看他却厚道宽和。崔义俊手紧紧地攥成了拳，只能恨恨地低头应诺。太子起身，笑着往太子妃那里去。冲哥现在一天一个样，有趣得很。彦堂家的和哥和冲哥只隔了一天，应该也长得很有意思了。应该让太子妃宣了英国公世子夫人带着和哥多进宫走走才是。崔义俊眼睛一亮，忙笑着应是。第二天一大早，太后娘娘就传旨让窦昭带着元哥隔天进宫觐见。宋墨已经把太子召见他的事告诉了窦昭，窦昭隐隐觉得这件事与太子的召见有关系，他从容地准备着进宫的仪式。宋墨的眼底却闪过一道寒光四射的锋芒。窦昭能理解宋墨的愤怒，或者是因为和父亲决裂，他素来把家人和亲情看得比什么都重要。先有辽王威胁讲演，后有太子隐晦告诫，他心里只怕像火在烧。窦昭忙握了宋墨的手，温声道：眼妹妹被掳，我们不也以为是辽王的手笔吗？我还没有见到太后娘娘和太子妃，有些事不能想当然。宋墨的情绪慢慢平静下来，他冷哼道：他们最好打你的主意，不然我不会轻饶他们。他们一个是太子，国之储君，一个是王爷，皇后嫡出，宋墨就算气愤，又能把他们怎样呢？窦昭只当宋墨是在安慰他，宋墨却正色地道：我不是说气话，皇上年事已高，最怕儿子不孝顺，他们都是正值壮年的儿子，皇上未必就对他们没有一点忌惮，只是这件事做起来多半会杀敌1000，自损800，不到那个时候，我们也犯不着和他们斗成个不死不休的局面。窦昭愕然，宋墨比他想象的更有心计，是不是因为如此，所以前世他做了那么多惊世骇俗、人神共愤的事，
辽王也拿他没有办法呢。窦昭温柔地搂住了宋墨。10月一过，各家就要开始忙着过年的事宜了，宫使也不例外。皇后娘娘开始准许给各府的赏赐，宫中的妃嫔们则忙着做新衣打首饰。窦昭抱着元歌走在内廷的青石甬道上，虽然寒风凛冽，却依旧能感觉到一股新年将至的欢喜雀跃。昨天晚上下起了雪，早上太阳一出就显得格外的冷。窦昭停下了脚步，掖了掖儿子的皮斗篷，把元歌捂得更严实了。乳娘见了，忙上前几步，低声道：“夫人，还是我还抱元歌吧。”元歌进了宫有些认生，紧紧地抓着他的衣襟不放手。他心痛儿子，就这样一路抱着他往慈宁宫去。金贵和银贵有些不安地交换了一个眼神，也想到前请鹰抱元歌，远远的却看见一群宫女快步朝他们走了过来。是英国公世子夫人吧？领头的是个花信年龄宫女，她笑盈盈地道：“奴婢慈宁宫的阿兰，太后娘娘不放心，特意让奴婢来迎。”说着上前屈膝给窦昭行礼，伸手就要去抱元歌。元歌却身子一扭，躲进了母亲的怀里。窦昭认出那女子是太后娘娘面前最得力的宫女，他暗自惊讶，没想到太后娘娘如此的看重太子妃。他重新审视太子妃的分量，歉意地笑着对兰姑姑道：“对不住了，这孩子有点认生。”兰姑姑倒毫不介意，笑着摸了摸元歌的头，道：“既是如此，夫人就随我去偏殿吧。”窦昭笑着应是。元歌从斗篷下好奇地打量着兰姑姑，一双眼睛乌溜溜的像宝石，非常的可爱。兰姑姑忍不住朝着他和善地笑了笑。元歌害色地把脸埋进斗篷。兰姑姑不禁道：“这孩子真可爱。”窦昭微微地笑，看儿子的目光却发得柔和起来。兰姑姑抿着嘴笑了笑，领着窦昭和元歌去了慈宁宫后殿的暖阁。太后娘娘坐在临窗的大炕上，太子妃唤着三皇孙坐在炕边，太后娘娘正拿着个拨浪鼓逗着三皇孙了。见窦昭进来，两人不约而同地露出了笑容。等到窦昭行了礼，太后娘娘就招了窦昭到炕边坐，并笑吟吟指了三皇孙道：“让两孩子比比，看谁高一些。”太子妃笑盈盈地把三皇孙放在了炕上，窦昭也把元歌放在了炕上，两人并排躺着，不分重薄。太后娘娘看了，呵呵直笑，道：“这两孩子都养得好。”窦昭和太子妃笑着谢太后娘娘夸奖，两个孩子不知道什么时候侧过身去：“你抓了我衣襟，我抓了你的流苏，缠到了一块。”太后娘娘哈哈直笑。元歌和三皇孙的乳娘却吓得够呛，忙上前去将两人分开。太后娘娘摆了摆手，制止了两人，道：“这孩子就应该和同龄的多打打闹闹。像当初我还没进宫那会，村里的孩子谁不你按着我，我按着你打几场架，却个个壮得像牛犊似的。宫里的孩子倒好，养得精细，站得住却没几个。”说到这里，他轻轻地叹了口气，吩咐两人的乳娘别管他们，让他们玩会。前几天皇上宠信的刘婕妤好不容易生下个皇子，没满月就夭折了。乳娘悄然退了下去，窦昭和太子妃站在炕前照看着孩子。两个小家伙你扯我衣角，我扯你的衣带，玩得不亦乐乎，咯咯直笑，让屋里的气氛都变得温馨起来。转眼间就过了一个时辰，两个孩子都被抱下去喂奶，太后娘娘就问起宋汉来，听说他们分府单过了。窦昭知道太后娘娘的心意，但他无意掺和进去，恭敬地笑着应了声是。太后娘娘笑道：“理应如此，这孩子大了就得自立门户，你这个做嫂嫂也别太溺爱他们，有什么事让他们自己处置，时间长了他们也就知道怎么过日子了。这孩子都是这么长大的。”窦昭觉得自己额头都要冒汗了，还好太后娘娘没有继续这个话题，吩咐了兰姑姑留窦昭用膳，就让他们退了下去。太子妃就请了窦昭到外间去说话。窦昭知道这才是今天的重点，笑盈盈地跟着太子妃出了暖阁。宫女们上了茶点，轻手轻脚地退了一去。太子妃这才笑道：“昨天的事多谢世子爷了，要不是世子，殿下还不知道竟然有人这么大的胆子。殿下想谢谢世子，又怕被有心人看在眼里生出事端来，所以特意让我来向夫人道个谢。宫里的贵人心思多，但凡有点体面的，个个都能关键时候的低得下腰，也都喜欢事后算账。”窦昭忙站了起来，神色间带着几分惊慌，道：“太子妃这么说，可真是折杀我们家世子爷了。殿下是国之诸君，为殿下效力，原本就是做臣子的职责，臣妾惶恐。”太子妃眼底闪过一丝欣慰之色，她忙拉窦昭坐惊，笑道：“跟你说这些，也是怕你们误会。你若是因此而心生不安，倒让我弄巧成拙了。”窦昭明白，太子妃这是在透过他向宋墨问话呢。
他半坐了紧蹲上，谦逊道：“是臣妾愚昧，没有体会娘娘的良苦用心。”太子妃笑着点了点头，请了窦昭坐下，开始说起孩子来，再也没有提太子召见宋墨的事。窦昭笑着和他说了一会话，在慈宁宫用了午膳，这才抱着元歌出了宫。宋墨早打点好了。他虽然不知道太子妃对窦昭说了些什么，可窦昭进宫的过程他却知道得一清二楚，但看到妻子和儿子出了宫，他还是松了口气。抱过越长越结实的元歌，宋墨和窦昭上了马车。窦昭轻声将太子妃都说了些什么告诉了宋墨。宋墨沉默半晌，到今年你进宫给太子妃拜个年吧，这是要投靠太子不成？窦昭讶然。宋墨笑着搂了搂他，笑道：你想到哪里去了？殿下给我们一个饼，我们总不能无动于衷吧？辽王那边，我们照着往年一样送年礼节就是了。发现了史川这件事，宋墨不可能投靠辽王了，不然别人还以为宋墨怕了辽王，到时候岂不是连底线也没了？谁想上前踩宋墨两脚都可以。窦昭笑着应是。回到英国公府，却在门口碰到了高升。高升笑道：明天12爷就正式投靠过了，老爷让我来跟姑爷和姑奶奶说一声，明天不要忘记了去静安寺胡同喝酒。宋墨笑着应了一声，让高升给窦世英带几坛宫中赏下的梨花白。高升千恩万谢地打道回府。次日，宋墨和窦昭带着元歌穿戴一新去了静安寺胡同。窦世英抱着元歌不放手了。客人们陆陆续续的到了，看见窦世英怀里粉妆玉琢的小孩子，都不禁的要上前逗一逗。一时间厅堂里欢声一片，就有人问：怎么没见五姑爷和五姑奶奶？窦世英怕窦明闹腾起来，让窦德昌面子上不好过，只跟魏廷瑜说了一声。至于他来不来，那就是他的事了。可看见魏廷瑜真的没有出现，窦世英心里还是有些不高兴的。他微微皱眉，正想解释两句，魏廷瑜赶了过来。魏廷瑜穿了件崭新宝蓝色绣淡蓝色团花的锦袍，披了个玄青色灰鼠皮披风，进门就朝着大家作揖赔礼道不是，道：明姐要来要跟着一起来的，谁知道昨天吹了风，今天就有些不舒服，叫大夫开了几剂药，吃了昏沉沉的想睡，我就没让她来。大家并不在意。窦明有些日子回娘家了，窦家有什么红白喜事也只会跟魏廷瑜打声招呼，他愿意来就来，不愿意来也没有人去三请四催。窦正昌等人笑着上前和他行礼，有小丫鬟跑过来接了魏廷瑜斗篷。窦继昌眼尖的发现魏廷瑜的脖子上有几道爪痕，他朝着窦德昌使了个眼色。窦德昌轻轻的咳了2声，示意他别管闲事。窦继昌回到家就把这件事告诉了武太太，武太太也叮嘱他，这是济宁侯府的事，你装作不知道就行了。魏廷瑜回到济宁侯府，直奔田氏双居的院子，丫鬟们忙上前帮他卸斗篷。他却一把推开小丫鬟，急急地问田嬷嬷：他怎么样了？田嬷嬷眼神一暗，低声道：大夫说若是能过了今夜，母子平安，若是过不了今夜。魏廷瑜闻言脸色大变，咬着牙恨恨地道：他怎么能那厮狠毒的心肠，一碗汤药就要了我孩儿的命？田嬷嬷低下头，没有作声。魏廷瑜快步进了内室，烧了地笼的内室温暖如春，临窗的大炕上躺着个面色苍白少女，竟然是那日在书房里服侍魏廷瑜的丫鬟。田氏正坐在炕边捻着佛珠念经，听到动静，两人都望过来，那少女含言喊了声侯爷，挣扎着要起来，田氏却把她按在了炕上，柔声道：你快躺下，小心动了胎气。那少女眼巴巴地望着魏廷瑜，乖乖地躺了下去。魏廷瑜坐在了田氏的身边，关切地道：你还好吗？少女点头。魏廷瑜神色微寂，田氏却眼眶微湿地转过头去，低声道：你准备怎么治明姐儿？魏廷瑜有些茫然道：明姐儿毕竟是嫡妻，她偷了丫鬟，原本是她不对，明姐儿发脾气她认了，可她不应该那么狠心，打了她的孩子，窦昭的孩子都快半岁了，她膝下却孤零零的。田氏闻言怒道：事到如今，你竟然说出这样的话来，被打掉的可是你的亲骨肉啊，你的心肠难道是铁打的？他说着掏出帕子抹着眼角，小声地哭了起来。魏廷瑜的脸色别提多难看了。小丫鬟阿轩面露怯色，她轻轻地拉了拉田氏的衣袖，喃喃地道：原是奴婢不对，太夫人能让收留我，我已是感激不尽，求您老人家不要为了我的事和侯爷起争执，奴婢不配。田氏听着这温声细语求饶的话，更反感窦明的跋扈，轻声呵斥：胡说，这岂是你一家之事，分明是侯爷夫刚不振。魏廷瑜听着又羞又愧地喊了声娘，欲言又止。
他总不能为了个婢女就和结发的妻子闹腾吧？如果让外面的人知道，他还要不要做人？可他向来是母至孝，这样的话实在是说不出口。田氏看着，面上掩饰失望之色。他默然地道：既然如此，那就请了你姐姐回来拿个主意吧。然后吩咐田嬷嬷，你去请大姑奶奶回府一趟。就算是亲姐姐，魏廷宇也不想让魏廷珍知道自己的丑事。他狼狈地道：娘，这件事我会处置的，您就别惊动姐姐了。柔顺的田氏这次却铁了心思，摇头道：我知道你怎么处置，把阿轩放到外面养着，或是帮他找个人家嫁。我也是做人嫡妻的，难道还会纵容那些勾引主子的仆妇不成？可你扪心自问，这次是谁惹出来的祸？如果家里的事都是你自己的主意，娘什么也不说，你把阿轩养在外面，娘只当不知道。你要把阿轩嫁了，娘立刻帮他置办嫁妆。可这是你的主意吗？自从窦明进了门，这家里的事有几桩是你的意思？我把你养这么大，难道就是让你给个女人糟蹋的？你什么也是要说了，这件事等你姐姐来了再说。他侧过身去，再也没看魏廷瑜一眼。阿轩咬着被角哭了起来。魏廷瑜无奈望着母亲和阿轩，低着头出了田氏的内室。济宁侯府的正房内室，窦明正喝着燕窝羹。听说魏廷瑜回来后直奔田氏的宅院，他冷笑连连道：我现在才知道他原来还是个痴情的人。怎么看我收拾了他的心头好，想要和对着来不成？不怪济宁侯府败落了，有我婆婆这样的媳妇，可真是害了3代人。她竟然把个被打了胎的小丫鬟接到了自己屋里养静，这是做婆婆干的事吗？她还是个侯夫人呢，我看比街上那些不识字的老太太还不如。周嬷嬷们等低眉垂目，像泥塑人似的，没有一个人敢搭腔的。窦明看着心里火苗中蹭蹭的往上窜，抬手就将燕窝羹朝小丫鬟头上砸去。还好那燕窝羹不太烫，小丫鬟虽然被砸了一身，可没有烫着，咬了牙一动不动地站在那里，任窦明发着脾气。窦明看着心里更窝火，冲着小丫鬟就喝了一声滚，小丫鬟没命似的跑了出去。周嬷嬷忙让人清扫内室，又亲自打了热水服侍窦明净手。窦明的眼泪这个时候才落了下来，他怎么能这么待我？他一把抓住周嬷嬷的手，伏在周嬷嬷的肩上哭了起来，不过是个黄毛丫头罢了，人都还没有长齐整呢，他竟然任由那老钱婆抬举那小贱人。我为了他连娘家也不要了，他就这样的报答我，回来了不到我这里来儿去看那小贱人，我以后怎么在府里做人啊？周嬷嬷像小时候一样轻轻地拍着他的背，哄着他，心里却只叹气。如今田氏和魏廷珍拧成了一股绳对付窦明，魏廷瑜是个耳根子软的，窦明又和窦家的人闹翻了，窦明怎么可能有胜算？他忍不住小声道：要不奴婢去给静安寺胡同带个信，七老爷向来看重您，他老人家不理您也是恼您之前不听话，如今您有了难处，七老爷不会坐视不理的。不，你不准去。窦明猛地推开了周嬷嬷，脸上满是泪水，却倔强地咬着唇道：他既没有我，我也没有他。周嬷嬷还欲再劝，窦明已道：你什么也不要说了，我从前还盼着他能回心转意，和从前一样待我好，现在我可看清楚了，他魏廷瑜就是个白眼狼，吃我的，用我的，穿我的，花我的，却怎么也养不熟的白眼狼。他们全家不是要和我斗吗？那我就和他斗一斗，看谁厉害。反正这世上不是婆婆压倒媳妇，就是媳妇压倒婆婆。他能从把我手里把那小贱人夺回去，不就仗着他屋里养了几个粗使的婆子吗？嬷嬷，你这就去开了我的香笼，拿500两银子的银票出来，帮我买几个5大3粗的婆子进来服侍，我就不相信了，手里有钱还办不成事。说到这里，他陡然间想到了窦昭。窦昭一直窝在真定，在此之前他都认为窦昭是在和他母亲搞别扭，为此他还曾私下嘲笑窦昭因此放弃了进京见识的机会，太傻了。可这一刻他发现真正聪明的人是窦昭。窦昭虽然偏居一隅，可他有人有钱，有窦家庇护，想干什么就干什么，还招了那么多的护卫防身，嫁到英国公府的时候甚至把那些护卫都带了过去。宋彦堂怎么敢怠慢窦昭？想到这些，窦明胸中一阵气闷。原来真正傻的是自己，他早就应该学窦昭，花自己的钱用自己的人，谁又敢不听话？可这念头一起，他心里又觉得一阵说不清道不明的难受。难道他就永远得跟着窦昭的屁股后面跑不成？但这又是他摆脱目前困境的最好办法了。窦明猛地摇了摇头，把还脑里这些乱七八糟念头都压在了心底，对周嬷嬷道：我不管那老钱婆如何，我要把这府里的丫鬟婆子都换了，我看他还能指使得动谁。
周嬷嬷觉得窦明早就应该如此了，连续声称好，转身去了库房。窦明靠在临窗的大迎枕上，望着屋檐下挂着的大红灯笼发着呆，心里却冒出个念头，不知道窦昭现在干什么。窦昭大汗淋漓推开宋墨，呼吸还有些不畅。宋墨立刻缠了过来，咬着他的耳朵道：怎么了？是不是不哪里舒服？窦昭的声音已经嘶哑，道：我想喝水，我来。宋墨用被子紧紧地裹了窦昭，赤身下床去倒了杯温水给窦昭。窦昭望着他宽肩窄腰的优美身段，顿时有些挪不开眼神。宋墨不动声色地将茶盅放在了床边的小几上，心里却十分的得意。窦昭有些不好意思地转过头去，宋墨翘了嘴角笑道：要不要打水进来？被子里黏黏的，身上又全是汗。窦昭嗯了一声，宋墨连人带被子把窦昭抱了起来，笑道：我们一起沐浴，那岂不是又有一番折腾？窦昭脸火辣辣的，忙道：不用，我自己来。说着挣扎着要下去，小心着了凉。宋墨却把窦昭抱得更紧了，笑着转身进了屏风。窦昭望着屏风后足以让两人沐浴都很宽裕的松木桶，忍不住求饶：下次好不好？下次我一定什么都听你的。宋墨赖皮道：你刚才也是这么说的，这不就是下次了？然后不顾窦昭的抗议，和他一起泡进了澡桶里。窦昭只好道：我们明天还要去老安人那里呢。他也学着宋墨用老安人来称呼祖母。宋墨笑吟吟地道：我早请了假，明天陪你一块去。净房里回荡起窦昭情动的呻吟，以至于第二天坐在祖母的厅堂里，窦昭的身子还有些发软。他不由瞪了宋墨一眼，宋墨全当没看见，正襟危坐端着茶盅，看着窦德昌给祖母磕头。好孩子，没想到竟然你过继到了西窦。祖母满脸慈爱的弯腰的携了窦德昌的手，道：以后你父亲和你妹妹们就拜托你照顾了，谨嘱老安人的吩咐。窦德昌正色回着祖母的话，祖母笑眯眯的颔首，招呼站在一旁的窦世英坐下来说话。窦世英恭敬地坐了下来。昨天窦德昌已经正式搬到了静安寺胡同，窦世英跟宋墨和窦昭说一声，特意带了窦德昌过来给祖母磕头。大家坐着闲聊了几句，就到了午膳的时候。用过午膳，窦世英几个在外面说话，祖母则有和窦昭手熟睡的元哥身边小声说着话。怎么不见明姐儿？说是身子不爽利，窦昭无意让祖母为自己和窦明担心，笑道：济宁侯过来喝的酒，今天就没有邀他一起过来。祖母道：明姐还没有动静吗？她嫁过去已经1年多了，说是身子还虚，要养些日子。窦昭笑着拍了拍睡得有些不安生的元哥。祖母叹了口气道：大人造孽，你们这些孩子也跟着遭殃。窦昭不置可否地笑了笑，前世他的处境可比窦明艰难多了，他不也走过来了？可见这日子是好是坏，全看怎么过。一家人高高兴兴地在后寺胡同里玩了一天，回到仪治堂，武姨悄声地禀告宋墨，大兴卫的千户的次子想进武成兵马司，找到了苗家，想找二爷在您面前说句话。二爷没有理会，苗家舅爷在4条胡同闹了起来。宋汉虽然搬出去了，宋墨却派了人盯着他。宋墨听着挑了挑眉角，冷笑一声，抱过窦昭怀里的元哥，抬脚就朝里走。武姨等人不敢多言，低眉顺眼地跟在他们身后。窦昭不由为那个找宋汉求情的默哀了半刻钟，以宋墨对宋汉的恨意。那人不找宋汉出面求情还好，若是找了宋汉帮着求情，只怕他此生与武成兵马司无缘了。可让宋墨和窦昭都有些意外的是，宋汉没有出面，苗安平却私下找到了江姨，说那人是自己的一个表兄，求江姨帮忙给安排个位置，还暗示江姨，如果这件事成了，他愿意出5000两银子答谢江姨我的援手。若是别人，也许就屁颠屁颠的把人给安置了，然后找个机会在宋墨面前说一声，宋墨不领他这个情也得领他这个情，何况还有5000两银可得。偏偏江姨知道宋氏兄弟不和，一打听苗安平又是个闲帮，他寻思着这货是不是扯了宋墨的虎皮做大旗，万一苗安平是在哄骗自己，自己帮了苗安平一场，宋墨却不领这个币，岂不是亏死了？他找了个机会来仪治堂串门，委婉地问宋墨知道不知道这件事。宋墨没想到苗安平这么大的胆子，他顿时脸色有些发青。江姨也不用多问，知道这苗安平是在空手套白狼，回去后回绝了苗安平，并道：武成兵马司的事，宋大人说了才算。你们既然是姻亲，求宋大人写张条子过来，这好位置还是任你们挑，你们又何必舍近求远呢？苗安平苦恼不已，他收了别人6000两银子，拍了胸保证能把事办成了，现在事情没有了着落，银子他已经花了2、
300两了，他怎么堵得上这个窟窿？苗安平只好又去找苗安素。苗安素被他逼急了，找到了窦昭这里。窦昭听了直笑，道：你也知道，我从来不敢过问世子爷在外面的事，这种买官卖官之事，那就更不敢提了。又道：此事非贤妻之举，弟妹也应当慎重才是。苗安素苦着脸道：真是自家的亲戚，推不掉了，这才来找嫂嫂的。求嫂嫂帮着在大伯面前提一提，银子的事都好说。窦昭笑着端了茶，苗安素失落地走了。宋墨知道了后非常的气愤，道：苗氏若是再为这种事来烦你，你只管让他来找我好了。这种欺上瞒下的事我见着多了，就苗安平那点小手段还不够我看的，让他少丢人现眼了。窦昭笑着端了杯茶给他，温声道：你也别发火，横竖4条胡同的事我们不管就是了。然后和他说起蒋衍的婚事来。陈家来崔庄的那天，你可不能摆脸色。说到妹妹出阁，宋墨的神色不由自主地缓和下来。他笑道：我什么时候摆脸色？还不是你让我干什么就干什么，我可曾说过一个不字？窦昭哼道：你是什么也没说，可那模样让一看就知道你不情不愿的，你还不如就待在书房里不了，免得好好的一场喜事。因为你变得冷冷清清，大家说个笑话都不敢，我到时候一定笑容满面就是了。他说着把窦昭推在了床上，低声道：你何必为了外人的事和我置气？我们先把自己的小日子过好了才是正经。一面说，一面不老实地将手伸进了窦昭的衣襟。窦昭知道他心里不痛快，也就随着他去折腾了。到了12月初5陈家来崔庄的时候，宋墨脸上虽无喜气，却也显得很温和，这让陈家来崔庄的人不由得松了口气。全夫人窦昭请了蔡氏，待蔡氏带着应红随着陈家的人去玉桥胡同安房之后，季氏等人也告辞了。窦昭去了蒋衍那里，和他说了一些夫妻相处之道。蒋衍是嫁过人的，他并没有和蒋衍说什么闺房之事，只是在主持钟会上提醒了蒋衍一下。蒋衍的脸却红得像火烧，望着窦昭欲言又止，明末疯狂。窦昭就笑着握了他的手，温声道：怎么了？我蒋衍低下头，不安地喃喃地道：他会不会嫌弃我？窦昭能理解蒋衍的担心，他轻轻地抚着蒋衍乌黑的青丝，笑道：不会的，你们阿衍性情温顺，又长得这么漂亮，陈赞之能娶到你，那是他的福气，他怎么会嫌弃你呢？你若是不相信，等到回门的那天再和嫂嫂说悄悄话。蒋衍的面孔直发的红，小声道：12姐也是这么说的。窦昭就给他打气：那你也要打起精神来，好生生的和陈赞之过日子才是。蒋衍羞怯的点头。门外传来一声重重的咳嗽，窦昭一听就知道是宋墨来了，他笑着去撩了帘子。宋墨板着张脸走了进来，蒋衍怯生生地望着他，衣角被拧成了咸菜。宋墨从衣袖里拿出一张纸递：这是西大街2间铺面契书，没有上嫁妆单子，你收好了，以后有什么事不想让陈赞之知道的，就动有这2间铺子的收益。蒋衍完全不能理解有什么事不想让陈赞之知道这句话，他懵懂望了望窦昭，又望了望宋墨，磕磕巴巴地道：你已经给我置办了2万两银子的陪嫁，我再也没有什么地方要用钱的，这田庄我不能收，你还是留给元哥吧。宋墨大恨，狠狠地瞪了蒋衍一眼，把契书拍在了炕脊上，唰地撩帘而出。蒋衍吓得脸色发白，悄悄地拉了窦昭的衣角，求助地望着他。窦昭直叹气道：你哥哥这也是以防万一，你嫁了人，陈家的老仆要打赏吧，陈赞之身边的随从要打点吧，要给娘家送个信之类的，那些小厮接了银子，是不是就跑得更快些呢？蒋衍恍然，随后又满脸的羞愧道：嫂嫂，我去给哥哥赔个不是。那倒不用了。窦昭把契书塞到了蒋衍的手里，道：把契书收好了，小心掉丢了，你哥哥不会责怪你的。蒋衍温顺地嗯了一声，收了契书。窦昭起身告辞：你早点歇了，明天是你的好日子，你小心面色憔悴。蒋衍红着脸应是，送窦昭野了碧水轩。窦昭回了正房，宋墨在书房里练大字，瞧那阵势，正气着呢。窦昭哭笑不得，道：他心思单纯，你的担心他全然不懂。你与其送他私房银子，还不如送他2个得力的丫鬟婆子。玉桥胡同离这时这么近，你还怕陈赞之敢怠慢他不成？我就不知道他的脑子是怎么长的。宋墨恨铁不成钢，我是白替他担心了。窦昭挽着他的胳膊，温声道：我知道你是怕陈赞之发现你有他家里安置人，引得他和眼妹妹生下，这送眼妹妹2个铺子的。
你也别气馁，从前他没人教育，年纪又轻，这才会轻易被人摆布的，如今他有你我看着，会慢慢长大的。宋墨有了窦昭的安慰，渐渐气消末日影杀者。第二天讲演出门，他怅然了半晌。宋宜春根本就没有参加讲演的婚礼，他是早就邀了朋友出城去赏雪，到了晚上才回来。看见门前正扫着鞭炮渣的小厮，他含着脸问曾武：表小姐走了？曾武忙低头弯腰笑道：刚走不到2个时辰。宋宜春站立片刻，回了西厢院。宋墨说的那些辽王想纳蒋琰为夫人，如果成了，你就有个亲王女婿之类话，一直在宋宜春的脑海里回荡。他一开始以为这不过是宋墨气他的一种手段，可随着那耿丽3番5次的拜访宋宜春，又有600里加急送来的亲笔信，他开始有些不确定。前几天终于忍不住派了人去调查这件事，没想到竟然是真的。他一听就乱了手脚。如果当初这个孩子长在府里，做辽王的王妃都绰绰有余，又怎么会被纳为夫人？他顿时又悔又恨，可这情绪如烟花一现，很快又散去。相比让蒋氏痛心疾首，宋汉养在府里更让他觉得有趣。宋宜春大步朝正房走去，守在正房门口的小厮见了，一溜烟的跑了过来：国公爷，二爷来了。宋宜春一愣，厅堂的帘子已被高高的掀起，露出宋汉英俊的笑容：父亲，您回来了。他恭敬地道，侧身让宋宜春进门。宋宜春威严地嗯了一声，道：你来喝喜酒了。宋汉笑道：原本不想来的，因想见见父亲，就过了来，谁知道父亲却出去访友。他一面说，一面服侍宋宜春坐下，接过丫鬟手中的茶放在了宋宜春的面前。宋宜春端起茶盅来喝了一口，这才懒洋洋的道：你有什么事找我？宋汉笑道：我已经自立门户了，不能再像在府里似的两耳不闻窗外事，一心只读圣贤书了。我想找个事做，想让父亲帮着拿个主意，做什么好？宋宜春也正寻思着这件事，既然要抬举宋汉，就不能让宋汉这样无所事事的在家时闲着。他道：已近年关，我出入宫闱的机会比较多，到时候寻着机会帮你讨个圣旨吧。宋汉没想到这件事这么容易就办成了，他不禁大喜，对着宋宜春谢了又谢。宋宜春很满意宋汉在自己面前的卑谦，道：你就安安生生过年，等我的好消息。宋汉欢天喜地回了4条胡同。宋宜春纠结着给宋汉谋个什么差事好，宫中赏下了腊八节的百宝粥，那天也正巧是蒋琰回门的日子。宋墨留了陈家喝粥，窦昭则有和蒋琰去了正屋的内室说话。望着水灵灵像朵盛开的春花似的蒋琰，窦昭笑道：嫂嫂没有骗你吧？蒋琰羞涩地低下了头。窦昭呵呵地笑，叮嘱他：别东想西想的，过去的事就过去了，好生生地和姑爷过日子。谁喜欢总对着个愁眉苦脸的人过日子？蒋琰红着脸应是。蒋离珠和吴子介过来了。蒋琰愕然。窦昭笑道：是我请他们过来的，你今天回门，我请了他们2口子作陪。名义上蒋琰是蒋家的女儿，她出嫁，蒋大太太等人都送了贺礼过来。蒋琰很喜欢蒋离珠，闻言不由面露喜色，待到蒋离珠过来，2个人就凑在一起说着悄悄话。外面花厅又是另一番景象。吴子介身材高大，相貌俊朗，此时面色肃静，眼角眉梢都透着股正气凛然的端木。表哥为了表示亲近，他随着蒋离珠称呼宋墨，这件事外面传得沸沸扬扬的，这其中是不是有什么误会？近日京都最新的八卦是宋墨和蒋伯孙争产之事，据说2人互不相让，从前靠投宋墨的人有的留了下来，有的则离开了一致堂。吴子介不相信蒋伯孙是那样的人，刚才说起给亳州送年节礼的事，吴子介忍不住说起这件事来。陈家眼观鼻，鼻观心，却在心里暗暗骂吴子介愚蠢，你是来做客的，何必说这些让东家不高兴的事，真是脑子进了水。因吴家肯依照原来的约定娶了蒋离珠，宋墨对吴家因此也高看一眼。何况这件事也是他让人宣扬出去，吴子介提起这件事，他倒没有多想，解释道：这倒不是误会，武舅舅的确让我把从前大舅舅送给我的一些东西还给他。我从小就跟着武舅上山打猎，下河摸鱼，他的性情我再清楚不过了。武舅舅从前向来不把这些身外之物放在眼里的，我也怕是有什么误会，特意派了人去问，可武舅舅的话说得倒很明白，就是让我把得了的东西还给蒋家。我想也许是环境变了，心性也跟着变了。吴子介默然，眉宇间却闪过些许的失望。宋墨在心里叹了口气，这件事传出来，不知道有多少像吴子介这样对蒋伯孙失望的人。他心里闪过一丝犹豫，
自己这样做到底对还是不对呢？晚上，送走了客人，他和窦昭提起这件事。窦昭道：你还有更好的办法吗？没有。宋墨说着，心智渐渐又坚韧起来。他不由拉了窦昭的手，喃喃地道：还好有你在我身边，他才不至于被一时的迷茫迷失了双眼。可这件事毕竟关系深远，不仅皇上知道了，就是太子也听说了。太子很关心地问起宋墨这件事。宋墨颇为无奈地道：你也是知道我五舅舅了，吃喝玩乐是一把好手，其他的事却素来不关心。如果亳州那边也和五舅舅是一样的想法，我二话不说，立刻把大舅舅送给我的东西还给五舅舅。可我大舅母的想法却和五舅舅背道而驰，东西是我大舅舅留下来的，我怎能罔顾我大舅母的意愿？太子连连点头道：你五舅舅在京都的时候也的确孟浪些，难怪你不放心把你大舅舅送给你的东西还给他。他不由得定国公唏嘘，那样英雄的一个人竟然落得如此的下场。宋墨听着心中一动，佯装着伤心的样子，低下头抹着眼睛。太子长叹了口气，端了茶。宋墨派了人打听这件事，却始终没有什么进展。正巧太子妃送了几件过年的衣服给元哥，窦昭要进宫谢恩，就试着说起了定国公的事。我也回去，虽然好一阵子难受，可也感念着殿下的关心，想进宫来谢恩，又怕给殿下惹出麻烦来，特意叮嘱臣妾，请太子妃向殿下转达我们爷的感激之情。辽王的举动，太子和太子的幕僚们并不是一无所察。太子定下的策略就是以不动应万变，做个恭顺听话，让皇上放心，也抓不到任何把柄的太子，如果他出手对付辽王，只会惊动皇上，让皇上觉得他没有手足之情，还没有登基就开始清算兄弟，他这诸君的位子也就难保了。古来今往，不知道多少太子死在轻举妄动之上。可看着辽王蠢蠢欲动，万皇后为他千般遮掩，太子就像坐在悬崖边，觉得自己随时有可能掉下，却无能为力。他的这种焦虑能瞒得过别人，却瞒不过他也有瞒他同心协力的结发之妻。太子妃也是因为如此，才会在皇太后面前下功夫，这才得到了皇太后的支持。宋墨是金无畏的都指挥使，拱卫着进宫的安全，又督管着5成兵马司。如果宋墨站在于他们这一边，不管辽王使出什么手段，以宋墨的能耐，怎么也能抵挡1、2。有了这1、2，神机营、武军营就可以赶过来救驾了。窦昭的话让太子妃动起了心思，他想了想，并退了左右的人，低声对窦昭道：定国公在福建的所作所为，皇上心里清楚得很，纵然有1、2件胆大妄为之事，却是眦不掩瑕。皇上要问定国公的罪，殿下曾向皇上为定国公求情，我还记得当时是在偏殿，皇长孙生病了，皇上来探病，皇上对殿下很是失望，道：定国公是什么人？国之栋梁，你就算是要为他求情，也要等到他在诏狱里受了刑，求天天不应，求地地不灵的时候。你还是诸君呢，连这种时机都把握不了，以后怎么治理祖宗留下来的这一片大好河山？殿下听了话这极高兴，对我说，皇上这是在为他铺路，要定国公留给他登基之后用。可谁曾想，皇上这话说了没几天，定国公就死在路上，殿下也一直纳闷着，不知道是皇上临时改变了心意，还是有人推波助澜害了定国公。窦昭心如肋骨，脑子嗡嗡作响，半晌才回过神来。太子妃已笑着问起元哥的日常起居来。窦昭忙静心凝神，和太子妃聊起了孩子经，直到女宫来禀告太子妃，说太后娘娘有请，窦昭这才出了东宫宫里，甬道宽阔平坦，他却不知道自己是怎么走出来。金贵和银贵见窦昭脸色有些苍白，忙上前扶他上了马车。窦昭定了定神，吩咐车夫快点回去。他很少这样的急切，车夫不敢迟疑，应了一声，扬鞭驱车朝英国公府疾驰。窦昭深深的吸气，让自己的心情平静下来。不过2炷香的功夫，马车已稳稳当当地停在了英国公府垂花门前。窦昭吩咐金贵，你快去把世子爷叫回来，就说家里有急事。金贵坐着窦昭的马车去了金无畏的衙门，窦昭长吁口气，回了内室。直到甘露服侍他洗漱了一番，他还感觉到腿有些发软。窦昭躺在临窗的大炕上小憩，宋墨急匆匆地赶了回来。窦昭不待他开口，就吩咐甘露，让正院里的人都站到院子里去，我有话和世子爷。甘露忙退了下去。窦昭这拉了宋墨耳语。宋墨神色大变，骇然道：此话当真？不知道。窦昭道：太子妃亲口对我这么说的。宋墨坐不住了，在屋里转了2圈，道：有些事我得让人去查一查。窦昭叮嘱他：你小心点。
宋墨笑着点头，亲了亲他的面颊，转身出了内室。窦昭忍不住在家里供奉的观世音面前上了几炷香。宋墨连着几天早出晚归，又把严朝辽和陈曲水都叫到了书房。窦昭忙着送年节礼，宋仪不由得就清闲下来。他请吏部和兵部的侍郎吃饭，想为宋汉谋个差事。吏部的侍郎说话十分的客气，却把皮球踢给了兵部的侍郎。窦阁老和您是亲戚，这差事的事还不就是您句话，兵部让我们怎么办手续，我们就怎么办手续。兵部的侍郎笑道，您这不是杀鸡用牛刀吗？贵府的世子爷手里撑着金吾卫，眼睛盯着5城兵马司，你在家里吩咐一声就得了，何必找我们？英国公父子不和，他可是听到风声了。宋墨太狠了，他可不想得罪他。你父子的事，你们自己解决去。到时候只要你们开口，兵问的确认，你们选。宋宜春总不能当着外人的面说自己指使不动大儿子吧？他笑道，这任免官员的事，还是少2位大人，有您2位帮着背书，可比燕堂靠谱得多。2位侍郎呵呵的笑，就是没个回音。宋宜春气得要命，却又没有办法，在家里生了几天的闷气。宋汉收买了宋宜春身边一个贴身服侍的小厮，他很快就知道了这件事。宋汉傻愣了半天，没想到宋墨让人如此的忌惮。难道宋墨一日不点头，他的差事就一日没有着落不成？宋汉如困囚笼，狂躁不已。苗安素避得远远的，生怕宋汉这把火烧到了自己的头上。宋墨和严朝清、陈曲水抽丝剥茧，线索慢慢的指向了首府梁冀方。这个时候大雪纷飞，他们迎来了承平18的春节调查梁冀分的事，只能暂时先放下。宋墨为此郁闷不已，去宫里吃团年宴回来，忍不住在马车里就和窦昭说起了悄悄话。你说大舅到底哪里惹和梁冀分？大舅被锦衣卫的人迫害，他竟能精铮铮地看着。这么多年，定国公仍死，英国公的反目，都是宋墨心头的结，不解开他就不会安宁。窦昭握了宋墨的手，柔声地安慰他，我们既然已经找到了人，知道结果是迟早的事，你先别着急。宋墨点了点头，轻轻地叹了一口气。窦昭就说起他进宫的事来。太子妃很热情，当着太后娘娘和皇后娘娘的面，邀请我元宵节的时候带着孩子进宫观灯。太后娘娘呵呵的笑，很高兴的样子，皇后娘娘却像没有听见似的，一直和长兴侯夫人说着话。她苦笑道，只怕太子殿下也有自己的打算，花心少爷。他之前把宫变这件事看得太简单，一直觉得太子很天真软弱，这才会被辽王算计的。可这几次和太子妃接触，他才知道事情也许不像他想象的那样。他之所以能很笃定自己和宋墨齐心协力就能闯过这一关，与他认为自己偷窥了天机有很大的关系，此刻不收的有些忐忑不安起来。除非辽王准备从城外打进来，否定是无论如何也绕不过金吾卫和5城兵马司的。他继续道，殿下说不定也知道这个道理，所以才想你拽在手心里，我们要未雨绸缪才是。窦昭这才认识到了锦衣子镇抚司的重要性。他最后感慨道，如何姑爷还在镇抚司就好了，有心算计无心，陈赞之就算是有3头6臂也不行。宋墨不以为然，道，还不如就这样让出来，既向辽王示了弱，也保全了陈赞之的性命。说到这里，他有些不耐烦地道，陈赞之带阿衍还好吗？怎么不见阿衍过来串门？窦昭哈哈的笑道，阿衍出嫁还不到1人月，又进年关了，她是新娘子，哪里有空回娘家？等过了元宵，我们再接她回来，好好住几日就是了。又笑道，你有什么话要问她的，现在就告诉我，免得到时候又七想八想的。宋墨善然笑道，我也没别的意思，只要那陈赞之待阿衍好，我不会亏待他的。知道了。窦昭调侃他，知道你待人向来大放初2的时候，你陪我去给老安人拜个年吧。这是自然。宋墨笑道，我听说老安人喜欢花草，早让人准备了几盆水仙花，让他们想办法养着，待到了初2的时候再开花。窦昭很是高兴，和宋墨说新年的打赏、元歌的红包等，气氛渐渐恢复欢快。等到2人下了马车里，宋墨已是满脸笑容，晚上更和窦昭在床上好好的腻歪了2回，已到于第2天的大早朝，2人差点就迟了。因是过年，严朝清和廖避风都出了府，陈曲水孤家寡人的在段公义那蹭饭吃。白天的时候，他和来给段公义母子拜年的人吃喝谈笑，晚上回到家一个人，他就拿出这些日子收集的关于定国公死因的线索，在灯下琢磨，而宋宜春则窜上跳下的想为宋汉谋个差事。很快就到了正月15，长安街摆满了花灯，
窦昭怕元哥被城门上肆无忌惮的寒风吹了，抱着儿子看了一会儿灯，就借口不舒服下了城门。元哥却正看着起劲，在窦昭怀里咿咿呀呀的扭着，怎么哄也哄不好。倒是三皇孙打着哈欠在乳娘的怀里早就睡着了。太子妃就让皇长孙将手中的八角琉璃旋转灯给元哥玩。皇长孙是个看上去很是温和乖顺的男孩子，据说他3岁能识字，5岁能识文，书读得非常好，皇上非常的高兴，赏了皇长孙好几块砚台。他闻言微微的笑，很爽快的登第了窦昭身边服侍的。如果不出意外，皇长孙是未来的诸君。窦昭哪里敢接，连声的推辞。皇长孙笑道：没事，去年皇祖父也赏了我一盏这样的宫灯，不过是八仙过海图，这个就给和哥拿去玩吧。他的声音温润如玉，让人听了顿生好感。作为母亲，窦昭不由得感到一阵心痛。这样好的一个孩子，最终却被饿死在了钟粹宫。他恭谨的道谢，让金贵接过了宫灯。元哥立刻被咕噜噜转动的宫灯吸引住了，扭着小身子要去戳那宫灯。皇长孙看着有趣，让金贵把宫灯提到元哥的面前去。不可！太子妃忙道，小心灯光刺了和哥的眼睛。皇长孙顿时脸色绯红，不好意思地看了窦昭一眼。窦昭给皇长孙找台阶下，笑道：还是娘娘细心，我就没有想到这一茬。他的话音落下，就听到皇长孙轻轻地吁了口气。窦昭不禁嘴角微翘，一行人去城门不远处的暖阁。一路上挂着各式各样的宫灯，璀璨如星，元哥目不转睛地盯着，早就忘了皇长孙给的那盏八琉璃旋转灯。等进了暖阁，更是哈欠连连，没等上茶的宫女退下，他已耷拉着眼皮睡着了。太子妃笑着摸了摸元哥的小脑袋，笑道：这孩子倒和我们家老三是心性，能吃能睡能闹，也不知道长大以后是个怎样的性子。窦昭笑笑没有作声。太子妃吩咐元哥的乳娘，让和哥睡到三皇孙旁边，你们这样抱着他，他睡得不舒服。皇上虽然大宽的让带着孩子的窦昭和太子妃提早下了城门，元哥在宫中却是没有歇息的地方的。窦昭知道这是太子妃对自己示好，自己若是言辞坚定的推脱，谁知道殿下和太子妃会怎么想。他笑盈盈的道谢，让乳娘把孩子带下去歇了。两人就坐在宴席室里，说起了年节里各嫔妃的衣饰首饰。有宫女神色略带慌张的走了进来，在太子妃耳边低声说了几句话。太子妃神色一紧，嘴角紧紧的抿子抿，把目光落在了窦昭的身上，苦涩地道：有御史弹劾世子，说世子飞扬跋扈，宫为私用，指使5成兵马司的人捉拿何罪世子表妹的附身护卫。窦昭愕然道：这个时候在皇上面前？太子妃点了点头。窦昭想让那宫女去探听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又因身份地位不能指使那宫女，他不禁眉头紧锁，心浮气躁。是辽王指使，还是真有人看不惯宋墨的做派，趁机发难呢？或者是有人看见他们这些日子和太子走得太近，想给他们一个警告？不管是前者还是后者，这个时候弹劾宋墨，可见都是抱了置之死地再择后生的决心，不知道皇上会怎么处置这件事。他暗自担心，太子妃已焦灼地呵斥那宫女，还不快去听着我的极品大小姐，若有什么异样，立刻来禀了我们。宫女惶恐的应是，匆匆地退了下去。太子妃眼底闪过一丝愧疚，安慰窦昭：不会有事的，今天是元宵节，皇上不会在这个时候罚成臣子的。窦昭颔首，眉宇间露出几分焦虑，但愿太子妃说的是对的。他情不自禁，右手合十，朝着西方念了几声阿弥陀佛。两人安静地在暖阁里等着。大约过了一炷香的功夫，那宫女欢喜地走了进来。娘娘，夫人。她取西行礼，眼中全是钦佩之色。世子爷说，举贤不避亲，5成兵马司原来就维护着京都的治安，总不能因为被掳的人是世子的表姐世子而所有不为。皇上听了觉得很有道理，笑着罚了那御史3杯酒，准备将这件事就此接过。谁知道那御史还揪着不放，在那里唧唧歪歪的。皇上一恐之下，让人把那个御史给插了出去，还发脾气说，难道自己是纣君不成，一个两个的都要沽名钓誉的争着做正臣，吓得满殿的臣工都不敢说话了。还是皇后娘娘让嬷嬷把15皇子抱到了大殿，皇上这才息怒。15皇子今年才3岁，是目前年纪最小的皇子，皇上完全将他当孙子在看待，十分的宠爱。窦昭和太子妃不约而逝，松了口气。这件事看似就这样过去了，却引起了宋墨和窦昭的警觉。宋墨派人监视着那个御史的一举一动，窦昭则派人去接蒋琰回娘家住对月。陈家送了蒋琰回来，
窦昭请了蒋离珠作陪。蒋离珠见蒋衍面色红润，精神饱满，打趣他：你现在还担心陈赞之会嫌弃你吗？蒋衍闹了个大红脸，抱着窦昭的胳膊依偎着他坐下，悄悄地问窦昭：嫂嫂刚嫁进来的时候也不管家的吗？窦昭听他话里有话，笑道：怎么，你没有管家吗？蒋衍摇了摇头，又点了点头。窦昭不解，蒋离珠也支了耳朵听。蒋衍这才赧然的道：赞之倒是把内宅的事都交给了我，可他又嘱咐那个陶二家的帮我主持家中的钟会，家里一共就我和赞之2个人和10几个仆人，那陶两家的又是个能干，我每天除了听他报账，什么事也没有了，吃了睡，睡了吃的。他很是不安。窦昭和蒋离珠面面相觑，又忍俊不禁。蒋离珠更是道：你这是生在福中不知福，你当那管家是好管的，一会儿油一会儿米的，不知道有多累人。既然陈赞之找了人帮你，你就放手歇着好了，有什么好担心的？蒋衍不安地问窦昭：我能这样吗？有什么不能的？窦昭笑着顺了顺他的头发，道：每家都有自己的小日子，只要你觉得过得舒心就行了，至于是怎么过的，和别人有什么不同，不必去比较。蒋衍认真的点头，气氛就变得有些严肃起来。蒋离珠掩了嘴笑，问起蒋衍准备回娘家住几天。蒋衍红着脸小声地道：赞之说过2天来接我。窦昭愕然。蒋离珠扑哧的一声笑道：他也太霸道了些，竟然只让你在娘家住2天，别跟我抢美女。蒋衍喃喃的不能知道说什么好。窦昭就想起自己回娘家住对月的时候，宋末第2天就追到了静安寺胡同，他不由笑道：那就过2天回去，反正你离英国公府近，想什么时候回来就能什么时候回来，也不拘这一时。蒋衍松了口气。宋末和自己的这位妹夫实在没话说，他索性问起陈家的公事来。我听说柳鱼这段时候风头很健，对你有没有什么影响？他如今是宋末的表妹夫了，等闲人可不敢为难他。他恭敬地道：史大人和柳鱼对我都很客气。宋末就道：你有没有想过换个地方当差？这是什么意思？陈家有些拿不准。宋末道：锦衣卫虽好，可到底凶名在外，得罪的人多，想做锦衣卫都指挥使，必须是皇上的心腹，你太低。就算有我帮你，你想做那个位置还有点难。我的意思，不如调到神机营或是武军营，那边的机会多一点。锦衣卫是世袭，4品以上就有机会在皇上面前当差，只有这样的人才可能在皇上心目中留下印象。陈家是借袭，汲汲营营才做到了小旗，根本就没有机会见到皇上，更不要说让皇上记住他的名字了。就算他努力的让皇上记住人的名字，想取得皇上的信任还得看机缘运气。陈家自己心里也明白，他从前最大的愿望是能成为锦衣卫同知或是佥事，再想办法捞个世袭的百户之类的，惠及子孙，就已心满意足了。他没想到自己这么快就达到了目标。如果说他不想再进一步，那是假的。可让他离开锦衣卫重新开始，他心里又有点觉得麻烦。陈家思忖半晌，道：我暂时还是先待在锦衣卫吧。锦衣卫的事我已经是熟门熟路了，办什么都方便，这个时候去神机营或是武军营，不免要花很多精力在人事上。也就是说，他希望这个时候更关注自己的小家。宋末非常满意他的回答，道：反正去神机营也好，去武军营也好，都很方便。你既然现在不想离开锦衣卫，那就以后再说。不过史川现在和我有些不对劲，你在锦衣卫多个心眼，最后什么事也别掺和。陈家公生应是，欲言又止。宋末皱眉道：你有什么事只管说就是了，像什么样子？陈家低头应诺，斟酌道：您昨天在大殿上被人弹劾的事我已经听说了，只怕这件事不简单，世子爷未雨绸缪才好。宋末听了颇有些意外，但想到自己和陈家的初次见面，他的表情不由缓和下来。有小厮进来禀道：杜维求见。应该是查到什么消息了。放下心中的成见，宋末也不得不承认陈家是个有能力的人。他想了想，吩咐陈家：你跟我来。陈家没想到宋末虽然不喜欢他，却也没有把他看外。他步履稳健地跟了过去。不一会，杜维走了进来红楼衙内贾宝玉。看见陈家，他微微有点惊讶，但很快就恢复了平静，恭敬地道：弹劾您的那位御史春节期间一直都没有出门，今天早上却突然去了城西的一个卖羊蝎子的食铺，和一个穿着长衫纹饰模样的人一起喝羊蝎子汤。我派了人打探那人的底细，发现他曾在木阁老府上做过幕僚。木川是皇后娘娘的人。陈家傻了眼，宋末却纳纳地道：
这就对了，如果是梁继芬，她肯定会谋定而后动，绝不会这么鲁莽，只有皇后娘娘才会面面俱到。如果能成，趁机把我给换下来；如果不成，就算是给我个警告。陈家听着就想到了一个可能，他的脸色顿时苍白如雪，张大了嘴巴，半晌都没有回过神来。宋墨笑调侃道：你若是后悔做了我的妹夫，我劝你最后好现在就想个脱身之计。陈家想到蒋琰温温柔柔坐在灯下给他补衣裳的样了，胸口一紧，道：世子多虑了，我并没有后悔娶阿衍的意思，我只是没有想到。宋墨微微的笑，喝了口茶。武姨跑了进来：世子爷，玉桥胡同的窦五爷过来了。窦启俊。宋墨有些惊讶，请他到书房时说话。窦启俊知道陈家是宋墨的表妹夫，进了书房，这才露出几分焦虑来，道：我有急事单位跟您说。宋墨和他去了隔壁的暖阁。窦启俊低声道：是武伯父让我来见您的说。他老人家说，弹劾的事只怕与木川脱不了干系，让你仔细和树川的人，小心别人让钻了空子。若是实在不行，避其锋芒，韬光养晦才是正经。宋墨万万没有想到窦氏叔会向自己示警，他吃惊地望着窦启俊。窦永俊见自己这个向来镇定从容的姑父露出惊讶的表情，他不由于呵呵一笑，道：武叔祖也是怕家里的人出事，所以特意我来跟姑父说一声。宋墨点头，心里不由感慨，难怪窦氏叔能成为窦家的首脑。他真诚地道：你代我向武伯父道谢，说我会小心的。窦永俊嗯了一声，道：四姑父听说御史是木川的人，并没有十分的震惊，莫非四姑父已经知道这人与木川有关系？宋墨含蓄地道：我刚刚知道。窦世恒能查出这层关系，多关是靠着窦世恒现在的位置和这么多年来打下的人脉，而宋墨也能很快就知道，这就有点耐人思味了。窦启俊满是敬佩地看了宋墨一眼，笑着站起身告辞。宋墨留他喝腊八粥。窦启俊笑道：我还要给武叔祖回话，等那天得了闲再专程登门拜访。又道：有什么事要我帮着跑腿的，您吩咐我一声。宋墨笑着送窦启俊到了大门口，才折了回来。陈曲水知道什么时候来了书房，正和陈家说着闲话，见宋墨进来，他笑着给宋墨行礼。如今很多人知道宋墨被弹劾的事，宋墨以为他也是为了此事而来，笑着请了陈曲水坐下神探王妃。陈曲水见宋墨没有让陈家回避的意思，也就直言道：我这个春节都在琢磨定国公府的事。我记得有次槐树胡同的六爷喝了酒，和窦家的几位爷说起科举的事，其中就提到了梁阁老，说他出身寒微，因而特别瞧不上那些高门大户的子弟，用人喜欢用寒门士子，平时文喜欢慷慨激昂。如果梁阁老被任命为春闱的主考官，大家可得小心点，别被梁老格点了会员，到殿试的时候却不知道深浅的冒犯了天颜才好。世子爷，我记得那时候梁阁老刚刚主持内阁，皇上又旧疾复发，您说他这么做会不会只是看不惯定国公府的宣赫呢？宋墨闻言神色凝重，道：你的意思是？陈曲水道：我的意思是，皇上可能怕突然变天，想让定国公辅佐太子，又怕定国公桀骜不驯，所以寻个错要问定国公的罪。丁谓与定国公有隙，趁着这个机会指使钟桥折磨定国公。而梁继芬新任首辅，正想在皇上面前表现一二，觉得公国爷拥兵自重，不敬朝廷，因而对国公爷的遭遇视而不见。那钟桥毕竟只是小小的指挥使，他见锦衣卫对定国公用刑而随行的御史视而不见，有可能觉得这是丁谓早就打通好了上面的关节，这才肆无忌惮，按照丁谓所说的谋害定国公。陈家是当事人，他仔细回想当初的情景，还就真有这种可能。锦衣卫和督察院隶属两个不同的圈子，平时井水不犯河水，能同时让锦衣卫和督察院保持沉默的，除了皇上，没有第二个人。他不由得嘴干舌燥，哑着嗓子道：世子爷，我们当初的确都以为这是皇上的意思。宋墨嘴里像含了枚苦胆似的，若是真如陈曲水推断的那样，大舅死的可真是太冤枉了。他心里更多的却是悲愤。梁继芬，当朝的阁老，怎么能以出身论英雄？他的毒难道都毒到狗肚子里去了？宋墨想到梁继芬因嘴角有两道深深褶皱而显得苛刻而不好相处的面孔，手紧紧时攥成了拳。他高声喊着武姨道：你快去把窦五爷追回来。武姨飞快地跑了出去，府学门口追上坐着轿子的窦启俊。窦启俊狐疑地折了回来。宋墨问起梁继芬的事，窦启俊回忆道：我也听六叔父说起这件事。宋墨拉了窦启俊，走，我们一起去趟槐树胡同。
窦启俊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但见宋墨面色很难看，连声应诺，和宋墨一起去了槐树胡同。窦氏叔今天也休沐，他正在和翰林院的几个年轻学子说话，听说宋墨和窦启俊一起过来了，他想了想，让长子帮着代课，他去了小书房。在宋墨认识的人里面，没有谁比既是梁继芬同僚又是他竞争对手的窦氏叔更了解梁继芬的了，而且从格局上来讲，也没有谁比窦氏叔看得更深过，知道的更多。所以在宋墨见到窦氏叔的时候，并没有隐瞒自己的意图，他把曾经发生在定国公身上的事都告诉了窦氏叔。窦氏叔没想到宋墨一直没有放弃给定国公翻案，大丈夫立事，有所为而有所不为。他看宋墨的目光多了一份欣赏，但为了宋墨的私怨和梁继芬对抗，莫欺少年郎。窦氏叔望着英气勃发的宋墨，端着茶盅沉默良久，这才下决心道：据我所知，梁继芬这个人胆小甚微，他那个时候刚刚接手内阁，前有曾一芬的余威，后有叶世培的强势，旁边还有姚时中、戴剑盯着，他当务之急是要站稳脚跟。而他想站稳脚跟，揣摩圣意是第一要务，他就算心胸狭窄的想仇视定国公，又怎敢冒天下之大不韪而违背皇上的意愿？宋墨眼睛一亮，道：您的意思是，这其中还有人做了手脚？窦氏叔点头，正色道：皇上既然后悔定国公之死，还因此而如此的恩宠于你，按道理，定国公因意外亡故，皇上就应该善待蒋家人才是。可最终定国公的亡故也没能换来皇上的释怀，可见当时皇上是极为气愤的，一点宽恕蒋家的意思都没有。你的几位舅舅一进京就被投到了诏狱里，倒是你们那招声东击西用的好，诋毁定国公，让皇上觉得定国公不得人心，皇上在处置蒋家的时候才会网开一面，5岁以上的男子流放，5岁以下的男子和妇孺贬为庶民，还留下了蒋家遮风避雨祖宅，之后又让汪渊去收拾当时曾经参与谋害定国公的人。这个时候皇上肯定是发现自己错了否，想弥补一下定国公位面开拓者。是谁挑起了皇上的怒火？又是什么事让皇上幡然醒悟？根据你的推断，皇上是想在自己并天之后让定国公辅佐太子，就算如此，皇上也不可能把太子交给一位臣工。对于身后事，皇上实知还有其他的安排，为何独独在定国公身上出了差错呢？再就是丁谓，他是个无根之人，一身荣辱全系在皇上身上，能成为皇上身边的红人，别的本事我不知道，可这察言观色定然是一等一等的，他又怎敢谋害皇上的托孤大臣？宋墨闻言突然有种茅塞顿开之感，他道：辽王之事是我让伯彦跟您说的，这个时候不可再藏着掖着了，如果因此而让窦氏叔判断错误，说不定会让他们都面临着万劫不复的局面。窦氏叔讶然，随后露出恍然大悟的表情。他之前就怀疑，以窦启俊的身份地位，怎么可能发现辽王的意图？不过他行事慎重，想着不管窦启俊是从何知道的这个消息，既有这样的传言出来，就不可能是空穴来风，还是其事有的好。他立刻吩咐窦家的人不要惹是生非，然后他顺着这条线好好的摸了摸辽王的底。真是不留心不知道，辽王在京都可谓是用心良苦，不仅有幕僚和管事长住在他京都的豪宅里，与京中一些功勋和权贵结交，还经营着一份收益不菲产业。他这全然相信了窦启俊的话。让他意外的是，这个消息竟然是宋墨告诉窦启俊的。这就对了，宋墨一手掌握着金吾卫，一手掌握着5城兵司，除非辽王领兵造反攻打进来，否则就没办法绕过宋墨。元宵节的殿宴上有人弹害宋墨，他立刻意识到是有人要动宋墨。宋墨既然是勋贵，与窦家部在一个圈子，可宋墨个人能力强，和皇家的关系十分密切，皇家有什么动静，他们是第一个知道。他现在贵为阁老，在别人看来风光无限，可风险也是极大的，随时知道皇上的情绪，对他和窦家的安危有很大的帮助。他必须支援宋墨，所以他派了窦启俊去给宋墨示警。窦氏叔不禁呵呵笑了2声。现在看来，宋墨比自己想象中的更精明能干，有个这样的盟友，窦家的未来会变得辉煌。窦氏叔呵呵的笑，大家也不用兜圈子了。他肃然地压低声音道：你是否拒绝了皇后娘娘的好意？事关重大，宋墨的声音也低了几分，道：我不是拒绝了皇后娘娘，而是拒绝了辽王。这和窦氏叔猜测的一样。他道：有没有可能定国公和你一样，也拒绝了辽王？宋墨抿着嘴，半晌没有说话。福建是走私的窝子，在定国公去之前，那里豪门大户没有一家手脚是干净的。定国公去后，开始抽成，既约束了那些乡绅，又贴补了卫所的开销。
自然也就挡了一些人的路。何况造反又是件极耗银子的事。窦氏书轻声道，只有这样，这件事才解释得通。丁谓窥破上意，决定顺势而为。梁继芬顺水推舟，谋定而动，皇后娘娘适当的添油加醋，就足以让定国公死无葬身之处，宋末眼睛微湿。死在这些人的手里，大舅太不值得了。他闭上了眼睛，不想让窦氏书看见他眼中的盐水。窦氏书长叹了口气，入世越往上走，越是如临薄冰，再警醒也有被算计的时候，所以盟友太关键了。他道，虽然说你地位超然，但你现在的职位关键，是东还是西，你要快做决断。又劝他该断不断，反受其害。我知道。宋墨点头，想到了远在辽东的蒋伯孙。如果武舅知道大舅的死有可能与皇后娘娘和辽王有关，他还会寄期望让辽王给蒋家沉冤昭雪吗？他呷了口茶。窦氏书什么也没有说。宋墨还没有籍贯，让他在面前这生死关头立刻就做出判断和选择，莫免有些强人所难。念头闪过，他在心里叹了口气。自己的2个儿子比宋墨年长，如今却为先生布置的时文范畴，相比宋墨差得太远了。以后2个孩子的科举和仕途自有窦家的人照顾，可遇到困境的时候，恐怕还得请宋墨帮着多多照应。想到这些，他看宋墨又顺眼了几分。这件事你好好想想。窦氏书的声音不自觉的就变得比刚才更温和，实在为难，佯装惶惶不可终日的借口生病辞职也未尝不可，反正怕皇后娘娘的人也不止你一个。最后一句话他语气有些促狭，这是不是待他太亲近了些？宋墨还有些不自在，他笑着起身告辞。窦氏书亲自送他到了大门口才回书房。一直关注着书房动静，武太太端着热茶走了进来。老爷，他有担心地道，可是英国公府那边出了什么事？没什么事。事关重大，窦氏书在妻子面前也保持了沉默，他被人弹劾，来找我出主意。武太太松了口气，极品雷地。窦氏书突然提起了郭氏，我记得他常带了静姐儿去英国公府串门的，这些日子还去吗？丈夫从不无地放矢。武太太肃然的道，这些日子过年，大家都有些忙，郭氏有2个月没去英国公府了。窦氏书就道，让他没事的时候多去看看寿姑，这亲戚也是越走才会越亲。这分明是要让郭氏教好窦昭。武太太愕然，但还是相信丈夫，什么也没有问，笑着应好。而宋墨回到家中时，窦昭和元歌都已梳洗完毕，窦昭正和窦着只穿了件夹袄的元歌在炕上翻身。儿子的憨态和无邪的笑容驱散了宋墨心的寒冷。他亲了亲儿子的小脸，把油带着寒霜衣服换下，洗去了风尘，挨着窦昭坐下，学着窦昭的样子逗着东园翻身。陈曲水把事情的经过都已禀过了窦昭，窦昭知道他去了槐树胡同，因而笑着问他，此行可还顺利？很顺利。窦氏书不愧是阁老，看事情的眼界比起他身边的幕僚高了好几个台阶。宋墨把事情的经过全都告诉了窦昭皇后娘娘吗？窦昭喃喃地道，心里却有点乱。人在外面走，摆的就是一张脸。因为史川所干的事，宋墨已经不可能制靠辽王，而现又得罪了皇后娘娘，想中立已经是不可能了。难道他们就因此而投靠太子不成？可辽王才是最后的胜利者呀。窦昭绞着手指头，想着太子打小就尊贵，身边不知道有多少人想投在他的门下。此事就算宋墨投靠过去，只怕也没办法成为太子的心腹。这样一来，可就更危险了。自己到底该怎么办好呢？夫妻2个都想保持中立，些时的心情就有些糟糕。宋墨搂着窦昭，良久都没合眼。因为有了果，再去寻因，事情就变得比较容易。宋墨吩咐杜维照着窦氏书推断的去寻找线索，陈家则有来接蒋琰回家。蒋琰红着脸，带着窦昭给他准备大包小包的东西回了玉桥胡同。他见陈家表情有些严峻，担忧地道，是不是哥哥给你脸色看了？蒋琰能感觉的宋墨不喜欢陈家。没有。陈家笑着摸了摸蒋琰的头，温声道，是衙门里有事，我正想着怎么办好。这种事他就帮不上忙了。蒋琰哦了一声，温柔地服侍陈家洗漱。陈家的笑容从眼底溢到了嘴角。杜维是定国公的人，他擅长跟踪刺探。定国在福建的时候，他就是定国公在京都的耳目。等到京都下起第1场春雨的时候，杜维的情报就已经递到了宋墨的书案前。宋墨背手站在窗棂前，望着屋檐下如线的雨丝，心乱如麻。窦昭还是有些不相信。他坐在窗边的太师椅上，端着茶盅喃喃地嘀咕着，怎么可能？
宋墨转过身来，修长挺拔的身子靠在窗棂上，苦涩地朝着他笑了笑，道：我也不希望他。他说着，声音渐渐低了下去。我还记得时候和陪着母亲进宫，天气很热，宫里没有树，我站在屋檐下，汗水湿透了衣襟。母亲担心的不得了，生怕我中了暑。是她让宫女给我端了一碗冰镇绿豆水，还让宫女带我下去换了件衣裳。那件衣裳还是辽王的，他和母亲私交甚密。皇上宠信王嫔的时候，连着几天没上早朝，他很生气。大朝一过后，留了母亲说梯计话，昨日种种仿佛就在眼前，可事情却急转直下，好像从前的往昔都是一场笑话。他垂着眼睑，神色间透着几分悲凉。窦昭心痛如绞，上前抱了宋墨的腰。宋墨抚着他的青丝，低声道：我没事，说出来就好了。窦昭点头道：你能让我看看杜明的呈报吗？宋墨将杜维的呈报递给窦昭。在宋墨被玉弹之前，皇后的内侍去过木川府上几次，木川的幕僚和弹劾宋墨的谕旨萧见过几次面，辽王当年曾派谁去的福建，又见过定国公几次，都查得一清二楚。如果说这件事和辽王、皇后没有关系，任谁也不相信。但窦昭更相信宋墨不是认贼作父、为虎作伥之人。他道：我们要不要再查清楚一点？宋墨摇头道：杜维打探一下别人的行踪还可以，若说皇后娘娘和皇上都说了什么话，不要说他了，就是锦衣卫的人也未必打探得出来。我已邀了汪渊一起用晚膳，等我见过了汪渊，事情就会一清二楚了。我也想知道这件事到底和皇后娘娘有没有关系。窦昭轻轻地叹了口气。下雨的春日，夜晚来得特别早，小厮们挑着灯笼冒雨送宋墨上了马车。汪渊今天好不容易能出宫一趟，他无意应酬谁，邀了宋墨在自家的院子里喝酒。宋墨到时酒已经温好了，倒酒的婢女明眸皓齿，如春风小月。汪大人好情调。宋墨笑吟吟地夸着，和汪渊分左右坐下。汪渊的宅院里的一草一木都是他精心设计和挑选的，却碍于身份，来的人很好。这就好比是锦衣夜行，让汪渊每每想起，心里就是一阵抽痛。宋墨的话正好挠到了他的痒痒处。端起酒盅，汪渊就夸起自己的宅子来。宋墨微笑地听着，时不时问上几句，让汪渊的弹性更高。一顿饭就有说有笑的吃到了快亥时。汪渊手一挥，峭壁美酒都悄然退下。刚才热热闹闹的花厅，此刻只剩下满室的寂静和一桌子残茶剩饭。世子爷来找我，恐怕不仅仅是为了讨杯酒喝吧。他笑盈盈地望着宋墨，眼底透着几分狡黠。我和世子爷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交情，您有什么事也不用和我绕弯子，只要是我老汪办得到的，鞠躬尽瘁，死而后已，一定给您办到。宋墨呵呵地笑道：鞠躬尽瘁，死而后已，您也太抬举我了。不过我的确有件小事要您帮忙。他说着，笑容渐敛，目光变得锐利起来。我知道大人一向在皇上身边服侍，我就是想知道，我大舅事发后，皇后娘娘都对皇上说了些什么。汪渊心中骇然，可长期在皇上跟前服侍，早已把他训练的七情六欲不上面了。他笑眯眯地望着宋墨，道：世子爷越见了，我们做奴婢的人哪能非议主子呢？这可见掉脑袋的事，是恕我帮不到世子爷。宋墨自嘲地笑了笑，道：我这也算是病急乱投药。大人多管着锦衣卫，而锦衣卫的史川又和辽王交好，你怎么会告诉皇后娘娘的事呢？他说着，举起还剩下点残酒的酒盅，敬了敬汪渊，一口饮尽，颇有些自言自语地道：先是谋害了我大舅，后又让木阁老的人弹劾我，我也不知道是哪里惹着皇后娘娘了，她大可免了我的职，又何必玩这些花样？这兔子急了还咬人呢，皇后娘娘怎么就算准了我会乖乖认命呢？汪渊听着，汗毛都竖了起来。藩王结交朝臣，这可是大忌。他虽然是督管着锦衣卫，可锦衣卫都指挥使史川也是皇上的心腹，他主要的精力还是放在服侍皇上。史川和辽王交往，若是有心瞒他，他怎么会知道？可问题是，皇上会相信吗？宋彦堂这是要干什么？威胁自己，还是想让自己给皇后娘娘传个话服个软？汪渊目不转眼地盯着宋墨，宋墨神色平静，没有一丝求饶的样子。汪渊不禁在心里骂了一句：你还以为你真是皇子龙孙，皇上会为你和皇后反目？等等。汪渊脑子飞快地转了起来，宋彦堂是什么意思？皇后娘娘在下他的黑手，一个是君，一个是臣，君要臣死，臣不能不死。皇后娘娘要收拾宋彦堂，一句话的事，为什么要悄悄地算计宋彦堂呢？宋彦堂可不是个好相与的，他告诉自己这个事到底有什么用意呢？
皇后娘娘和宋彦堂之间又发生了些什么事？还有辽王？宋彦堂说史川和辽王有私交，是在暗示什么吗？念头闪过，汪渊脸色一白。他想到那天皇上拿着辽王的请安折子看了良久，然后叹气去看了皇长孙。汪渊的额头冒出密密的汗。宋墨看着火烧的差不多了，笑着站了起来，道：今天打扰汪大人，史川最近在给我妹夫小鞋穿，我怕和我史川打起来了，汪大人为难，借着这个机会和你说一说。他哈哈的笑，神色轻快，若是闹到皇上的面前，你可想的要为我说几句好话啊？打起来！汪渊的脸都黑了。英国公府粉饰太平，却瞒不过他这个都管锦衣卫的。什么家里遭了贼，那些护卫就是他杀的，不仅把人杀了，还把人整整齐齐地马放在院子中间等英国公回来。这是一般人干的事吗？他妈的，看他一副人模人样的，相处久了倒把这件事给忘了。可恨自己当时根本不知道，皇上问的时候还被他蒙蔽着，之后知道了真相，却没跟皇上明说了。眼睁睁地看着他把一个正三品文官和一个正三品的武官给拉下马。想到这些，汪渊心中有些不安起来。宋墨向来谋定而后动，他这么做到底是什么意思？汪渊一夜都没有睡好。回到宫里，眼下还一片青色。皇上打趣他：你昨天干什么去了？不会是金屋藏娇了吧？在旁边服侍皇上梳洗的汪格带头笑了起来。汪渊忙闲着脸跪了下去，道：奴婢是怎样的人，皇上还不清楚吗？奴婢就是有那个心，也没这个胆啊！快起来吧！皇上笑着踢了他一脚，道：今天让汪格在书房里伺候，你去补个觉吧。说着大步出了偏殿。汪格等人急步跟上，只剩下汪渊孤零零地跪在偌大的偏殿里。他慢慢地爬了起来，站在单膝上望着皇上远去的背景发着呆。有小内侍朝着这边探头探脑的他皱了皱眉，立刻有小太监把那小内侍揪了过来。汪渊一看，竟然是皇后宫里的。他温声道：你这是干什么？还好皇上不在，要不然一顿板子是怎么也跑不了的。小内侍连声求饶。汪渊就问他：你过来干什么？小内侍道：奴婢就是路过。汪渊哦了一声，让人把小内侍放了。小内侍飞一般朝宫外跑去。汪渊的脸沉了下来，吩咐身边的人：给我看看他去干什么了。不一会，小太监恭敬地给他回话：是皇后娘娘差了他来找汪少监。汪少监是指汪格。汪渊的脸更阴沉了，他怎么忘了这乾清宫还有汪格？汪渊背着手缓缓地去了乾清宫后面的舞房。窦昭怀疑的道：你这样汪渊会说吗？他最是多疑了，就算他不说，心里也会种下一根刺。宋墨淡淡地道：他常年服侍皇上，皇上的龙体他最清楚不过，皇上病天，他何去何从，正好给他一个选择。前世汪渊留在了万皇后身边，从这也可以看出来，汪渊并不是个安分守纪的人，否则他大可以什么也不管，皇上死后去守寝陵。赵良弼从湖广回来，他难掩心中的喜悦。湖广重战成道，1年2季，以取代江南成为鱼米之乡。舅老爷帮着买了大大小小9个田庄，多的有6000亩地，少的也有2000亩。到时候仅仅我们自家的田庄就足够自家的米铺的销量，不用再去江西等人贩米了。并告诉窦昭，赵章如生了个8斤重的大胖小子儿子。这些不过是窦昭产业中的9牛1毛，赵章如生产更让他欢喜。他吩咐赵良弼：你过年的时候都不在家，素心很是担心，你快回去歇歇吧，这些事我们过2天再说。又道：你看我表姐夫都做了母亲，你们还没有动静。赵良弼赧然地退了下去。赵章如孩子的喜3礼和满月礼是赶不上了，窦昭忙着给孩子准备百日礼。宋墨却决定再刺一下汪渊。3月中旬，陕西都司都指挥便回京述职，皇上为表彰抗蒙有功，特赏下黄金100两、珍珠10壶、绫罗绸缎100匹，恩印其后嗣一个世袭从4品同知。原本这样出风头的事都是由汪渊去宣旨，但这次汪渊在服侍皇上梳洗的时候脚滑了一下，差点把水盆打翻。皇上哈哈大笑，指了一旁年富力强的汪格去传旨，还说汪渊亲家也老了。汪渊越想越觉得是有人推了自己一把，可他左顾右盼，身边不能得他的杆儿就是讨了他欢喜小徒弟，他查了又查，还是没有查出是谁。反倒是汪格，他是负责乾清宫书房的事，根本不应该出现在皇上梳洗的时候。汪格不仅出现在了皇上的寝宫，而且在他滑了一跤之后，汪格很快地捧了几块墨定进来，服侍皇上写大字。他悄悄地吩咐小徒弟把一份江浙水患的折子藏在了炕垫子下面。
内阁急等着批红，梁继芬亲自上折求见。皇上这才发现，原本早就应该传到内阁的折子不见了。皇上大怒，汪阁被杖责20大板。只是汪阁的板子还没有打下去，皇后娘娘就出现了。最后汪阁还是被打了20大板，可那20大板不过是让汪阁受了点皮肉伤，相比之后，皇后娘娘让人赏了汪阁1瓶金疮药的殊荣而已。那20大板根本不是个事，反而让汪阁更嚣张了。这很不同寻常。汪渊知道，万皇后之所以得皇上器重，很大的一个原因是万皇后一心向着皇上，从来不拉帮结派，更不会违背皇上的意思。她神色阴郁地回了自己的宅地，在书房里转悠了良久，让小徒弟去叫锦衣卫镇抚司的镇抚过来。柳鱼飞奔而至，恭敬地给他请安。他这才想到镇抚司的镇抚早已换上了史川的人，汪渊不禁有几分后悔。他打发了柳鱼，叫了东厂的人去查汪阁，不查不知道，一查他吓一跳。早在辽王就藩之前，他就开始为辽王办事。汪渊恍然大悟，想到皇上这几天把他当手脚不利落的老人看待，他就想吐血。回到宫里，汪阁的小徒弟正在那里趾高气扬地训斥着几个做错事的小内侍。汪渊心里更不是滋味了，所以看见宋墨从乾清宫的书房里出来，他冲着宋墨笑了笑。宋墨就朝着他拱了拱手，道：大人什么时候出宫？我请大人喝酒。汪渊顿时就有些怀疑是宋墨做了什么手脚，可望着宋墨那张坦然而又风光霁月的面孔，他又觉得不太可能，是自己多心了。好啊，他笑眯眯的点头，哪天再约世子爷。宋墨微笑着点头而去。汪渊恶狠狠地瞪了一眼汪阁歇息的舞房，这才弯下腰，慢悠悠地进了书房。等到他下次和宋墨喝酒的时候，当年的事也就一一地呈现在了宋墨的眼前。皇上那个时候时常发病，太医院开的方子又一味地开太平方，皇上觉得自己活不长了，准备在陕西都司都指挥使和定国公之间挑一个。皇后娘娘觉得定国公比较好，说是勋贵出身，和英国公又是姻亲，是自己人。后来定国公被捕，向魏阁老纷纷为定国公求情，也有浙东一带的封疆大吏弹劾定国公远交朝臣。皇上心里极不舒服，让锦衣卫问话，御史那边的密折过来，也只说是锦衣卫飞扬跋扈，连肱骨之臣也敢用刑讯。至于定国公受了怎样的刑，伤势如何，却是一句没提。皇上留中不发，没有理会。谁知道没几日就传来了定国公死讯。皇上震怒，把史川叫进宫，就是一顿劈头盖脸的臭骂，并限他10日之内查清楚事情的真相。接着就是面官弹劾定国公的折子。皇上气得肝痛，说定国公公正廉洁，活着的时候一个个都称定国公是国之良栋，这人一死，头七都没有过，什么脏水臭水都往他身上泼，全是些势利小人要为定国公正名。不曾想皇后娘娘却劝皇上，若让皇上此时赦免了定国公府，岂不是承认定国公之死是皇上的错？皇上就有些犹豫起来。皇后娘娘就道：蒋家除了定国公，还有蒋竹孙、蒋兰孙，您既然决定将蒋家的人留给太子殿下用，不如让蒋家吃些苦头，成年的男丁流放到辽东、妇孺之类的，贬为庶民，返回原籍主。蒋家还有祖宅祭田，蒋家的人要是感念圣恩，自然会得得很好。若是心怀不满，就算是皇上此时赦免了蒋家人，蒋家也一样会觉得委屈不平。雷霆雨露，都是君恩，正好趁着这个机会看看蒋家是真的忠贞还是假的忠贞。皇上觉得皇后娘娘言之有理，很快就下了圣旨，蒋家5岁以上的男丁流放辽东，妇孺贬为庶民，返回亳州。至于蒋家2爷和3爷，我知道皇后娘娘身边的内侍曾去见过钟桥，至于说了些什么，我没敢问钟桥。宋墨望着手中的酒盅，心中满是苦涩，半晌才淡淡地道：如果那些大臣不是弹劾定我大舅，而是为定国公喊冤求情，皇上又会如何呢？汪渊叹了口气道：满门抄斩已是好的，就怕会株连三族。宋墨想起窦昭，若他没有遇见窦昭，蒋家自己又会是怎样呢？他回到仪制堂，孩子已经睡了，窦昭正坐在灯下画花样子。听到动静，他抬起头来，朝着他盈盈一笑，道：你回来了。清澈的目光如泉水，倒映着他一个人的影子，仿佛涌动的潮汐拍打着他的胸口，让他心悸的一句话都说不出来。他上前几步抱住了窦昭，寿姑，如果没有你，我会成什么样子？他闭着眼睛，把头埋在他的青丝间。如果没有他的重生，这一世的宋墨还会如上一世一样的孤单寂寞，愤世嫉俗。窦昭心立刻软成了一团，他安抚般的轻轻地拍着宋墨的肩膀，笑道：
如果没有我，你肯定会娶个温柔体贴的妻子，那几个色艺俱绝的妾室，生几个活泼可爱的孩子。不会，宋墨反驳道，我只喜欢你，不要别人。不会，是不会娶个温柔体贴的妻子，还是不会纳妾？窦昭呵呵的笑。不管怎样，宋墨如今好好的，荣华富贵，位高权重，前程似锦。他紧紧地搂着她，笑道，你今天喝了酒，要不要我让灶房给你做碗醒酒汤？宋墨放开他，摇了摇头，道，你叫了小丫鬟进来服侍我梳洗就行了。窦昭点头应好。宋墨梳洗过后，拉着窦昭一起倚在临窗的大炕上，他握着他的手，把见过汪渊的事告诉了他。窦昭愕然，随后若有所思。宋墨向来重视窦昭的感觉，见他有些心不在焉，忙道，怎么了？是不是有什么不妥的地方？窦昭回过神来没有，他语气微顿，道，我是在想，如果当初大家都上折子为定国公喊冤求情，惹怒了皇上，皇后娘娘会不会在旁边火上加油？不会。宋墨很冷静地道，他在皇上面前素来贤淑大度，蒋家已经要倒霉了，他犯不着给自己惹麻烦，平白的得罪人。这次他之所以插手，不过是想着既然已经得罪了蒋家，索性一不做二不休，除了蒋家以绝后患。说到这里，他冷笑了一声，果真是成大事的，翻脸无情。那时候我母亲焦急如焚，他还在一旁安慰我母亲，我母亲对他感激涕零，却不曾想害我大舅的就是他。不过是没有偏向辽王而已，他就能下得了这样的毒手，这要是和他作对，岂不是死无埋身之地？所以前世皇后并没有对蒋家动手。窦昭听着心中一松，又涌起另一个念头来，他斟酌道，燕堂，你有没想过，如果定国公仅仅是没有偏向辽王皇后，就能费这么大的功夫，那些委婉拒绝了皇后的，皇后岂不是要将他挫骨扬灰才能解恨？宋墨一愣，窦昭道，我们都察觉得到了辽王的野心，可没有一个人敢告诉皇上，不过是因为一来没有证据，二来怕皇上不相信，反而主自己身陷雨林。可如果跟皇上这么说的人是定国公，您说皇上会有什么反应？宋墨神色大变，如果是定国公，皇上就算是再相信皇后，再相信辽王，也会心生疑窦。这才是皇后要对定国公和蒋家下手的真正原因。他怕因定国公的死，让蒋竹孙和蒋兰孙说出对辽王不利的话来。宋墨眼角湿润，可恨我五舅现在什么也不知道，竟然认贼作父，助纣为虐。窦昭也被自己的这个推断弄得心有戚戚。他道，我们是不是应该跟五舅透个音？宋墨颔首，匆匆去了书房。窦昭望着还残留着几分余温的茶盅，长长的叹了口气。今生一个小小的改变，却让前世的曾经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这是他初遭宋墨时没有想到的。以后他还会遇到多少这样的改变呢？前世那些笃定的事实，今生还会发生吗？窦昭有点困惑。因为事关重大，宋墨让陆明亲自走一趟辽东。陆明被这个消惊呆了，半晌才回过神来，默然离去。宋墨独自在书房伫立良久，叫了武仪进来，开了库房，我要挑几件东西送人。库房顿时灯火通明，宋墨在里面挑拣了好一会，让武仪捧着几件东西去窦昭那里。窦昭见拿过来的是一匣子描金扇子，一尊制壶，几套七巧板，奇道：这是。宋墨表情淡然地道：你这2天抽空进趟宫，把东西送给太子妃。如果是送给太子妃，倒是正好。窦昭迟疑道：你是准备教好太子吗？不。宋墨露齿笑道：我这是要打草惊蛇。窦昭不解。宋墨轻声道：我原想在辽王和太子中间和稀泥，管他谁登基，难道还能少了英国公府的俸禄不成？可现在不让皇后和辽王身首异处，难消我心头恨。我们这个时候投靠太子殿下，没有任何建树，难以成为太子殿下的心腹，还不如等到辽王起事之时，我们助太子殿下擒拿谋逆，这才是封妻印子的大功。五舅舅和蒋家表兄弟们还在辽王的手里，我们此时不能和皇后翻脸，而且我相信五舅舅知道是谁残害了蒋家之后，还能助辽王成事。与其让五舅舅和辽王反目，还不如让五舅舅和辽王虚与委蛇，关键的时候做内应。太子殿下登基，既可洗刷蒋家的冤屈，又可建功立业，重振蒋家家声。我仔细想过，皇上还活着，太子名正言顺，辽王不可能堂而皇之的攻打京都，这样一来，就算他得了手，天下不归，他也很难坐稳地位。他若想达到目的，唯有通过宫变。可如果想宫变，就绕不过金吾卫去。我们和太子殿下走得近了，又不愿意归顺辽王，皇后怎能容忍我掌管金吾卫？
皇上素来对皇上信赖有加，皇后要对付我们，我们可以说是防不胜防。既然如此，我们还不如先发制人，让皇后先动手。皇上这几年病体磨心，精力不济，通常精力不济的人都喜静不喜动，只要让皇上相信我是掌握金无畏最好的人先，皇后再怎样折腾都没有办法动我分毫。说不定他动作太大，还会引起皇上的猜疑。只要金无畏在我的手里，辽王起事就不可能瞒过我的眼睛。窦昭笑道，所以你让我去给太子妃送礼，让皇后以为我们想巴结太子殿下，从而引起他的焦虑不安，先出手对付你。这样看来，我以后还得常常去东宫坐坐才行。不错。宋墨微微的笑，他就知道妻子是最知晓他的人，最好带上东哥。太子登基，东哥和皇孙们混了个脸熟，总有好处。窦昭笑着点头。第二天就向宫里递了帖子。对于像英国公府这样的勋贵，太子夫妻自然是乐于亲近的。第三天就有东宫的内侍接窦昭母子进宫。收到窦昭送来的礼物，太子妃有些意外，但更多的是喜欢。一匣子的描金折扇本不稀罕，可扇面是一年四季12月，春天的牡丹，夏天的荷花，腊天的金菊，冬天的寒梅，都捋空着，用堆纱上的色非常的精美别致。制壶非金非木，看不出是什么材料，壶身雕着一圈跪坐的深衣美人，造型优美，古朴大方，一看就是前朝的古物。几套七巧板既有檀香木质的，也有沉香木质的，拿着手里，暗香浮动，让人心宁，让人操心了。太子妃笑盈盈的让身边的女官收了礼品。窦昭恭敬的道，一直以来承蒙您照顾，无以回报，能过您的眼就好，你不用和我客气。太子妃和窦昭寒暄着，让人抱了三皇孙过来，让三皇孙和元哥在东殿的大炕上玩，他则和窦昭在暖阁里说话。从今年春天的天气到可能会流行的发饰衣裳，都是贵妇们必备的技能。太子妃很感兴趣，两世为人的窦昭则有先见之明，两人越谈越投机。最后窦昭画了几件衣服样式，才抱着元哥告辞。太子妃让真公局的照着做了2件衣裳，太后娘娘看了直称好。他是个聪明人，窦昭既然有心亲近他，他自然也会头目抱穷，抬举窦昭。太子妃把窦昭狠狠地夸奖了一番。太后娘娘想着过几天是万皇后的生辰，笑道，让他进宫来给我也才2件衣裳。话毕，想到窦昭好歹是超品的世子夫人，哪有给人做绣娘的道理，又泄气地道，算了，还是让真公局的给我做好了。之前为了避嫌，英国公府和东宫都是淡淡的。如果不是元哥和三皇孙生辰只差1日，皇上又亲自给2个孩子取了名字，他们还不敢走动。但太子妃觉得窦昭是个颇为知情识趣世人，应该不会计较这些，让人传了话给窦昭。窦昭立刻进宫，帮太后娘娘设计了几款衣服。太后娘娘吩咐女官把画图传给了真公局，拉着她的手笑道，辛苦啊。窦昭恭谦地道，您这话臣妾可不敢当。您等我们家世子爷就像长辈一样，我能带我们家世子爷在您面前尽孝，是我们家世子爷和臣妾荣耀，哪里就称得上辛苦。太后娘娘对她的回答非常的满意，不仅赏了窦昭2根赤金田和田玉的簪子，还赏了宋墨2方砚台，元哥几匹齿头。待到皇后生辰那天，太后娘娘宝蓝色配粉红色衣裙，让她光彩照人又不失端庄秀雅，而太子妃又有意做陪衬，太后娘娘的光彩压过了过瘦的皇后。皇上对这些是没有什么感觉的，皇后娘娘不免有些奇怪，派了人去打听，知道是窦昭帮太后娘娘裁的衣裳，她也只是宽和大度的浅浅的一笑，道，这个窦氏没想到还有这本事。太子妃想到过些日子就是太后娘娘的生辰了，怂恿着太后娘娘在做同身衣裳。太后娘娘做皇后的时候要恭顺贤淑，从来不敢穿得太艳丽，如今没有人管束，宫中长夜寂寞，太后娘娘顿时来了兴趣，隔三差五的叫了窦昭进宫。后来知道窦昭亲自哺乳元哥，索性让他进宫的时候也带上元哥，道正好给三皇孙做个伴。太子妃就顺势带了三皇孙去慈宁宫玩，帮着太后娘娘出主意。他们有几次还碰到了来给太后娘娘问安的皇上，皇上看着太后娘娘这里欢声笑语中夹附着孩子的咿呀声，一派温馨热闹，连带着太后娘娘的气色也比从前好了很多，他很高兴，逗着元哥和三皇孙玩了一会，才让内侍把人抱下去。从接窦昭进宫就更方便，太子妃和窦昭也走得更近了。皇后对此并没有放在心上，偶尔遭见进宫的窦昭，还会拉着他亲切地说话。窦昭对宋墨笑道，皇后比你想的可大度多，你计策没有效。宋墨不以为然，道，如果你都能看出皇后的情绪，那她还能在宫里混吗？
窦昭想想也对，抿了嘴笑。陆明从辽东回来了，宋墨去见了陆明。没几天，亳州那边的蒋大太太就放出话来，不是世子爷不愿意把老爷留下来的东西还给蒋家，而是老爷把这些东西交给世子爷的时候曾说过，世间万物有得者得之。蒋五爷不是知应门庭的人，就算是世子爷把东西还给了蒋五爷，也不过是被蒋五爷挥霍了，还不如留给世子爷。宋墨也放出话去，道：我不是要霸占大舅留下来的东西，实在是因为蒋家只留妇孺，没有个主持大局的人，我现在不过是代为蒋家保管这些东西，等到蒋家的子孙长大成人，自然是要还回去的。蒋伯孙的陈年旧账被翻了出来，大家不由叹声败家子，对蒋伯孙与宋墨争产之事都颇为不屑。窦昭问宋墨：你这是在逼皇后动手吗？宋墨朝着他眨了眨眼睛，道：还不止这些。这话说了没多久，他们就迎来了太后娘娘的寿辰，满朝来贺。英国公府受邀出席在慈宁宫举办家宴，苗若素很紧张，宋汉则是有些愤愤不平。同样是英国公的子弟，宋墨进宫如履平地，他却是难如登天。不仅如此，一路行来，不是有人和宋宜春、宋墨甚至是窦昭打招呼，看他们夫妻一眼的人都很少。他们夫妻简直像是宋宜春和宋墨的仆妇，特别是当顾玉出现后，他的这种情绪达到了顶点。顾玉连皇子的脸色都不看，又怎么会看宋汉脸色？他视若无睹地把宋墨一旁，兴奋地嘀咕道：我又卖了2艘大船出去，你要不要抽空去天津的船坞看看？这些日子气候正好，你还可以带着嫂嫂和元哥同去。宋墨有些动心，想了想，道：我还是不去了。然后朝着左右看了看，低声道：我这些日子在查大舅的死因，走不脱身。哦。顾玉有些失望。皇后有些日子没有看见顾玉，忙招了顾玉过，嗔道：你这些日子还在天津的船坞，做生意就那么好玩？我看你还是正经做点事好。要是实在的去辽东找你表哥玩去。又道：你把手里的事理一理，交给了晏堂了事。顾玉没有作声。定国公的死是大忌，宋墨查定国公的死只会让皇上和皇后不悦，他决定保持沉默。窦昭悄声问宋墨：你是想让顾玉给皇后传话吗？不。宋墨斩钉截铁地道：顾玉不会告诉别人的。他说着，面无表情地瞥了身后一眼，自然会有人帮我传话。窦昭眼角的余光顺着宋墨的那一瞥望了过去，就看见时刻跟在顾玉身后的2个护卫。窦昭明白过来，他招呼了苗安素一声，笑盈盈地抱着元哥去了安置女眷的后殿。苗安素手跟着手，脚跟着脚地跟在窦昭身后。宁德长公主等几位年长的皇室公主、王妃正坐在那里说话，看见窦昭抱了个孩子进来，俱是一愣。宁德长公主因是窦昭的长辈，直言道：你怎么把孩子抱了进来？等会我们还要去给太后娘娘拜寿，这样的宴席，不要说是孩子，就是大人都吃不消。只是当着众人的面，这话不好明白。他伸手让窦昭把孩子给他，道：元哥的乳娘随着进来了没有？你还是把孩子交给乳娘先带回府去。窦昭苦笑道：太后娘娘特意派了内侍去府上传圣，寿宴的这天让我把元哥也带进宫来。几位长公主和王妃看窦昭的目光就和刚才有了很大的不同。淮南王王妃更是笑道：这孩子倒随了他父亲，长得真是漂亮，也不以后谁家的闺女有福找了他做女婿。元哥越长越像宋墨，雪白的皮肤，乌黑亮泽的眸子，大大的眼睛，睫毛又长又翘，粉嘟嘟的，十分可爱。三公主就打趣道：您府上前几天不是刚添了个孙女吗？我看也不用费心了，把元哥送你们家做姑爷好了。窦昭额头冒汗。淮南王王妃却道：你以为我不想了？只可惜我那几个孙女都是庶出。说着轻轻地握了握元哥的小手。元哥正是认人的时候，因这些日子常随着窦昭进宫，不时会被陌生的内侍或是宫女抱着玩，也不认生，冲着淮南王王妃就是甜甜的一笑，把个淮南王王妃稀罕，解下了腰间用来做进步的一块羊脂玉玉佩，就挂在了元哥的脖子上。这个给你拿去玩。窦昭忙上前道谢。淮南王王妃笑眯眯的点头道：你闲着主去我府上串门去，我家九孙子只比元哥大4个月。窦昭笑着应是。皇上扶着太后娘娘出来了，他们身后还跟着皇后和太子一家。大殿里立刻变得鸦雀无声，大家恭敬的行礼。懵懵懂懂的元哥却管这些，他看到熟悉的面孔，从母亲的怀里抬起头来，冲着大殿下正中的皇上、太后咿咿呀呀的叫唤着，在安静的大殿中显得特别的突兀和响亮。
窦昭和元歌成了大家的注目之地。而原本安安静静的伏在乳嬷嬷怀里的三皇孙也开始扭着身子冲着元歌叫唤。肃穆端庄的气氛顿时显得有些滑稽。皇后机不可察地蹙了蹙眉，太后娘娘和皇上却笑了起来。太后娘娘还吩咐身边的内侍把和歌抱过来，让他和三皇孙一块玩去。内侍谄媚地笑着抱了元歌，从皇上身边经过的时候，皇上还笑着摸了摸元歌的小脸蛋。大殿里的空气有瞬间的窒息，但又很快恢复了原来的流畅。皇上的最年长的堂伯淮南王领着皇亲国戚着给太后娘娘祝寿，宋汉跟着最后面，死死地盯着站最前面的宋汉和顾宇，心里百般不是滋味。祝完了寿，是寿宴。皇后和太子妃簇拥着太后去了西殿，皇后和几位年长的皇叔说着话，内侍们轻手轻脚地摆着碗筷。好不容易凑到了皇上面前，宋姨也和皇上搭了几句话之后，朝着宋汉招手。宋汉立刻走了过去。宋宜春恭敬地对皇上道：“这就是我的次子宋汉，乳名叫天恩的。”宋汉忙跪了下去。皇上笑着点了点头，道：“今天是家宴，没这么多讲究。”然后高声喊着宋墨，道：“你去跟酒醋局的说一声，让他们搬几坛梨花白过来，这稠酒淡淡的，不得进。”宋墨笑着应是。皇上转身和10岁兰说起长兴侯来，听说又纳了房小妾，他现在有几个嫡子，几个庶子，从头到尾都没有理会宋汉。宋宜春很是气馁。宋汉站在宋宜春身边，望着和大殿里的人谈笑风生，显得无比熟愁的宋墨，脸上的笑容再也挂不住了。他没有想到宋宜春在皇上面前甚至没有宋墨有面子，不，甚至没有元歌有面子。刚才拜寿的时候，内侍抱了元歌出来，大家逗着元歌给太后娘娘作揖，元歌好不容易拉着小指头拱了2下，太后娘娘就笑呵呵地赏了元歌2匣子点心，1荷包金豆子。看来自己的差事是没有指望了，那以后自己该怎么办呢？总不能就依靠田庄的里那点收息和父亲的贴补过日子吧。常言说得好，柴多米多，没有日子多。万一父亲续弦又添了嫡子，没有立过字据的贴补还能照常给他吗？就算是能给他，只怕也要他点头哈腰的去讨要吧。想到这些，宋汉有些茫然。太后娘娘的寿辰之后，礼部开始准备皇上的寿辰。6月已经是很热了，皇上决定到西苑去过万寿节。皇后笑道：“今年不如让晏堂负责迁宫的事宜。他年纪轻轻就掌握着金吾位，很多人嘴里不说，私下却议论纷纷，正好趁着这个机会堵了那些人的嘴。”皇上觉得皇后说的有道理，下旨让宋墨总领今年迁宫。宋墨接到圣旨，沉默良久。皇上去西苑避暑，仪仗是其守卫负责，近身的侍卫由锦衣卫负责，外围的护卫由金吾卫负责。3个卫所虽然都是皇上亲卫，却同是正3品衔，其守卫和金吾卫还好说，锦衣卫向来自视甚高，向来不买其守卫和金吾卫的账，而且历年来的迁宫总领都是锦衣卫的。宋墨想了想，去了汪渊那里。汪渊看见宋墨，哎呦了几声，道：“你还真就交上劲了。皇上是主子，我们都是下人，你这可是拿着胳膊拧大腿，小心把胳膊给折了。我这不也是没有办法了吗？”宋墨做出负无可奈何的样子，我前脚说的话，汪阁那个八王蛋后脚就捅到了皇后那时，然后抱怨道：“你是怎么收的徒弟？怎么就看上了那个狼心狗肺的？我要不是给反抗，他迟早要把这件事告诉皇上。”汪渊翻着白眼道：“你怨谁？既然是悄悄话，就不应该在大殿上说。就算是忍不住了要说，说前也要先看看周围的环境才能开口。不过这也不怪你，你是锦绣堆里长大的，只有别人看你眼色的，哪有你看别人眼色的时候？可也不应该把我给拉下水呀！我还要清泰平安的服侍完了，皇上去寝陵给皇上守墓呢。”宋墨毫不客气地打断了他的话：“那也得看你有没有这个命。先帝身边的大太监就是被皇上砍了头。”汪渊闭上了嘴。宋墨道：“怎么着？你给我一句话。”又道：“我又不是要你去谋反，不过是想着一个好汉3个帮，做起事来容易些罢了。”汪渊叹气道：“那我们可要说清楚了，辽王的事我不会插手的。”宋墨冷笑道：“你若是觉得汪阁踩着你的肩膀往上爬你也忍的，那就站在一旁看热闹好了。我倒要看看，宫里那些惯人看菜下饭的人，知道你拿汪阁没有办法的时候，还会不会争先恐后的喊你干爹干爷爷了。”汪渊气得脸色发青，直跺脚。宋墨不以为意地走了。没过端午节，钦天监就把迁宫的几个吉时呈给了皇上。皇上挑了5月初6，并道：“
今天就在西苑举行龙舟赛，让金吾卫和神机营、武军营都派人参加。汪渊笑着去着行人司下圣。宋墨这边开始准备迁宫，他有兄名在外，又是勋贵子弟，得皇上宠信。不管是骑守卫的都指挥使李汝孝，还是锦衣卫的都指挥使史川，都对他客客气气的。李汝孝更是派了骑守卫同知吴良和金吾卫的同知傅士杰一起负责迁宫的事，事情进行得出乎人意料之外的顺利。只是等到出行的那天，用来在前面开道的黄旗和青旗不见，红罗曲柄伞撕了个大口子。负责举旗和执伞的旗手早吓得瘫在了地上，负责仪仗的总旗则面如白纸，不停地喃道：我昨天晚上还检查了一遍的，都好好的，怎么会这样？怎么会这样？还是那总旗的心腹机灵，忙道：这件事还是快点去禀了吴大人吧，先开了库房，领2面旗帜和一把红罗曲柄伞补上再说。总旗一个机灵回过神来，匆匆去找吴良。吴良是蒋离珠的公公，对宋墨的事自然是全力支持。可这个时候他却被锦衣卫的叫去了，说是那边出了点事，要问问他。总旗傻了眼，一咬牙道：我去找李大人去。旁边突然跑出来一个人，笑着拦了他，道：李大人正和宋大人、史大人一起说事呢，这件事要是惊动李大人，金吾卫和锦衣卫那边就瞒不住了。3位一起行动，偏偏就我们旗手未出了事，这让李大人的面子往哪里搁？就是吴大人恐怕也会受牵连。我看不如让我来想想办法。众人定睛一看，竟然是个小内侍。那小内侍嘀咕道：我曾受过吴大人的恩典，怕吴大人被你们牵连了，这才出头的。这个时候大家也顾不得这多了，拉着那小内侍就道：你有什么办法？小内侍笑道：你们骑守卫的库房里有备用的，内库也有备用的呀。我正好有个老乡在内库里当差，不过你们到时候一定记得把东西还给我。众人眼睛一亮，别人进不去内库，这些内侍却能狐假虎威地去内库取东西。总旗摸遍了全身，只摸出了几2碎银子。其他的人见了，也都把身上带的银子拿出来，凑成了一堆，塞到了小内侍的怀里，恭敬地道：让公公辛苦了，我这就跟着公公去搬东西。小内侍一点也不客气，笑眯眯地收了银子，领着他们去了内库。内库的大使见到腰牌，立刻笑呵呵地起身，要陪着小内侍去挑东西。那小内侍气势十足，朝着大使摆了摆手，道：你去忙你的，有其守卫的几位大人陪着我就是行了。大使点头哈腰，果真就留在了库房外，一副随他们拿的样子。其守卫的几个面面相觑，不敢有片刻的耽搁，取了东西直奔其守卫，总算是把这个窟窿给堵上了。事后他们不私底下议论，平时看吴大人不声不响的，什么时候攀上了这么厉害的人物，以至于其守卫的很多人对吴良都比从前热忱了几分。这当然都是后话。宋墨得到消息，不由在心里冷笑。他早就拟定了10几种方案，有汪渊扯着皇上的虎皮行事，除非皇后肘着胳膊亲自上阵，否则有这局注定了套不住了。尽管如此，皇上的仪仗走一半的时候又出了状况。已经静了的街道到一棵枝叶繁茂的百年大树园无故的坍塌倒地，把通往西苑的路堵了个严严实实，差点就把站在旁边戒严的金吾卫给砸到了。金吾卫的人吓了一大跳，跑过去一看，树被人锯了一多半。大家不由骂了起来，手却不敢闲着，几个人使了劲想先把树挪到一旁再说。可那树太粗太壮，根本就挪不动，也有金敏一路飞奔找在路上巡逻的，结果半天也没有找到巡逻的人。眼看着圣驾就要经过这里，几个金吾卫呆呆在那里，肩顶手推着纹丝不动的大树，好像这样等会追究起责任来，他们的罪过就能少一些似的。其中一个拿出了家中大半积蓄打点才进了金吾卫当差还不到1个月的少年，忍不住呜呜地哭了起来。也有老成的恼羞成怒的骂晦气，少年哭得更厉害了。旁边树林就窜出几个人来，道：我们是5城兵马司的，要不要帮忙？金吾卫的几个喜出望外，忙道：我们是金吾卫宋大人属下，大家都是一家人，请兄弟们搭把手，把这树挪到一旁去。5城兵马司领头的是个20出头的小伙子，长得十分精神。闻言笑道：这可是诸百年老树，若是有那吃饱了没事干的御史添油加醋的说给皇上，人伤其物，皇上只怕会不高兴。我看不如我们齐心协力，把这照原样子暂时先竖在一旁，等过2天再到也不迟。兄弟真是能干人。金吾卫的人夸道：不知道兄弟怎样称呼？改天了请兄弟喝酒。不敢，不敢。5城兵马司的人笑道：小姓姜，名仪，任南城指挥使。
今天带着几个兄弟出来看热闹，没想到遇到这样的事了。说话间，又有几个人跑了过来量。众人拾柴火焰高。很快，那株大百年的老树就被用几根木桩顶着，立在了原地。江姨拍了拍手，道：行了，只要不乱动，一时半作倒不下来。又道：我们先走了，免得等会冲撞了圣驾，可那不是闹着玩的，你们也小心点。金无畏的正当直，不敢擅离职守，纷纷向江姨道谢，赶在圣驾的仪仗经过之前，昂首挺胸的站好。在树旁当值的金无畏两腿发抖，生怕等会有个什么异常。还好圣驾平安顺利地走了过去，可纸毕竟包不住火，特别是当事人比较多的情况下，其手未丢了旗帜和红罗曲柄伞。金无畏当值的时候，大树倒了的事很快就传到了汪格的耳朵里。汪格听说去内库借东西的是个小内侍，他的目光就落在了汪渊的身上。没2天，皇上问汪渊：没想到你和燕堂的关系还挺好的。汪渊不解。皇上笑道：听说骑守卫的事是你帮他解的围。汪渊在心里把汪格骂了个狗血淋头，神色间却无比恭顺，微弯着腰道：这件事还真不是老奴帮的忙，老奴实在是不好贪了这功劳。然后道：老奴也听说了这件事，不过却和皇上听到的不一样，说是宋大人让人带信给宋家四老爷，是宋家四老爷帮着去内库借的东西。难怪别人说这谣言能杀人，老奴这可叫人给冤死了。上次您书房多宝阁上的那株水仙，到了春节还不开花，宫里就有人说是我浇水浇多了。他说着，可怜兮兮的用衣袖着着眼泪，老奴这可真是做也错，不做也错。皇上哈哈大笑，挥手让汪渊退了下去，转身却叫了西厂厂督进来。你去查查，是谁到内库借的旗帜和红罗曲西柄给其守卫的。一个安奴身边的小喽啰就能什么手续也不办到内库搬东西，朕的江山岂不是这些安奴的？皇上大怒，问身边汪格的一个徒弟道：汪渊在干什么？汪格的徒弟没办法扯谎，道：汪公公一直坐在五廊下晒太阳呢。皇上冷哼一声，算这老狗知趣。而此时，一柄寒光四射的匕首正架在内库大使的脖子上。书案前，面无表情的西厂厂督正阴森地问他：果真是宋大人来借的东西？大使点头如捣蒜：我若说话，让我天打五雷劈，不得好死。西厂厂督朝着厂卫使了个眼色，厂卫收了匕首，朝着大使就是一阵痛打。大使一边哀嚎，一边庆幸还好自己按照昨天晚上跳进他卧室的蒙面之人的话说了，要不然皇上疑心他勾结宫中的内侍盗窃内库的东西，他有几个脑袋也不够砍的。现在只要自己死死地咬定就行了。就是锦衣卫想谋害朝廷命官，也得找个冠冕堂皇的理由，何况是西厂的人。他叫得更大声了，而且还一边叫一边喊着冤枉。西厂的厂督见实在是问不出什么，转身去了宋同春那里。听说这件事与宋墨有关系，宋同春觉得自己若是矢口否认，肯定会得罪宋墨，可转念想到问话的人是西厂的厂督，他又觉得自己还是想办法撇清的好。宋同春一会说是自己，一会说不是自己，反反复复，让人觉得他这是想推脱责任。西厂的厂督也没有为难他，回宫回话。皇上沉吟道：毕竟是违反规章，宋同春胆小怕事，颠三倒四也是正常。至此信了汪渊，却对在他耳边总是嘀嘀咕咕的汪格有些不悦。汪渊见状，高兴得几乎要笑出声来，这可真是因祸得福啊！宋彦堂随手就把汪格给坑了，这家伙真是诡计多端，狡猾奸诈。念头闪过，汪渊又有些不自在，自己好像没有什么地方得罪过宋彦堂吧。他在舞房里琢磨着。皇后过来了，汪渊忙上前服侍，皇后却亲切地笑道：汪公公是服侍皇上的，我可不敢用，让汪格在旁边服侍就行了。汪渊谄媚地笑着退了下去，心里却把皇后一阵臭骂：我看你得意到什么时候？等太子登基，看这宫里哪还有你说话的份？不过如果辽王登了基，汪格可就站在他头顶拉屎了。被收的干儿子背后捅了刀子，他可就是这内侍中的头一份，万古流芳了。汪渊心里像被猫挠似的，朝着给他捶腿的小徒弟就是一脚，道：去，听听皇后娘娘都和皇上说了些什么。小徒弟一溜烟地跑了出去。过了大约2炷香的功夫，乾清宫响起了皇后起驾的声音。汪渊忙跑了出去，皇后的车銮已经走远了，汪格还站在门口张望。汪渊朝着汪格呸了一声，回了舞房。他的小徒弟回来了。皇后娘娘和皇上说起移宫的事，还说宋大人的差事虽然囫囵着没出什么差错，可也让人提心吊胆的，不如给宋大人配个老成些的副手。
皇上说，宋大人年纪轻轻的，能把事情圆上不错了，比很多和宋大人年纪一般的人都强多了。今无谓的事，还是让宋大人自己去折腾去，多折腾几次也就不会出错了。还说谁年轻的时候不出个错，宋大人这样已是极好了。皇后娘娘听了，不再说什么，和皇上说起三皇孙的周岁来。皇封伪上真，最毒妇人心。要是前几年皇上还年轻，皇后这么一说，皇上就算是要抬举宋彦堂，也会听从皇后的建议，给宋彦堂身边安置个老成的人看着他的。汪渊冷笑，回到自己的宅院，连喝了3大碗酒，想到元哥马上要过周岁了，让银楼用黄金打了一套实心的小碗小碟，悄悄地送了过来。宋墨不以为意地撇了撇嘴，道：这下汪渊总算老实了。窦昭抿了嘴笑，道：你这算是一弹几鸟？宋墨笑道：能射下几只鸟，就算几只鸟。窦昭忍不住大笑。远在京城以西的西苑凤仪殿里，皇后端坐在暖阁的罗汉床上，细细地抚着马面裙上绣着鸾凤，表情显得有些肃穆。没想到宋同春会为宋墨掩饰，如果不是宋同春，汪渊和宋墨怎能如此轻易地过关？说来说去都是自己太大意了，没有把宋同春这种人放在眼里。可见关键的时候，这些小人物也会影响大局。他端起茶盅，慢慢地呷了一口。想当初，老英国公知道自己的儿子是个没本事的，就把希望寄托在了孙子身上，千挑万选，为宋宜春娶了蒋惠孙为妻。自己也因此从来没有把宋宜春放在眼中。可宋宜春到底是宋墨的父亲，那宋同春那种小人都能坏了自己的事，宋宜春不可能一点用处也没有啊。他温声吩咐身边的女官，叫了小顺子进来。宋家的事得让史川好好的查查才行。他现在既然明面上动不了宋墨，那就只能暗中行事了。想到这些，他嘴角微翘，露出一个愉悦的表情，问身边的宫女：辽王爷的寿礼到了吗？宫女低眉顺眼地道：已经到了。皇上在干什么？在清风阁和淮南王喝酒呢。他想了想，道：如果皇上今天晚上过来，你们就赶在皇上来之前把辽王爷的寿礼送过来。宫女恭敬的应是，退了下去。等到掌灯时分，清风阁那边传来消息，皇上往凤仪殿来。皇后打发了身边的人，把辽王爷送给皇上做寿礼的一件丁香色五彩龙拱兽直多抱在怀里，无声地哭了起来。皇上见有些头痛地道：你这是干什么？没什么。皇后忙擦了眼角的泪水，把衣裳放到了一旁，接过宫女捧得茶凤给了皇上。还说没什么。皇上将茶盅放到了一旁的炕几上，道：你在我身边快30年了，如今又母仪天下，有什么话不能对我说的？真的没什么。皇后不好意思地笑道：我听说辽王爷的寿礼到了，怕这孩子鲁莽大意，失子礼数，就让他们先抬过来给我看看。他走的时候才17岁，刚刚娶了亲，如今长子都已经5岁了，我一时没忍住。皇上不禁深深地叹了口气，把皇后拉坐在了自己的身边，不无歉意地道：几个孩子里，辽王不仅长得最像我，而且性格也最像我，不仅果敢刚毅，而且豪爽大度，可储君却是国之根本，乱不得，所以我才把辽地分封给他。太子为人宽厚，以后太子登基必定不会亏待他。他偏居一隅，何等的逍遥自在。他的话还没有说话，皇后横他一眼，嗔道：皇上这么说，臣妾觉得很委屈。你也说了，我在您身边快30年了，我是怎样的人，您还不清楚吗？我为皇上打理后宫，管束宫妃，教养皇子，可我有时候心也会偏一点。想起自己怀孕10月辛苦生下来的儿子，你总不能让我连这点念想也不能有吧？那不是人，那是庙里的泥塑。可恨我还没有修炼到那个地步。皇上呵呵地笑了起来。这就是他的皇后，大事上从不糊涂，但偶尔也会自私一下。他和他在一起，没有那些颂扬，觉得很是自在。是朕不好。他安抚着皇后，等辽王生辰的时候，朕一定好好的赏他。赏他就不必了。皇后笑道：你要是能让他带着2个孙子回宫给我看看，我死都可以瞑目了。他的话音一落，皇上一愣，他也好像失言了般一愣。看我越说越离谱了，您就当没听见好了。他忙道：您这是从哪里来？我还以为您今天会歇在刘婕妤那里。您用过晚膳了没有？我这里今天做了鸭子肉粥，最清火不过，要不要给您盛一碗？西苑的避暑行宫不像进宫那么多的规矩，皇后带了好几个厨子过来，天天换着花样做吃的。皇上拉了皇后的手，低声道：你容我仔细想想。打断了皇后的话，皇后的眼泪顿时就落了下来。她哽咽道：您在，他还能回趟京都，若是太子登基，作为就藩的皇帝，锦衣卫时刻盯着呢。
我知道皇上的情绪显得有些失落，我知道。万寿节不仅诸位皇子和王公贵戚，各行省也送来了贺礼。其中七皇子送的一座万寿玻璃屏风高1丈，12扇，展开后有2丈有余，拔了头筹。皇上很高兴，赏了他3坛梨花白。他采衣于亲，嚷着赏赐太少，要皇上把乾清宫书房里的那本《法华经》送给他。经书是劝人向善的东西，皇上自然是欣然应允。其他的几位皇子趁机闹哄，逗皇上开心，也有让气氛更热闹的意思。一时间大殿里闹哄哄的。皇后由内侍女官宫女簇拥着从西殿走了过来，众人纷纷给皇后娘娘行礼。皇后忙笑道：我这就走，你们继续。大家哄堂大笑，自有瞅着这机会在皇上面前凑去的。皇后就朝着宋宜春笑着点了点头。宋宜春忙上前行礼。皇后笑道：我看见燕堂了，怎么没见天恩？宋宜春立刻朝百无聊赖的站在墙角发呆的宋汉使着眼色。宋汉小跑过来，跪下来给皇后磕头。皇后受了他的大礼，待他站起来，又笑吟吟的上上下下打量了他一番，对宋宜春道：是个齐整的好孩子。然后叹了口气，自讲夫人不在了，也没人带他们进宫了。女大18变，这男子何尝不是如何？这要不是你引荐，我都不认识了。又道：他现在在哪里当差呢？宋宜春扶至心灵，愁着脸道：还赋闲在家呢。随后道：承蒙太后娘娘抬爱，去年帮这小子找了门好亲事，今年我让他分府当过了，却因为一直没有合适的差事，就这样闲在了家里，真是愁死人了。皇后笑道：你想要谋个怎样的差事？宋宜春笑道：金吾卫和锦衣卫是最好，可惜老大在金吾卫，又多管着5城兵马司，就只能退而求其次，在其守卫神机营否5军营里后缺了。他的性子好，我怕离家太远，被人欺负。宋汉听了，配合着做出了一副腼腆的样子。皇后笑着点头道：蒋夫人和我情同手足，她的孩子就和我的子侄一样，这件事我会帮着留心的。宋宜春和宋汉大喜，谢了又谢。没几日，皇后就给宋汉谋了个锦衣卫总旗的职位。宋宜春和宋汉喜得不知道怎么好，定制官服，打点上风，拜访故旧。宋宜春亲自带着宋汉走了一圈。陈家知道宋汉来了锦衣卫，来见宋末，我要不要请宋汉到家吃个饭？宋汉未必知道陈家是知情者。宋末觉得这个主意不错，笑道：若是他愿意去你那里做客，最好不过了。陈家会议，宋汉到来锦衣卫当差的第2天就去拜访了宋汉，不仅送上了价值不菲的礼品，还请他到家里做客，态度十分的殷勤。宋汉知道他是宋末的人，忍不住露出讽刺之色来：不敢当，您可是英国公府的表姑爷，锦衣卫的同知。陈家谄媚的笑道：一表3000里，怎比得上您是英国公府的正正经经的二老爷，又是皇后娘娘亲自推荐的，您这样说可折杀我了。这就是宋末给蒋琰选的丈夫，有乃便是娘的东西。宋末的眼光也不过如此。宋汉心情大好，还是皇后娘娘这张牌好使啊。如果宋末看到陈家这样巴结自己，会露出怎样的表情呢？他只要想想就觉得很是兴奋。行啊，宋汉大方地道：你定个日子，我一定到。择日不如撞日，明天如何？陈家显得有些迫不及待。宋汉点头应了。第2天，陈家不仅请了戏子唱戏、妓女陪酒，而且还请了几个锦衣卫冠会溜须拍马的同僚，佳酿、美女，还有不绝于耳的奉承话。宋汉觉得这才是人过的日子。他不知不觉的喝得有点多了，道：我那阿言表妹呢？表哥来了，怎么也不见他来陪个酒。陈家的几个同僚不由得面面相觑，都停下了筷子。让正经的太太和戏子、妓女一块陪酒，那成什么了？陈家却一副不以为意的样子，笑道：您有所不知，我太太多半的时候都住在世子爷给她陪嫁的田庄里，由她从英国公府带过来的丫鬟婆子服侍着。要不我派人去接了她回来。宋汉听着酒醒了一半，抢笑道：不用这么麻烦了，下次好了。陈家闻言笑了笑，给宋汉又斟了一杯酒。请来陪宋汉的同僚们也回过神来，纷纷举杯给宋汉敬酒。陈家脚下的一块方砖碎成了好几块，宋汉犹不自知，喝了个酩酊大醉，揣着陈家送给他的1000两银票，回了4条胡同苗安素打了水服侍他梳洗，他却拉着苗安素要他和柳红一起服侍他。苗安素气得发抖，一路哭着跑去了东厢房，一夜没有回正房的内室。宋汉则趁着酒兴，拉着柳红和季红在内室胡闹了一夜。陈家想着蒋琰毕竟是做妹妹的，
他在家里招待宋汉，蒋琰于情于理都应该出来和宋汉打个招呼，他怕宋汉心有怨气，给蒋琰脸色看。请客那天，索性怂恿着蒋琰去了一致堂串门。可他万万没有想到，宋汉何止是心有怨，而是要存心羞辱蒋琰。所以他去英国公府接蒋琰的时候，没有像往常那样在外院的小花厅里等着，而是问带他进来的小厮：世子爷回来了吗？蒋琰出嫁的时候，英国公没有露面，宋墨更是时常甩脸色陈家看。陈家从前又是在宋墨的门下行走，英国公的仆妇们心里对陈家不免有几分轻视。但好在陈家待人很有眼色，出手也大方，他又是英国公府正经的表姑爷，那些人倒不至于怠慢陈家，可在陈家面前就少了几分拘谨。听他问起宋墨，小厮笑嘻嘻地道：世子爷还没有回来呢，您有什么事？要不要我跟书房里服侍的武夷哥打声招呼，让他帮您瞧着点？陈家笑道：那就麻烦你了。说着塞了几文钱给他。不麻烦不麻烦。小厮笑的眼睛眯成一条缝，忙去外面看着了。宋墨下轿就听说陈家在小厅里等他，他奇道：大姑爷是什么时候来的？陈家虽然娶了蒋琰，可两人的关系并没有因此而与从前有什么不同。那小厮听宋墨称陈家为大姑爷，心里咯噔一下，忙道：大姑爷来了有半个时辰了，说是来接表姑奶奶回家的，听说你还没有回来，就一直在花厅里等着。宋墨点了点头，道：以后大姑爷来就请了外院的书房里奉茶。小厮连声应是，小心翼翼地在前面带路。宋墨和陈家去了书房里说话。陈家不敢打宋汉的话原封不动地转述给宋墨听，只说宋汉因是皇后娘娘推荐进的锦衣卫，虽说是刚入职，风头却健，我今天还特意请了他到家里饮酒，看他那样子颇为踌躇满志，要是别人不免要吃滞，他有皇后娘娘这块金字招牌，只怕史大人遇到了他的事也会斟酌一二。这是在告宋汉的黑状。宋墨听了只是微微的笑，等送了陈家和蒋琰出门，他的脸就阴沉下来。皇后这是想用父亲和宋汉来以负他，他只怕是打错了算盘。宋墨喊了陈和进来：你帮我注意着宋汉。陈和曾经做过他的贴身随从，他的亲朋好友都认识。陈和成亲之后，他就让他去了回事处当差，陈和又因为与各府都熟，差事办得急了。是。陈和恭敬的应是，退了下去。宋墨回了一致堂的内室，窦昭正和几个丫鬟开了香笼，挑先齿头。他听到动静，抬起头见是他，笑道：可算回来了。我看见你每次见到陈家都板着个脸，就替你累得慌，常接了眼妹妹回家做客是你的主意，你又忍不住给陈家脸色看。你看眼妹妹几乎要带你给陈家道歉了。他敢？宋墨冷喝着，心里却不得不同意窦昭的话有道理。他心里顿时有些乱糟糟的，不想继续说这个话题，顺手就拉了窦昭手中的布料。这是要做什么？颜色有点沉。那是件丁香色绣宝平纹装花。窦昭笑道：过几天元哥不是要做周岁了吗？我带着元哥去看看老安人，顺道带几匹好料子过去给老安人做秋衣。他前几天和宋墨商量，元哥做周岁的时候不请祖母出席，第二天再去看望他老人家。宋墨笑道：再顺道挑几件好皮子，秋天一起就可以做皮抹额和皮比甲了。老年人都喜欢这两件东西。窦昭笑盈盈的应是。两人又在灯下商量了半天要请哪些客人，这才歇下。等到6月26的那天，宋家张灯结彩，宾客迎门，皇上、太后、皇后、太子、太子妃，还有远在辽东的辽王，开了府的几位皇子都送来了贺礼，周岁礼显得热闹又体面。窦德昌作为窦昭的四兄，西窦的继承人，陪着窦世英来喝喜酒。宋墨很郑重地将窦德昌介绍给自己的亲朋好友。窦世英见宋墨的朋友都很客气地起身给窦德昌敬酒，放下心来，朝着花厅扫了一眼，看见魏廷瑜默默地坐在角落里喝酒，待到散了席，众人一到五廊下看官，他喊住了走在最后的魏廷瑜：明姐可来了。魏廷瑜的蔫蔫的，像没有睡好似的，有些无精打采。他闻言道：没有，我怕他来了闹事，没告诉他今天元哥做满月礼，等会回去了再跟他说。窦世英皱眉，他虽然觉得窦明蛮横不讲理，可窦明是他的女儿，他总觉得窦明走到这一步，魏廷瑜人品不端才是罪魁祸首，窦明不过是受了其影响和祸害。这么大的事，魏廷瑜接到了请帖不告诉窦明，那就是魏廷瑜的不是了。他和寿姑毕竟是两姐妹，他淡淡地道：两姐妹哪有那么大的气，这种场面你就应该劝她出来走动走动才是，她这个样子
英国公府的亲戚朋友们会怎么说他？他要是坏了名声，你的脸上也没有什么光彩。魏廷瑜心里不以为然，当着窦世英面前却唯唯应诺。这个场合，窦世英不好多说什么，翁婿两个去了五廊下听戏。回到家里，窦世英不免对窦德昌感叹：明姐儿真是嫁错了人，就算是嫁错了，那也是他自找的。窦德昌腹诽，笑着安慰窦世英：儿孙自有儿孙的福，五妹妹有丰厚的陪嫁，你不必担心她。然后笑道：明天四妹妹和四妹夫会抱着元哥去看望老安人，我也准备过去凑个热闹，您明天早点下衙去那边用晚膳吧。他牢牢着记得自己搬到静安寺胡同之前记事对他说的话，不管怎样，明姐儿毕竟是你四父的亲骨肉，你千万不要沾明姐儿的事，若是有什么为难的，只管推五伯母那里去。寿姑是嫁出去的姑娘，泼出去的水，你是四子，你五伯母无奈如何也怪不到你的头上去。窦世英点头，一夜的长嗟短叹。第二天早早就去了四后胡同。窦昭正站在正房前的西府海棠前，和窦德昌说着话，两人都是一脸的笑，显得很高兴的样子。窦世英看很是欣慰，悄声走过去，突然问道：在说什么呢？这么高兴？两人笑着和窦世英见礼。窦昭道：正说着12哥的举业呢。窦德昌准备参加今年的乡试。前世他会一鼓作气地去参加了次年会试，并和乌善一起金榜题名，考上了庶吉士。然后端午节的时候，季令则有和他私奔。窦家虽然极力为他奔走，但窦德昌的品行已有损，虽然没有被革职，但余生也就只能在翰林院里混吃混喝等死了。前世窦德昌是东窦的子弟，和窦昭没有关系。这一世窦德昌是他的四兄，季氏更是和他情同母女，他又怎能精铮铮地看着窦德昌就这样自毁了前程？在心里琢磨了好几天，窦昭问宋墨：如果你有个好兄弟，他看中了一大户人家的寡妇，甚至宁愿为此丢了前程也要娶她，你会怎么做？宋墨多聪明，脑筋一转就想到了窦德正的身上。你不会说的是大舅兄吧？他看中了谁家的寡妇？不如纳来做小妾。又道：你是怎么知道这件事的？千万可别告诉岳父，让大舅兄记恨你一辈子。窦昭瞪目，宋墨亲昵地刮了刮他的鼻子，笑道：你身边来来去去就那几个人，如果段公义他们寡妇再叫也不是什么大事，你断然不会如此的纠结。至于顾宇，他肯定会先斩后奏，我想来想去也就只有大舅兄了。你真是的。窦昭嗔道，一点惊喜也不给别人。宋墨哈哈大笑道：大舅兄看中了谁？我想办法悄悄地让他婆家知道这件事，这桩婚事也就黄了。可前世窦德昌和季令则过得很好。有一年元宵节灯会，他在街上遇到窦德昌和季令则在看花灯，季令则还买了2串糖葫芦给威哥和蕊哥。他现在回忆起来，还记得季令则脸上幸福的笑容。窦昭不禁轻轻地叹了口气。宋墨让他依偎在自己的怀里，温声道：照我说，这日子是自己过，只要大舅兄愿意，别人最好别插手。窦昭诧异道：你怎么会这么想？宋墨正色地道：我看到父亲就时常想起母亲，父亲和母亲的婚姻也是天作之合，可你看最终又怎样？我和你如果不是魏廷瑜背信弃义，父亲要拿捏我们又怎么可能在一起？他紧紧地把窦昭抱在了怀里，那力道让窦昭都觉得有些点喘不过气来了。我觉得我很幸运。他亲吻着他的额头，鬓角，以后我们孩子的婚姻也不能一味地讲门第出身才是。莫名的，窦昭心中激起万丈的柔情。这个人尊重他，敬慕他，真爱他，得夫如此，还有何求？窦昭使尽立身的力气回报着宋墨。窦德昌的事顿时觉得没有那么重要了。他既然爱慕季令泽，那就去争取好了，大不了事发之后想办法提早为他掩饰，让他不至于身败名裂。窦昭打定了主意，决定顺其自然，不再为窦德昌事的烦恼，毕竟这日子是他自己过，是好是坏，别人都无论权质疑。他开始准备过秋的事宜。宋宜春却在琢磨着自己是不是应该续房记事了，他屋里没个正经的女眷，总不是个事，可和谁结亲好呢？一想到这里，宋宜春的鼻子都要气歪了。如果不是宋墨那逆子，他又怎么会连儿子都管不住，成为京都勋贵圈子里的笑话呢？不过还好皇后娘娘开恩，帮宋汉安排了一个差事，挽回了自己的一些颜面。这样想来，他应该进宫去给皇后娘娘谢个恩才是。宋宜春吩咐曾武开了库房，宋汉带了姚记炒货的糖炒花生过来看望宋宜春。宋宜春很是高兴，从香笼里拿出一幅前朝的古画，道：
等过几天，我们一起进宫去给皇后娘娘磕个头，谢谢她老人家对你的关照。这也是宋汉此行的目的。父亲不靠谱，宋默靠不着，他唯有想办法紧紧地抱住皇后娘娘这根粗腿，不然他再锦衣卫也不过是混吃等死罢了。宋汉高高兴兴地应了，回去做了好几件新衣裳，等到进宫那天，又拉着苗若素和柳红、季红几个左挑右选的，穿了件宝蓝色团花行绸直多去了宫里。皇后见宋汉高大英俊，文质彬彬，不住地颔首，笑着对宋宜春道：国公爷的2位公子都是一表人才，真是难得。宋宜春却是见不得有人夸宋默好，闻言立刻道：这是您抬举这2个孩子。天恩还好，老实本分，忠厚宽和，天赐那却是个刺头，撞不得，惹不起。不信您派个人出去打听打听，谁不知道英国宫出了个混世魔王。皇后哈哈地笑道：可见这做父母的都是一样，看别人的孩子都是好的，看自己的孩子却这也不顺眼，那也不顺心。照我说，你们家燕堂已经够不错了，你看这满朝文武，有谁比燕堂的年纪还小？你就知足了吧。宋宜春隐隐觉得皇后并不反感自己非议宋默，难道是因为宋默拒绝了辽王求娶讲演之事，让皇后娘娘觉得没有面子？她正好也想找个机会在皇上和皇后面前狠狠地告宋默一状，因而笑道：您是不知道，他从小被他母亲给惯坏了，任性得很，什么事都说一不二。可这世间的不如意的10之8九，哪能什么都顺他的意？他的这脾气呀，远的不说，就说前些日子天恩的大舅兄有个朋友想进5城兵马司，跟他去说，他也不知道为什么正烦着，不仅没帮忙，还训斥天恩，说他目无兄长，不知道规矩。天恩当时臊得满脸通红，到今天也不敢见他大舅兄的面。还有前几天，他絮絮叨叨地说了宋默很多的不是。皇后开始还笑盈盈地听着，后来眉头就紧紧地锁了起来，道：我平时看着燕堂是个十分乖巧懂事的，没想到私底下竟然如此。可见蒋夫人去世之后，她变了很多。如果能让皇后出来面收拾宋默，那就再好不过了。宋宜春想到皇后的手段，笑意就忍不住从眼底溢了出来。可不是，他叹道：他母亲在世的时候，谁见着他不夸一声好孩子？我也不知道他怎么变成了这个样子。偏偏他如今又大长，不仅娶了媳妇，连儿子都有了，我总不能当着他媳妇儿子的面训斥他吗？可他要是长此以往，以后只怕脾气会越来越暴躁，我也不知道如何是好。皇后微微一笑，语气中就带了几分试探，道：要不我找机会说说他。宋宜春心中大喜，脸上却流露出几分无奈，摇着头道：他现在位高权重，只怕等闲人的话他也听不进去，要给他个教训就好。这下轮到皇后心中大喜了，她笑道：这件事我记下了，哪天抽空我教训他一顿。宋宜春感激的道谢，和宋汉退了下去，两人一路无语的出了宫。宋汉忙道：父亲，皇后娘娘那里。宋宜春狠狠地瞪了宋汉一眼，道：不该说的话就别说，不该问的事就别问，你只要既往了，这天下还是皇上的天下，是宫中贵人的天下。宋汉点头，直到回到家中，眉宇间还难掩兴奋。晚上，他和柳红、季红胡天胡地一番后，懒洋洋地使柳红和季红服侍他梳洗。苗安素坐在东厢房的大炕上，不由暗暗后悔，早知道这样，自己就不应该赌气跑到东厢房来过夜的。现在好了，宋汉竟公然地带着柳红和季红歇在了内室。还好自己分了府出来，这院子里又都是自己的心腹，若是还在英国公府，恐怕只要是个有头有脸的管事，都能啐自己一脸的唾沫。念头闪过，他心中一动，季红和柳红不过中人之资，宋汉如果只是喜欢美人，不何不买几个俏丽的丫鬟进来服侍他，非要季红和柳红侍寝不可。或许他只是为了羞辱他而已。想到这些，他心如刀绞，自己的日子怎么就过成了这个样子？难道就没有别的办法了？苗安素默默地垂着泪，季红轻手轻脚地走了进来，苗安素忙掏出帕子来擦着泪水，季红却扑通一声跪在了苗安素的面前，无声地哭了起来。苗安素胸中刚刚涌起的一股恨意顿时化为了流水，他轻轻地扶着季红肩膀，道：你快起来吧，你过几天跟二爷提提，看能不能让他纳了你做姨娘。季红流着眼泪摇头，脱了衣衫，露出白皙圆润的肩膀，上面青一块紫一块，还有咬破了皮的牙印，绝不是正常的欢爱留下来的痕迹。苗安素看得胆战心惊，季红哽咽地道：太太，看在我从小就服侍您的份上，你就做主放了我出去吧，只要不是那私聊妓院，我哪里都愿意。
苗安素咬着唇道：“那柳红，她还做梦哪天能被爷抬了姨娘的呢？”季红道：“一直忍着。”苗安素一夜未眠，直到天色大亮才合眼。可她刚刚睡着，就被一阵喧哗声给吵醒。她心浮气躁地撩了帐子，喝着旁边守值的丫鬟：“这是谁那里嚷嚷呢？”小丫鬟忙跑了出去，折回来道：“是柳红姐姐，说是身子不舒服，让苗嬷嬷去请个大夫。苗嬷嬷说你歇下了，等你醒了再说。”柳红姐姐就哭了起来。她一面说，一面小心翼翼地打量着苗安素的神态。苗安素气得差点吐出口血来。不过是服侍了宋汉几夜，小丫鬟说起柳红的事就畏畏缩缩的了。这样是让宋汉继续这么胡闹下去，这个家里哪里还有他的立足之地？他叫了苗嬷嬷进来，道：“柳红不是说不舒服吗？免得病气过到别人身上了，你带上几个人，把她送到田庄上去休养好了。”苗嬷嬷笑屈悉应是，但不到2炷香的功夫，苗嬷嬷神色尴尬地走了进来，低着头道：“夫人。”柳红身边的小丫鬟跑去给二爷报信，二爷派人过来，把柳红接到外院去了。苗安素只觉得口中一甜，眼前一黑，昏了过去。待他醒来，已是掌灯时分。苗嬷嬷和季红都焦虑地围在他的身边，却不见柳红和宋汉。他不由恨恨地咬了咬牙，如果是哪家大户人家新进门的媳妇屋里出了这样的事，大可找婆婆论理，她却没有婆婆。不仅如此，她还早早地被分了府，这样的委屈她找谁说去？娘家不喝了她的血就是好的，出头的事是指望不上的。宋末她连国公爷的死活都不敢，更不要说管他了事了。窦昭她不由踌躇起来，蒋琰双居大闺，窦昭都能善待她，帮她找了个婆家，可见窦昭是个心底慈善之辈。而且窦昭是嫂子，而且是宋家的宗父，她有什么事求嫂子出面也说得过去。想到这里，她觉得呼吸都顺畅了不少，挣扎着爬了起来，道：“你们备了马车，我要去英国公府。”苗嬷嬷和季红一愣，季红迟疑道：“这么晚了，要不您明天再去？我听说世子爷身边没有妾室，也没有通房，下了衙就回正院。苗安素毕竟是做弟媳的，要避些嫌，现在就去。”苗安素却是一刻也等不得了，悄悄的：“别让二爷知道。这个家到底是宋汉，他要发起狠起来，把他们主仆都软禁起来，那可就真是叫天天不灵活，叫地的不应了。”苗嬷嬷和季红不敢不从，一个去安排轿子，一个服侍苗安素梳洗打扮，去了英国公府。元哥过了周岁，就突然能走了。宋末想到三皇孙还需要人抱着，就觉得自己的儿子不是等闲之辈。他想到过些日子就要入秋了，让在暖阁里砌了一个大炕，足足占了暖阁的2/3的面积。他每天下了衙就带着元哥的在炕上练习走路，一边练习还一边鼓励元哥：“你可真行，我没见过比你走得更稳当的孩子，你以后一定是个习武的天才。你舅公据说1岁过了2个月才会走，你比他走得还要早，可见大长以后会像你舅公似的是个大英雄。”元哥也不知道听不听得懂，反正每次宋末这么说的时候，他就停下脚步，对着宋末咯咯的笑。窦昭拿着帕子站在炕边，笑得直不起腰来。宋末下衙之后，他就无所事事，沦为了端茶倒水给元哥擦汗的婆子。窦昭一家人正高兴着，听小丫鬟禀苗安素求见，宋末的眉头立刻皱了起来，不耐地道：“他来干什么？难道就不知道事先送个帖子来？英国公府又不是菜园子，谁想进就进，想出就出。”小丫鬟吓得瑟瑟发抖，大气也不敢出。窦昭想着两人毕竟是妯娌，又没有什么下戏，他找上门来，自己总得顾着大面才是。他笑着吩咐小丫鬟：“请二太太去花厅里坐。”然后对宋末解释道：“我先去看看，若是他说出什么不中听的话，或是做出什么不靠谱的事，我也不会由着他胡来的，这一点你应该信得过我才是。”宋末不过是气他来的不是时候，道：“少和他啰嗦，快去快回。”知道了。窦昭笑着捏了捏宋末的手，这才去了花厅。苗安素正呆呆地坐在花厅的太师椅发着愣，听到动静忙站了起来，屈膝和窦昭见礼。窦昭这才发现他的眼睛红红的，像是哭过了似的。他不知道缘由，自然不能随便搭腔，装作没有看见似的，笑着吩咐丫鬟重新给苗安素沏茶。苗安素忙道：“不用，我也不过是刚刚坐下来。”窦昭出门不过是抿了抿鬓角，换了件被子，知道他所言不虚，也不坚持，开门见山的笑道：“你这么晚了过来找我，可是有什么要紧的事？”他不提还好，他这么一提，苗安素想到进门，他问丫鬟窦昭在干什么，丫鬟告诉苗安素，窦昭正和宋末在暖阁里逗孩子，苗安素的眼泪就忍不住又落了下来，
把宋汉如果抬举他的丫鬟和他打擂台的事讲给窦昭听。窦昭听着心火蹭蹭的直冒，这个宋汉真是一滩烂泥，从前还不觉得，现在越是越看越觉得腻味。还好宋墨一早就想办法把他分出去当过，他这要是还赖在英国公府，把英国公府的家风都带歪了，他又觉很是为难。如果他是宋汉的包嫂，蒋夫人不在了，不要说他亲自带人去教训宋汉一顿，就是他做主把那个叫柳红的丫鬟卖了，也说得过去。可现在他只能道，要不你跟国公爷说说，子不教，父之过，有国公爷在，也轮不到我们这做兄嫂的出面啊。苗安素何尝不知，可国公爷向来瞧不起他的出身，从不正眼看他一眼，他去求国公爷，那岂不是自取其辱？苗安素又哭了起来。嫂嫂，您看见过谁家儿子和媳妇置气，公婆向着媳妇的？这倒也是，就算是向着媳妇，也不过是面上的事，和稀泥似的，快点把事态平息了事。苗安素又没个能让英国公府忌惮的娘家人。窦昭真心道，这人病了要对症下药，这怎么过日子？也一样的讲究对症下药。如果是个好女色的，你给她屋里安置几个模样出挑的，言明了谁要是能先怀上子嗣，就抬谁做姨娘，让他们窝里斗去。可照你说的，宋汉不过是要气你，我也不知道该怎么办好了。这件事还得你自己拿主意。苗安素听了，神色间难掩失望，茫然的在花厅里坐了快半个时辰，这才起身告辞。窦昭立刻把这件事告诉了宋墨。宋墨听着冷笑道，我一直就想不透，他怎么这么能忍，原来是找到了个发泄的地方。也好，修身齐家贫，国治天下，他连自己后院的事都没个章程，又怎么能建功立业？我们袖手旁观的站在岸上看笑话就是了。窦昭点头，不由为苗安素叹了口气。没几日，4条胡同就传出苗安素生病的消息。接着苗家的人来探望，发现苗安素身边只有季红在服侍，却不见另一个大丫鬟柳红。苗母生疑，悄悄地问陪嫁的嬷嬷。陪嫁的嬷嬷原本就觉得宋汉之所以敢欺负苗安素，就是因为苗安素太老实的原因，她添油加醋地在苗母耳边嘀咕了一番。苗母气得差点倒仰，甩手就去了前院的书房。柳红正站在台阶上指使着几个小丫鬟打扫院子。她穿了件苗安素陪嫁的桃红色绣折枝花的比甲，还戴了只苗安素陪嫁的赤金略子。苗母差点昏过去，这可她亲手给女儿置办的。她3步并作2步，上前揪住柳红的头发就是几巴掌。柳红吓得尖叫。书房里的小厮是服侍宋汉的，见状忙上前将2人拉开了。苗母嚷着要把柳红卖了，柳红哭得如梨花带雨。宋汉怒不可遏，对苗母道，也好，你把你女儿的陪嫁带走的时候，也记得把你女儿一起带走。苗母傻了眼，道，我女儿可是皇后娘娘做主嫁给你的。宋汉冷笑道，不是你们家不满意我这女婿吗？怎么反倒是我的不是了？苗母见他一副毫不在乎的样子，顿时泄了气。苗安平却不管这些，上前就要打宋汉。宋汉退后一步，扶着柳红转身进了书房。苗安平反被宋汉身边的小厮给打了一顿。苗家怎吃得下这样的亏？用门板把苗安平抬放在了宋汉的大门口。看热闹的人把4条胡同都给堵死了。宋三太太对窦昭道，你说这是个什么事啊？还是快点给燕堂报个信，让他派人把姓名苗的给关起好了。窦昭好笑，别人都不出头，偏宋三太太做好人。他笑道，金吾卫是皇上的护卫，又不是世子爷的护卫，三太太如此急公好义，不去顺天府报案，跑到这里来有什么用？我看与其求世子爷出面，三太太还不如求国公爷出面。毕竟英国公府是国公爷的，丢脸也丢的是国公爷的脸，我们世子爷不过是做人儿子的。宋三太太被噎得半晌都说不野话来，沉着脸走了。正在窦昭那里做客的郭氏担忧地道，他会不会去你公公那里告状啊？在家从父，出嫁从夫。窦昭不以为意地笑道，我听我夫君的，天经地义，难道我公公还能说我不是不成？郭氏想想也是这个道理，他不由腼腆地道，还是我的胆子太小了。白姨娘前几天刚刚诞下了数次子，这已经是白姨娘生的第2个儿子了。窦昭道，柿子捡软的捏，我们若是自己什么都不敢说不敢做，别人又怎么会把我们放在眼里？郭氏若有所思地低下头去。暖阁那边传来品元和元哥欢快的笑声。窦昭笑着拉了郭氏，走，我们去陪孩子玩去，别为这些糟心的事怠慢了孩子。郭氏笑着应好，和窦昭去了暖阁。苗安素躺在床上，眼泪流成了河，问自己的乳娘，
我若是想和宋汉和离，不知道要找谁。他和宋汉是御赐的婚姻，想和离，恐怕没那么简单。苗安素的乳娘吓了一大跳，忙道：我的好太太，您可千万不能有这样的念头。您要是和离了，吃哪里住哪里？您别看苗家舅爷现在闹得欢，可您若是大闺，他却是第一个不容您的。苗安素何尝不知，只是心里不止一次地冒出这个念头来。他一时没注意说了出来。外面传来一阵喧哗声，苗安素的乳娘听了直皱眉，道：我去看看。苗安素无精打采地嗯了一声，乳娘很快就折了回来，她的脸色铁青，道：柳红那丫头真是越来越不像话了，不过是一时有事，灶上的把热水送迟了些，她就发作起来，也不看看自己是什么出身，狐假虎威，小心被闪了腰。苗安素闻言发起愣来，乳娘吓了一大跳，慌张地推了推苗安素：您这是怎么了？我没事。苗安素回过神来，越发觉得心中所思有道理，低声道：乳娘，您说柳红从前也不是这样的不懂事，怎么突然间就张狂的没边没际了呢？乳娘愤愤不平道：这些青骨头给他几分颜色，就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了。您别伤心，看我怎么收拾他。不，苗安素道：我不是这个意思，我是说柳红又不是第一天服侍宋汉，怎么突然间像变了个人似的？是宋汉许了他什么？还是他决定从此就跟在宋汉身边了？宋汉是个冷酷无情之人，连季红都要知道，他怎么就那么笃定宋汉会待他与众不同呢？这其中肯定有问题。乳娘想不出来为什么。苗安素让乳娘去叫了季红进来，单独和季红说了半刻钟的悄悄话。季红犹豫片刻，点了点头。没几日，他告诉苗安素，二爷许了柳红做姨娘。苗安素嗤笑道：宋汉的话他也相信，他可别忘了，宋汉想抬她做姨娘，我不答应，那就只能去求公公。公公是那种将丫鬟婢女放在眼里的人吗？季红困惑地道：可我看柳红的样子十分肯定。一时间两人都沉默起来，自己选的陪嫁丫鬟是怎样的性子，没有谁比苗安素更清楚了。如果说季红因为忠心耿耿而显得有些木讷，那柳红就是机敏极致，显得过于伶俐。没有十足的把握，他又怎么会如此不顾后果的帮着宋汉打自己的脸呢？难道是柳红抓住了宋汉的什么把柄？苗安素眼睛一亮，对季红道：你一定是想办法查清楚柳红凭什么觉得自己一定能当宋汉的姨娘。季红点头，可一直到起了秋风，他也没有任何收获。辽王却从辽东回了京都，正拿着个车逗着儿子玩的宋墨听到这个消息有些意外，笑着对窦昭道：看来辽王不容小视啊。那当然，前世他可是皇帝，但前世他中途并没有回来。那他为什么会回京都呢？是因为这一世和上一世的情况有所变化，让他不得不改变原来的计划。窦昭觉得对辽王怎样小心都不为过，他叮嘱宋墨：你小心点，我们和辽王现在还没有翻脸呢。宋墨笑着安慰他：我会见机行事的。窦昭还想嘱咐他几句，元哥扑了过来，抱着宋墨喊着求求。宋墨忙笑抱起了儿子，对窦昭道：我们去玩居去，别再说这种扫兴的话了。元哥直到周岁还不会说话，可一过周岁里，他就像开了窍似的，不仅会喊爹爹，而且还会对着身边服侍的人招手，说着你来，然后指了茶中要喝水，指点心要吃食，让宋墨激动的一夜都没有睡。第二天不无得意的对一直担心元哥是不是有什么问题的窦昭道：我就说我的儿子很聪明，他这是不鸣则已，一鸣惊人。你就是喜欢杞人忧天，让我也跟着白白担心了半天。窦昭含笑不语，听着他抱怨，心中却是又酸又楚。前世魏廷瑜从来不管孩子，他的两个孩子到了快2岁，说话说得非常清楚的时候才开始喊爹爹。这一世宋墨下了牙就陪着元哥，他的孩子不会喊娘，先会喊爹，他别过脸去，眨了几下眼睛，这才回过头来，重新给了宋墨一个灿烂的笑脸。宋墨告诉元哥怎么玩车，元哥站在一旁拍着小手，车一下落下，就屁颠屁颠地跑过去捡起来递给宋墨。宋墨让他也踢2下，他就跑到窦昭身后躲起来，探着小脑袋打量着宋墨。若是宋墨板着脸，他就招着服侍他的乳娘招手说着你来你来，乳娘笑盈盈地走了过去，他不是要喝水就是要吃点心。若是宋墨满脸是笑，他就会指着车对宋墨道着求求求求，意思是让宋墨继续蹴车。宋墨开始笑呵呵地蹴着车，几次下来突然大悟，哭笑不得的对坐在一旁做针线的窦昭道：感情这小子是让我蹴车给他看啊，我成咋耍的了？窦昭呵呵地笑。元哥不明白父母为什么笑，但笑就代表着善意。
他咯咯地捡了球，讨好般地送到宋墨的面前，睁着乌黑亮泽的大眼睛看着宋墨。宋墨的心顿时软得一塌糊涂，蹲下来抱着元哥就亲了2口。元哥咯咯地笑，可爱极了。宋墨接过元哥手里的狙，笑道：看好了，爹爹醋狙给你看。他把醋踢得高高的，几顶要打到城辰了。元哥拍着小心，又是笑又是蹦的，欢快的像只小鸟。武姨看着，站在门边犹豫着，不知道是进去还是退出去好。窦昭就朝着他点了点头，武姨这才笑着走了进来，拿出了一张大红的拜帖。世子爷，辽王府的耿立耿先生替辽王给您下帖子来了，说是9月12在辽王府宴，请您和夫人、大爷一起过去赏菊。辽王并不是一开始就在辽东就藩，而是出宫后在京都住了2年才前往辽东。他在京都的宅子也一直由宗人府帮着照看着。窦昭觉得宴舞好宴，可辽王宴请却不好不去，特别是不知道他会在京都待多长的时候，一次可以找借口推脱，2次、3次呢。他想了想，对拿着帖子沉思的宋墨道：藩王结交朝臣是大忌，特别是像你这样虚位进宫的卫所都指挥使，这件事你要不要跟皇上说一声？如果皇上能表露出哪怕是1分不悦，宋墨就有借口不去参加辽王的宴请了。宋墨笑道：皇上那里自然是要打招呼的，要不然你以为我怎么会几乎没有什么应酬？我这是要向皇上表忠心呢。不过辽王那边这些天做一些什么？宴请哪些人？最先给谁送的请帖？之后又给哪些人送了请帖？都要查清楚才行。说到这里，他沉吟道：还有宋汉那里，皇后可不是那种喜欢东家长西家短的人，她这样抬举宋汉，我就不相信她没有自己的小算盘。窦昭不住地点头。翌日清早，杜维就把辽王进京后的一举一动都查得清清楚楚，摆在了宋墨的案头。宋墨先看了情报，才回内室和窦昭、元哥用早膳。窦昭问他，杜维都说了些什么？宋墨一面夹了块肉松喂给元哥，一面道：他请的都是些皇亲国戚，按着年幼送的请帖，倒看不出来什么不妥的。他昨天人还没有进宫就递了帖子进宫，如果没有意外，皇上今天下了早朝就会如见他。到时候就看太子会不会在场了。如果太子在场，那至少证明皇上虽然宠信辽王，但头脑还是很冷静理智，依旧如往昔一样维护着太子的储君地位。如果单独的见辽王，甚至是撇开了太子，和皇后一起见辽王，太子的地位就会变得微妙起来。窦昭也明白这一点，他送宋墨出门的时候，不禁轻轻地拍了拍宋墨的手，宋墨笑了起来，见丫鬟婆子都远远地跟着，转过身去，飞快地窦昭的脸上啄了一下，这才上了轿。窦昭脸火辣辣的，半晌才神态自若的去了英国公府正院。皇上不仅单独的见了辽王，而且对前来提及辽王宴请的皇亲国戚笑道：我不过是想儿子了，招他回来叙叙，他也不过是想见你们这些叔伯兄弟，你们也不用跟他客气，他这几年在辽东又是贩皮子，又是挖蚕采珠，赚了大钱，你们只管让他好吃好喝的招待你们。淮南王等讪然笑着，应氏都很有眼色地转移了话题，问起皇上辽东这几年都有些什么生意好做，辽王赚了多少钱之类的话题。皇上显然被辽王取悦了，谈意颇浓，不仅转述起辽王给他说的那些辽东的奇闻趣事，而且还说起高丽等地的风土人情来。淮南王等哪一个不是察言观色的主，笑吟吟地顺着皇上的话说，逗得皇上笑声不断。宋墨站在众人的最后面，垂下了眼睑。东宫的太子却急得团团转，他焦虑地问崔义俊：我该怎么办好？崔义俊此时没有了半点贪小便宜时的猥琐，而是不动如山地道：殿下，曾先生临终前是怎样嘱咐您的？你是国之栋梁，只要您不动，就没有人能动你分毫。曾先生是指已去世的三朝阁老曾一芬。太子想到曾一芬临终前那殷切的目光，他的心渐渐平静下来，走到了大书案前，挥笔连写了10个人字，然后深深吸了口气，这才去了太子妃那里。崔义俊默默地把太子写10个人烧成了灰烬，这才叫了小内侍进来打朝书房。辽王很高调地出现在了京都，今天去这家串门，明天去拜访那个。等到9月12那天，辽王府门口更是车水马龙，他请的人一个不落的全来了。辽王并没有带辽王妃同行，但将自己的长子带回了京都，他带着自己5岁的长子在大厅门口迎客，内院则由3公主帮着待客。窦昭一下马车，就看见了紧跟在宁德场主公身后的苗安素，他很是惊讶，今天来的不是超品的夫人，就是1、2品郡主。苗安素并没有告命。苗安素望着满眼都是穿着大衫霞帔的贵妇人，也很是不自在。
他悄声向窦昭解释，昨天快掌灯的时候，辽王府才派人给我们下了帖子，说是之前不知道二爷已单独开府，只给公公和大伯送了贴了过去。我觉辽王爷不过是客气话，可二爷却非要来不可，还说这是辽王爷抬举他，能来参加辽王的宴请，他以后在锦衣也说得起话来。我只好跟着来了。窦昭一向和苗安素相安无事，苗安素用这副口气和他说话，他觉得有些不习惯，笑道，难怪我之前没有听说你们要来，不过既然来了，就好好的欣赏一下辽王府的菊花。我前几年从丰台花市淘到了2株墨菊，据说就是从辽王府出去的花匠养出来的，可见他们府里有养菊的高手。我这次来也正准备见识见识。七平夫荣，宋汉没有功名权势，别人也就没把苗安素这个做妻子的放在眼里。苗安素深知这个道理，趁机就跟上了窦昭。嫂嫂，我和你一起吧。这些人我一个都不认识，走路都不知道先迈哪条腿好。窦昭笑道，那你就应该像刚才似的跟着宁德长公主，才能他老人家出身高贵，气度雍容，你跟着他老人家，那才是无论如何也不会出错呢。苗安素能感觉到窦昭对他的疏离，他神色微暗，勉强的笑了笑。正巧长兴侯夫人走了过来，窦昭装作没有看见似的，笑着上前和长兴侯夫人打着招呼，随后两人说说笑笑的并肩进了花厅。待给三公主见了礼，窦昭坐到了宁德长公主的身边。宁德长公主悄悄地指了苗安素身边一个穿着玫红色妆花比甲的女子道，那是谁？你可认识得？突然发现到了我这个年纪，连生病想休息都成了一种奢望。窦昭顺着宁德长公主指的方向望过去，看见了个15、6岁做丫鬟打扮的女子，杏眼桃腮的，颇有几分姿色，只是面生得很。我也不认识。他笑道，不过她既然跟弟妹，想必是弟妹身边服侍的。您怎么注意起这丫头来？要不要我帮着去问问？那倒不用。宁德长公主道，你刚才没来的时候，苗氏跟在我身边，我是看她说话行事不像是个寻常的丫鬟，可苗氏待她却又淡淡的，我就猜她会不会就是那么为让宋家丢脸丢到大街上的。苗氏也太绵柔了些，这样的人就算是拿捏不住，也不应该带出来应酬，这不是长他人志气，灭自己威风吗？也难怪宋汉不把她放在眼里了，非常的不满。窦昭没有搭话，只得朝着宁德长公主笑了笑。宁德长公主皱眉，还欲说什么，花厅的人渐渐多了起来，有人过来和宁德长公主打招呼，宁德长公主无暇和窦昭说话，这个话题就这样接了过去。窦昭松了口气，随在宁德长公主左右，一块坐席，一块听戏，一块赏菊，从不单独行动。苗安素暗暗奇怪，悄声问窦昭，嫂嫂不是说要仔细看看辽王府的菊花吗？要不要我帮你服侍长公主一会儿？毕竟是来做客的。窦昭笑道，看菊花有的是机会，若是在这么多长辈因爱失礼，不免有些轻浮，让人小瞧。苗安素恍然，也跟着窦昭行事，惹得三公主对宁德长公主笑道，您看您两个侄孙媳妇对您多少恭敬啊。宁德长公主呵呵的笑，看苗安素目光却显得很是冷淡。苗安素心中苦涩，但还是硬着头皮跟着宁德长公主。除了他们，她既不认识别人，别人也无意认识她，一转身好像还有人对她指指点点似的。她好不容易熬到了散席的时候，有辽王府的小丫鬟过来悄声对窦昭道，夫人，英国公世子爷说他在门外等您。窦昭笑着点头，赏了那小丫鬟一个分红，待送走了宁德长公主之后，才辞了苗安素，出了垂花门。苗安素笑盈盈地送走了窦昭，自家的马车却不见踪影，身边却陆陆续续的有人离开，她孤零零地站在垂花门口等了半晌，眼看着辽王府的丫鬟拿着扫帚站在一旁等着收拾院子了，自家的马车才姗姗来迟。她不由恼道，怎么这么晚才过来？马车夫不敢应诺，畏畏缩缩地给苗安素行礼，宋汉却从马车里探出头来朝他喝道，哪来的这么多话，还不家去？苗安素只得把满腔的不满和委屈咽了下去，自己踏着脚蹬上了马车。窦昭和宋墨此时却已经快要到家了，宋墨正一面帮窦昭按着肩膀，一面和宋墨说着话，累了吧？好在他10月初1就得起回辽东了。窦昭伏在宋墨的膝头，舒服地闭着眼睛道，累倒不累，就是心里膈应的慌，不想和辽王府的这些人虚与委蛇。然后他问起辽王来，我们没有带元哥过来，他没有说什么吧？问了。宋墨调整了一下姿势，让窦昭靠得更舒服些，道，我说孩子太小，怕到了熟悉的地方受到惊吓，他倒没说会。窦昭的心这才落下来。谁知道没过2天，宋宜春告诉宋墨和窦昭，他将在英国公府回请辽王。
宋墨面无表情地盯着宋宜春，道：你知道不知道你在说什么？辽王是藩王，你就不怕太子心中不快？还是你觉得反正英国公府以后是我的，是好是坏都与你无关？要不这样，你这就进宫去跟皇上说，你要提前把爵位传给我，那英国公府倒霉的时候，你估计可以幸免遇难。宋家春人气的脸红脖子粗，喝道：你这孽子，皇上都没有说什么，偏你要跳出来说三道四的，也不看看别人眼里有没有你。你不喜欢，大可不待在家里。宋墨就真得跟着窦昭和元歌去了嗣后胡同串门。江南新上贡的糯米，宋墨也得了几斤。他见年纪大的人多喜欢吃糯食，送了一半到祖母这里。他们去的时候，祖母正和红姑用新磨的糯米和刚腌制好的桂花糖在做汤圆，洗了洗手，穿着个围兜就迎了出来，高声地吩咐身边服侍的丫鬟婆子：快，还不去把前天六太太送过来的点心拿出来给元歌尝尝。窦昭很是意外，笑道：六伯母来过了。祖母笑道，说是过来给我请安，还带了很多吃食过来，有几件点心据说还是宫中御赐的，看着就好吃，我让人收了，等你们过来拿出来给元歌吃。御赐的点心对别人说来很稀罕，对常在宫中走动的元歌算得上什么？可祖母的心情却让人心里暖暖的。宋墨上前扶了祖母，一面往堂屋里去，一面和他老人家寒暄着：我们有几天没来看您了，您这些日子可还好？家里有没有什么要添置的？都好，都好。祖母望着宋墨，欢喜从眼底溢了出来。宋墨真是和长辈有缘。窦昭不无妒忌的想，抱着元歌进了堂屋。晚上，得了信的窦世英和窦德昌过来吃饭，大家说说笑笑的，直到掌灯时分才散。可让窦昭和宋墨没有想到的是，英国公府这个时候才散席。他们和宋辽王出门的宋宜春、宋汉碰了个正着。辽王上前就朝着宋墨的肩膀一拳，并笑道：你这小子，就算我们不比从前，你也不用躲我躲得这么明显，你也太让我伤心了。不过我可不是为了等你才逗留到现在，而是在宫里被母后问东问西地来晚了，你不必多心。前世窦昭曾远远地见过一次辽王，虽然没有看清楚辽王，但那时候的辽王给他的感觉是威严霸道，还有喜怒无常的神秘莫测。而此时的辽王年轻豪爽，语言风趣幽默，让人如沐春风。他飞快地缩了一眼辽王后，就立刻垂下了眼睑，屈膝行礼，站到了宋墨的身后。宋墨却有些不上道，他恭敬地给辽王行礼，道：那时候是不懂事，现在知道君永远是君，臣永远是臣，不免有些惶恐。你是知道我的性子的，最怕这些纷争了，只好躲出去了。少来。辽王大笑：你是怕事的人吗？我看只怕是对我有所不满才是。他说着，伸手就要揽宋墨的肩膀。宋墨却突然转身，吩咐窦昭：王爷的王妃没有过来，你带着元歌先回屋吧。正好错过了辽王伸过来手臂。事情好像只是个巧合，却未免太巧合了。宋宜春怒目上前，低低地喝了声宋燕堂，警告之意明显。算了算了，你也别教训燕堂了。辽王全然不介意地挥了挥手，显得十分大度，道：我也知道今日不同往昔，有些事是再也回不去了。他说着神色一暗，我这次本来就不应该回来的，王爷误会了。宋宜春忙道：皇上和皇后娘娘可都盼着您能进京来瞧瞧他们呢。不说这些了。辽王笑着打断了宋宜春的话，很快恢复了之前的爽朗，指着玩累了在乳娘怀里睡着了的元歌笑道：这个是你的长子吧？听说乳名叫元歌，和皇兄的三儿子是一前一后出生的，名字还是父皇给取的。你倒是个有福气的。那天没有见到他，解下了腰间的一块玉佩递了过来，这个就给元歌做见面礼好了。我们以后还不知道什么时候会再见，你陪我喝2盅。他转身朝走进了英国公府，我正好有想问问你和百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闹得沸沸扬扬的，连母后都知道了。宋墨想了想，跟着进了府。宋宜春和宋汉见状，忙簇拥上前。窦昭目光一扫，看见了低眉顺目的站在小司中的刘璋，他瞥了刘璋一眼，往仪制堂去。等他拐过仪门时，朝后看了一眼，刘璋也不见人影。窦昭微微点头，带着元歌回了内室，帮元歌洗澡，为他喝了羊奶，哄他睡下，耳边隐隐响起2更的鼓声。窦昭隐隐有些不安，问若彤：世子爷还没有回来吗？没有。若彤道：西厢院那灯火通明的，酒宴还没有散呢。窦昭沉思片刻，吩咐若彤：你去请了陈先生过来。若彤应声而去，大约过了1炷香的功夫，领陈曲水进来。窦昭悄声把宋墨在西厢院陪辽王喝酒的事告诉了陈曲水，并道：夏敛刚才护送我们回来的，
他总不能寸步不离地跟在世子爷身边。您让段公义和陈晓峰他们想办法悄悄地潜入西厢院，别让世子爷一个人落了单。陈曲水大吃一惊，立刻意识到了现况严峻。他顾不得年事已高，小跑着出了正院。窦昭就坐在间窗的炕上打着烙子，等着宋墨。过了几刻钟，陈曲水折了回来，他的表情有几分怪异地道：夫人，陆明不知道什么时候回了府，也就是说宋墨身边有人在暗中保护他。窦昭念了声阿弥陀佛，随后感觉到了不对。宋墨什么时候把陆明给召了回来？他为什么要把陆明给赎回来？要知道陆明是负责帮宋墨训练死士的。窦昭想了想，对陈曲水道：世子爷不是那种无的放矢之人，他秘密调了陆明回来，肯定是要防着辽王和英国公，烦请你再去跟段师傅他们交代一声，务必要保证世子爷的周全。夫人放心，我这就再去叮嘱段公义他们一声。陈曲水道：除了陆明，段公义他们还发现了常护卫，他也带着一帮人躲在暗处。段公义说，其中有几个绝顶高手，面生得很，他怀疑是辽王爷的人。窦昭就知道事情没这么简单，他不收眉角一挑，冷笑道：姓常的真是活得不耐烦了。之前是因为看他这人没什么大能耐，英国公又把他当左膀右臂般的依重，觉得与其收拾了他，英国公又找来个更厉害的人，会给我们添乱，才一直没有动他的。他倒好，一心一意地做起英国公狗来，连柿子也敢咬。他说着，神色渐渐严峻起来。陈先生，突然多了几个绝顶高手，段师傅和陆明联手，可有把握把人给留下来？陆明也发现了那几个人。陈曲水道：来之前我和陆明、段公义碰了个头，留下来有点困难，可若是生死不论，却能放手一搏。宋墨在明，陆明在暗，陆明这是要窦昭拿主意呢。窦昭笑道：那就放手一搏好了，纵然拿不下那几个面生的绝顶高手，也给我趁乱把那个姓常的收拾了。陈曲水笑着应是，这才退下去。窦昭心中还是觉得有些不安，好像要挥拳打过去，却完全不知道对方的智使的弱点在哪里，不过是个蛮劲罢了。他在屋里来来回回的慢慢走着。如果他是辽王，遇到像宋墨这样阻扰他大事的人，他又会怎么做呢？杀了？不行，宋墨出身显赫，又是朝廷命官，后果太严重，那就只能是陷害、贪墨。一来宋墨从不贪墨，二来栽赃也是个技术活，牵扯的人太多，就算是成功，以宋墨的身份地位，皇上说不定私下一笑了之，明面上把宋墨叫去狠狠地教训一顿完事，万一事情败露，却会暴露辽王的野心，风险太大。谋逆贼通常都不敢喊捉贼，有什么办法能让宋墨从金吾卫都指挥使的位置落马，而又让皇上心生厌恶？从此再不用他呢。窦昭坐在临窗的大炕上，细细地喝着茶。品行，只有宋墨的品行出了问题，再也得不到皇上的信任，辽王和皇后才有办法把宋墨挪开。不错，只能这样。上一世，宋宜春诬陷宋墨母校期间与蒋母的婢女通奸，不就是用的这一招吗？他怎么没有想到这一点？是因为之前他已破了这一招吗？窦昭哎呦一声站了起来，来不及多想，高声地喊着若珠，你去把刘璋悄悄地给我叫过来。又吩咐若彤，你去请了陈先生过来。两人飞奔而去。刘璋在内院，先到。窦昭问他，宋汉过来陪客都带了些什么人过来？刘璋恭敬地道，除了2个护卫，再就是2个小厮，2个赶车的车夫和二太太，及二太太的2个婢女，2个随车的婆子，2个护卫和车夫。随车的婆子都照规矩在教厅旁的暖阁歇着，2个小厮也被拦在了二门，只有2个丫鬟跟着二太太去了内院。二太太过来了，窦昭有些意外，按道理他们没有婆婆，她过来应该来给自己问安才是。之前她不在家也就罢了，可她现在回来了，苗安素却依旧没有影子，是回去了，还是不知道自己回来了？刘璋细细地道，二爷和二太太好像都不知道世子爷和您去了嗣后胡同，二太太见您不在家，辽王那边又不带女眷，就准备回去。二爷嫌二太太多事，把二太太丢给了国公爷的通房杜若，二太太气得脸都白了，可国公爷在旁边又不敢说什么，只好随着杜若去了后罩房，到现在还在后罩房里由杜若陪着呢。让一个没名没分的通房去陪正妻，这种打脸的事还就真是宋汉做派。窦昭道，二太太不知道我回府了吗？刘璋沉吟道，小的不知道。他的话音刚落，陈曲水走了进来。窦昭朝着陈曲水颔首，示意他在一旁的太师椅坐下，继续对刘璋道，你速去看看二太太都在干些什么，带了哪2个丫鬟进府服侍。
这两个丫鬟和杜若都在干些什么？刘璋应诺，给陈曲水行礼，跑了出去。窦昭就把自己的担心告诉了陈曲水。陈曲水笑道：这可是英国公府啊，陆明他们还在暗中盯着呢。窦昭不以为然，道：上前还是在世子爷母校内呢。出奇制胜，辽王不可能到英国公府来，就是为了喝顿酒，和世子叔叔就要知道，他们之间若是撕破了脸，那可就是不死不休的局面。陈曲水还要争辩几句，可是想到之前发现在宋墨身上的事，说是匪夷所思，一点也不为过，那再发生点出乎意料的事，也就不那么让人惊诧了。窦昭道：我们先看看刘璋都打听到了些什么。陈曲水点头。两人说起窦德昌的乡试来。您今天去嗣后胡同，七老爷都怎么说？作为屡试不第的举子，陈曲水特别关心这一类的事。什么也没有说。窦昭也很关心，但因为有前世的印象，却并不焦虑。我想着考都考了，再问也没什么意思，又怕12哥没考好，不愿意提，所以也没有问。陈曲水不免有些失望，道：听说今年北直隶乡试的题目是明明德，止于至善，南直隶乡试的题目是忠者。天下之正道，都是做烂了的题目，想出采集不容易。等到10卷出来，我倒要仔细读读两直隶的会员卷。窦昭呵呵的笑。刘璋跑进来回话：二太太一直待在后罩房，说坐在那里哭等，睡着了，您回来。也没有个人做主通报一声。至于二太太带进府的两个丫鬟，一个叫季红，一个叫柳红的，两人也都没有乱跑，一直在后罩房里服侍着二太太。柳红，苗安素又带了她出来应酬。宋汉可真是不遗余力地打击苗安素啊。窦昭不放心，悄声对陈曲水道：你让段公义去看看苗氏和他的两个丫鬟及杜若，是不是还待在后罩房里？最好是派人注意他们的动向。世子爷身手不弱，暗处还有陆明，我倒不怕，怕就怕他们从我们容易疏忽的地方动手。之前陈曲水觉得胸有成竹，刚才听了窦昭的一番分析，他心里也有些没底了，急急地起身走了。段公义见几个人中只有他年纪最大，朝着陆明打了个暗哨，把人交给了陆明，亲自去扒后罩房的瓦。斗室内一盏如豆的桐油灯，3个丫鬟打扮的漂亮女子正围坐在屋里唯一一张架子床前，安静地打着烙子。架子床帐围低垂，看不清楚里面的情景。看样子苗氏好像歇在帐子里，不过窦昭既然嘱咐过，最好还是亲自看一眼的好。段公义想了想，怕惊动了常护卫带的人，把手中的瓦块捏碎了，当地一声打在了对面厢房的窗棂上。是谁？住在对面的丫鬟起身查看，把后罩房的弱度惊动了。他举着灯出来查看。怎么了？那丫鬟神色有些惊恐地道：我听到有人不停地叩我的门。院子里静悄悄的，一个人也没有，屋檐下挂着的一盏大红灯笼孤零零的在风中摇拽。两人齐齐打了个寒战。那丫鬟声音都变了：杜若姐姐，不会是有鬼吧？你让我今天晚上跟着你睡吧。她拔腿就往杜若那边跑。杜若忙道：不行，二太太在我屋里歇着呢，那你让我也服侍二太太吧。那丫鬟颤颤巍巍抱着杜若的手不放。这我可做不了主。杜若没有办法。听到动静的季红走了出来，温声道：这是怎么了？那丫鬟又像抓了根救命稻草似的抓住了季红，求季红答应让她也服侍苗安素。宋汉不把苗安素当人，季红更发不敢得罪西厢院的丫鬟，而且他记得这个丫鬟好像和杜若一样是国公爷的人，因而笑道：那你记得别出声。那丫鬟谢了又谢，由杜若陪着回房穿戴整齐后，和季红几个一会儿守在床前打着烙子，没把人引走，反而又多出一个碍手碍脚的了。段公义悔之不及，正想着用个别的什么法子把几个丫鬟调开的时候，只见那个叫柳红的丫鬟站了起来，伸着懒腰道：我要去茅房。杜若笑道：外在黑灯瞎火的，姐姐就有屋里用马桶吧，我帮你倒去。柳红听着瞥了他一眼，道：我们二太太在你屋里歇着，我怎么好用你屋里的马桶？杜若脸一红，忙道：那我陪你去茅房吧，免得你找不到地方。不用了。柳红拉季红：我知道地方，你们不用管我，免得二太太醒了连个端茶倒水的人都没有。说完也不待杜若和季红开口，径直撩脸走了出去。杜若不免有些讪讪然。季红忙道：你别放在心上，他就是这个个性。杜若勉强地笑了笑，道：我知道，他就是那个让你们二太太没脸的丫鬟。这下子换季红尴尬了。倒是那个丫鬟能被宋宜春收房，也是个十分机敏，忙低声笑道：姐姐们肚子饿不饿？
我屋里还些米粉，我再去灶上讨碗咸菜，我们也吃夜宵。杜若指了指净垂的床围，那丫鬟吐了吐舌头。季红见她性子很是活泼，不由也跟着笑了起来。外面突然传来一声凄厉的尖叫，屋里房顶的人都神色大变。季红更是惶恐地站了起来，道：那声音好像是柳红的。柳红？杜若和那丫鬟面面相觑，都觉得心里毛毛的。三个人朝外望去，屋檐下挂着盏大红灯笼，只有风吹过时树梢偶尔婆娑起舞，再远就黑漆漆的一片，什么也看不清楚了。怎么办？杜若回头望了一眼净垂的床幔，问季红。季红咬了咬唇，道：二太太好不容易歇下，总得弄清楚了再去回话吧。主子们最讨厌咋咋呼呼的仆妇了。那丫鬟就壮了胆了，抱着季红的胳膊道：要不我陪姐姐出去看看吧。季红朝杜若望去，杜若忙道：我害怕，我在这里服侍二太太。季红闻言脸色有些难看，但还是和那丫鬟出了门。杜若送他们到了门口，段公义松了口气，就看见杜若朝着左右望了望，见没有人，飞快地跑了回来，一边撩着床尾，一边轻声地喊着二太太，二太太。段公义心生困惑，这个杜若有点不对劲啊。他不由睁大了眼睛，床围被撩了起来，宝蓝色玉簪的锦被被掀到了一边，床上空空如也，哪里有苗安素的影子？段公义心中一震，抬头就看见隔壁花厅后面的小院里出现了宋墨的身影。糟糕！段公义立刻明白过来，但凡权贵人家都会有几处隐秘的地方，为的就是能不让人察觉，做些掩人耳目的事。苗氏歇息的后罩房看似偏僻，实际上离招待辽王的花厅后院暖阁只隔着堵墙，而且还应该有个活门通往苗氏歇息的厢房。虽然不知道宋墨怎么会孤身一人出现在花厅的后院，苗氏怎么会突然不见了，但他本能地感觉到宋墨上了当。他顾不得许多，提气就准备跳下去给宋墨示警，谁知道气运丹田，身子却是一沉，再也动弹不得。段公义大骇，耳边传来一个阴恻恻的声音：别动，不然让你死无葬身之处。段公义大骂，人都死了，还管他有没有葬身之处？可话到嘴边都化成了浅浅的哼哈。他不禁又悔又恨，悔自己这几年顺风顺水，太过大意，明知辽王身边的几个人身手不弱，也没提高警惕。恨自己受了窦昭这么多的恩惠，关键的时候自己却没能帮上忙。他的牙齿咬得咯咯直响，眼睁睁地看着宋墨走进了暖阁里。原本不见了的柳红不知道从什么地方冒了出来，他鬼鬼祟祟喊着世子爷，推开了暖阁的门。是谁？暖阁里传来宋墨低沉却带着几分严肃的质问。奴婢是二爷身边的柳红，他说着，突然发出一声高亢的尖叫，刺耳的声音回荡在院落中。原本应该在花厅里喝酒的辽王和宋宜春却以不可思议的速度出现了小院，辽王的随从更是像早有准备似的分散在了院子的角落，牢牢锁住了小院进出的每个角落。段公义恨不得扇自己几耳光。出了什么事？出了什么事？宋宜春高声喊着，声音里隐透着几分兴奋，赶在辽王之前推开了暖阁的门。柔和的灯光像月光一样倾泻而出。段公义看见一个女子拥被瑟缩在罗汉床角，而宋墨就站在那女子的床前。完了，完了！那女子一定是苗安素，和自己的弟媳有染，不管有没有证据，世子爷跳进黄河都洗不清。他闭上了眼睛，耳边却传来宋墨带着几分戏谑的声音：真没有想到，父亲的性子这么急，竟然把辽王爷给引了来。哎，我原来只想教训宋汉一顿算了，您这样让我可怎么收场？又到辽王爷家丑不可外扬，让你见笑了。咦，这是怎么一回事？段公义张开眼睛，明亮的灯光下，宋宜春和辽王的神色都显得有些滑稽，特别是宋宜春，张大的嘴巴都可以塞进去一枚鸡蛋了。他再定睛一看，宋墨站在罗汉床前不错，可宋汉却衣冠不整地躲在罗汉床旁的帷帐里。段公义眨了眨眼睛，他身上突然一轻，段公义想也没想就跳了起来，身后就传来一声轻笑：段师傅得罚了。段公义扭头，月光下陆明正扬着脸对着他笑。段公义拳头捏着咯吱直响，陆明却不以为意，指了指暖阁。段公义只好收起满腹的不满，困惑地和陆明趴在屋顶窥视着暖阁里的情景。出来吧！宋墨冷冷地望着宋汉，倒再躲就没什么意思了。他说着，随手扯下了半副漫围，丢在了宋汉的身上。有什么话我们到前面去说去，你这个样子成什么体统？
宋汉的目光显得有些呆滞，像是吓傻了，又像是根本不清楚眼前发生了什么事似的，木然地扶着罗探床的站了起来，喃喃地说了句我这是怎么了？眼中才渐渐了光彩，人也变得精神起来，厉声地道着这是怎么一回事，朝着四周张望，然后他神色陡变，朝宋宜春望去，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宋宜春的目光阴了下来，脸上也像挂了一层霜似的，只是没等他开口，罗汉床上的女子已嘤嘤嘤地哭了起来。国公爷，我也不知道我怎么会在这里，我在屋里服侍着二太太，柳红去上茅厕了，季红又去找柳红去了，奴婢撩开床幔一看，二太太就不见了。奴婢正要喊人，眼前一黑，就没了知觉。等到睡过来，就睡在了这张床上，世子爷正站在床前看着我，我真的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我没有和二爷私会，段公一下巴都会落下来了。杜若刚才还在后罩房，怎么一眨眼的功夫到了暖阁？是谁的手脚？那苗氏去了哪里呢？还有季红几个，在这件事里又扮演了什么样的角色呢？世子爷又是怎么发现有人残害他的呢？他朝陆明望去，陆明笑着朝他点头，示意他暂且先看下去。暖阁里，宋宜春已是一声怒吼：你给我闭嘴！什么私会？谁说二爷和人私会了？杜若这才惊觉自己说错了话，他惊恐地望着宋宜春。宋默扑哧一声笑，对辽王道：不错，宋汉怎么会和自己父亲的通房私会呢？定是宋汉喝多了酒，走错了房间，这完全是一场误会。辽王神色间已恢复了原来的豪爽，闻言哈哈地笑道：还是燕堂看得明白，宋汉不过是喝醉了，走错了地方而已。然后对宋宜春道：我们走吧，都是一场误会。宋宜春脸上强挤出一个笑容，身子微曲，请辽王先前。正是，我们还是去喝酒吧。三人朝外走去。宋汉欲言又止，躲在墙角的柳红却猛地跳起来去抱宋默的腿，宋默灵巧的一闪，躲了过去。柳红扑倒在地，嘴都磕出血来，他不管不顾地朝宋默爬去。世子爷，救命！奴婢是被二爷逼的，我要是不做，二爷就会把奴婢卖到私寮里去，求世子爷救奴婢一条小命，奴婢什么都愿意说。宋汉眼里喷着火，上前就狠狠地踢了柳红两脚，把柳红踢得吐血。柳红却知道自己如果不能让宋默回头等候自己的，是比死还要悲惨的下场，他不管不顾地嚷了起来：世子爷，是二爷让奴婢给二太太喝的药，还让人趁着二太太昏迷不醒的时候把您引到暖阁来，让别人误会您和二太太私通。这个宋汉是怎么办的事？既然事情暴露了，就应该一把将这贱婢捏死才是，怎么能让他胡说八道？他回头瞪着宋汉，恨不得把宋汉吞了。宋汉呢，气得脸色发白，上脚就踹在了柳红的胸口上。柳红惨叫一声，睁大了眼睛，捂着胸口瘫在了地上，生死不知。杜若吓得大声尖叫，宋汉上前掐住了杜若的脖子。宋默微微蹙眉，门外突然传来一个略带几分威严的声音：这是怎么了？就算是婢女们有什么不对，也用不着这样喊打喊杀的，我们英国公府又不是暴发户，这让外面的人知道了，岂不是要惹起非议？辽王不禁转身，就看见个女子虚扶着个17、18岁的美妇走了进来。她身量颇高，一双入鬓的长眉，顾盼生辉，英姿飒爽，像画本中的巾帼女子。是窦氏。她眼睛一眯，早就听说宋默非常敬重这位比他年长1岁的发妻，上次见时也觉得漂亮，却不像此时，昂首阔步，风姿无比。再看她身边的女子，穿了件翠绿色宝葫芦纹妆花，头上插着赤金簪子，耳朵上缀着金镶玉的灯笼耳环，个子不高，却也有几分姿色，神色间对窦氏很是恭敬，这应该就是宋汉的妻子苗氏了。辽王暗自苦笑，看样子这计策完全失败。他激流勇退：这是你们的家务事，我就先告辞了。辽王笑着朝宋默和宋宜春颔首，带着自己的人扬长而去。暖阁里一片死寂。宋汉上前朝着苗安素就是一耳光：你跑到哪里去了？竟然让柳红那小蹄子乱说话。宋默一把抓住了宋汉的手，一言不发地冷冷地看着他。他目光闪烁，想挣脱宋默的手，宋默的手却如铁钳，让他动弹不得。够了！宋宜春喝道：你们还嫌不够丢脸吗？快给我放开！宋默冷笑，甩手放开了宋汉。宋汉跌跌撞撞地后退了几步才站稳脚跟，目光闪烁地揉着自己被捏红了的手腕。苗安素咬着牙，身子微涩地朝窦昭身后躲了躲。揭穿宋汉很容易，可揭穿了宋汉的后果却很严重。自己这么做到底对还是不对呢？他有些茫然，而宋宜春却混淆视听地呵斥着宋默：
你这是干什么？你们是兄弟，怎么能为了个女子就动起手来？宋墨懒得理他，转过身去，温声对窦昭道：时间不早了，父亲的内院乱七八糟的没个干净人，你和弟妹先去歇了吧。我把这边的事处事完了，就歇在外院的书房了。窦昭笑着应是，示意若彤扶着苗安素，由一群丫鬟婆子簇拥着出了西厢院，看也没看宋宜春一眼。苗安素心中微安，对窦昭道：我还有个叫季红的丫鬟，现在不知道在哪里，还请嫂嫂帮我找找，如果没有她，我也不可能给世子爷示警。窦昭笑道：你放心，我这就让人去找。他把话吩咐下去，回到仪志堂，又趁着丫鬟们收拾客房的功夫问苗安素：你跟说说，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当时他在屋里正焦急地等段公义的消息，刘璋却突然带了苗安素过来，还道：这是世子爷的意思，让您好生护着二太太的周全。窦昭这才知道宋宜春和宋汉的阴谋诡计，他顿时心急如焚，怕宋宜春和宋汉事情败露之后犹不放过宋墨，索性带着苗安素去了湘西院，有什么话也可以当面锣对面鼓地说清楚，怎么也不能让宋墨沾惹这样的是非。他因此甚至没来得及问一问事情的经过。苗安素闻言，眼泪就落了下来。宋汉他不是个人，为了产害世子爷，他不顾夫妻的情分，连我也一块算计。他哽咽着把自己怎么发现柳红的异样，又怎么派了季红去查，却一无所获，犹不死心，不仅派人盯着柳红，还花了大笔的银子收买宋汉身边服侍的人。发现宋汉不仅悄悄地和辽王府的人来往，而且言谈举止之间都变得有些跋扈，一副很快让仪志堂好瞧的模样。苗安素不知道发生了什么事，可他却知道宋墨对宋汉很是不喜。他想借宋墨的手压抑宋汉，又觉得窦昭只将这件事当成内宅事，不好意思去说第二次，就派人把这件事告诉了宋墨。结果宋墨却查出来宋汉要陷害他的事。窦昭愕然，没想一件看上去很普通，甚至是发生在内院的争风吃醋，竟然会引起这样一桩致使大事来。他不由道：还好你心细，又把这件事告诉了世子爷，不然世子爷和你就只能被动挨打了。我这哪里是被动挨打，提起这件事，苗安素心就像被捅了个窟窿似的，血咕咕的流。他分明是要把我往死里整，世子爷到时候大可以说是喝醉了酒走错了房间，可我却是跳进黄河里也洗不清楚了。他想到被打得奄奄一息的柳红，想到身败名裂的杜若却，如果自己不是多了个心，偷偷的将这件事告诉了宋墨，今天柳红和杜若的下场就是他的下场。他不由地道：先前世子爷还不知道他们要干什么，只是让我留心，等到我被安置在杜若的后罩房，宋汉又强留着我不让我回去，世子爷好像就猜到了宋汉要干什么似的。苗安素到现在也想不透宋墨为什么猜到宋汉会利用他和宋墨的身份做文章，眉宇间流露出几分困惑。他让季红寸步不离地守着我，又让我不要吃喝西厢院的东西，我却不甘心就这样放过样宋汉这个狼心狗肺的东西，求世子爷惩戒宋汉。世子爷就让我见机行事，想办法蒙蔽杜若等人。我发现杜若奉茶给我的时候手有些发颤，就偷偷地把茶水泼了，却扮装出腹喝了他的茶水想睡觉的样子。他果然上了当，喜出望外地服侍我歇息。我就做出一副为难柳红的样子，挑剔柳红的言行，把他给撵了出去。杜若去安慰柳红，我则吩咐季红想办法绊住柳红和杜若，自己悄悄地溜出了后罩房，去了花厅后的暖阁。他正说着，外面传来一阵脚步声，有小丫鬟进来禀说刘璋带着季红过来了。苗安素立刻打住了话题，撩着帘子就出了宴席室。主仆人泪眼婆娑的抱头痛哭。半晌，苗安素才推季红，问季红：你还好吧？季红红着眼睛连连点头道：我照着您的吩咐一直守在床边，没让他们先看床幔。后来柳红在外面装神弄鬼的尖叫，我正愁没有借口脱身，谁知道却被和杜若同屋的那个丫鬟拉了出去。她急急地将之后发生的事告诉苗安素，我就跟着那丫鬟一直躲在她的屋里，直到这位小哥找来。他感激地朝着刘璋点了点头，然后回过头去道：小姐，您可还好？二爷有没有伤害您？我也没事。苗安素含泪笑道：世子爷的人发现了我，把我带到了夫人这里。结果等我和夫人赶过去的时候，睡在罗汉床上的却变成了宋汉和杜若。他十分解气地呵呵笑了起来，吩咐季红给窦昭磕头。窦昭在旁边静静地听着，把事情的经过听了个七七八八，至于一些细节，恐怕只有等到明天问宋墨了。他吩咐若彤服侍他们主仆下去歇息，你们节后重逢，想必有很多话要说，我也不留你们了。世子爷向来恩怨分明，你们帮了世子爷这么大的一个帮，
以后的事，世子爷想必早有安排，你们就安心暂且在这里歇下，有什么事，等到明天见了世子爷再说。两人感激地给窦昭行礼，退了下去。待到夜深人静，季红悄声地问苗安素：二太太，我们毕竟是4条胡同的人，世子爷管得了我们一时，管不了我们一世。我们现在和二爷撕破了脸，以后该怎么办好？他是反对掺和到宋墨和宋汉之中去的。只是苗安素主意已定，他只好咬紧了牙关，跟着苗安素走。苗安素轻轻地叹了口气，没有说话。季红心里顿时七上八下的。睡吧。苗安素道，这件事等我见过世子爷了再说。季红哪里睡得着，睁着眼睛到了天亮。若彤带着几个小丫鬟服侍他们用早膳。苗安素客气地道，哪里就用得着若彤姑娘，这里有季红就行了。若彤也不勉强，笑道，我们夫人吩咐了，让我们听二太太的吩咐，不要吵着您了。您有什么事叫我一声就是。领着几个小丫鬟退了下去。苗安素不由叹道，他们这是留了空间好给我们说话呢，这么细心周到，不怪世子爷把他当眼珠子似的。季红知道苗安素嘴里的他是指世子夫人窦氏同样是嫁给宋氏的子弟，窦夫人和二太太却一个天上一个地下。季红神色微暗，窦昭却正在和宋墨说他们主仆。宋汉哪里肯定是容不下了，我看不如让苗氏称病，你派人护着他去宋家的田庄里静养好了。宋墨觉得这个主意挺好，道，那你去问问苗氏的意思，如果他愿意，我这就安排人随他一起去田庄。窦昭笑着点头，说起昨天晚上的事来。刚刚陆明来讨陈先生的主意该怎么办，一转眼你已经把宋汉捉奸在床，让我白白的担心了一回。宋墨讪然的笑道，我也没想到他竟然会一而再再而三的用这种下三滥的计谋。好在苗氏下决心要和宋汉分道扬镳，宋汉又得意洋洋的想看我出丑，背着父亲和辽王跑到我暖阁去捉奸，这才让我有了可趁之机，把宋汉和杜若放在了一张床上。窦昭道有点可惜自己没有机会看到辽王、宋宜春和宋汉表情，那一定很精彩。他不禁道，你应该趁着这个机会把宋汉给收拾了，偏生还给他找借口说什么喝醉了酒走错了房间。宋墨却目光一冷，道，就算是闹大了，也不过是让宋汉身败名裂罢了，怎么让我解恨？这样才好，让他身陷流言苦苦挣扎，投靠辽王，到时候收拾他那才叫痛快。窦昭心中一动，笑道，你是不是让他分府的时候就打定了主意？宋墨笑道，未雨绸缪嘛，真是狡猾。宋汉怎么是他的对的？窦昭抿了嘴笑，又有些担心地道，宋汉出事真得不会连累你吗？宋墨道，所有以我得让京都的人都知道我们兄弟不和啊。乳母抱了元哥过来，元哥咿咿呀呀的喊着爹爹，非要宋墨陪着他玩不可。宋墨陪着他玩了一会才去衙门。窦昭去了客房，把宋墨的意思告诉了苗安素。苗安素笑着称谢，神色间却有一丝的犹豫。窦昭感谢他给宋墨通风报信，耐心地问他，你可还有什么要求？我帮你传达给世子爷。苗安素沉默良久才低声地道，我想和宋汉和离。窦昭目瞪口呆，季红更是顾不得窦昭在场跳了起来，二太太，您和二爷可是御赐的姻缘，而且您和二爷要是和离了，您去哪儿？舅爷是绝不会让您大归的。是啊，就算宋墨能帮自己和离，和离后自己又能去哪里呢？苗安素苦笑。很快接苗安素和季红的马车就来了，季红扶着苗安素上车，撩开帘子，里面竟然坐着那个在西厢院直呼用鬼的婢女。她笑盈盈跪迎着苗安素和季红，世子爷说让我以后服侍二太太。季红不由松了口气，笑道，难怪你会拉了我去找季红，别人怀疑有鬼都躲在屋里不出门，他却明知二太太歇在杜若的屋里还跑去求助，原来是世子爷安排的人。季红亲亲热热地和他并肩坐下，小声地聊着天。那丫鬟告诉他们，柳红从台阶上摔了下来，摔断了脖子，全身都换了，只有眼睛能动。二爷慈悲，打发了50两银子，让他的娘老子把他给接了回去。听太医院的御医说，像他这样的情景，如果家里银子流水似的用，还能活个3-5年，不然最多也就15-6天的寿命。国公爷屋里杜苦姑娘却是突然得了疾病，被国公爷移到了后花园东边的暖阁，听说连换了几位御医都不见好，国公爷已经吩咐下去，让吕正家的提前把入殓的衣服做出来。苗安素不由和季红交换了一个眼色，心里不免有些感慨。宋汉动辄就对身边的人发脾气，宋墨却只要是帮过他的人都会想办法妥善的安排，一比之下高低立现。
宋汉这辈子也别想爬到宋墨的头上去。他默默地宋墨的田庄住了下来，没几日就传来了柳红和杜若的死讯。季京朝着地上呸了一声，骂着活该。苗安素却不这么认为。柳红和杜若纵然做的不对，可若没有宋汉和宋宜春这两个罪魁祸首，他们这些连卖身契都被人捏在手里的弱女子又能干什么？想到这些，苗安素就有些愤愤不平。凭什么柳红和杜若都死了，宋汉和宋宜春却依旧风流快活？这里是宋墨的庄子，苗安素问庄头：我想见见我娘家人行吗？庄头笑道：世子爷一早就吩咐过，你想去哪里就去哪里，不过最好别走远，怕有人同作乱。强行把太太送回了家，那我们家的世子爷可就是鞭长莫及了。苗安素忙道：我明白，只是想见见我胞兄罢了，让他给家里报个信，也免得我父母担心。这个理由却不好反驳，庄头派了人去给苗家送信。苗家的人大吃一惊，立刻让苗安平陪着苗母来探望苗安素。苗母人还没有站稳，就满脸焦急地道：你怎么会被宋家送到田庄上来？那你的吃穿用度怎么办？他们会不会休了你？苗安素像被捅了一刀似的，他索性在胞兄和母亲面前哭得像个泪人。宋汉他不是个东西，竟然和公公的通房有染。柳红那小蹄子为了讨好宋汉，他和公公的通房通奸的时候，还在他在门外把风；就是宴请辽王的时候，他也淫心不改。被世子爷无意间撞破之后，他不仅不认错，还当着世子爷和国公爷的面要打我，说是我不贤，没有帮他掩饰，才会被世子爷发现的。世子爷怕他恼羞成怒，把我往死里打，不得已只好把我送到了田庄上来。哥哥，你可得为我做主啊！我不能就这样白白的被他打了。苗安平和苗母面面相觑，好半晌苗母才讪然地道：嫁出去的女儿泼出去的水，你的事我们这些娘家怎么好管？上次的事你又能是不知道，你哥哥为了给你出头，去4条胡同了一场，结果呢？你哥哥被英国公府的护卫打了一顿，到现在还腰疼，每天都要吃药，家里的一点积蓄都给你哥哥买药了。苗安素气得心肝痛，却又不得不和母亲、胞兄虚与委蛇，正因如此，所以我才找哥哥来商量啊。他满是委屈地道：上次哥哥为我闹了一场，什么好也没有落着，我这心里一直惦记着呢。这次却不一样，世子爷撞破宋汉奸情的时候，辽王爷也在场，而且事后没多久，柳红摔断了脖子，杜若也病死了，我住进了田庄。您说这件事要是捅了出去，谁还能像上次那样说我们是讹诈？而且世子爷答应过我，只要我愿意，想在田庄上住多久就住多久。我有世子爷撑腰，宋汉不能把我怎样。你们这么去一闹，宋汉还不得拿银子出来打点你们啊？苗母心里有点犯嘀咕，总觉得这件事没有女儿说的那么简单，可要让她说到底有什么不妥，她又说不上来。苗安平却是眼睛一亮，道：这个主意不错。宋汉的通房没了，国公爷的通房也死了，你住进了宋家的田庄不回去，到时候我们就说宋汉和自己父亲的通房通奸，把你气得离开了4条胡同，好好敲他宋汉一笔。他说着：府长妹妹，你这次总算聪明了一回。苗安素抿了嘴笑，苗母却担心道：万一宋汉像上次那样派人把我们打出了出来呢？上次和这次可不一样。苗安平信心满满，上次我们吃亏在不占理他完了妹妹的陪嫁，我们家就摆脸色给他看，他自然不会和我们家低头。这样妹妹住在世子爷的田庄里，是窦夫人安排的人，他还能把妹妹强压回去不成？只要妹妹1日不回4条胡同，宋汉通奸的事1日就被相平息，宋汉还不得拿银子打发我们啊？他说着兴奋起来，商量苗安素，我觉得我们不能一次把宋汉打死了，得细水长流，今要1点银子，明要1点银子，让他从此以后养着我们。这件事找他哥哥果然找对了。苗安素点头。苗安平还有点不放心，道：我这可是为你出头，你可别到时候半路反悔，跟着那宋汉回了4条胡同。不会的。苗安素为了让哥哥放心，道：我还指望着你把从宋汉那里敲来的银子分点我呢。苗安平闻言立刻紧张地道：最多给你1成，我要请人帮着臭宋汉，还要雇人和我去讨银子，万一那宋汉发了恨不认账，说不定还会被他一张拜帖丢到顺天府吃牢饭，你只用安安逸逸地坐在家里等银子。苗安素可不仅仅是要宋汉身败名裂，他和苗安平讨价还价，46开，不然我不承认自己搬到田庄是被宋汉气的。最多28开。苗安平道：不然我这账算不过来。两人你来我往的说了半天，最后决定37开。苗安素和苗安平皆大欢喜。
苗安平连午膳都没有吃，丢下苗母在这里陪着苗安素，立刻回了大兴县苗安素让人给苗母收拾客房。苗母不悦道，反正女婿也不会过来，我和你住不是一样。上次他去4条胡同做客，佯装头发乱了，要苗安素的小丫鬟服侍他重新梳头，顺手把苗安素的一根赤金簪子和一对金嵌玉葫芦耳环给带了回去。如果苗母见面就问他为何住进了宋家的田庄，他还会睁只眼闭只眼的让母亲住到他屋里。可这次他铁了心和母亲撇开宋汉靠不住，宋墨总不能养他一辈子。苗家眼里只有银了，他如果还不为自己打算，那就只有死路一条了。季红觉得苗安素已经落得这个田地，如果再得罪了娘家的人，那才是真正没有立足之地了。他劝苗安素，小姐，您还是把你用过的旧衣裳、旧首饰什么的，赏些老太太带回去做面子吧。苗安素摇头道，欲壑难填，何况我已经下定决心和宋汉和离，不趁着如今还是宋家二太太时候捞点东西，以后我们拿什么银子过日子？然后让写了封信让他给窦昭送去，我请大嫂派人陪你去4条胡同把我的香笼搬过来，你趁着这个机会把我的细软悄悄地收起来，让大嫂帮我保管着，免得送过来被舅爷给搜走了。季红听了直流泪，前有虎后有狼，二太太艰难了。他一路小气着去了英国公府，窦昭也正琢磨着这件事。宋汉被辽王发现和英国公的通房衣冠不整的待在一个房间里，这可是个好机会。宋墨从大局着眼，不愿意动宋汉，可宋汉这样陷害了宋墨一回，就算毫发无伤接过去，他可不答应。但怎么整宋汉，窦昭心里还没有拿定主意。见了苗安素的信，他差点笑出声来，立刻叫了金桂和金银两姐妹过来，对季红道，我的这2个贴身的婢女都有一身好拳脚，不要说女子了，就是3、5个大汉也别想近身，我让他们随你去4条胡同拿东西，有什么事你只管吩咐他们就是了。季红之前心里还有点打鼓，怕窦昭不愿意插手这件事，闻言不禁喜出望外，屈膝给窦昭行礼，姐姐长姐姐短的奉承着金桂和银桂两姐妹去了4条胡同。宋汉心里正不舒服，想着怎么把苗安素接回来。他这么跑到田庄上去住，没有个正当的理由是会惹人非议的。偏偏英国公府只有窦昭这一个正经的女眷，窦昭不抹黑她就是好的了，想好给自己遮掩，那是不可能的。听说季红来搬苗安素的东西，他鬓角青筋直冒，抬脚就朝季红踹去。小浪蹄子，你反了天了，也不看看你吃谁的喝谁的，还敢到家里来搬东西。只是他那一脚还没有踹到季红的身上，旁边窜出个小丫鬟，抬手就捏住了他的脚裸往前一拽，拽了他个狗吃屎。宋墨并没有刻意封锁当天的消息，宋汉和自己父亲的通房通，兼被宋墨逮了个正着。苗安素因此一气之下去了田庄静养的传闻，渐渐的在英国公府的仆妇间悄悄传播。4条胡同也有人听说了，所以当季红带着英国公府的小厮婆子来搬苗安素的香笼时，有点眼力的仆妇都纷纷找事避开了，而那些来不及避开的仆妇望着趴在地上的宋汉，又望了望面无表情退到了季红身后的金桂，半晌都没有回过神来。下人打主人，这可是要被判流放的，这小丫鬟怎么就敢？4条胡同的人全都惊呆了，正房寂静无声，笨佛连空气都被禁锢了。季红不由舔了舔嘴唇，难怪窦夫人是英国公如无物，她身边的丫鬟可真是厉害呀。今天自己如果想平平安安的从4条胡同出去，还得依靠金桂银桂两姐姐。她对金桂和银桂的态度又平添了些许的恭敬。2位姐姐，时候不早了，你们也要回去复命，我看我们就快点帮二太太把东西收拾了送到田庄去吧。金桂和银桂心里明白，夫人让她来就是威慑这些人，至于搬东西什么的，那不是他们的活。两姐妹笑着点头，守在内室的门口。季红忙和几个婆子冲进了内室，宋汉的小厮这才反应过来，忙上前去扶宋汉。宋汉一把推开小厮，自己挣扎着爬了起来。给我把护院找来。他嘴肿了起来，下巴也是青的，望着若无其事的金桂和银桂，面色十分阴沉。养兵千日，用兵一时，我就不相信了，几个妇孺还能从几个大汉的眼皮子底下把东西给搬走了。小厮应声而去，又很快折了回来。二爷，不好了，那个季红不知道从哪里请来了10几个武艺高超的大汉，如今把我们府的二门都给堵上了，我们根本出不去。宋汉气得直哆嗦。苗安素这个贱人竟然一副死猪不怕开水烫的模样，要和他对着来。他要是今天让苗安素踩到了他的头上，他以后还怎么做人？他大步朝外走去。我倒要看看谁敢拦我。小厮急急地跟了上去。
季红手脚麻利地收着东西，他今天能顺利地闯进来，说白了，不过是出奇制胜，借助了窦夫人的人马，再不可能有这样的好机会了。当务之急是把最贵重的东西带走，至于那些半新不旧的衣裳和在器皿铺子里买回来的陈设之类的，只有便宜送汉了。季红客气地催着从窦昭那里借来的粗使婆子，麻烦几位妈妈快点，等二爷回来，我们恐怕就走不成了。几个婆子见宋汉被打了，心里也正虚着，笑着应好，手脚更快了，不一会就收拾好了3、4个香笼。季红生恐迟则生变，把苗安素的细软都塞到了金贵和银贵的身上。2位姐姐帮忙，把这个带给我们家二太太。金贵银贵只听窦昭的吩咐，既然窦昭让他们帮季红，他们也就没有推脱，把东西揣到了怀里。季红松了口气，外面突然传来一阵喧哗，他心中正急，派了个小丫鬟去看个究竟。小丫鬟兴高采烈地跑了回来，季红姐姐，是舅爷过来，领了一大帮人，说是要为二太太把场子找回来呢。太好了，有了舅老爷这个帮手，事情就又多了几分把握。季红脸上露出几分笑意，宋汉却被气得翻白眼。苗安平颠倒黑白，开口闭口全是指责他和父亲的通房通奸被苗安素发现，好言相劝不听，还把苗安素送到了宋家的田庄静养的话，逼着他要了1000两银子的遮羞费。他可真是倒了8辈子血霉，才和苗家做了姻亲，除了银子，苗家的人就不知道有第2件东西了。宋汉牙齿咬得滋滋直响，冷笑道：血口喷人，谄害官家，也是要坐牢的。苗安平不以为然，笑道：宋二爷可说到我的心坎上去了，我们去顺天府说理去。我就不相信这儿子睡老子的通房还有道理了。对了，我听我妹妹说，好像当天辽王爷也在场，辽王爷这不还没有走吗？到时候我们把辽王爷也请到衙门里做个证。别人请不动辽王爷，你们宋家可是勋贵里头第1家，肯定请得动辽王爷。宋汉气得说不出话来，却不敢真的和苗家到顺天府打官司。他倒不是怕丢脸，反正宋墨也说过了，他是喝醉了酒走错了房间，就算是到了衙门，大可咬这个当借口。可是如果让辽王知道他不仅办砸了差事，还连擦屁股的能力都没有，又怎么会把他放在眼里？他能有今天，倚仗的可是皇后娘娘。宋汉眼中闪过一丝寒光，1000两银子没有，最多也就200两，你要就要，不要那我们就官府里见。苗安平本就打定了主意，这块肥肉要一点点吃，他也怕鱼死网破，还价道：最少也得800两，我们这些兄弟跟着我来了一趟，也得喝点茶不是？最多300两，多的也分也没有。宋汉态度坚决，最终以400两银子成交。苗安平出了书房，呵斥着4条胡同的小厮给坐在花厅里等他的闲帮上茶点。宋汉看着那些痞子坐在自己精心布置的花厅里，心里又是一阵刺痛。内院的季红得了消息，望着小半边炕的衣裳，咬了咬唇，对金贵银贵姐妹道：我们这就抬了东西走，说不定在前院还可以碰在舅爷，正好让舅爷搭把手。金贵和银贵不由在心里腹诽，苗安平狗肉上不了正席，就算是没他帮忙，凭他们姊妹们也一样能走出4条胡同。他们乐得由苗家的人出头，跟着季红往外走。等他们走到垂花门的时，遇到了几个看管内院的婆子，拦着他们死活不让走，还说要去禀了宋汉。季红大声地哭闹起来。坐在小花厅里的苗安平听到动静出来看热闹，一眼就认出了季红，他带着几个闲帮就围了过去。你们这是干什么？苗安平冲着看管内院的婆子大喝。季红像看见了跟救命稻草似的，哭喊着舅爷。二太太住在田庄多有不便，让我们回府把香笼抬到田庄上去，二爷死活不答应，你快帮帮我。苗安平的目光就落在了季红身后那几口苗安素陪嫁的香樟木制成的棺木上。他怎么没有想到这一茬呢？这女人失了婆家就只能靠娘家，苗安素的香笼搬到了田庄，还不是任自己处置。他骂骂咧咧地撸着衣袖上前帮忙。宋家的几个护卫见状也不甘示弱地跑了过来，仪志堂的人站在旁边看热闹。等到宋汉的管事兑了银子过来，垂花门前正你追我打，你骂我跳的，一片混乱。他忙去禀了宋汉。躲在书房里装糊涂的宋汉只得出面高声喝着：你们这是在干什么？两边的人讪讪然地停了手。几个被打得厉害的婆子则不管不顾地躲在地上呻吟得更大声了。4条胡同的护卫只得跳了出来，喃喃地禀着事情的经过。苗安平立刻不示弱的道：那原本是我们苗家给我妹子的陪嫁，现在我妹子被你们气到了田庄上，你们凭什么不让我们把我妹子的香笼抬走？宋汉，你是不是想我把你做的那些丑事都说出来？又指自己被扯破的衣裳和身边一个被打青了脸的闲帮，
别的不说，先要500两银子的汤银费来，老子宁愿出5000两银子把你给干掉。宋汉心里发了狠，面上却越发的柔和了，指了地上呻吟的人。那这些又怎么说？既然各有损失，那就各认各的。他说着，朝管事点了点头。管事立刻奉上了白花花的400两银子。苗安平知道宋汉是个铁公鸡，想从他手里要钱不容易，又打着细水长流的主意，狠狠地瞪了宋汉一眼，接过了银子，护着季红几个抬着香笼出了门。上次他就来闹过一次，这次又带人来了。4条胡同的人早就等在门口着看热闹，见他们出来，三三两两的站在那里窃窃私语。苗安平在市井里长大，知道流言能杀死人，又想吓唬宋汉一下，满脸笑容的团团作揖，道：我要接我妹子回去住些日子，过些日子就回来，而不是被宋家嫌弃送去了田庄。听他这么一说，有妇人大着胆子道：原来二太太去了宋家的田庄静养，我就说好几天都没有看到二太太身边的人出来买菜买米了。二太太这是得了什么病，还要去田庄里静养？也有好事之徒笑道：既然如此，怎么大舅爷来势汹汹，还被撕破了衣裳？苗安平只是嘿嘿的笑，催着一制堂的人快点把香笼抬上马车。宋家没一个人出面，大家见没有戏，慢慢的都散了，也有好奇的人跑去英国公府打听到底出了什么事。而苗安平还没有等马车到田庄，就迫不及待地打开了香笼茶点。还好，还好，当年那些略有些贵重的陪嫁都带了出来。他有些情不自禁地露出个笑脸，喊了季红过来问话。怎么不见姑奶奶的手势细软？季红闻言脸色发白，不由暗暗庆幸自己早就把苗安素的细软交给了金贵银贵两姐妹保管。二太太的东西全在这里了，她怕苗安平看出端倪，战战兢兢地道：您说的那些细软手势什么的，我们都没有看见。他说着，哀求般的瞥了一眼和他一起去4条胡同的丫鬟婆子，舅爷您要是不相信，可以问他们。窦昭的人怎么会把苗安平放在眼里，又瞧不起他这副贪婪的嘴脸，个个眼观鼻，鼻观心的站在那里，没人说话。苗安平不相信，他眼珠子一转，笑道：我不是要把姑奶奶的东西占为己有，我是想问清楚，怕那些好东西都被宋家二爷给吞了，到时候姑奶奶可就亏了。如果能让苗安平误会东西是被宋汉留下了，岂不更好？苗安平的话提醒了季红，他发誓自己没有收藏那些金银细软，如果是奴婢拿了，让奴婢天打5雷轰，这是很厉害的诅咒了。苗安平顿时有些犹豫，难道真的是宋汉把自己妹妹的细软给吞了不成？他吩咐了身边的一个贤帮几句，转身又要进城。他身边的贤帮一把拽住了他，悄声道：你不是说要好好的敲你妹夫几笔吗？既然如此，你又何必这样的急切？大可以等过些日子再去找宋家二爷，有账不怕算，你还怕他不把东西交出来？苗安平一想，这话有道理，他刚刚收了宋汉的遮羞费和汤药费，如果又急急的去向他讨要那些细软，万一把宋汉惹毛了，一拍两散，他可就亏大了。他对季红几个道：到时候你们都要给我作证，我们根本就没有拿到大姑奶奶的细软，那些东西都被宋墨给贪了。季红连连点头，窦昭的人却不作声。苗安平看着心中不悦，季红却怕再生波澜，忙道：舅爷辛苦了，我们家二太太恐怕还不知道舅爷去过4条胡同了吧？我这就派人去跟二太太说一声，灶上的婆子也好准备些好酒好菜地招待舅爷。苗安平和苗安素有言在先，在宋汉那里敲到的银子两人分成，这要是跟着季红几个一起去了田庄，他刚刚得到的银子岂不要分给苗安素？可如果不跟着去，这香笼里的东西他又怎么弄到手呢？他左思右想，还是决定先把到手的银子藏起来了再说。你跟你们二太太说一声，就说我这边还有朋友要招待，等我送走了朋友，再去看望他不迟。季红松了口气，佯装什么也不知道的，恭敬地送了苗安平和他的一帮朋友离开，这才屈膝给金贵和银贵姐妹行礼。不是我有意把2位姐姐牵扯进去，2位姐姐也看见了，如果我把二太太的细软交给了舅爷，只怕这些东西一件也落不到我们二太太的手里。他说着哽咽起来，二爷是靠不住的了。二太太膝下又没有一儿半女，如果这陪嫁的细软再给舅爷搜了去，我们二太太以后可怎么活呀？金贵年长，家变之后不是那么容易心软，而银贵一直有金贵保护，听着不免动容，忙安慰他道：你放心，我们出门的时候夫人交代过，一切都听姐姐的，不过是帮着姐姐拿点东西，姐姐不必如此客气。季红放下心来，对金贵银贵姐妹谢了又谢，由窦昭的人护着回了田庄。
苗安素知道自己的哥哥从4条胡同敲了400两银子，不由愕然。在田庄上陪苗安素的苗母忙道：“你哥哥也是为了你好，他请了那么多人帮你出面打擂台，虽是交情，可人家也不能白白的随你哥哥跑一趟，不吃顿谢宴，每人赏几两银子，以后你哥哥有事，谁还会屁颠屁颠的帮你哥哥办事？你别以为你哥哥是为了他自己才去要这笔银子的。”苗安素听了心中更冷，连应酬母亲的话都不想说了，让乳娘把香笼抬进了临时当做库房的西间，自己则郑重地打赏了窦昭的人，叫了季红去内室说话。知道自己的细软得以保全下来，全靠了金贵银贵，他忍不住泪盈于睫，吩咐季红：“你辛苦点，再帮我跑一趟仪制堂，把这些东西交给夫人帮我保管。我哥哥那个人我知道，他从宋汉那里讨不到这些细软，说不定会带了人来搜我的屋子。虽说这里有世子爷的人护着，可是子爷的人防的是二爷，总不能让人家插手我们兄妹的事吧？何况我还想让我哥哥帮着我把宋汉搞臭，此时不好和他撕破了脸。”季红应是谁也没喝一口，随着窦昭的人去了英国公府。窦昭觉得苗安素的顾忌不无道理，让若珠和季红清点了东西，列了清单，拿出个匣子装好，贴了封条，交给了若珠保管。季红带苗安素给窦昭磕了头，这才回了田庄。窦昭叫了刘璋过来问话：“4条胡同那边的人都说了些什么？”刘璋笑道：“说什么的都有，什么苗家又来讹诈英国公府的银子了，二爷和国公爷的通房通奸了，二太太被二爷打变了样子，都不能见人了，国公爷被二爷气得嘴歪手颤，说不出话来了，都不知道这些话是怎么传成这样的，听了让人哭笑不得，流言蜚语就是这样的了。”窦昭对这样的结果很满意，笑道：“你派人盯着，若是有人出面为二爷辟谣，你们就再给二爷抹黑，必要时要让街坊邻居都知道二爷和国公爷的通房通奸，把二太太气得去了田庄静养。”刘璋笑着应是，盯宋汉盯得更紧了。宋汉在家里左思右想，越想越觉得这件事可大可小，特别是沾上了苗家，无风都能起浪，何况还有苗安素从中搅和。他换了件衣裳，急急去了西厢院。宋宜春正因为算计宋墨不成，还把杜若折了进去，恼火着。听说宋汉来见，他阴着脸冷冷地说了声不见。丫鬟婆子们不敢跟宋汉说实话，支支吾吾地敷衍着。宋汉哪里还看不出来，径直闯进了宋宜春的书房。宋宜春正在练大字，把笔一丢，沉声道：“你这是干什么？”宋汉忙陪着笑脸道：“我有要事想商量父亲，听说小厮说您在书房里练字，就想着来给父亲磨。”伸手不打笑脸人。宋宜春神色微悸。宋汉趁机说明了来意：“我想明天就去拜访辽王爷，辽王爷马上就要走了，这件事办砸了，我们总得给辽王爷一个交代，这样不声不响的什么也不说，辽王爷10之8九会误会我们没有担当。这人可以没有本事，却不能没有担当。哥哥之所以能这样嚣张，不过是依仗着皇上的恩宠。如今哥哥和我们之间绝无转圜的余地了，若是我们再失去了皇后娘娘的支持，以后哥哥就更不会把我们放在眼里了。”宋宜春现在最怕的就是宋墨找他算账。虽说宋墨是他的儿子，可他很早就知道，他这个儿子可不是个循规蹈矩的主，要不然当初他也不会一不做二不休，想把宋墨除掉了。宋汉的话正中他的下怀，他想了想，从库房里找了几件贵重的东西出来，写了个拜帖，让人送到了辽王府。辽王每年不知道给京都的这些王公大臣送了多少东西，现在他要回辽东了，又有皇上和皇后的宠信，给他送成仪的人很多。宋汉的到来并没有引起别人的注意，辽王却在书房里接见了宋汉。宋汉见面就跪在了辽王的面前，满脸羞惭地道：“坏了王爷的大事，全是小人谋划不周，还请王爷责罚。宋墨这关绕不过去，那就得想办法攻下来。现在计策失败了，他和宋墨之间再无合作的可能，那就索性想办法拿捏住宋墨。没有比宋汉和宋宜春更好的人选了。不管是成功还是失败，那都是他们父子兄弟之间的恩怨，与他无关。这才是他在书房里见宋汉的缘由。”他笑道：“天恩，此话差矣。我和你哥哥一无杀父之仇，二无夺妻之恨，何来责罚？不过是可惜你们兄弟不和，我这个和事佬也没能让你们兄弟化干戈为玉帛罢了。”宋汉立刻会意，笑道：“这次小人前来，就是多谢王爷大恩的。家兄实在是太固执，辜负了王爷的好意。小人在这里代家兄向王爷道谢了。”辽王笑着嗯了一声，端茶送客。宋汉恭敬地磕头，退了下去。耿丽从屏风后面走了出来，沉吟道：“只怕宋汉不是宋墨的对手。”
很多人都不是宋墨的对手。辽王不以为然地笑道，可老虎也有打盹的时候，谁知道这颗棋子什么时候会起作用呢？然后道，以后宋汉想干什么，无伤大雅的情况下，你就帮帮他好了，这样用起来的时候才顺手吗？耿丽应诺。宋汉很是兴奋，他这样算是和辽王搭上话了吧？以后他有皇后娘娘撑着，他就不相信以他的机敏会混得比宋墨差。宋墨也就不过胜在比他年长罢了。宋汉从此巴结上司，结交同僚，不仅很快在锦衣卫里站稳了脚跟，而且还交到了几个对他言听计从的朋友。等到辽王带着长子和耿丽等随从离开了京都，宋汉开始打起了苗安平的主意来。这个隔三差五就来到探望他的苗安平，太让人膈应了。苗安平从酒楼里喝得醉醺醺的出来，被人用黑布袋套着拖进旁边的巷子，就是一顿打。那拳头处处落在要害处，分明是要他的命。他酒醒了10分，一边求饶，一边高声嚷道，我是英国公府二爷的大舅兄，你们放过我，要钱给钱，要权给钱，绝不食言。对方不理不睬。苗安平心里拔凉拔凉的，吓得瑟瑟发抖，失了劲。然后是一阵嘈杂的脚步声，有人喊着在这里，冲上来和要苗安平命的那伙人打了起来。苗安平扯了头上的黑布带，发现2把人都是黑布蒙面，一身短褐，根本分不清敌我。他手脚并爬得出了巷子，路人看着一阵尖叫，也有人认出他来，远远地躲开。苗安平跌跌撞撞地回了家，家里一阵鸡飞狗跳，苗母更是抱着儿子泪如雨下。这是怎么了？是谁这么大的胆子，竟然敢欺负你？我这就让你爹去衙门报案，谢县令要不是给我们一个交代，我们就告进宫去，让他的父母官也做不成。苗安平气结，一把推开了苗母。你懂什么？对着苗父依了依，道，这是有人要谋害我。他把事情的经过说了一遍。苗家的人面面相觑，不知道苗安平这是得罪了谁，又是谁救了苗安平，为什么要救苗安平？而苗安平想起当时落在他身上的拳头，就有些后怕，他再也坐不住，站起来道，不行，我要去找六妹，让她在我出个主意。苗父正为苗安素和宋汉闹翻了而气愤，闻言不屑道，他能干什么？没有了英国公府，他狗屁也不是一个。您知道些啥？苗安平懒得和父亲多说，六妹如今住的是英国公府的田庄，有世子爷庇护，只要他能守贞，比跟着宋汉不知道要强多少倍。说完，也不管苗父吹乱子瞪眼睛，去了苗安素居住的田庄。纵然这个哥哥再不好，也是一母同胞的，遇到了生死劫，苗安素也没办法坐视不理。他听了，心吓得砰砰乱跳，去求窦昭。我哥哥是个惹是生非，您只要派2个护卫守着我哥哥，不让人打他黑棍就行了，至于其他的，只当没看见就是了。苗安素只是想保住苗安平的性命，可没准备让他借着英国公府的名头狐假虎威。窦昭想了想，提醒他道，就算我安排2个护卫守护着你哥哥，可这也不是长久之事，我看解铃还得系铃人，你不如让你哥哥找找二爷。苗安素刚开始还没有明白窦昭的意思，等他坐上了回田庄的马车，这明白过来，他不禁哎呦一声，吩咐马车，我们回4条胡同。马车转头走了快半个时辰，车厢里又传来苗安素沮丧的声音，算了，我们还是回田庄吧。车夫再次转头，苗安素扑在大营枕上无声地哭了起来，气得咬牙切齿。不过是敲了他几百两银子，他竟然就能要人性命，可见为人是如何的凉薄。自己要是这么一直和他耗下去，说不定哪天就丢了性命。不行，得想个办法快点离开宋汉才。苗安素在马车里琢磨着，窦昭这边却接了静安寺胡同的请柬。七老爷说了，让您到时候带着元根一道去。历史并没有太大的偏差，窦德昌中了举人，窦世英决定趁着这个机会把窦家在京都的人都请到家里热闹一番。窦昭笑着收了请柬，对来送请柬的高生家的道，你回去禀了父亲，那天木休，我和世子爷一准到。高生家的笑盈盈的应了，窦昭让人带着他去了高兴那里。宋墨看到请柬和窦昭一起在库房里给窦德昌挑选礼物，不知道六伯父和六伯母会不会后悔11哥这次落了地。虽然窦正昌最后还是中了进士，但六伯母和六伯父此时并不知道。窦昭去了静安寺胡同之后，不免打量着六伯母的神色。季氏见状拧了拧他的鼻子，笑道，鬼机灵，都做母亲的人了，还这么顽皮。窦昭不由摸了摸鼻子反问，我哪里顽皮了？我还不知道你在想什么。季氏嗔道，你是怕我看见你12哥中了举人，和你六伯父后悔吧？
你12哥过继到你父亲的名下，就是为了支应门庭，如今他有这能力，我高兴还来不及，怎么会后悔呢？又道，而且我相信你11哥也是个勤奋努力，定不会辜负10年寒窗苦的。窦昭动容，抱了季氏的胳膊，嬉笑道，六伯母心胸宽广，我要向您学的地方太多了，少在这里拍马屁。季氏拍着他的手，和他说着梯级话。丫鬟进来禀道，榆树胡同太太和奶奶们带着小姐和少爷过来了。季氏和窦昭去迎客大家气阔之后，去了花厅。季氏和武太太走在前面，说着京都哪些官宦人家的子弟这次中了举人，窦昭等人跟在他们身后。郭氏朝着窦昭使眼色，窦昭不动声色地落后几步，其他人进了花厅，两人站在花厅的五廊下说话。我听你的话，他悄声地道，婆婆让我把白氏生的2个儿子都抱到屋里去养，我没有答应。是谁生的就是谁生的，他们的生母在世，我就是待他再好，也不过是个嫡母，与其和白氏争这些，不如好生生地带他们母子，把精力放在品源的身上，把他教养好了，给他找一门好亲事，他们一样不敢怠慢我。窦昭微微地笑道，正是如此，人生不过短短几十年，何必把自己逼得那么苦。郭氏不住地点头，笑着和窦昭手挽着手进了花厅。很快大堂嫂他们都来了，花厅里热闹起来。高生家的神色有意地走了进来，在窦昭耳边道，四姑奶奶，小几大人要见您。吉勇。窦昭非常的惊讶，他跟季氏交代了几句，去了前院的书房。吉勇穿了宝蓝色直多，腰间系着同色的丝绦，英俊的脸上2道剑眉紧锁，正神色焦虑地在屋里打着转。喂！见窦昭进来，他不客气对屋里服侍的人道，你们都出去，把门关上。书房的仆妇神色大变，全都惊恐不定地望着窦昭。窦昭却从不疑他，沉声道，你们退下去。季勇嘴角露出一丝笑意，仆妇悄无声息地退了下去。季勇上前几步，走到了窦昭的身边，低声道，你家的那个小叔子是怎么一回事？他和辽王府走得很近，你跟宋墨说一声，让他管管他的这个便宜弟弟，别把全家都给拖累了。窦昭闻言心如肋骨，跳得厉害，道，你是怎么知道辽王有问题的？吉勇听着目光一沉，慢慢的后退了2步，道，看来我白给你担心了，有些事你早就知道不对劲了。他的声音里带着几分讽刺的味道，等待太磨人了。窦昭此时觉得多一个人知道就会多一个帮手，他坦言道，是因为燕堂掌管着金无畏，绕不过去，其他的话我们却谁也不敢说。季勇神色微寂，得意地道，我是什么人？天天就琢磨着这朝中的人事，要是连这个看不清楚，还拜什么相入什么阁呀？说到这里，他叹了口气，我原打算奇货可居投靠辽王的，看样子你们是要站在太子这边了，算了，我也帮太子好了，免得我帮辽王登了基，你们却成了阶下囚。辽王这个人天之骄子，此时吃亏吃大了，低头低狠了，等到登基的时候脾气肯定跋扈，你又嫁给了宋墨这家伙，目摧于林，我怕到时候未必就保得住你和元根。那自大的口吻，好像一事都在他的掌握之中似的。窦昭半晌都没有回过神来，可他也不得不承认，季勇看是极准。前世辽王姬登之后，的确有些刚愎自用，不是个好说话的皇王，但他还是忍不住刺他，笑道，你确定你现在只是个小小的行人司行人，而不是内阁辅臣？上次季勇的差事完成的好，皇上顺手把他拎进了行人司里，任了行人。和他刚科的进士，此时不是在翰林院里熬资历，就是刚刚散馆在6部里伏案读，只有他已经换了3个地方了，又年轻，非常的亮眼。吉勇鄙视地瞥了窦昭一眼，道，你知道不知道行人司是干什么的？天子近臣。是近臣，他们想夺功，能绕得过行人司吗？真是头发长见识短。不和你说了，你记得把我的话告诉宋墨，免得他把你给害死了。他说完，拂袖而去。窦昭气得脸色发红，独自站在小花厅里，深深地吸了好几口气，心情才平静下来。宋墨抱着元根走了进来，元根远远的就喊着娘，伸了手要他抱。窦昭笑盈盈地抱了儿子，奇道，你怎么来了？宋墨笑道，父亲要我把元根抱出去给大家看看，谁知道他一直吵着要你，就想不如让你先抱他一会，免得他到了前厅哭闹起来。谁知道他的话音未落，元根已嘟着小嘴委屈地道，我没哭，我没哭。窦昭不禁呵呵的笑，摸了摸儿子的头，道，我们元根最乖不过，没有哭，没有哭。元根这才笑了起来，那笑容比夏天的太阳还要灿烂。窦昭情不自禁地亲了儿子一口。
宋墨见窦昭神色间全是慈爱，眼睛闪了闪，揽了窦昭的臂膀，笑道：我们抱着元哥去前厅吧，并不问窦昭和吉勇都说了些什么。窦昭却觉得季勇的话很重要，他把事情的经过事无巨细的全告诉了宋墨。宋墨有些意外，眉头微蹙，但又很快的舒展开来，笑着赞道：他不愧是少有慧明，和辽王没有多的接触，却一眼就看清楚了辽王的野心。吉勇的聪明是毋庸置疑的。窦昭点头，颇有些担心地道：宋汉真的和辽王府的人走得很近吗？上次宋汉打苗安平的闷棍，被宋墨派去监视宋汉的人发现了，报给了宋墨，苗安平这才捡回了一条命。宋墨嗯了一声，笑道：我正愁用什么方法不动声色地让宋汉上了辽王这条船，他倒好，没等我动手，就自己跑了过去，这也算是意外的收获了。窦昭隐隐有点明白宋墨的用意了，他不由暗暗叹了口气。不管是前世今生，宋墨虽然都没有准备放过宋汉，不过宋汉也的确不是个东西。苗安平虽然坏，可也罪不至死，宋汉却一个不悦就要坏人性命，也莫免太残忍了些。他们和宋墨出了书房，迎面却看见吉勇背着手站在院子中间，冷眼看着他们。窦昭一愣，道：你还没有走啊？吉勇却一副懒得理睬他的样子，目光径直地落在了宋墨的身上，道：眨眼的功夫，元哥都会说话了。宋墨应着是，笑容温和而从容，可不知道为什么，窦昭却觉得宋墨像只遇到天敌的猫似的，警惕地竖起了毛发。他不由轻轻地喊了声燕堂。宋墨回过头来，安抚般地朝着他笑了笑，然后回过头去和季勇寒暄着：听说皇上这些日子常留了你在乾清宫说话，你今天怎么有空到静安寺胡同来？吉勇冷笑道：窦德昌是我的表弟，我怎么来不得？浑身带着刺似的。宋墨不以为然，笑道：季大人有心了，前厅备了水酒，季大人要是不嫌弃，等会不妨多喝2杯。一副主人的模样。吉勇额头的青筋就冒了出来，就在窦昭以为他又会说出什么恼人心的话之时，他却微微一笑，厉色尽消，抬手就掐了朵山茶花，走到了元哥的面前。好看不？他笑眯眯地问着元哥，把花递给了孩子，拿着送给你外祖父，他一定很高兴。元哥不认识季勇，可季勇的样子却非常的和善，他回头朝窦昭望去。宋墨嘴角微抿，抱着孩子的手臂紧了紧。窦昭却是哭笑不得，他嗔道：季表哥，花是用观赏，不是用来摘的，你不要告诉孩子摘花。吉勇嗤笑道：用来观赏也好，用来摘戴也好，只要物尽其用，就不算暴殄天物。他的目光转向了孩子：元哥，别听你母亲的，她总是唠唠叨叨，不得要领。你要是听你母亲的，你以后肯定会变成个迂腐先生。这花你拿着，你母亲要是敢给你脸色看，你就来找我，我是你舅舅。他算是哪门子舅舅？窦昭啼笑皆非。吉勇一把花塞给了元哥，然后摸了摸元哥的头，转身大步离开院子。宋墨在季勇摸儿子头的时候，好不容易才控制住自己没有打掉季勇的手。此时见季勇离开了，他风轻云淡拿了季勇塞给元哥的山茶花，随手就放在了五廊下的美人靠上，对窦昭道了声走吧，抱着元哥往前厅去。窦昭是个聪明人，觉得宋墨对季勇好像有点敏感，他想找个机会和宋墨说说，可惜宋墨一到前厅就遇到了个意想不到的人，番禺的匡卓然。他是进京来参加明年的春闱的，这么早到京都就是来拜谢窦启俊、窦德昌和宋墨的。窦德昌对匡卓然印象很好，拉着他胳膊道：说不定我们会成为同年。前厅的人闻言都有些惊讶，道：你明天要继续下场吗？通常像窦德昌这样的情况，没有十足的把握是会歇一场的，万一中了同进士，那可不是闹得完的。窦德昌虽然之前没有商量过任何人，他有些心虚地道：我想乘胜追击。窦世恒和窦世英都露同不以为然的表情来，宋墨却觉得此事不是谈这的时候，笑着问匡卓然，岔开了话题：你什么时候到的京？住在哪里？匡卓然本是个机敏之人，经历郭家变之后，行事越发的老练了。他忙笑道：我昨天才到，暂时住在客栈，想先拜访了伯彦和几位长辈之后再另个宅子。窦启俊就在一旁帮腔，到另什么宅子就到我哪里去住。一时间倒把窦德昌的事丢到旁边。窦德昌目光闪烁，抱了元哥去院子观鱼。宋墨若有所思，晚上回去跟窦昭说起这件事，道：你说会不会与那个季家的姑奶奶有关？窦昭闻言心中一跳，道：你怎么想到这上面来了？宋墨笑道：一个男子突然想要独立，不为女人还能为了什么？窦昭汗颜。前有宋墨，后有吉勇。
自己如果不是亏得今生之事，恐怕根本就察觉不到宫变之事。由此可见，不管世事如何变化，厉害的人不管放到哪里还是一样的厉害。匡卓然搬去了窦启俊那里暂住，窦德昌则闭门读书，除了去探望过匡卓然一次，就没再迈出静安寺胡同。窦昭知道他会金榜题名，倒也没有把窦德昌的变化放在眼里。他让刘璋注意着宋汉的变化。陶二家的过来送信，说蒋琰诊出了喜脉。窦昭喜出望外，大包小包地带了半车东西去看望蒋琰。蒋琰被陈家限制在内室，哪里也不让去。见到窦昭，他羞得满脸通红，喃喃的半晌都不知道说什么好。窦昭灿然的笑，和蒋琰说了半天的家长里短，在陈家用了晚膳，回去后就把服侍自己坐月子的妈妈派去了玉桥胡同。宋墨直皱眉道：陈家不知道怎么照顾阿琰吗？不是不知道怎么照顾，而是照顾得太好了。窦昭抿了嘴笑道：我怕琰妹妹生产的时候受罪。蒋琰身子本来就有点弱，这样躺着不吃睡着喝的，等到生产的时候哪有力气。宋墨知道后吩咐武姨去把陈家叫过来。窦昭拦住了武姨，对宋墨道：你别什么事都要插一手，让阿琰过自己的小日子。宋墨强忍着才没有和陈家说这件事。等到窦昭下次去的时候，就看见陈家正扶着蒋琰在院子里散步。他笑得不行。回家后把这件事告诉了宋墨，并道：怎样？我说他们会过自己的小日子的吧。宋墨没有吭声。在看见陈家的时候，他神色危寂。刘璋告诉窦昭，有人横行乡里，打死了人，被拘押在了衙门，想走二爷的路子，改判罚钱。二爷这些日子正为这件事奔波着呢。窦昭冷笑，这个宋汉果然不干一桩好事。他吩咐刘璋，别让他得逞。宋墨却道，如果他求到了辽王府，辽王府又愿意帮他出面，我们就不要插手了。窦昭不解。宋墨淡淡地道，他四处碰壁之后，发现只有辽王府才能帮他的时候，他才会义无反顾地投靠辽王，死心塌地为辽王办事。这的确是个好计策。窦昭灿然地笑，由此想到了宋宜春。他提醒宋墨，你说国公爷会帮宋汉吗？那就看他的命了。宋墨不无讥讽地道，以他的为人，只要有打击我的机会，一定是不会放过的。到时候辽王失败，宋汉和宋宜春的下场可想而知。窦昭握住了宋墨的手。宋墨微微的笑，牵着窦昭的手去了元根的房间。元根正和小丫鬟玩蹴鞠，见到父母走了进来，他跑着鞠啪嗒啪嗒的跑了过来，把鞠递给宋墨。爹爹，玩。宋墨呵呵的笑，接过了儿子手中的鞠。窦昭去了正院。还有1个多月要过年了，他还有很多事要做。蔡氏突然来拜访来，窦昭狐疑地在暖阁里见了他。他神神秘秘地问窦昭，外面都在传说你们家二爷和国公爷的通房通奸，国公爷因此打2个通房都打死了，有这回事吗？要是没有，你想办法辟谣吧。外面可传得有鼻子有眼的。事情终于传到了蔡氏这一层了吗？1个通房被传成了2个通房。窦昭好不容易才忍着没有笑出来。他叹气道，这种事怎么辟谣？我那妯娌还住在田庄上呢，说是今年过年也不回来了。蔡氏的眼睛瞪得了铜铃。他失声道，难怪这是真的。窦昭不置可否。蔡氏慌慌张张地走了。宋汉如宋墨所料，这里那里都走不通关系，那托他的人又口口声声地奉承他是英国公府的二爷，连皇后娘娘都把您当子侄看待，还拿出了5000两银子让他打点。他咬着牙求到了辽王府。很快打死了人的那家赔了1000两银子了事。宋汉的名声就这样传了出去。4条胡同顿时车水马龙，热闹起来。不过年关也将至，宋宜春、宋墨和窦昭都会去宫里吃团年饭。窦昭不无恶意地想，如果有人问起宋汉的事就好了。年30的团圆饭没人说什么，可等到初1的大朝贺，长兴侯夫人就忍不住把窦昭拉到了一边，问起了宋汉的事。真的假的？宋墨早就下了决心和宋汉撇清，甚至不惜借了陆家名头。窦昭被人问起来的时候，也就没有了什么荣辱与荣的羞耻感，可他也不好很直白地说确有实事，别人听了会觉得他在幸灾乐祸似的。他做出一副难以启齿的样子。哎，长兴侯夫人立刻明白过来，安慰他，谁家没1两个不成器的东西，你也别放在心上。世子的人为我们都看在眼里，断不会混淆黑白的。窦昭感激地道谢。但不过2盏茶的功夫，参加大朝会的内外命妇都知道了这件事。他们看窦昭的眼神中，或是透着几分同情，或是透着几分好奇。一时间，窦昭成了全场的焦点。窦昭不由暗暗叫苦。
他虽有让长兴侯夫人帮着传话的意思，可长兴侯夫人的这嘴也太快了些。窦昭佯装不知道的模样，太子妃看了就忍不住叹气，招了他到身边说话。有些日子没看见和哥了，他可长高了。这几天天气冷，我没敢让三皇孙出门，可他却是个坐不住的，闹腾起来没完没了。你们家和哥这些日子都玩些什么呢？窦昭笑着一一回答。太子妃的抬举让殿中众人看他的神色就平添了几分热情，让窦昭好好的经历了一番人情冷暖，待到朝贺散了，他听到有妇人小声的议论，又没有正妻，怎么就和府里的爷们勾搭上了？蒋夫人去世这么多年了，那英国公府也没有续弦，难道是身本为何，有些力不从心？大家的想象力可真丰富啊！窦昭强忍着才没有扑哧一声的笑出来，可还是忍不住回头朝着说话的妇人瞥了一眼。两个妇人感觉到他的目光，不安缩了缩肩膀，快步从他的身边走了过去。直到回到家中，窦昭一想起那两位妇人的表情，就会忍不住的笑了起来。这可真是个美丽的误会啊！等到过了2月初2龙抬头，连顾玉都听说了这个谣言，他跑来问宋墨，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啊？宋墨这才知道话被传成了这个样子，他不免有些张口结舌。还好小厮进来禀静安寺胡同的舅爷过来了，解了宋墨的围。顾玉不免有些奇怪，他不是要参加会试吗？眼看着没几天就是会试了，他不在家里待着，跑您这里来做什么？宋墨也有些不解，吩咐小厮请窦德昌到书房来。不一会，窦德昌走了进来，他满脸怒容，一言不发，坐下来咕噜噜地喝了盏茶。宋墨和顾玉面面相觑，只见窦德昌把茶盅一推，挑了眉道：魏廷瑜那个人模鬼样的东西，竟然在外面养女人。大年初3走岳家，魏廷瑜借口窦明身体不适，礼到人未到。等到正月16祖母请他们去吃汤圆，魏廷瑜夫妻依旧没有出现。窦世英有些不快，祖母却是个心宽的，只当是魏廷瑜瞧不起自己的出身，劝窦世英，人和人之间是要讲缘分的。你看寿姑，她从小就亲我，可我也不过在她小的时候去见过她几面。你也是一把年纪的人，就不要为这些事伤神了。窦世英不怨明姐儿，却怨上了魏廷瑜，私下窦昭道：堂前教子，枕边教妻。魏廷瑜比明姐儿大好几岁，当初他能勾引着明姐儿不顾一切的嫁给他，现在怎么就不知道教明姐要孝顺长辈？窦昭不知道如何断这公案，只有不作声。现在看来却是另有乾坤。宋墨心中一转，道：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顾玉却是个唯恐天下不乱的，立刻支了耳朵听。窦德昌知道顾玉和宋墨情同手足，又喜欢顾玉行事爽朗，直言道：五妹妹一直没有露面，父亲很是担心，前些日子一直盯着我的功课，这2天看着要会试了，就收了功课，让我休息休息，嘱咐我去趟济宁侯府看看五妹妹。谁知道济宁侯府却乱成了一窝粥，太夫人躺病不起，五妹妹又是骂又是闹的，何府的丫鬟小厮避之不及。原来那魏廷珍借口五妹妹膝下空虚，年前送了2个丫鬟给魏廷瑜做通房，五妹妹不喜魏廷珍插手济宁侯府的事，人前脚送进门，她后脚就把2个丫鬟给卖了，这下子惹恼了魏廷珍。她索性从扬州买了2个瘦马回来，安置在离景国公府不远的一处宅子里。魏廷瑜说的是去了景国公府串门，实际上是在那宅子玩耍。五妹妹知道后就和魏廷瑜打了起来，把魏廷瑜的脸给抓花了。魏廷瑜羞于出门，过年的时候就躲在了外室那里，五妹妹就带了人过去捉奸，不曾想那魏廷瑜得了消息，竟然带着那2个瘦马躲了起来。五妹妹找不到人，只好在家里撒泼。你说这件事我怎么跟父亲说好？顾玉听得两眼发光，他一直就看魏廷瑜不顺眼了，要不是碍着宋墨，他早就收拾魏廷瑜了。天赐歌，他有些迫不及待地撸了衣袖。魏廷瑜一个破落户，这几天仗着窦家的陪嫁吃饭了穿暖了，就不知道自己有几斤几两了，我们去教训他一顿。这没你什么事。宋墨眉头紧锁，呵斥着顾玉，你好生生的给我做好了。照理这件事窦昭出面最好，可他实在不希望窦昭和魏廷瑜扯上什么关系，更不要说去为2口子劝和了。他想了想，道：这件事我来跟岳父说，你就一心一意的准备会试好了。窦德昌来找宋墨也是此意，此时见宋墨接了手，不由得松了口气，和顾玉数落起魏廷瑜的不是来。宋墨忍不住心里一阵舒坦，把这件事告诉了窦昭。窦昭很是惊讶，魏廷珍前世喜欢指手画脚的，却也没有往魏廷瑜屋里塞女人的道理。魏廷瑜前世不问嫁色，可也没有不尊重嫡妻的道理。再好的日子给窦明都会过糟糕了。他不由摇头，
问宋墨：“这件事你打算怎么办？”一个巴掌拍不响。宋墨冷酷地道：“我想劝岳父别管这件事了，不吃不聋，不做阿姑。他们又不是小孩子，我们总不能管头管脚的管他们一辈子，更不能因为这件事耽搁了子贤的大事。这样最好，他们自己种的因皆得果，自己咽去。”窦昭颔首。宋墨隔天下了衙，先去了静安寺胡同。窦世英听了很是难过，却不得不承认宋墨的话有道理。他拉了宋墨喝酒，窦德昌作陪。有小厮跑了进来，道：“新东举子乌善拜见12爷。”窦世英听着哎呀一声笑了起来，颇有些兴奋地道：“这小家伙我有些年头没见到，没想他竟然会来静安寺胡同拜访。他应该是来参加今年春闱的，快请他进来。”他说完，扭头向宋墨解释两家的关系。至于当年的恩怨，一是他不太清楚，二是他觉得都是些内宅妇人引起的误会，倒没有放在心上，就更不会告诉宋墨了。宋墨见乌善沉稳儒雅，谈吐谦和，知道他是窦家的四姑爷之后，看他的目光就透着几分审视和说不清道不明的复杂。他心里打鼓，出了静安寺胡同就吩咐武姨，让杜维帮我好好的查查这个叫乌善的。武姨躬声应诺。可查来查去，乌善也没有什么不妥之处，却传来了乌善和窦德昌、匡卓然同中进士的消息。窦世英喜出望外，和窦世恒一起把窦德昌拘在家里读书，准备庶吉士的甄选。待到4月，庶吉士的名单出来，窦德昌和乌善都榜上有名，匡卓然却落选了。可他并不丧气，欣然带了礼物来谢谢宋墨。如果不是伯彦和世子，我匡家早就家破人亡了，哪还有我匡卓然的今天？宋墨觉得他太客气了，两人寒暄了半天，等窦昭收拾好了，一起去了静安寺胡同。今天静安寺庆祝窦德昌进了庶吉士馆，窦世书、窦世恒、窦文昌、窦伯昌、窦继昌都到了，非常的热闹。元哥声音清脆地叮嘱窦世英：“外祖父，你不喝酒。我娘说酒喝伤身。”众人哄堂大笑。窦世书则抱了元哥，大赞道：“小小年纪就说话如此清楚，真是不简单。”窦世英十分的得意，对窦德昌道：“我听说翰林院杜学士家的幼女和你年纪相仿，等过几天我去找杜学士喝酒去。”大家都笑了起来，窦德昌却脸色有些发白，落荒而逃。众人还以为他这是害羞，宋墨却想起了窦昭的话，酒茶端在唇边半晌，才轻轻地呷了一口。晚膳的时候，乌善过来了，冤家宜结不宜解。他如今是新进进士，愿意主动亲近窦家，知道当年之事的人闭口不提，不知道的只当是这几年他要闭门读书，和窦家走得远了些，依旧笑呵呵的热情招待他。他却被窦德昌拉去了自己的书房，大家也不以为忤，由着他们去说贴几话。书房里的话题就渐渐地转移到了这几年金榜题名的年轻士子上来。窦世书道：“算来算去，还是季建明最耀眼。他前几天去了詹事府，做了东宫属臣。”宋墨不由挑眉，这个吉勇明明知道太子那边不太平，还要往那边凑，他这是要干什么呢？窦家倒没有谁想到要去提醒季勇，两家毕竟属于不同的阵营，对方倒霉，说不定自家就能得些便宜。话题慢慢的转移到了几位詹事府的大学士身上，窦世书特别提到了赵培杰，不仅品行端方，而且为人稳健，很得太子相信。现在不显山不露水的，以后肯定是拜相入阁的人。宋墨记得窦昭提起过这个人，他不由认真的倾听。季氏身边的一个小丫鬟慌慌张张的跑了进来，道：“不好了，四姑奶奶昏过去了。”宋墨心中顿时一痛，仿佛魂飞魄散似的，半晌才回过神来。他拔腿就朝内院跑去。窦世英想了想，也跟了过去。其他人不好去内院探望，就问那小姑娘：“四姑奶奶怎么会昏过去的？当时还有谁在四姑奶奶身边？你来的时候是谁在照顾四姑奶奶？”小丫鬟口齿清晰流利：“奴婢不知道四姑奶奶为什么会昏过去。当时五太太、六太太、大奶奶等都在，正说着话，四姑奶姑突然就捂了胸口说不舒服。六太太忙吩咐人去拿清凉丸，四姑奶奶突然就伏在了一旁的桌子上。六太太吓了一大跳，忙吩咐奴婢来请世子爷。五太太则有吩咐人去叫了大夫。几个人的气都提了起来。窦德昌和乌善初现在了书房的门口，两人见书房气氛紧张，不由得面面相觑，异口同声道：“这是怎么了？”窦继昌把事情的经过告诉了窦德昌。大夫没来之前，谁也不知道是怎么一回话。窦德昌想了想，道：“我去看看。”乌善略一沉思，和窦德昌一同出了院子。窦昭被安置在燕西市林氏的大炕上，季氏等人围在一旁。
大夫还没有来，他人已经清醒过来，正面色苍白的躺在宋墨的臂弯里。宋墨看着心痛如绞，口气有些生硬的对武太太道：“武伯母，您看要不要让丫鬟给他冲点红糖水？”哦。武太太回过神来，忙吩咐丫鬟去冲红糖水。刚才宋墨冲进来的样子太吓人了，她此时才感觉到自己的心跳。季氏则温声对大奶奶等人道：“大家去暖阁里坐吧。”都这样围着寿姑，让她越发的觉得难受。最主要的是宋墨在这里，他们这些人理应回避才是。燕西市的人恍然，随着大奶奶去了旁边的暖阁，只留下了年长的武太太和六太太。窦德昌和乌善撩帘而入，宋墨暗暗惊讶。窦德昌是窦昭的四兄，两人一块长大，他心慌意乱中冲突了进来，还情有可原。可乌善，他飞快地瞥了乌善一眼，却看见乌善熟络地和六太太打着招呼。六太太有些意外，但并没有表现得很诧异，倒是武太太看见乌善进来有些错愕。宋墨看在眼里，不动声色地搂紧了窦昭。窦德昌和乌善的注意力都在窦昭的身上，并不曾留意宋墨的神色。窦德昌更是焦急地道：“你现在感觉怎样？”窦昭就是觉得累，透不过气来似的。他笑了笑，因面白如雪，再而显得有些羸弱。“我没事，就是刚才起来急了。”窦德昌和乌善都松了口气。小丫鬟端了红糖水进来，窦德昌站到了一旁，乌善却越过六伯母，急急地接过了小丫鬟的托盘，朝前走了2步后，又脚步一顿，神色微正地把托盘递给了站在宋墨身边的一个小丫鬟，道：“把红糖水给四姑奶奶端过去吧。”小丫鬟应诺。宋墨眼皮直跳，季氏上前去扶着窦昭，宋墨却道：“我来。”婉拒了六太太的好意。季氏看着眼前这一对璧人，嘴角微翘，退到了一旁。窦昭朝着乌善笑着点头，乌善回了窦昭一个笑脸。宋墨眼睛微垂，接过了小丫鬟手中的青花小碗，温柔地为窦昭喝水。窦昭暗暗惊讶，宋墨对他好，毋庸置疑，可他沉稳内敛有人的时候，更是温柔细腻，柔情蜜意都在不经意间。像这样直白的袒露，还是第一次，让他很不习惯。可当着武太太等人的面，他又不好泼了宋墨的好肩，只好强忍着羞意，由着宋墨喂水他喝水。乌善显得很惊讶，窦德昌颇有些不自在地别过脸去。武太太却知道宋墨很喜欢窦昭，只当是宋墨情急之下漏了端倪，倒没有在意，只是转过身去，连声催着丫鬟大夫怎么还没有来。小丫鬟不敢慢待，匆匆地跑了出去。宋墨拿了帕子给窦昭擦嘴，柔声问他：“好些了没有？要不要再让丫鬟给你冲碗红糖水？还有没有哪里不舒服？”窦昭觉得有股浊气在胸间吐不出来似的，非常难受，但他不想宋墨担心，笑着摇头道：“我休息一会就好了。”人却软软地依在宋墨的怀里。宋墨搂着窦昭，轻轻地吻了吻他的额头，低声地安慰着他：“别事，大夫马上就来了。他要是诊不出什么，我们回去再叫太医院的御医过来看看。”像哄孩子似的小声地哄着他。窦昭全身无力，任宋墨行事。窦德昌涨红了脸，轻轻地拉了拉乌善的衣袖，示意他们出去。乌善神色复杂地瞥了窦昭一眼，这才转跟着窦德昌出了门。望着晃动的门帘，宋墨眼底闪过一丝冷意，可低头看到窦昭的时候，他的目光又顿时变得充满了柔情。高升领着大夫一路小跑了进来，看见窦德昌和乌善神色焦急地站在五廊下，他上前行了个礼，吩咐小丫鬟带着大夫进厅堂。不一会，大夫笑吟吟地走了出来，朝着五廊下3人拱了拱手，道：“恭喜，姑奶奶是喜脉。”窦德昌愣住，好一会才反应过来，兴奋地道：“打赏，打赏！”高升也很高兴，封了个大红包给了大夫，兴高采烈地去给窦世英道谢。窦昭昏了过去，吓坏了元歌，窦世英就抱着元歌去了小书房，把自己的收藏的那些把剑都拿出来逗着元歌玩。听说窦昭迈出了喜疹，他跺着脚道：“这都多大的人了，怎么一点也不注意？这要是有个3长2短的可怎么办？”忙吩咐高升快去开了库房，我记得家里还有10几斤血燕，都拿了出给寿姑补补身子。高升呵呵笑着退了下去。窦世英喜形于色地抱着元歌去了燕西市。家里的亲戚都知道了这个消息，纷纷给宋墨和窦昭道谢。元歌不知道出了什么事，见母亲安然无恙，伸手就吵着要母亲抱。宋墨抱了元歌，笑道：“娘不舒服，爹爹抱你不好吗？”母亲昏倒的情景还残留在元歌脑海里，他看了看母亲，又看了看父亲，一副鱼与熊掌最好兼之的表情，让六太太等人都笑了起来。
窦昭也觉得儿子很有趣，他张开了双臂，道：我没什么事，让元根就留在我身边好了。但宋墨还是执意把元根抱走了，把宴席室留给了一群女眷，他和儿子去了外面的书房。书房里又是另一番热闹，窦氏叔提议大家到小花厅里再喝2盅，窦世英积极响应。众人一到了小花厅，推杯换盏，又重新开了3桌。宋墨找了个机会和窦启俊喝了1盅，然后貌似随意地指了指乌善，和你们家关系到底怎样？我也好知道怎样对待。窦启俊今天喝的有点多，红着脸道：世交从小在我们家族学里读书，人挺好，就是家里的长辈有些古板，大家这几年渐渐走得有点远了。宋墨眯了眼睛，回去后就让陈和打听乌善在正定行踪。当年的事虽然没有人多说，可也瞒不过有心人。乌家竟然因为窦昭性情坚毅而瞧不上他。宋墨愤然，可遇到窦昭，他又忍不住道：听说乌善娶了他的表妹，两人的关系还挺好，前些日子刚刚生了个大胖小子，过几天做百日礼，你说我们要不要跟着随份礼？窦昭无意和乌家来往，正确的说是不想和季氏再有什么交结。他想了想，笑道：我看还是算了，有12哥随礼就行了。乌家和窦家是世交，又不是宋家的世交。神色间并无异样。宋墨放下心来，最后还是决定跟着窦德昌送份贺礼过去。至于乌善、窦昭这些日子在养胎，自然不能到处乱跑，等窦昭回娘家的时候，他每次都陪着就行了。想到这些，他颇有兴致地在书房里练起大字来。谁知道刚刚写了2个字，吉勇来拜访窦昭。宋墨眉头微蹙，道：他来干什么？武姨的嘴巴有些干，轻声道：不知道。他一来就把夫人身边服侍的赶了出来，说是有要紧的事和夫人说。宋墨素来尊重窦昭，而窦昭又有自己的过人之处，府里的丫鬟小厮怎么待宋墨就怎么待窦昭，他们不敢偷听宋墨说话，也不敢偷听窦昭说话。宋墨不由在心里腹诽，吉勇哪次来不是有要紧的事？可他实在没看出来他所谓的那些要紧事到底有什么要紧的。他写完了一页纸才放下笔，净了手，换了衣服，去了正房。正如武姨所言，正房的丫鬟婆子都立在院子中间，门帘尽垂，整个院子悄然无声。宋墨轻轻地咳了一声，院子里立刻动了起来。若朱晓跑着过来，屈膝给宋墨行礼，恭敬地称着世子爷；若彤则高声禀着世子爷回来了。宋墨径直朝正厅走去，窦昭亲自撩着帘了迎了出来，笑盈盈地和他打着招呼：过来了。宋墨微笑着点头，问：元哥呢？乳娘抱着在后院里荡秋千呢。窦昭和他并肩进了厅堂，吉勇大咧咧地坐在右排的太师椅上，见宋墨进来，喝了茶，站起身来对窦昭道：我知道的可都告诉你了，你想怎样，早点拿主意，别到时候又说我自作主张。我先走了，过2天再来看元哥。然后朝着宋墨合手，扬长而去。宋墨气得不行，神态间却很是随意，笑道：这个季建明嚣张跋扈惯了，任何时候都不收敛，他能顺利平安的在官场上混到今天，也是个艺术。可不是。窦昭很赞同他的话，道他父母恐怕为他操碎了心。他想到吉勇至今未婚，早2年季家的长辈还敢训斥他几句，之后随着他胜着日隆，季家能在他面前说得上话的人越来越少，他不由长长叹了口气。宋墨看着就十分的别扭，笑道：元哥只有他乳母陪着吗？女子力气小，要是把让他摔着碰着了可不得了，我去看看去。高兴家的小儿子高赞和松罗都在后院陪着呢，不然我也不放心让乳母带着他窦昭到。他如今能跑能跳，等闲的小厮都没他精力好，更不要说他乳母了。我正想和你商量，要不要找几个机敏些的小厮陪着他，也免得没人陪着他玩。窦昭现在是特殊时候，不敢和儿子淘气。宋墨笑道：那我们等会就看看哪家的小子合适，挑几个比他大个4、5岁的陪着他玩好了。说罢就要起身去后院，窦昭却道：我还有话跟你说。然后拉着他的手去了内室。刚刚季建明过来跟我说，他的堂姐季令则陪着他的祖母到了京都，还说季令则到京的当天晚上，12哥就去他家拜访。他让我小心点，提醒父亲早点把12哥的婚事定下来，免得夜长梦多，搞出什么事端来。天要下雨，娘要嫁人，这季勇也管得太宽了些。宋墨在心里嘀咕，面上却带着笑道：你前些日子还说顺其自然，怎么现在又改变主意了？12哥毕竟是做哥哥的，这日子也是他自己过，你还是别插手了。他若真的娶了这位季小姐，你难道还能不尊称季小姐一声嫂嫂不成？他若是东窗事发，你一个做晚辈的，
又是嫁出去的女儿，哪里能轮到你说话？他说着，牵着窦昭的手上了临窗的大炕，还帮他脱了鞋。你现在最要紧的是好生养胎，这孩子可比元哥顽皮多了。你看你怀元哥的时候能吃能睡的，现在连玫瑰香露都闻不得，人也瘦了一圈。外面的事我们别管了，好生把身体养好才是。窦昭闻言不由拿了把镜照来照去。我瘦了吗？我怎么觉得我好像胖了？宋墨坐到了他身边，顺手抽了他的把镜丢到了一旁，道：这镜子哪里能看得出来？然后说起避暑的事来，今年早点过去，想必亲戚间也没什么话好说。宋家在香山有别院，景致十分的优美，夏天他们去好里避暑的时候都会闭门谢客，好好的清静2天。这孩子也的确是闹腾，去那里歇歇也好。窦昭笑道：你定个日子，我先准备着，到时候你送我们过去。宋墨有差事在身，是走不开的，我想办法请个假。宋墨去拿了黄历，到反天夏天的时候，皇上会去西院，西院那边不像宫里这么多的规范，王公大臣们都卯足了劲的给皇上留个好印象。我走开了，正好给某些人挪地方，说不定还就真的能请得动假呢。他说着，翻到了5月22，上面写着宜出行这天怎样？正好过了端午节，天气也渐渐的热了起来。窦昭寻思着，前世辽王是11月发动的宫变，如今还早，前世他离宫闱太远，皇上生病，辽王进京都是事后才知道的，今生他进场进宫，宋墨对辽王又有所防备，皇上若有异样，肯定是瞒不过他的。香山离京都不过2个时辰路程，想回来也很简单，就懒洋洋地靠在了宋的肩头，道：你决定就好，我听你的。宋墨见窦昭满脸的疲惫，不同地亲了亲他的额头，温声道：是不是很累？你休息一会，元哥那边有我呢。说着拿了迎枕服侍他躺下。窦昭享受着宋墨的温柔体贴，握着宋墨的手，很快睡着了。宋墨微微的笑，望着窦昭恬静的睡姿，半晌才起身去了后院。过了2天，窦昭让人给宋宜春递话，说自己过了端午节就会带着元哥去香山的别院住2个月。自从知道窦昭怀了身孕，宋宜春的心情就很复杂，听说窦昭要去避暑，他有些不耐烦地挥了挥手，算是知道了。窦昭开始准备过端午节和去避暑的事。窦德昌失踪了，季氏来向他哭泣的时候，他瞠目结舌，好半天都不知道说什么。你说他会跑到哪里去？七叔都快急死了。季氏哭到之前好好的，过4的事也是他同意了我们才答应的，七叔待他像亲生儿子似的。他说着，紧紧地拽住了窦昭的手。你说他会不会是被歹人给绑了，去你出嫁的时候，七叔给你装了一台银票之后，就有很多传窦家是北直隶甚至是天下最富有的人家。窦昭知道真相，他掏了帕子给季氏擦眼泪，道：庶吉使馆那边可知道12哥失踪之事？12哥这些日子和谁走得最近？也许对方知道12哥的下落。乌善不是和12哥挺好的吗？他们又是同乡又是同科，六伯父和父亲派人去问了没有？他沉着冷静的声音安抚了季氏慌乱的心。季氏擦着眼泪道：庶吉使馆那七叔已去问了，乌善还帮着七叔一起找人呢，现在是一点线索也没有。窦昭听着不由暗暗地嗔怪乌善，这个时候不跟长辈说明，等到事情闹大了，窦德昌有何脸面回庶吉使馆？不过绑架这倒是个好借口，他很想让六伯母对外宣称窦德昌被绑架了，但又怕六伯母信以为真，担心害怕，索性道：我看这事不如让世子出面，他有经验。季氏如获救星，眼睛都亮几分，连连道好，迫不及待的要窦昭去找宋墨，并道：我也怎么就没有想到呢？太过关心，乱了方寸呗。窦昭留了季氏用午膳，又让人去给安抚静安寺胡同和猫胡同，派了人去通知宋墨季氏已经2天2夜没合眼了，此时有了主心骨，疲态立现。窦昭吩咐小丫鬟把客房打扫出来，哄着季氏去睡了一觉。期间宋墨让刘璋带话给窦昭，季家的那位季小姐也不见了，你放心，他们不会走远，最多明天晚上就能把人找到。窦昭放下心来，吉勇跑了过来，跟在他身后的子熙还扛了个插满了风车的竹把子。七彩的风车在院子里呼呼作响，十分的壮观，肯定是把人家卖风车的连风车带竹把子都买了下来。窦昭有些哭笑不得，元哥却欢喜的直拍手。吉勇就得意的道：还是跟着舅舅好玩吧。元哥不住的点头，声音清脆的喊着舅舅。季勇很高兴，笑眯眯的抱了元哥，让他挑了个他自己最喜欢的风车，然后把元哥交给了子熙，带着大少爷玩风车去。子熙恭敬的应是。
牵着元歌去了一旁的抄手游廊，见缝插针的将风车插在抄手游廊的栏杆旁。元歌跑来跑去，十分的兴奋。吉勇看着满意地点了点头，对窦昭道：窦德昌会不会和我堂姐私奔了？我堂姐也不见了。窦昭忍不住在心底叹息，吉勇真是太聪明了。现在还不好说，他现在的倒是最怕季勇胡来，元歌他爹已经派人去查了。季勇点了点头，朝着远处的子熙喊道：插几个在假山顶上，那边的风大。子熙应声，抱着元歌上了太湖石假山。季勇扭过头来对窦昭道：我去乌善那儿问问他们两个从小就要好，我就不相信乌善一点也不知道。说到这里，他瞥了窦昭一眼，他说不定还以为自己是在做好事。那关我什么事啊？窦昭在心底嘀咕了两句，道：六伯母在我这里，你要不要去安慰他两句？有什么好说的？吉勇不以为然地道：找不到人，他只会哭，我也只会说些没用的，还是等把人找到了再说吧。他把子熙留下来陪元歌玩，自己只身出了英国公府。好在窦昭早就习惯了他的各种特立独行，得心应手地向季氏解释，安排子熙回府。宋末到半夜才回来，满院子呼啦啦的风车让他不由驻足，奇道：这是哪来的？夫人今天出门了？不是。松罗垂了眼帘，是季家舅爷买给大爷的。宋末在院子里站了片刻，才抬脚进了内室。窦昭已经睡着了，他被宋末惊醒，索性披衣靠坐在床头，等着宋末一起歇息。宋末梳洗衣翻上了床，道：十二舅兄和季小姐在大相国寺。大相国寺？窦昭张大了嘴巴。窦家的人为了找窦德昌，都快把京都翻了个遍，没想到他却近在眼前。大相国寺是京都香火最旺的寺庙，他就不怕被人撞见？窦昭在心里腹诽，宋末却笑道：十二舅兄的孙子兵法学得好。大隐隐于市，谁也想不到他们会躲在大相国寺里。就算被发现，一句各自去礼佛就可以打发了问话的大相国寺，怕名声受损，也会极力证明两人没有任何瓜葛。十二舅兄打得好主意，难怪前世他们能结为夫妻，可见窦德昌并不是鲁莽行事。窦昭松了口气，道：我们什么时候去给父亲和六伯父回话？早点告诉窦家的人，趁着窦德昌和己令则私奔的事还没有人知晓，窦家和季家联手，大可将这件事扼杀在萌芽，时间长了，纸就未必关得住火了。宋末笑道：我明天一早就去趟静安寺胡同，不管怎么说，这毕竟是窦家的家事。十二舅兄就算是有意娶季家的小姐为妻，也不能这样畏畏缩缩地躲着不出来。他既然敢把季家小姐带去大相国寺暂时住，就应该能面前面的困难才是。何况庶吉士馆的庶吉士是十二舅兄最大的保障，他要是因此丢了这个保障，季家小姐和他的婚事可就没有一点指望了。前世窦德昌也没弃官，可见他心里是很清楚的，没有了收益，连吃食都要依靠朱氏后，又怎么能在婚姻上做主呢？他轻点头，和宋末歇下不提。宋末闭着眼睛，耳边却仿佛还能听风车响起来的声音。他强忍着没有动弹，直到3更鼓响，才勉勉强强睡着了。为了赶在去衙门之前把这个消息告诉静安寺胡同，他第二天天还没有亮就起了床，亲了亲还在睡梦中的窦昭，出了内室。窦家顿时乱了套，一面是自己娘家的侄女，一面是自己的亲生儿子，季氏气得直接昏了过去。韩氏则定任是季令则勾引了窦德昌，并对闻言赶来的武太太道：十二叔还是个孩子，懂些什么？要不是季令则使了手段，十二叔怎么连会连前程，西窦的家业统统都不要了。武太太却知道这件事情嚷不得，不管是谁家出个进士都不简单，不能因为这件事就坏了个家族的助力。她不顾身份把韩氏训斥了一顿，瞎嚷嚷些什么呢？不过是发现子贤和季家小姐都在大相国寺罢了。有你这样唯恐自家不乱的吗？韩氏窘得脸涨得通红，说不出句话来。醒过来的季氏无声地哭了起来，道：这可怎么办？寿姑行事向来沉稳，子贤又是燕堂找到的，本来这是除了寿姑没有谁比她更适合出面的了，可寿姑却怀了身孕，动不得气。武太太和季氏想到一块去了，两人都决定不打扰窦昭。武太太安慰季氏：先看看老爷们怎么说吧，西窦以后可得靠子贤支应门庭的，这件事已经轮不到他们拿主意了。季氏红着眼睛点头，不知道怪谁好。最后窦氏叔拍板，决定把窦德昌接回来完事，若是有人问起，只说是被萧晓绑架，宋末出面把人给救了回来。至于季令季，依旧当表小姐看待就行了。季氏心中难受，经此一事，
季令则恐怕就是个死字了。可生死关头，他只能狠下心下救儿子。宋墨却知道这件事不像窦家的人想象的那样简单，而且他还指望着以后有什么事窦德昌能帮窦昭出头。窦家的人就他出面去接人的时候，他推辞道：我毕竟是做妹夫的，接人的人手我来安排，接人的事却不好插手。窦氏叔想想也觉得宋墨出面不好，可这件事窦家还捂着，派其他人去更不好。窦氏恒暴跳如雷：这个孽子，我亲自去接他。宋墨见窦世英被瞥到了一旁，朝着窦世英使眼色，道：我看还是岳父去比较好，毕竟窦世英现在才是窦德昌的父亲。窦氏叔和窦氏迥然连连点头。窦世英向来对子侄很好，窦德昌过继过来，他只当是有个侄儿过来陪他一块过日子，还没有转换角色，把窦德昌当成是儿子。直到宋墨为他出头，他还没有反应过来，不过因为是宋墨的意思，他又十分信任宋墨，虽然心里觉得不妥，还是随着宋墨一起去接窦德昌。但一出猫胡同，他就悄声地对宋墨道：你是怕子贤被六哥凑吗？六哥不是那种人。宋墨啼笑皆非，也不解释，笑道：您怎么看这件事？我……窦世英奇道：我没什么看法呀。宋墨语噎，好一会才道：若是12舅兄非要娶季家小姐为妻，您愿意有季家小姐这样一个媳妇吗？窦世英笑道：这日子是他自己的，他若是觉得季家小姐，我能说什么？倒是六哥，只怕不会答应。宋墨笑道：只要您答应就行了。季家小姐以后可是西窦的宗父。窦世英连家产都分了一半给窦昭，对所谓的家族传承之类并不是十分的热衷，因而笑道：西窦也是乱七八糟的，有什么挑衅别人的？有个王映雪这样的继婆婆存在，的确是够乱的。宋墨目光微闪，笑道：既然您觉得无所谓，我就知道该怎么办了。窦世英还在懵懂中，宋墨已拉着他下了马车。窦德昌早就被宋墨的人监视起来，他们直接就找到了窦德昌。窦德昌见是窦世英和宋墨联袂而来，满脸的错愕，但立刻就跪在了窦世英的面前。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只求父亲能把令泽一起带回窦家。窦世英想到窦氏叔的决定，不免有些犹豫。宋墨却道：五伯父和六伯父的意思，把你接回去就行了。可岳父觉得不妥，让我亲自陪着他老人家来接你。你有什么话，现在就跟岳父说清楚好了，等回了窦家，未必就有这样的机会了。就算有这样的机会，岳父也未必能给你做主。只要窦家愿意把季令则一起接回去，就算是承认了这门亲事。窦德昌欣喜若狂，把自己怎样欣赏季令则有的才学，又怎样为季令则抱不平等等一一说给窦世英听。窦家家学渊源，他能中进士，才学毋庸置疑，又有心要打动窦世英，娓娓道来，堪比名古名篇，让窦世英不由得动容，踌躇着去看宋墨怎么会杀风景。笑着吩咐小厮备了顶轿子，安排婆子扶着季令则上了轿。窦德昌眼眶微湿，抿着嘴给窦世英行了大礼。你这是干什么呢？窦世英吓了一大跳，忙携了窦德昌起来。宋墨脸上机不可见的闪过一丝笑意，护送着窦世英等人回了静安寺胡同。窦世恒知道季令则也跟着回来了，气得青筋直冒，道：我就知道，让老七出面准得把事情办砸了。燕堂怎么也不拦着他。他站起来就要冲去静安寺胡同，窦氏叔却一把将他拉住，长长的叹了口气，道：这件事你就不要插手了，老七才是子贤的父亲。窦世恒一愣，道：那怎么能行？你又不是不知道，老七连个蚂蚁都不踩的人，让他管教子贤，那还不是放羊吃草？窦氏叔打断了他的话：你还没有看出来吗？宋彦堂一直在为老七出头呢。窦世恒神色一紧，窦氏叔有些疲惫地道：老六，老七有了宋彦堂这个女婿，西窦的事我们以后都要留个心眼才是。宋墨这是借着窦德昌的婚事告诫他们，谁才是西窦的当家人。只是这话说出来有些伤感慨，窦氏叔最终也没有宣之于口。窦世恒脑子转了转，就明白了窦氏叔的意思，他不由神色黯然，道：难道子贤就这样娶个寡妇为结发妻子不成？窦氏叔苦笑道：除非你要和老七翻脸。窦世恒半晌无语，季氏却心情复杂的伏在大营枕上哭了起来。宋墨就来求季氏派人去季家提亲，道：手心手背都是肉，除开了季家小姐曾经嫁过，她等你如亲生母亲一样，你总不能看着她命丧黄泉吧？何况12哥已是两榜进士了，他若是连自己的家事都理不清，又何况安邦治国？您就放手让12哥去闯一闯吧。季氏没有作声，可到了下午却请了官媒到猫胡同。
窦世恒知道后，把自己关在了书房，不和季氏说话。窦昭知道后，很是担心，道：“要不要让父亲去劝劝六伯父？那就是12哥的事了。”宋墨忙了一天，觉得累得骨头都散了架。这些家务事一点也不比庙堂的那事简单，我们都帮他帮到这个份上了，他若还是摆不平，我看他就是娶了季令，则也一样没有安生日子过，西窦也就别指望在他手里撑起来了。我还想让孩子们有个得力的舅舅呢，也免得吉勇一天到晚的嚷他是孩子的舅舅。他亲吻着窦昭的脸，从前自己怎么会觉得窦昭在家里不过是主持一下钟馗，日子很清闲。因双居而大归的曾孙女要再叫，季老太爷听着一口气没有喘上来，昏死过去。季颂和纪琦吓得手脚冰凉，慌慌张张的上前，一个掐着季老太爷的人中，一个高声呵斥着小厮去请大夫。半晌，季老太爷悠悠的醒了过来，开口就问季勇去了哪里，他常在猫胡同走动，不可能不知道这件事。纪琦忙为儿子辩护，建民刚到詹事府，这些日子一直忙着应酬同僚，根本就没有落家，他怎么会知道内院的事？就是我们也不知道，令则出去买个头花人就不见了。季老太爷一巴掌打在了季颂的脸上，没用的东西，连个内宅的事也弄不清楚，难怪会被窦老五给挤下来。你这辈子也就是个当侍郎的命。京都玉桥胡同的季宅是由季颂的妻子主持钟馗，季颂捂着脸，一句话也不敢说。季老太爷怒道：只要我活着一天，季家就没有再嫁妇。你去告诉窦家，他们不要脸，我们季家还要做人，他们要娶就娶了季令泽的牌位回去。不，我们季家没有再嫁之女，他们家的事与我们季家没有关系。又指了季琦，你把季令泽给我带回宜兴陈堂。他娘老子那里自我有顶着，想当初是他们说女儿在韩家的日子不好过，我怜惜他小小年纪就守了寡，这才和韩家据理力争的把他接回了家。他倒好，竟然私相授予，勾引起自己的表弟来，不要脸的东西，人人得而诛之。大哥都被打了，纪琦自然更不敢说话了，匆匆应是去和窦家交涉。纪勇闻言却是大惊，道：你说子贤和堂姐已经找到了，怎么这么快？子熙小心翼翼地道：是英国公世子爷出面帮着找到了，带着窦家的七老爷，把表少爷和小姐都带回了静安寺胡同。姑奶奶刚刚请了官媒过来给表少爷和小姐提亲。老太爷气坏了，连大老爷都挨了老太爷一巴掌，老太爷还说要把小姐陈堂，窦家要娶，就娶了小姐的牌位回去。你怎么这么多话？季勇不耐烦地道：我问你一句，你倒能说出10句来。你在你就去趟窦家，帮我打听打听窦家怎么应了这门亲事的。子熙躬身应是，出了季府。纪勇在书房里打着转，窦德昌还没有这本事让窦家的人同意这门亲事，要不然他也不会先欠后奏和季令则躲到大相国寺去了。把事情搅和到这个地步的只有可能是宋墨，他顺势而为，让窦家不得不答应窦德昌娶季令泽，既讨好了窦德昌，又在窦世英表现了自己的能力和手段，还有窦昭看着和窦世英针尖对麦芒似的，实际上他最看重自己的父亲，出了这样的事，窦世英肯定是惶恐而不知所谓。宋墨为窦世英解了难，窦昭知道了还不知道怎样的感激他呢。妈的，宋墨真是狡猾！他一巴掌就拍在了茶几上，茶中茶壶砰砰作响，他的手疼得发麻。纪勇忍不住低声地骂了一句。子尚进来问纪勇晚膳摆在哪里。纪勇想了想，道：我陪老太爷用晚膳好了。他大步去了季老太爷的书房，季老太爷正在那里咆哮：什么？窦家不愿意放人，你们都是吃素的。他们说不放人，你舅们就一个人乖乖的回来了，凭窦家把人给扣住不放。曾祖父季勇闲庭信步的走了进去，你也是知天命的人了，火气太大，容易伤肝。季老太爷看到季勇，气得更厉害了，撇下了季琦，训起季勇来：你这些日子跑到哪里去了？总是不见人影。季令则和窦12私奔了，你可知道？这要是传了出去，我们季家的脸又往哪里搁？季勇轻快的笑道：窦家都不怕丢脸，我们有什么好怕的？再说了，子贤也不错，您一个守寡的曾孙女，竟然再叫个2榜进士，还有比这更划算的吗？我真不知道你气些什么。要是我，早就给令泽堂姐准备嫁妆了。反正窦家是铁了心要娶令泽有堂姐过门，你又何必做恶人？一席话说的季老太爷哑口无言，若有所思。一旁的季琦忍不住提醒季勇，韩六虽然不在了，可令泽依旧是他的妻子，汉家的媳妇，就算我们答应，韩家恐怕也不会答应吧？那就是宋墨的事了。季勇撇了撇嘴，脸上闪过一丝幸灾乐祸的笑容。
所以我说曾祖父老糊涂了，出嫁由父，再嫁由乙。季家能做好人不做，却为汉家出面打头阵，两面不讨好，白白错过了这次机会。季老太爷闭着眼睛不说话，纪琦却知道祖父知道自己错了，下不了台，又不愿意向纪勇低头。这几年纪勇在仕途上一步一个脚印，算无遗漏，嘴虽然一如从前那样的恶毒，人也一样的凉薄，可有好事，却知道照顾自家人了。他又胜在年轻，在季家声誉日隆，很多人都不由得高看他一点，顺带着季老太爷的影响力则有开始渐渐的减弱。他道：照你说，我们现在应该怎么办？自然是由我出面去和姑母交涉。纪勇大言不惭地道：只要汉家答应了，我们季家还有什么不答应的？季老太爷听着睁开了眼睛，冷冷地瞥了纪勇一眼，道：我看你是想去窦家卖乖吧，给您看出来了。纪勇不以为意地道：我好歹也姓纪，你们去唱了白脸，我先唱红脸，窦家韩家两不得罪，岂不是好？季老太爷冷嗯一声。纪勇笑道：这件事就这样说定了，我这就去趟猫胡同，免得我姑母今天晚上都睡不着觉。然后也不顾季老太爷的脸阴得像要下雨似的，径直出了门。季氏听纪勇说，季家之所以这么闹一场，是做给韩家看的，实际上季家是乐于季窦两家在结亲的。季氏顿时喜出望外，他知道祖父是不可能突然想通的，能有这样的结果，肯定是纪勇从中周旋的结果。他红着眼睛拉了纪勇的手，哽咽道：我这也是不想毁了子贤的前程。我知道。纪勇道：我实际上挺为子贤可惜的，天下无处不芳草，他又何必非要娶了令泽堂姐？不过是以如此，我们也只能想办法不让事态扩大，免得坏了子贤的名声。季氏连连点头，觉得纪勇前所未有的贴心。他感慨道：窦家的长辈们也不同意，全仗了燕堂从中说和，韩家的事恐怕还得麻烦燕堂。他在勋贵圈子中有名的足智多谋。纪勇眼睛亮闪闪的，你把这件事交给他，最合适不过了。季氏连连点头，第二天亲自去了英国公府，把事情的经过一五一十地告诉了宋墨。窦昭听着直皱眉，道：燕堂是女婿，出面合适吗？韩家若是通情达理，当初韩六爷病危的时候就不会逼着季令泽过门了。季氏面红耳赤，道：我这也是怕夜长梦多，偏生你六伯父不愿意管这件事。没事。宋墨打断了季氏的话，他轻轻地捏了捏窦昭的手，道：总不能让岳父去跟韩家的人谈吧，这件事由我出面好了。燕堂。季氏满脸的感觉，窦昭则紧紧地握住了宋墨的手，想让他低三下四地去求韩家，这恐怕是纪勇的主意吧。宋墨在心里冷哼一声，给了窦昭一个胸有成竹的微笑。他压根就没想过和韩家和平解决这件事，而是派了人去查韩家的事。韩家是江南的名门望族，兴族100余年，子弟众多，怎么会没有点阴私之事？宋墨给韩家送了一封信，韩家很快就同意了季令泽有的婚事。然后宋墨就开始急着操办窦德昌的婚事，从确定全福人到请钦天监的帮着算吉日，他忙得团团转。窦世英逢人就夸：要不是我这个女婿，家里早就乱了套了。大家都知道窦德昌被人绑架又被宋墨救了回来的事，纷纷夸奖宋墨孝顺能干。窦世英就趁机请大家去喝喜酒，日子定在6月初2。钦天临的说这是个好日子，娶得是季家的姑娘，他的表妹。至于是谁，翰林院的那些夫子就不好打听了。消息传出来，纪勇气得肝痛，暗想倒便宜了窦德昌这个笨蛋，偏偏又被哭得伤心欲绝的继母拉着诉苦：你舅舅们怪我没有约束令泽，可我毕竟只是个婶婶，难道还能眼也不眨地盯着他不成？六叔父逼良为娼死了人，自己做了天怒人怨的事，被人簇住了把柄，不自我检讨，反说是我们季家不帮他。那个宋彦堂也是，手段这么狠干什么？他就不怕30年河东40年河西哪天碰到韩家人手里？你少说2句吧。纪勇厌恶地道：韩家照这样下去，只有落魄的份，还想和宋墨斗，做梦去吧。继母听着不高兴了，嗔道：你这孩子不为你舅舅们说话，反站在宋彦堂的那边，你到底姓什么呀？纪勇翻着白眼，丢下母亲一个人走了。继母忙追了出来，纪勇已不见了人影。继母困惑地问子熙：他这是怎么了？子熙只得道：许是詹师傅的事太多了，他再也没有那胆量给继母报信了。窦昭见宋墨忙进忙出的，好像人都清瘦了一点，不免有些心痛，劝他：你歇歇，12哥自己的婚事，难道他自己一点也不操心？再不济也可以让11哥过来帮帮忙吗？
这门亲事，窦季两家都决定从简，窦家又有一堆的管事，他有什么可忙的？他要的就是窦昭的这句话。宋墨微微的笑，和窦昭在临窗的大炕上坐下，道：只可惜你一时半会去不了避暑山庄了。四兄成亲是大事，去香山别院的事也得往后推了。看你说的是什么话？窦昭娇嗔着起身，帮宋墨捏着肩膀，要不是有你替我在窦家忙里忙外的，我能这样清闲的坐在家里乘凉避暑啊？你以为我想大热天的在外面跑啊？宋墨叹道：我这不是怕季家又出什么幺蛾子吗？或者是因为季家是六伯母的娘家，他又把六伯母当母亲般的看待，因而虽然知道季家不妥，却更不喜欢韩家。不过早点把窦德昌的婚事定下来也好，季令则是个能干的，西窦有他主持中馈，肯定不会像现在这么乱了。他盈盈的笑，调侃道：多谢世子爷，等爷哪天闲下来了，妾身请爷吃酒。宋墨笑道：我哪有空闲的时候，你要真心谢我。说着歪着头指了指自己的面颊。窦昭的脸顿时火辣辣的，若彤立刻带着屋里服侍的退了下去，窦昭这才红着脸在他的面颊上亲了一口。谁知道宋墨却不满意，道：这个不算，得好好的亲一口。什么叫好好的亲一？窦昭气结，可看着宋墨略带几分期盼的目光，他又忍不住俯身。宋墨突然转过脸来，两人嘴对着了嘴，窦昭睁大了眼睛，宋墨以一把搂住了窦昭。等宋墨出门的时候，窦昭的脸庞油红得像火烧。他正怀着身孕，虽说宋墨没对他做什么，可比做了还荒唐，闹得他全身都是汗，忙吩咐丫鬟打了水进来沐浴。若彤却进来禀道：延安侯府的世子夫人差人送了拜帖过来。窦昭忙让去拿了进来。安氏想明天来拜访他，他让人回话打发了延安侯府的婆子，拿着拜帖想了半天也想不出有什么事需要安氏亲自登门来见自己的。他让丫鬟收了拜帖，和元哥讲了一下午的故事。次日，安氏早早的就到了，他神色间有些不安，可坐着和窦昭喝了半天的茶，也没有说明来意。窦昭却也不着急，继续和他兜着圈子，眼看着到了用午膳的时候，安氏终于忍不住了，赧然的道：我也知道这话说出来不妥当，可几年后求到了我们侯爷面前，我们家四爷又一直坐在我们家侯爷的小书房里不走，我不来一趟也太不近人情了，竟然是为了魏廷瑜的事而来。窦昭奇道：他们家又出了什么事？你不知道吗？安氏的眼睛瞪得比窦昭还大，到济宁侯的外室怀了身孕，你妹妹带人去灌了落胎药不说，还把人卖到了青楼里，这事京都都快传遍了。他有些不自在地望着窦昭，窦昭又好气又好笑，道：魏廷瑜是什么意思？难道想让我去劝窦明不成？他这么一说，安氏的脸红得像朝霞，喃喃地道：我也知道不应该，可你不知道，济宁侯比令妹大好几岁，又是独子，令妹膝下空虚，又不让家里的通房丫鬟怀孕，济宁侯这也是没有办法了。说是窦家只有您管得住令妹。窦昭不悦地打断了安氏的话，道：可也没有做姨姐的管到了妹夫屋里去的道理。你回去跟魏廷瑜说，他自己做的孽他自己收拾，别总指望着别人帮他善后。又道你要是为了他们家的事，以后再也不要在我面前开这个口了。若是来我这里做客，我定然导履相迎。安氏听了如坐针毡，窦昭却没有责怪他的意思。他知道汪清海和魏廷瑜的交情，前世这两个人也互相为彼此做了不少让人啼笑皆非的荒唐事。可窦明的彪悍也出乎窦昭的意料之外，他懒得管这些事，把家里的库房全都开了，给季令则挑了几件首饰添装。季家的人对季令则在教的事讳莫如深，窦德昌又怕季家的人反悔，求了窦昭把金柜和银柜借过去服侍季令则。窦昭想着季家的人肯定不会郑重地为季令则准备嫁妆，自己却不能让这个嫂子嫁进来太寒酸，毕竟窦德昌这一辈就有妯娌12个，加上11嫂还曾是季令则的嫂子。季令则收了他的首饰，什么也没说，去送首饰的素心却告诉他，季家把季令则安排在一处偏僻的院落，既没有贴红，也没有置办嫁妆，就连季令则外祖母留给他的东西也被季家扣下了，还道季姑娘很是硬气。金贵说她从头到尾连滴眼泪也没有落，更没有和季家去争那些东西。窦昭不由叹气，前世他一心想嫁到魏家去，也和季令则一样，除了母亲留给他的那些东西，他什么也不想要，只想快点离开窦家。他和宋墨商量，给季令则置办了2个小田庄，窦德昌执意不肯收下。窦昭道：你宁愿看着嫂嫂空手进门，日后在妯娌间抬不起头来不成？窦德昌方才感激地收了地契，派人给季令则送过去。等到6月初2，窦家的花轿安静地把季令则接了出来，
出了玉桥胡同鞭炮才噼里啪啦的响起来。纪氏看着直落泪，好在季家送亲的是季勇，给季令则挽回了些颜面。待季令则3天回门转来，祖母在后寺胡同设宴款待季令则。季令则感恩窦家为他所做的一切，待祖母非常的恭敬，而窦德昌也第一次感觉到了自己是这个家里的一员。窦昭不由私底下和宋墨感慨，这也算是有得有失了。宋墨笑着点头，牵了窦昭的手，道：我明天就送你和元哥去香山别院吧，你看要不要请了老安人和你们一起去？窦昭连连点头，觉得祖母应该安享晚年了，趁着能动的时候到处走走看看。祖母却有些犹豫，她生平都不愿成为儿孙名不正言不顺的拖累，不太喜欢到处走动。宋墨劝她，寿姑一个人带着孩子去，没有您去帮衬，我不放心啊。祖母听着呵呵的笑，这才欣然应允。季令则亲自帮祖母收拾东西，祖母非常的高兴，拍了拍季令则的手，赏了他一对羊脂玉的镯子。季令则见那镯子润泽无瑕，知道是上了年头的好东西，执意不肯要。祖母却道：你只管收下就是了，我这边还有些老物件，都是我自己淘的，原准备给你婆婆的，后来没有送出去，您今儿想来是不稀罕的，就由你和寿姑分了吧。掏心掏肺，把她当自己的亲孙女一样看待。季令则眼睛红红的，带到窦昭的马车过来，他扶着祖母出了垂花门。窦昭笑着和季令则打过招呼，寒暄了几句，和祖母上了马车出了城。因顾及着窦昭的身体，马车走得很慢，到了傍晚时分才到香山。一下来就有凉爽的风吹过来，祖母不由深深地吸了口气，笑道：这地界好。元哥也从乳娘的怀里挣扎着跳了下来，跑到一旁去揪狗尾巴草。窦昭忙让若珠把元哥抱了回来，并道：小心草丛里有虫子咬你。元哥歪着小脑袋道：这是路，大家都走，没有小虫子，不咬我。你还有理了。窦昭听着儿子清脆的声音，胸口仿佛被温水漫过了似的，轻轻地拍了拍元哥的小屁股。元哥咯咯地笑，来迎接的管事和丫鬟婆子们也都笑了起来，管事更是对宋墨称赞道：大爷可真是聪明，不过是说话说得有些早罢了。宋墨不以为然，摆了摆手，眉宇间却难掩得意欢喜。管事和管事嬷嬷交换了一个眼神，恭敬地引着宋墨和窦昭进了别院。院子中间好大一架葡萄，枝叶繁茂，挂满了青色的葡萄，让人看着觉得暑气都消了不少。祖母非常的喜欢，笑道：这里要是摆张桌子就更好了。管事立刻殷勤地道：老安人说的是，小的这就去搬张八仙桌过来。宋墨知道祖母还保留着田庄的生活习惯，索性道：您看要不要把晚膳摆在葡萄架下？好啊。祖母果然兴致勃勃。窦昭笑眯眯地回屋梳洗一番，和祖母在葡萄架下用膳。晚风吹过，满院子的玉簪花香。鸡鸭都是别院自己养的，瓜菜也是刚刚从后面的园子里摘来的，新鲜可口。元哥还是第一次在外面吃饭，兴奋得很，非要自己拿筷子不可，偏偏右手小没力气，几下几下就落在了桌子上，弄得满桌子都是伤伤水水的，连宋墨的衣服上都沾上了油点子。窦昭忙叫了乳娘过来，让他和元哥单独再开一桌。宋墨却不让，笑道：图的就是热闹，你就别管他了，让他闹腾好了，男孩子不能太守规矩，闹腾些好。祖母慈爱的笑道：男孩子就应该由父亲来管，寿姑你不要插手。两人联手把窦昭给压了下去。元哥更肆无忌惮了，用条羹把饭粒挖得到处都是。好不容易用完了晚膳，机敏的管事早已备好了凉床和用井水浸过的西瓜，他们又坐在凉床上吃着西瓜，说着闲话。窦昭满足地透了口气，盼着以后的日子都能像今天一样的欢快温馨，让人满足。因为还要赶回宫里当差，宋墨第二天寅时就起了床，简单的用过早膳之后，他骑着马匆匆地赶回了京都城。松罗留了下来，负责外院的琐事，段公义和陈晓峰则负责别院的护卫。别院后面有一小畦菜地，窦昭陪着祖母浇水捉虫，如果不是有元哥在旁边调皮，日子仿佛回到了窦昭没有出嫁的时候。宋墨来看他的时候，就忍不住拧了拧他的鼻子，笑道：等我们都老了，就搬到别院里来住，你种花我浇水，逢年过节的时候就回去看望孙子孙女，他们讨我们喜欢，我们就多给他们几个红包，他们要是惹得我们生气，我们就回去发通脾气。窦昭笑弯了腰。等宋墨走后，季令则来拜访他。祖母知道他是大户人家长大的，不谙农事，特意在小花厅里招待他。他笑吟吟地陪着祖母说了半天的话，又逗元哥玩了半天。
窦昭看他这样就觉得辛苦，看着到了晌午，索性借口让他帮着吊凉面，和他在茶房里说话。是不是家里出了什么事？季令则见午饭是用新收的荞麦做的面条，配了碧绿的黄瓜、白嫩嫩的芽菜、黄灿灿的花生豆，不由艳羡地叹了口气，轻声道：昨天柳叶胡同王家的二太太过来串门，送了些金银过来，说是我和你12哥成亲的时候，他们不知道，这是给我们的贺礼。还说12哥如今都娶了媳妇，七太太总这样住在王家也不好，让我派人把七太太接回来，这才贤妇所为。我寻思着，这不是我一个做媳妇的能做主的事，又怕长辈们误会，就来跟四姑奶奶说一声。窦昭冷笑：王家打得好主意，如果窦德昌娶了别家的女儿，新媳妇进门，为了得个贤名，说不定就得把这件事给揽在了手里，到时候不免是个麻烦事。还好窦德昌娶的是季令泽，彼此知根知底，否则仅仅解释之其中的来龙去脉，恐怕就难于启齿。他直言道：我好不容易才把七太太送出了门，嫂嫂可千万别又把人给接回来了。季令则听了，眯着眼睛笑道：有你这句话，我可就放心了。他转移话题问起窦昭的身体来：我看你脚步十分的轻盈，不像是怀着孩子的样子，可有什么秘诀？窦昭忍不住打趣季令则：嫂嫂何必心急，等嫂嫂的好消息传到我这里，我再传你些经验也不迟。闹得季令则涨红了脸，用过午膳，送走了季令则，窦昭在内室午休。正午的太阳刺目地照在院子里，让人懒洋洋的提不起精神来。迷迷糊糊间，他听到一阵喧哗声，窦昭不由皱眉，吩咐服侍的若彤：你去看看是谁在那里叫嚷。若彤小跑着出了屋，很快又折了回来。夫人，是二爷。他急急的道，说是二爷和朋友去白雀寺游玩，谁知道马车突然翻了，二爷的腿被压着了，一动就疼得厉害。想着夫人在别院避暑，二爷就吩咐护卫雇了顶轿子把他抬了过来，还让我们去给他请个大夫。窦昭皱眉道：他们一共来了几个人？现在都在哪里？若彤道：他们一共来了15个人，其中3个人是二爷的朋友，其余12人是二爷的护卫。松罗把人都安置在了外院的东跨院，二爷的腿伤了，就有2个小厮护着住进了外院的小书房，又差了小厮去请大夫。他的话音刚落，就有小丫鬟跑进来道：二爷贴身的小厮说奉了二爷之命，替二爷给夫人和老安人问个安。本来就只是礼数上的事，窦昭让人拿了几块碎银子打发了送汉的小厮，叮嘱若彤：你去传我的话，让段师傅加派人手巡逻，千万别让二爷的人摸进了二门。若彤取息应声，退下去传话。松罗很快请了个大夫过来，那大夫说宋汉可能扭到了脚踝，但也有可能是伤了骨头，最好吃2副药，不要搬动，静养几天。若是腿还疼，就有可能是伤了骨头；若只是脚踝肿了，就有可能只是扭到了脚。宋汉听了，吓得脸色发白，连声催松罗：快去太医院里请个御医来。又让自己贴身的小厮去向窦昭要张罗汉床。这要是真的伤了腿骨，我可就成了瘸子了。你们谁也不许动我，我要躺在罗汉床上静养。窦昭才懒得管他，让人把厨房的门板下来，送到了前院，道：库房里没有闲置的罗汉床了，既然是要卧床静养，就用这门板暂时把人抬到客房好了。宋汉气得浑身发抖，可见3个同伴在场，只得悻悻地应了，由自己的护卫抬进了客房。松罗就把宋汉的3个朋友安顿在了他旁边的客房，又去请小厮进京给宋汉请个御医来诊治。前院服侍的小丫鬟见好要送过去，被宋汉很是烦躁地打翻在地上，并梗着脖子粗声道：你是哪个院里的蠢货？没见刚才是个蒙古大夫吗？他开的方子你也敢给爷用？你是不是活得不耐烦了？小丫鬟平时不过是手手空房子打扫清洁，何曾见过这仗势，立刻吓得哭了起来。宋汉脸黑得像锅底，他的朋友出面将那小丫鬟劝了出去，安慰小丫鬟道：二爷这是摔了腿，心里不舒服，你不要放在心上。小丫鬟点头，抽抽泣泣地退了下去。前院又是要茶，又是要点心，又是要解闷的小说，折腾了一个下午，到了掌灯时分才消停。祖母问窦昭要不要派个小丫鬟过去看看他的伤势。不用了。窦昭一面和元哥玩着翻绳，一面淡淡地道：后天宴堂休沐，明天晚上他一准赶过来，到时候让他处置好了。祖母知道宋家兄弟不和，至于其中的详情却不知道，但他素来相信窦昭和宋墨，不再问什么，只点着元哥翻绳。姜还是老的辣，最后元哥竟然赢了窦昭，他高兴得不得了，在炕上跳来跳去，缠着窦昭再来一盘。
窦昭笑吟吟地陪着孩子玩，直到亥时，元哥才开始打哈欠。他和乳娘帮元哥洗了澡，元哥沾着枕头就睡着了。窦昭笑着摸了摸儿子乌黑柔顺的头发，起身回了房。乡间的夜晚特别的安静，香山别院只听得见风吹过树梢的沙沙声和断断续续的虫鸣声。3条黑影从客房的屋顶上窜了出来，跳跃着落在了正房的屋顶上。2个人望风，一个人悄无声息地撬开了屋顶瓦片，拿出根细竹管对着屋里吹着气。不一会，有淡淡的甜香从正房里飘了出来。3个人趴在屋顶，又过了大约1炷香的功夫，3个人从扒开的屋顶鱼贯着跳了进去，仿佛一滴水落在了湖里。正房里静悄悄的，没有一点声响。突然有道黑影冲天而起，朝着别院外跑去。别院突然间灯光通亮，黑影消瘦的身材，蒙着面孔的样子无所遁形地暴露在灯光下。这位朋友，这是要去哪里？段公义提着把大刀从暗处走了出来，他洪亮的声音在夜空中显得震耳欲聋。这可是英国公府的别院，你以为是那些柴门驴巷，想来就来，想走就走。话音未落，黑影身边突然寒光闪动，有人挥舞着大刀朝他头顶劈了下来，把黑影逼下了屋顶。那黑影的身手非常高超，就这样叫人猝不及防的偷袭，不仅让他躲了过去，还抽出了腰间的软剑和偷袭他的人战成了一团。段公义咦了一声，高声道：这又不是比武，你们难道还要讲1对1不成？别院里一阵轻笑，更多的人朝那黑影围了过去。人多势众，那黑影很快不敌。在旁边略震的段公义忙提醒道：小心他自尽。只是他的话音刚落，那黑影的身形突然一顿，倒在了地上。段公义骂骂咧咧地跑了过去，一把拽下了黑影脸上的黑布。是宋汉的12个护卫之一，黑心烂干的东西，我看他还有什么话说。段公义义愤填膺地道，把那3个闯进屋里的家伙下河下了，等世子爷来了也有个活口。有护卫应是，掏出帕子沾了水蒙在脸上，进了正房。段公义道：二爷呢？另有护卫道：您放心好了，我们的人眼也不敢眨地盯着呢，保证一只蚊子都飞不进去。不过二爷要是也自尽了，那我就没办法了，自尽也是需要勇气的。护卫的语气带着几分讥讽，段公义不由嘟挠，他要是自尽就好了，那得省多少麻烦啊。他提着刀去了宋汉客居的院子，站在大门口道：二爷，您的护卫半夜3更的闯进了正院，被我们围攻还自杀了，您是不是出来给我们一个交代啊？客房里静悄悄的，没有半点声响。段公义就笑道：二爷，要不这样，有贼人趁夜闯了进来，您为了保护夫人，被贼人杀死了。他这说，退后2步，高声道：我给放火把客房烧了。屋里立刻点起了灯，门也吱呀一声被打开，宋汉面孔煞白的走了出来，大声的嚷道：马车翻的时候我就被他们给劫持了，我几次想给你们送信都没成功，我也是受害人，你们快禀了我哥哥，有人要对他下毒手。段公义不由咧了咧嘴，笑道：二爷，不好意思，您还是先随我去见夫人吧。至于您的那些护卫，要不丢下兵器举手走出来，要么您就把他们的尸体给抛出来，我可不敢贸贸然地闯进您住过的地方。大红灯笼下，宋汉的脸色仿佛更苍白了，他低声道：你们走出来吧。5、6个护卫从他身后走了出来，把兵器丢在院子里，高举着双手。段公义并没有走近，而是笑道：就这几个人吗？就这几个人。宋汉铁青着脸道：其他的人不是我的人。段公义朝身边的人点头，几个身手矫健的护卫拿着绳索上前，把宋汉的人全都绑了。宋汉看着脸上红一阵白一阵的，段公义就笑着说了声得罪，不知道从哪里摸出了根绳索朝宋汉走去。宋汉意识到他要干什么，不由连连后退了几步，大喝着：狗东西，你要干什么？段公义脸一沉道：二爷，你指使人谋害英国公府世子夫人和嫡长孙，就是到圣上面前也是死罪一条，我尊你一声二爷，那是给你面子，你别给脸不要脸。然后动作十分粗鲁的将宋汉给绑了起来，拖着他朝后花园西边的小群房走去。香山的别院是英国公的产业，宋汉小的时候也常随蒋夫人来这里避暑，知道那小群房是别院的仆妇们住的地方，他不禁暗暗后悔，没想到窦昭竟然躲在这里。可他是怎么发现自己图谋不轨的呢？他想来想去，想不通自己到底哪里漏了破绽，只好抿着嘴跌跌撞撞地被段公义拽进了小群房最后面的一个厢房里。厢房的窗棂用毯子挡着，从外面看黑漆漆的一片，里面却点了2盏宫灯，因为不通风，屋子里有些闷热，但屋里漂浮着淡淡的腊梅香，
并不让人觉得难受。元根香香甜甜的睡在临窗的大炕上，一个面生的老妇人拿着芭蕉扇给元根打着扇，金贵和银贵站在旁边服侍着。窦昭坐在炕边，一双眼睛寒星般冰冷地望着他，看不出喜怒。宋汉心里一颤，忙喊了声嫂嫂，眼泪就落了下来。我一直在院子里发脾气，可没有人理会，我想给您和老安人报个信，也送不出去，您和元根没事就太好了，我生怕你们遭了不测，那我可就万死难辞其咎了。窦昭只觉得膈应，他淡淡地道：二爷唱戏唱得不累，我这看戏的人却觉得累。你告诉我是怎么一回事，我就当你是被人劫持了，不再追究。你若是还想和我兜圈子，我就只好把你交给世子爷处置了。二爷快点拿定主意吧，天气热，我可没那耐性等着二爷左右衡量，前后算计。宋汉挣扎着想上前道：嫂嫂，您可不能这样冤枉我。窦昭冷笑着打断了他的话：当初英国公府走火的时候，世子爷不在家，我不也守住了仪制堂？宋汉，你也太小瞧我了。他说着吩咐金贵，你帮我数100下，如果二爷还是一样的说辞，段师傅。他望向段公义，脸上仿佛蒙上了一层寒霜，你把宋汉拖出去给我宰了。反正他口口声声地说自己被人劫持了，事后就说他被劫匪灭口了好了。段公义欢快地应了声是，眉飞色舞地道：您放心，我也不是第一次干这种事了，上次庞家的那小子不就是这样叫我们打成了摊子。两人旁若无人地谈论着杀人打架，旁边的老妇人就像在听他们谈论天气似的，镇定从容。在金贵略有些颤音的数数声中，宋汉心里升起一股寒气。门突然被推开，一直守护在门外的陈晓峰闯了进来。夫人，有点不对劲，外面连生虫鸣都没有了。窦昭的汗毛都竖了起来，他和段公义交换了一个眼神。段公义道：我出去看看。窦昭点头，陈晓峰忙闪了出去。外面响起一阵悉悉索索的声音，接着响起个男子阴沉的声音：窦夫人，还请您抱着你的长子走出来，我们没有别的意思，只是想请您到我们府上去做几天客，还请夫人不要做无谓的抵抗，我们这里可有50多只弩对着夫人的屋子呢，小心射成了马蜂哦，弩可是管制品，仅供军中使用。窦昭神色大变，有个念头从他脑海里闪过。段公义悔恨不已，他跺脚道：螳螂捕蝉，黄雀在后，都怪我竟然中了宋汉的奸计。窦昭看了一眼神色间还残留着几分错愕的宋汉，摇头道：这不怪你，宋汉也不知道自己被当成了诱饵，可见对方对我和元哥是志在必得了。他问段公义，宋汉会不会突然挣脱？段公义挺了挺胸道：除了我去世的师傅，还没有第二个人能解开我打的结。窦昭点头道：把宋汉推出去，挡在我前面，我要和对方说话。不，宋汉两腿一软，几乎要瘫倒在地上。段公义却毫不留情地把宋汉拎起来推到了门口。窦昭越过宋汉的肩膀朝外望去，皎洁的月光下，四周的屋顶都站着人，锋利的剑尖闪烁着幽幽寒光，仿佛一个不小心就会射过来，让人利剑穿心而亡。窦昭心里一紧，宋汉却发出一声悲鸣：别射，别射，我是英国公府的宋二爷，你们主子答应过我，只要我能抓到窦氏，就给我个虔诚的。随后是窦昭和段公义闻到一味尿骚味。窦昭皱眉，段公义嗤笑道：这点胆子还想学别人杀人越货，不怪你的主子没有将你放在眼里。又讽刺他道：你不过是个弃族罢了，要不然人家也不会让你抛砖引玉了，你就少在这里给自己脸上贴金了。信不信只要他们和夫人一言不合，第一个就会射死你。宋汉瑟瑟发着抖，一句话也说不出来。段公义踢了他一脚道：你还不快把主谋交代出来，难道还想等死吗？宋汉目露惊恐，却紧闭着嘴不开口。窦昭懒得理他，问段公义：那些弩箭射过来，我们能挡多长时间？段公义犹豫了片刻道：如果我们人员不受伤亡，死守这小屋，应该可以支持到天亮。陈晓峰他们都在屋外，他就怕他们一动，对方就会一阵乱射。窦昭不敢冒险，只好拖延时间，对段公义道：我想办法和对方说话，你示意陈晓峰他们慢慢朝这边挪过来，能进来几个人是几个人。段公义颔首。窦昭高声道：你们是什么人？我可是英国公府世子夫人，一品诰命夫人，难道没有人告诉你，劫持官眷是要罪加一等的吗？对方不紧不慢地道：夫人，我们也是事急从权，还请夫人不要为难我们。说话间骤然响起破风之声，
一支箭朝着悄悄挪着脚步的陈晓峰射过去，要不是陈晓峰全神贯注地注意着周围动静，身手又很好，快速地躲了过去，恐怕就会被射中了。窦昭面色一寒，对方阴恻恻地道：“夫人，您可别敬酒不吃吃罚酒。”窦昭不屑地笑，低声对段公义道：“把宋汉推出去，让他挡在陈晓峰身前。”啊！段公义张大嘴巴，宋汉则疯了般的大叫起来：“你怎么敢这么对我？我是堂堂英国公府的二爷，那些卑贱的护卫给我提鞋都不配，你竟然让我去给他们挡箭！”段公义也道：“您不是还要宋汉的口供吗？”窦抬起头来，望着了望月朗星稀的夜空，道：“不用了，我已经知道是谁要捉拿我和元哥了，他已经没用了，推出去吧。”宋汉语不成句地叫嚷起来。窦昭躲到了门后，段公义喊了声陈晓峰，毫不留情地把宋汉推了出去。陈晓峰一把抓住了宋汉，挡在了胸前，朝厢房退去。7、8支箭流星般的朝他们射过来。陈晓峰下意识挥动着大刀，把那箭矢打落在了地上，人却趁着这功夫跑进了厢房。窦昭露齿一笑，陈晓峰丢下早已吓得昏死过去的宋汉，抱拳给窦昭行礼，激动地喊了声夫人。什么也别说了，窦昭笑道，跟外面的护卫说一声，就用宋汉用挡箭牌冲进来好了。陈晓峰踌躇了一会，最终还是兄弟之情占了上风，他躬声应是，把宋汉丢了出去。这次宋汉就没有在陈晓峰手里幸运了，他被箭射中了肩膀和大腿，痛得醒了过来。窦昭再次吩咐段公义把人丢出去。宋汉紧紧地抱住了段公义的大腿，眼泪鼻涕都分不清楚了。嫂嫂，嫂嫂，我什么都说，只求您千万别把我再扔出去了。窦昭却不为所动，冷酷地道：“把人给我扔出去。”宋汉毕竟是英国公的儿子，段公义等人面面相觑。窦昭道：“在我心里，你们比他更重要，你们只管听我的吩咐，出了事自有我兜着。”一时间，屋里屋外的人都鼻子发酸，陈晓峰更是眼角微润，抱拳应是，把宋汉丢了出去。宋汉大叫起来：“你们要是敢放奴，我就把你们的主子给供出来！”对方一阵迟疑，窦昭的护卫趁机朝厢房冲去。放箭！对方见状，还是选择了放箭。天空中洒落一片剑光，几个冲在最后的人被箭射中，好在都不是要害处。宋汉却因为趴在地上，虽然幸免遇难，但背上和胳膊上又分别中了2箭。他带来的护卫因为被绑着丢在院子里，全都被箭射成了刺猬。宋汉吓得再次昏了过去。大家也顾不得男女有别，陈晓峰帮一帮兄弟疗伤，段公义却忍不住问窦昭：“是谁要掳您和大爷？除了辽王，还能有谁？”窦昭冷冷地道，手却不由自主地握着成了拳。辽王？段公义瞠目结舌，不可能吧？他就不怕得罪了世子爷？而且藩王不得结交朝臣，他把您和大爷掳了去，这算是怎么一回事？又怎么善后啊？他说到这里，脸色不禁一白，他们并不顾及二爷的死活，这些人难道是想谋害您和大爷不成？陈晓峰听着，脸色顿时煞白，道：“我们全都进了屋，万一他们真是，只要放一把火，外又有强奴围攻，他们只有死路一条。”窦昭也不禁神色大变，道：“能不能想办法通知世子爷？宋墨知道后肯定会想办法救他们的。”屋里的人面面相觑，留在这里固然危险，可突围出去报信，50只奴下，生还的机会更小。段公义就笑道：“那我去看看能不能找个机会溜出去。”不，陈晓峰拉住了段公义，这里面您的身手最好，经验最丰富，您走了，夫人和大爷怎么办？还是我去？几个护卫见状纷纷嚷了起来：“段师傅，还是我去吧，我轻功最好，还是让我去吧，我个子小，不容易被发现。你们都别争了，还是让我去吧，我家兄弟3个，我排行老2，又没有成家。”屋里顿时一静，我们哪都不去。众人耳边突然响起一个老妇人的声音：“就在这里，再生一起生，要死一起死。”老安人，祖母。众人的目光都落在了祖母的身上，她正轻轻地拍着熟睡中的元哥，虽然手脚在些发抖，表情却很坚定，道：“我虽是个村妇，没见过什么世面，可我听你们这么一说，心里也有点明白。他们这样肯定是偷偷来的，还有2、3个时辰就天亮了，难道他们还能继续围着我们不成？我们只要挺过了这2、3个时辰就行了，不准让别人去送死。谁都是人生父母养的。”最后2句话却是对窦昭说的。窦昭不由苦笑，他难道就忍心看着别人丢了性命不成？可如果大家都困在这里，有可能就是死路一条。念头一闪而过，他心中一动，
自己怎么没有想到呢？他眼睛一亮，对段公义道：有没有可能他们只是想掳了我和元哥去？如果要生擒，就不会伤他和元哥的性命，也就不可能施展放火这种比较极端的手段了。众护卫闻言精神一振，若是这样，他们只要拖到天亮就能脱困。段公义立刻道：我去试试看。窦昭颔首。段公义一面小心翼翼地朝门口去，一面高声道：我是窦夫人身边的护卫，有几句要问你们。对方阴柔却客气地道：蒋夫人只管问。段公义和窦昭交换了一个眼神，道：我们夫人说，如果他和大爷跟你们走，你们能不能放过老安人？祖母听着就要说话，窦昭忙朝着祖母使了眼色，祖母这才勉强没有作声。我们根本就没有伤害夫人和大爷、老安人的意思。对方想也没想，立刻道：不过不能立刻就送老安人回城，得委屈老安人和夫人的护卫在这里住几天。也就是说，对方觉得只要几天的功夫卢守他们母子的事就能迎刃而解。窦昭心神俱震，失声低喊了声不好。屋里的人都望在了过来，段公义甚至忘记自己正和对方在说话，俱都屏气凝神地支了耳朵。是辽王。窦昭眼中闪过一丝惊恐，他动手了，要掳了我和元哥做人质威胁世子，因为只要几个时辰，甚至根本不需要几天就能分出胜负。到时候他登基为帝，所有阻碍都将不是阻碍了。老安人的死活，宋末的生死，对辽王来说都不是问题了。所以对方才会这么爽快地答应段公义的条件。我怎么这么蠢？窦昭又悔又恨，忍不住喃喃自语，今生有了这么多的改变，我怎么还会被前世的事迷蒙，分不清什么是事实，什么是记忆？他不由地跺了跺脚。段公义却不明白，但他也不准备明白。进京也有2-3年了，京都的复杂并不是他一个小小的武夫能左右的，他还不如好生生地做好眼前的事。他道：夫人，现在我们该怎么办？窦昭如闻暮鼓晨钟，人清醒过来。现在说这些有什么用？当务之急是要联络上宋墨，不仅需要宋墨搬救兵来救他们，而且还要把这边的情况告诉宋墨，让宋墨有个应对策，怕就怕宫里也有了变化，宋墨自顾不暇。想到这里，他不由倒吸了冷气。如果事情真如他所预料，那他们就只能自救了。窦昭在屋里转了好几个圈，心神这才稳定下来。他站在炕前，目光从这些自真定跟着他来京都的护卫面庞上一一扫过。护卫们都不由得站直了身子，表情变得凝重起来。现在他们只有抱成一团才可能闯过这道关。人都是有私心的，这个决定也许会让他隐于险境，但也许会让他有背水一战的能力。窦昭不由回头望了元哥和祖母一眼。祖母不知道他要干什么，却能以他朴素的智慧知道事情到了关键的时候。他朝着窦昭坚毅地点了点头。窦昭不由笑了笑，这才转过身去，挺直接脊背道：有件事我和世子爷一直瞒着大家。他把辽王的意向娓娓地告诉了屋里的人。段公义和陈晓峰是有所察觉的人，只是沉默不语，其他的人却个个面露惊恐，半晌才回过神来，但回过神来的同时，他们明白了窦昭的用意。大家沉默了片刻，有人道：夫人，天下没有掉馅饼的事，我们既然跟着夫人奔前程，自然没有只收获不付出的道理。主辱臣死，小的愿听候夫人的差遣。其他的人也激动起来。夫人，您要我们干什么？您吩咐就是。是啊，反正不能善后了，还有什么好怕的？夫人和大爷有难，我们这些人就逃得过去不成？刚才要不是夫人，我们早就死在了奴下。了不起再搏一次，就算是死，也要拉个垫背的。到时候请夫人告诉我们家里，我们出来的可没一个给真定丢脸的。窦昭泪盈于睫，胸口被莫名的情绪填得满满的，觉得全身都是力气。好，我们就和他们斗一场，我就不相信我们还斗不过这些藏头藏尾的人。大不了我领着你们去天津，世子爷在那里还有个传物呢。最后一句他临时想起来的话，让大家的情绪更高涨了。窦昭道：他们敢这样，肯定是到了生死关头。我现在最担心的是世子那边也有了变化，怕他们拿我们的安危唬弄世子，让世子失信于太子，那我们可就是两不着落了。我们得想办法联络上世子爷，还是需要人冲出去给宋墨报信，或者是因为现在的情况涉及到了朝堂的变故，让这些护卫觉得自己是在为国家社稷而出力。众人没有任何的犹豫，几个人都站了出来。还有人道：我们不如兵分两路，一路在明，一路在暗，不管是谁逃出去了，就想办法去见世子爷，这是目前能想到的最好的办法了。段公义道：留几个人和我在这里守护夫人和世子爷，其他人分头摸出去。
陈晓峰凝视了段公义良久。如果失败，那些人很可能会把怒气发泄到窦昭的护卫身上，段公义就非常的危险。如果事成，段公义不过是尽了护卫的本分，功劳就会显得微不足道。段公义何尝不知，他笑着拍了拍陈晓峰的肩膀，道：我年纪大了，只想跟在夫人身边，你们还年轻，去闯个前程吧。陈晓峰眼眶微湿，扭头对众人道：大家都准备好了吗？准备好了。大家不敢大声说话，神情却非常的毅然决然。陈晓峰点了点头，大家按2人或是3人一组分先后顺序往溜。不过几息的功夫，就有人被发现，对方大喝着留步，毫不留情的射杀。裂帛的尖啸在耳边响起，人影从墙头落下，四肢抽搐着伏在了墙角，很快就没有了声息。窦昭眼神顿时一片模糊，陈晓峰的声音却越发的清冷：轮到你们了，小心点。3个护卫点头，悄无声息地翻窗而出。祖母紧紧地握停了元歌的手。又是一声闷响，屋外响起了宋汉杀猪般的嚎叫：救命啊！我是英国公府的2公子，嫂嫂，是辽王要掳了你去，你还是不要做无谓的抵抗了。辽王早就在皇后娘娘的安排下秘密进了宫。宫里，宋墨今天当值，床太硬，被子一股说不清道不明的味道，饭菜是水煮盐拌，他只盼着天快点亮，就能回家休息一天。可长夜漫漫，宫里实在是没有什么能做的事，他巡视回来，索性拿起笔来开始练字。估摸着要打3更敲了，他放下笔，掏出怀表来看了看，朝门外走去。月明星稀，凉风徐徐。宋墨深深地吸了口气。和宋墨一起当值的金吾卫主簿听到动静，忙从旁边的茶房走了出来，殷勤又不失恭敬的小声道：都指挥使，您去巡夜呀。宋墨嗯了一声，开始按照每天既定的路线开始巡查。主簿和几个金吾卫跟在他的左右。金吾卫负责进宫内的守卫，一门之外则由武军营负责。但进宫夜间有门禁，所谓的巡查也不过是围着乾清宫走一圈而已。宋墨不紧不慢地从月华门往隆福门去，走到了凤彩门，却看见汪格站在洪德殿五廊下朝着他招手。宋墨想了想，笑着走过去向汪格拱了拱手。汪格笑给宋墨还礼，指了指思德殿旁的舞房。宋墨点头，2人一前一后的进了舞房。汪格长长地吁了口气，身板都直了起来。这秋老虎一会儿冷一会儿热的，闹得皇上的心情不好，咱们也跟着得起12万分的精神。伴君如伴虎。往年皇上都会在西苑待到了8月初才回宫，今年7月中旬，跟着皇上去西苑避暑的刘婕妤却突然暴病而亡，闹得皇上没有了避暑的心情，7月下旬就回了宫，以至于他们这些身边服侍的个个都有些战战兢兢，生怕一不小心就惹怒了皇上。舞房里只有一床1椅1桌，宋墨笑着坐在了屋里唯一一把太师椅上，笑道：等到重阳节，皇上旧的心情就会好起来了。或者是年纪大了的缘故，从前把重阳节当成登山节的皇上，连着2年都在重阳节的时候宴请朝中治事的老臣，场面一年比一年宏大。那也是折腾我们这些24局的人。汪格显得比平时高调，说话隐隐透着几分跋扈。我倒宁愿皇上去登山，至少还有金吾卫、锦衣卫及守卫的人帮着担待着，有几个难兄难弟。宋墨微微的笑，汪格就笑着转移了话题：我找世子爷来是想给您看件东西。他说着，从衣袖中掏出一个用帕子包着的簪子来。那簪子长不过3寸，赤金的，镶了一颗鸽子蛋大小的蓝宝石，蓝宝石周围是圈米粒大小的红宝石。昏黄的灯光下熠熠生辉。宋墨神色大变，腾地一下站了起来，目光如刀似剑地射向了汪格。汪格不由得畏缩了一下，但又很快镇定下来，笑道：看来世子爷和世子夫人真如大家所传的那样伉俪情深，世子夫人的东西您一眼就认出来了。那咱家也就明白人面前不说暗话了，辽王爷也没别的意思，就是请了世子夫人和和哥去辽王府小住几日而已，等辽王爷进宫面圣之后，就会派人把世子夫人和和哥送回去的，还请世子爷行个方便。宋墨冷笑，白皙鬓角青筋可见，和我谈条件，你还不够资格。汪格最愁别人瞧不起他，眼中不由得闪过一丝怨怼。屋里却响起一个略带着几分笑意而显得有些和善的声音：那我够不够资格呢？宋墨眼睛缩了缩，闪过针芒般的异彩，循声望去，一个穿着内侍服饰高大身影从床后走了出来。辽王。宋墨面露震惊，失声道：你是怎么进来的？辽王咧了嘴笑，笑容里有着没法掩饰的自傲，我可是嫡子龙嗣，所以要夺宫，所以要谋逆。宋墨默然。辽王道：燕堂，你我也算是从小一起长大的，我待你如何，
太子待你如何，你心中最清楚不过。你当初拒绝我，我也能理解，家族大义，你必须选一项。今日我拿蒋夫人的簪子给你，也是为了让你给天下人一个交代，你又何必墨守成规，非常要拦在我前面，让朋友变仇人呢？放实话，我这样也是迫不得己。你见过哪位太子登基会放过同父异母的嫡兄弟？你也不要怪心狠手辣。宋墨抿着嘴一言不发，表情却有些倔强。辽王看着就叹了口气，道：燕堂，我知道你安排了人手在蒋夫人的身边，我要是没有记错，好像领头的叫陆明。我听说他身手很好，手下的一批人也堪当重用，就请了史川帮忙去对付陆明。还有你的妹夫陈家也是个人才，史川不止一次的在我面前褒奖他。这个时候他应该被史川叫去了锦衣卫的衙门，有柳玉陪在品茗呢。蒋夫人那里男女有别，其他人去不合适，我就请令尊和令弟帮忙，佯装出游崴了脚。就算你再不喜欢宋汉，我想以蒋夫人的为人，让宋汉进庄去歇息片刻的面子情，无论如何也是要给宋汉的。还有你的小舅舅蒋家向来忠烈，我还是有点不放心，所以我这次来把他带来了，暂时安置在辽王府，有耿丽看着。所有的事情都算计好了，没有破绽。宋墨静静地站在那里，表情有些晦涩不明。辽王也不催他，和宋墨对峙而立。汪格就更不敢出声了。屋子里静悄悄的，没有一点声息。四更鼓远远地传了过来，辽王不由皱眉，难道宋墨想用拖字诀？他正欲说话，宋墨声音嘶哑地开了，道：你把那簪子给我看看。辽王和汪格的表情不由一缓，汪格更是十分殷勤地捧了簪子。宋墨走到灯下，细细地打量着簪身，小小的椭圆形印记像朵牡丹花的花瓣，雕着小小的兽箍两个甲骨文。宋墨紧紧地捏着簪子，指尖发白，痛苦地闭上了眼睛。辽王和汪格飞快地交换了一个眼神，心中一松，嘴角都浮现浅浅的笑意。宋墨却陡然后退，高声厉喊着，有刺客一脚踢倒了五房的门。外面一阵骚动，不断有灯被点亮。汪格的笑容凝结了嘴边，辽王却神色俱凝，冷冷地道：宋彦堂，你以为我会贸然涉险不成？你既然敬酒不吃吃罚酒，就休怪我不讲情面了。他的话音还没有落，跟着宋墨巡查的总旗已拔刀朝宋墨砍去。宋墨避过刀锋，直奔昭仁殿皇上的内室，自有人和那总旗激斗在了一起。昭仁殿已是灯火通明，有个小内侍用匕首架在汪渊的脖子上，出现在了昭仁殿的大门口。宋墨面如锅底，高声道：皇上呢？汪渊苦笑道：皇上在五房，服侍的是白喜皇上幸临妃子的时候会在昭仁殿后的五房，而白喜是汪格的干儿子，也就是说皇上在和嫔妃喜好的时候被白喜劫持了。宋墨不由暗骂一声，对着围上来的金吾卫道：唯皇上肝脑涂地，死得其所。就驾！小内侍的匕首入肉三分，汪渊吓得大叫。没有人理他，众人朝昭仁殿冲去。汪渊小声嘀咕：宋彦堂，要是我死在了这里，我做鬼也不会放过你的。说话间，他已经很诡异地从衣袖里掏出一把黑漆漆的匕首，猛地捅进了那小内侍胸口。小内侍睁大了眼睛，他怎么也想不明白，汪渊身上怎么会有匕首？皇上身边服侍的人是不允许带任何器械。他轰然倒地，汪渊连滚带爬地缩到了墙角，死命地用衣角按住了血流不止的脖子，看着宋墨飞奔着从大殿穿过去了五房。五房只点了一盏宫灯，被临幸的妃子瑟瑟地缩在皇上的身边，不敢抬头。皇上由怒目金刚般地瞪着白喜，喝道：小畜生，竟然敢行刺！激危之下，白喜拿着刀的手抖个不停，声音也打着颤，表情却带着几分异色。奴婢也是奉命行事，还请皇上开恩。说话间，外间传来一阵打斗声。皇上神色不变，心中却是一阵暗喜。屋外传来宋墨焦灼的暴喝声：大胆！你是哪个宫里的内侍，竟然敢意图不轨？没有人回答，打斗声却越来越激烈。皇上的神色微变，宋墨执掌金吾卫，有头有脸的内侍他都认识，现在却出现了陌生人，而且还混进了宫，能瞒过宋墨的，除了他自己，唯有住在后面坤宁宫的那位。皇上顿时心如乳绞，他不由抚胸。五房的门被撞开，有穿着内侍服饰的陌生人杀气腾腾地走了进来，对白喜道：快，请皇上去坤宁宫，他妈的宋墨不要命了。白喜为难地望着来人，来人却不管这些，上前就揪了皇上往外拖。皇上生平还是第一次被人这样对待，他气得指头发抖，说不出话来，还赤身的妃子则身子一软，昏死过去。又有两个人进来，架住了皇上，快步出了五房。
月色下，金无畏的人和一群内侍斗成了一团，宋墨更是以一敌七，他没办法摆脱对方，对方也没办法擒拿宋墨，交粘在了一块。皇上心里拔凉拔凉的。有撞击殿门的声音响起，其中还夹杂着一个无孔有力的声音。皇上，太子殿下救驾来迟，还请您恕罪。皇上忍不住露出惊讶之色。宫中入夜后，各殿落迟，不管是出了动静，也没人敢走。特别是东宫，最容易引起不必要的误会，金无畏对东宫的巡查也是最严厉的。太子软弱，皇上心底对此也有些不满。可没想到，关键的时候，太子却有这魄力，这样的灵活果敢地领了人来救驾。皇上莫名长吁了口气，生出老怀宽慰的轻松来。放开朕！他喝道，架着他的2个假内侍不由自主地松开了手。皇上整了整衣襟，大步朝坤宁宫走去。乾清宫的大门轰然倒地，金无畏的人蜂拥而入。太子望着眼前的情景，脸色苍白如此，还有点不敢相信自己的眼睛。真的是辽王吗？他喃喃地道，他怎么敢如此冒险？扶着他的季勇好不容易才克制住没有翻白眼，温声道，不管是不是辽王，殿下此时都应该立刻去救驾才是。太子闻言定了定神，踏脚就要朝里走，却被紧紧跟他们身后的崔义俊给拦住了。还请殿下且慢一步。他目露金光，猜疑地望着季勇季大人怎么有金无畏的腰牌，而且还好像是宋大人的腰牌。我要是没记错，今天好像也不是季大人当值。崔义俊的话让太子神色微震。不错，今天并不是季勇当值，但自下午季勇就在东宫和太子讨论黄河治理的事，太子又因今年黄河水患听得特别认真，直到宫中有落迟，两人还兴致勃勃。崔义俊索性吩咐内侍们在午房给季勇留了间房。半夜3更，乾清宫这边闹出动静来，也是季勇劝太子前来救驾的。季勇很罕见地露出了几分赧然之色，道：这腰牌是假的，是我仿宋墨的腰牌找能工巧匠做得。太子和崔义俊目瞪口呆，季勇怕他们不相信似的，将腰牌递给了崔义俊。崔义俊也不过是见过宋墨的腰牌而已，至于分辨真伪，他还真不知道怎样分辨，更不要说在这种情况下了。崔义俊笑着将腰牌还给了季勇，道：我看着倒和真的一样，竟然连金无畏的人都瞒过了，心中却越发的警惕起来。你仿宋大的腰牌做什么？季勇讪然的笑道：我和宋墨有些私人的恩怨，原准备给宋墨添乱的，自然不能让那些人察觉到这腰牌有问题了。太子和崔义俊交换了一个眼神，季勇口口声声地称宋墨的名，显然和宋墨很不对盘，而他们现在却依仗宋墨守护。崔义俊笑道：是什么恩怨？要不要我做个和事佬？不用，不用。季勇迥然地道：不过些小事而已。崔义俊不好再问下去。太子道：金无畏拱卫进宫，责任重大，建明你怎么能做出这种事来？季勇忙低了头道：下官知罪，以后再也不敢了。太子见状，声音微缓道：不过今天多亏了你，不然我们也不知道乾清宫出了事。不管季勇是不是辽王的人，前面是不是有个大坑等着好。当他决定来救驾的时候，已身隐其中，不是他站在乾清宫门外就能幸免于难的。他深深地吸了口气，步履坚定地走进了乾清宫。那些甲内侍退到了坤宁宫，乾清宫一地的尸体。宋墨满身是血地站在宫门前，神色很是焦虑。见太子走了进来，他忙迎上前去行了个礼，自责地道：殿下。都是下臣疏忽，让人冒充内侍混了进来。修罗场般的场景，宋墨身上深深的血腥味都让太子差点作呕。汪渊连滚带爬地跑了过来，一把鼻涕一把眼泪地嚎着：殿下，您快救救皇上吧，皇上被辽王给劫持了。太子虽然早已猜到，可听汪渊把藏在他心底的那个名字说出来，他还是呆滞了片刻。崔义俊小声地喊了声殿下。太子回过神来，这可是他立威的好机会。他强忍着胸间的翻江倒海，温声地安慰宋墨：你虽掌管着金无畏，可有些地方一样不方便出没，现了这样的事不是你的责任。你受伤了没有？崔义俊那里有上好的金疮药，让他给你看看。宋墨没有客气，恭敬地向太子道谢，脱了衣服，背后露出一道皮肉绽开的伤痕，由着崔俊义给自己上药，并对太子道：如今宫里落了迟，好处是外面的人暂时进不来，坏处也是外面的人进不来。如今皇上的辽王都在坤宁宫，辽王不敢伤害皇上，不然他纵然能侥幸登基，镇守各地的藩王也不会善罢甘休。反倒是外面，辽王不是鲁莽之人，他敢置身事险，想必早有了万全的安全。
我就怕神机营和武军营的人被辽王蒙骗，以清君侧的名义打了进来。现在当务之急是想办法派人去打探，并率领5成兵马司的守城，其次是要联系上内阁首辅梁大人，殿下和梁大人也好商量着该怎么办好。臣守在这里，带着金无畏的人想办法把皇上救出来，不然藏着掖着，不仅外面的人惶恐，容易引起变数，而且还会让辽王颠倒黑白，陷殿下于不仁不义，动摇国之根本。他的话说得委婉，实际上是告诉太子，现在不要管皇上的死活了，快点召集内阁大臣们宣布辽王的不义，免得辽王杀了皇上，反说是太子要谋逆。只要有了内阁大臣们背书，辽王就算是拿到了皇上的遗诏，也是篡位，是乱臣贼子，人人得而诛之。而皇上的安危，就由宋墨自己来背这个黑锅好了。季勇暗暗撇嘴，宋墨这个没心烂肝的，怂恿着太子借刀杀害一副光明磊落为国为民的样子，难怪这家伙比自己小好几岁，却已掌管金无畏了。看样子自己的脸皮还是太薄了。太子却非常的激动，宋墨守在这里，万一辽王走投无路，真的杀害了皇上，作为护卫皇上的金无畏都指挥使，轻则会丢官下狱，重则身家性命都不保。可他又不得不承认，在这种紧张的形势之下，只有照着宋墨的话行事，他才能和辽王一争。他不禁咬了咬牙，道：燕堂，你放心，有我一天就有你一天。宋墨神色却是一暗，道：皇上，5成兵马司有个叫江仪的，是从神机营里调过来，您不妨让他带着你的手谕走趟神机营，最不济可以分化神机营，让神机营不能动弹。如果武军营生变，以5成兵马司的兵力闭门不出，能拖上个3、5天，到时候消息也传了出去，西山大营等卫所定会前来擒王。太子不住的点头道：我这就让人去找江仪。宋墨肃然地系了衣襟，提刀带着金无畏的人往坤宁宫去。吉勇忙道：我这就去通知执房的阁老。太子表情凝重地嗯了一声，道：一定要的，找到梁大人。夜晚内宫虽然不宜有随意走动，可有了急事，却可以隔着门传句话。吉勇拿了太子的手谕，匆匆去了隆宗门。守门的都听到了动静，又见吉勇拿着宋墨的腰牌，忙吩咐门外的人往梁继芳府上送信。季勇不放心，踩着护卫的肩膀趴在墙头朝外张望，却看见几个宫门外几个守门的正笑嘻嘻地凑在一起低声说笑，并没有人去传话。他心头一沉，他悄声问门内的金无畏，能想办法避开武军营的人往外送信吗？那金无畏摇头，为难地道：落了迟，就算是有皇上的圣旨，也要等到天亮才能开门。吉勇想了想，去了内阁的执房，当值的是戴建。执房的小太监告诉季勇，戴建正在睡觉。那么大的动静，他在东宫都听见了，戴建却一无所觉。吉勇不动声色地出了执房，他生平第一次感觉到这并不是一个他随时可以喊停的游戏。季勇一路小跑着回了乾清宫，太子有几个忠心的内侍簇拥在中间，站在五廊下。殿下，他快步走了过去，信送不出去。太子神色微变，想了想，道：我们去找宋墨去。受身份的限制，太子有时候还不如宋墨好使。吉永虚扶着太子穿过了交泰殿，坤宁宫前，双方正对峙着。宋墨小声安慰太子：我已派人围住了坤宁宫，除非辽王拿皇上做挡箭牌，不然他插翅难飞。可守在外面的武军营却背叛了皇上。太子担心地道：怕就怕他们里应外合，我们只要拖到天亮就行了。宋墨再次安慰太子，只是他的话音刚落，宫外就响起一阵喧嚣声，有金无畏满头大汗飞奔而至。宋大人！武军营的人开始攻门，宋墨还没有来得及回应，坤宁宫宫门大开，刚刚和宋墨等人浴血奋战的甲内侍幼不要命地冲了出来，快护着殿下躲到旁边的武房去。宋墨高声喝着，拔刀迎敌。众人连拉带拽的把太子塞进了武房，宋墨和金无畏的人把武房团团围住。宋墨如猛虎下山，发狠的连砍死砍伤了好几个人。就有人嚷道：宋彦堂，你就不怕自己的妻儿被杀？宋墨闻言手一软，差点被人刺着要害。那些人见威胁有效，更是道：坤宁宫里养了飞鸽，只要一声令下，你的妻儿就会头颅落地，到时候我们把它挂在城墙上，让他们不得全尸。宋墨红了眼，下手更快更准更狠了，围着他的人只好避其锋芒。他身后的武房却吱呀一声，季勇闪了出来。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他不管不顾的要去抓宋墨的衣襟，差点被自己人伤到。宋墨不禁大怒，道：你给我到武房里好好待着。季勇冷笑道：寿姑和元哥呢？宋墨抿着嘴没有说话，围攻他们的人却哈哈大笑
宋大人的妻儿正在辽王府做客呢。季勇瞠目切齿地朝宋墨扑过去。你这混蛋，寿姑怎么嫁给了你？你竟然为了升官发财，连老婆孩子也不顾了。宋墨身子微滞，被季勇揍了个正着。有人拉开了季勇，太子走了出来。他奇道：出了什么事？宋大人的妻儿被辽王掳走了，想威胁宋大人，有护卫喃喃地道。燕堂，太子和紧跟着走出来的崔义俊都满脸的震惊。宋墨苦笑，那根簪子是窦昭的陪嫁，据说天下间没有第二颗同样大小的蓝宝石，他一眼就认出了那是妻子的东西。寿姑现在在哪里？是真的被掳到了辽王府，还是带着孩子躲在哪里？他心里始终有束小小的希望，可他更明白，辽王如果要对付窦昭，肯定会派卫所的人去。窦昭身边的人身手虽好，却不如那些久经沙场、训练有素的士兵。但他若是因此投靠了辽王，有了主仆之名，窦昭的处境就更危险了。他现在唯一能做的，就是把辽王留在宫里。香山别院，宋汉嘶吼让窦昭等人神色一滞，屋子里更是静悄悄的，没有一点声响。娘，熟睡的元歌却揉着惺忪的眼睛爬了起来，我要上尿尿。他站在炕上，朝着窦昭伸出小手。窦昭暗暗叫苦，这小祖宗怎么这个时候醒了？也不知道会不会吓着孩子。祖母忙抱了元歌，柔声地哄着他：乖，你娘有事，曾祖母给你端尿。孩子都是很敏感，若是平时，他早就笑嘻嘻地扑到了祖母怀里，可这个时候，他却扭着小身子，固执地要窦昭抱。我要我娘，我要我娘。窦昭笑盈盈地走了过去，亲了亲元歌的小脸，道：要干什么就说，这样吵闹可不是好孩子。元歌紧紧地依偎在了窦昭的怀里。屋里的人背过身去，祖母找了个不知道谁用过的脸盆接了尿。窦昭重新把元歌抱回了炕上，笑道：快睡吧，睡醒了，爹爹就下衙了。元歌拉着窦昭的手不放，娘在这里陪着我。好。窦昭心急如焚，却不敢流露出半分。他原以辽王会像前世那样，等到皇上的身体不行了才会行事，不曾想辽王这么大的胆子，竟然火中取栗，全然不顾后果。是因为拖得越久，行事对他越不利吗？只有千日做贼的，哪有千日防贼的？宋墨虽然对辽王很是防备，可也架不住辽王突然发难。不知道他发现没有发现辽王的阴谋诡计。窦昭强忍心中的波澜，深深地吸了口气，像往常那样轻轻地拍着元歌，哄他入睡。元歌的眼睛却睁得大大的，视线一会儿落在窦昭的身上，一会儿落在守在他们床前段公义身上。窦昭笑着轻轻地拧了拧他的小鼻子，道：还不快闭上眼睛。元歌咯咯笑，满脸的好奇，道：乳娘哪里去了？她为什么不守着我，要段师傅守着我？这孩子真是聪明的紧。窦昭笑道：今天娘守着你，把已让乳娘去歇着了。他的话音刚落，原本安静了的院落又响起一阵箭矢声和宋汉歇斯底里的尖叫。段公义等人神色一紧，元歌则有害怕，钻到了母亲的怀里，战战兢兢地喊着娘。窦昭心痛如绞，恨不得一巴掌把宋汉给拍死。他捂了元歌的耳朵，亲着元歌乌黑的柔软发丝：没事，有娘在，有段师傅在，不怕。元歌慢慢地安静下来，落院也渐渐地安静下来。若有若无的呻吟声传来，对方开始喊话：窦夫人，您的人还活着，您如此爱惜手下，又怎么忍心睛睁睁地看着他们白白受死？您身份高贵，我们绝不敢慢待。只要您愿意跟我们走，我们不仅会立刻派人来给您的护卫疗伤，而且还会恭敬地护送您去辽王府。眼看着天就要亮了，我来的时候主子曾经交代过，要我务必在天亮前把您带回去。如果天亮之前我们还没能请动您，就让我们烧屋。如今别院周围都已堆上了柴火，淋上了菜油，只等天色发白，就会点火。窦昭等人神色大变。陈晓峰拔出刀来，道：我去看看是不是有这回事。不用了，已经死伤好几个人了，现在能保着一个是一个。窦昭有些黯然地道：他们犯不着用这种小事来骗我们。他说着看了看怀中的元歌，泪盈于睫。段公义别过头去，祖母颤抖着握住了窦昭的手，对方还在劝窦昭，如若窦夫人不相信，大可以派人打探，两国交战，不斩来使。您派出来打探消息的人，只要不走出院子，我们就不会动手的。窦昭只当没有听见，他定了定心神，笑着把儿子从自己怀里拉了出来，柔声道：元歌，我们玩个游戏，等会段师傅抱着你从这院子里翻出去找你爹爹，
你若是能一声不吭，娘就跟你爹爹说，让他带着你去别院骑马，你做得到吗？夫人。段公义等人眼眶泛红，跪了下去。元哥有些不知所措地望着段公义等人，你们快起来。窦昭冷静地道，元哥是世子嫡长子，也是现在唯一的儿子。如果他落在了辽王手里，就算是世子爷归顺于他，元哥只怕也难得回到我们身边了。他不走，在这里更危险。世人都重子嗣轻女人，在辽王眼里，元哥更重要。可在段公义等人眼中，窦昭更宠心。我们走了，您怎么办？他头摇得像拨浪鼓。大不了我去他们府上做客好了。窦昭不以为意地笑着摸了摸儿子的头，道，等会我出去和他们交涉，你们就领着元哥冲出去，他们到时候必定没空理会祖母。他说着，扭头对祖母道，您等会想办法躲一躲，必定可以化险为夷的。元哥懵懵懂懂，不知道母亲的决定，但凝重的气氛让他不由自主地重新依偎在了窦昭的怀里。你还是和元哥他们一起走吧。祖母肃然的道，我在这里拖着他们好了，隔着窗子，他们肯定分辨不出你我的不同。祖母这是要李代桃僵？窦昭望着祖母鬓角的银丝，笑着摇了摇头。您还是听我的安排吧。对方岂是那么好糊弄的？祖母还要说什么，外面传来一阵喧哗，对方好像发生了什么事似的。屋里的人精神一振，段公义忙撩了窗户上的后毡朝外望。夫人。很快，他兴奋地回过头来，好像有什么人和他们起了冲突。辽王的人之所以能围着他们，就是因为没有人发现。如果有人发现别院的异样，肯定有人去报官，辽王的围困也就不解而解了。这也是为什么他们要赶在天亮之前把窦昭母子掳到辽王府的原因。众人的心头俱是一清，窦昭更是把元根交给祖母，走到了窗前。守着大门的那些人显得很慌乱，奴工拿在的里，却不知道瞄准哪里好，显然来者让他们非常的为难。窦昭困惑的皱眉，就看见一个比姑娘家长得还漂亮的年轻公子提着把刀，独自一人走了进来。他一面走，还一面骂，一群狗东西，给你们几分颜色，你们就想开染房了，也不瞧瞧这是哪里，还敢堆柴点火。他说着，神情桀骜地站在了院子的中间，我和辽王是嫡亲的表兄弟，你们有本来连我也一块烧死好了。我今天就站在这里，看你们有没有这个胆量。顾玉，来的竟然是顾玉，他不是在天津吗？怎么跑到京都来了？窦昭睁大了眼睛，对方不禁有些无奈，道：顾公子，您又何必如何？我们也是奉命行事。胡说八道。顾玉跳着脚道，我表兄怎么会做出这样的事来？你说你是奉命行事，那你把我表兄的手谕拿出来给我看看。要真是我表兄的意思，我二话不说，立刻劝我嫂嫂跟着你们走。这种事怎么会有手谕？对方没有作声。顾玉得意起来，道：我就知道你们在扯谎，定是你眼红窦夫人家财万贯，所以借着我表兄的名义打家劫舍来了。你们还不快给我散了，不然追究起来，你们都吃不了兜着走。对方既然能被辽王委以重任，也不是无能之辈。那人的口气立刻强硬了起来。顾公子，你这样胡闹，休怪在下无礼了。你们坏我表兄的名头，还敢对我无礼？顾玉叫着，大步朝厢房走来，嫂嫂，嫂嫂，你在里面吗？随着他的走近，窦昭不仅看到他满脸的风尘，还看到了他红彤彤的眼睛。辽王谋逆，还拿了自己和元哥威胁宋墨，最难受的恐怕就是顾玉了。窦昭看着心头一酸，高声道：小叔，我在这里，我和元哥都很好。元哥听见了顾玉的声音，稚气地喊着顾叔叔。顾玉的眼睛更红了，他没有进屋，而是当在了门口，厉声道：我看谁敢放奴。院子里的空气一凝，宋汉从墙角的冬青树下狼狈地爬出来。顾玉，快救救我。他手脚并用地往这边跑着。窦昭忙道：小叔，就是他把人领进来的。不是我，不是我。宋汉嘶叫道：我也是被迫的。顾玉有片刻的犹豫。窦昭腻味的不行，冷冷地对顾玉道：别管他，他就是个白眼狼。只是他的话还没有说话，宋汉朝顾玉扑过去，而且手中不知道什么时候多了把寒气逼人的匕首。窦昭等人不禁惊呼，段公义和陈晓峰更是不约而同地朝门口跑去。顾玉神色一凛，一脚就把宋汉踹飞出去。你还真如嫂嫂说的，是个白眼狼。他气急而笑。宋汉扑腾落在了院子中间，半天才动了动。窦昭恨恨地道：怎么就没有一脚把他给踢死？顾玉闻言大笑道：嫂嫂，您和我想到一块去了。他说着朝宋汉走去，一副要置宋汉于死地的模样。放箭！
院子里却传来对方冰冷的声音。段公义眼疾手快的一把将顾玉拉了进来，陈晓峰默契的关上了房门。屋子里响起噗噗噗剑弩躲在门窗上的声音，骤如雨点。顾玉丢下刀，痛苦抱头蹲在了地上。你们干嘛不让他把我射死了算了？屋里没有说话，一片死寂，只有少不谙世的元哥从祖母怀里探出头来，声音清脆的喊着是叔，打破了屋子里的宁静。顾玉抬起头来，眼睛红红的，还带着些许的失意。元哥，他勉强的露出个笑意，是世叔对不起你。说话间，他眼角沁水光来。窦昭朝着段公义递了个眼色，道：看你说的是什么话？你能从天津赶过来，我和你天赐哥已是感激不尽。这件事又不是你能主导的，怎就把事情都往自己的身上扯？还不快站起来，在这蹲在地上，叫你婶看见了可要笑话你了。段公义和陈晓峰以一右一左的上前把他架了起来。段公义直言道：顾公子既然知道我们这边出了事，可曾通知世子爷？辽王真如他们所说的那样已经进了宫吗？顾玉有些茫茫然的由着两人把他拉了起来，对窦昭道：是姨母跟在我身边的两个狗东西露出了破绽，我昨天才知道表兄事，立刻就寻了个缘由将两人给拘押了起来，快马加鞭的赶往京都，可还是晚了，城门已闭，我拿了皇上赐给我的腰牌也没能进城，想着前几天听天赐哥说嫂嫂和侄儿在香山的别院里避暑，就决定来看看嫂嫂和侄儿，不曾想他痛苦地低下了头。也就是说，顾玉根本没来得及向宋墨示警。众人的神色俱是依陈元哥不安地喊起娘来。窦昭走过去抱了儿子，陈晓峰抿着嘴上前给他行礼：夫人，您就放心地把大爷交给我们吧，只要一息尚存，我们就不会让人伤了大爷一根汗毛的。天快亮了，只要他们能拖延到天亮，就有可能冲出重围，想办法进城联系宋墨，联系上了宋墨，才能解香山别院之围。可窦昭一想到要和儿子分离，心中就痛苦不已。他迟疑了片刻，才含泪亲了亲儿子的小脸，把元哥交给了陈晓峰。顾玉立刻明白他们要做什么，他挺着脊背站了出来：嫂嫂，让我护送元哥进城吧。不行。窦昭想也没想的摇了摇头：你的目标太大了，你还是想办法从别院脱身，给你天赐哥送个信才是。现在他送信恐怕也来不及了。顾玉在心里道，却不敢对窦昭说：那我就在这里陪着嫂嫂吧。他目露厉色地道：他们想让嫂嫂去辽王府做客，除非踏着我的尸体走进来。事情没你想象的那么糟糕。窦昭心中一阵激荡，柔声劝他们不过是想捉了我和元哥，威胁你天赐哥罢了。他的一句话没有说话，外面响起阵阵惨叫和怒吼声，大家不由得面面相觑。元哥害怕地扭着身子要窦昭抱，窦昭抱过，顾玉已撩了窗帘朝外望。嫂嫂他大喜过望，有人来救我们了。这个时候还有谁能救他们啊？窦昭半信半疑，心情忐忑地跑了过去张望。只见原本都对着他们的弓弩全换了个方向，而且还有不少箭矢朝他们射过去，不时有辽王的人马被射下了屋顶，跌落在了院子里，没有了动静。这窦昭又惊又喜，不知道是谁。顾玉两眼发光，但肯定是奉了天赐哥之命来救我们的，不，说不定就是天赐哥到了。窦昭也是这么希望的。有人朝令院喊话：嫂嫂，我是陈赞之，奉了世子爷之命前来围剿这些叛贼。您别慌张，神机营的人和我一块来的，我们还带了火枪过来。阿弥陀佛。窦昭忍不住念了一句。他虽然不知道陈家是怎么知道他们出了事的，但他带来了神书营的人，可见局势还在宋墨的控制之中了。空中一阵巨响，带着火光，好几个人从屋顶上跌落下来。顾玉精神一振，蠢蠢欲动地跑回去捡了自己的佩刀，道：嫂嫂，你和侄儿快躲起来，他们肯定会垂死挣扎，疯狂地围攻我们的。他的话音未落，段公义和陈晓峰等护卫都站了出来，道：我们和您一起去。顾玉点头，果断地拉开了房门。窦昭忙跟了过去。小叔，双手拿四拳，你们还是利用厢房做掩护吧，只要我们不出去，他们也拿我们没有办法。没有了弓弩，鹿死谁手还是个未知数。顾玉目光坚毅躲在屋里，太憋屈了。段公义平时不怎么瞧得起顾玉，闻言却对顾玉刮目相看。他大手拍着顾玉肩膀：不错，这才是血性好男儿说的话，没有道理让姑爷带着人在外面厮杀，我们躲在屋里的道理。公子，我和您一道去，就是死，他们也别想踏进这厢房一步。他们在外面可以形成一道防线，如果在厢房里应敌，辽王的人一旦冲了进来，窦昭和元哥直面那些逆贼了。
顾玉哈哈的笑，和段公义带着仅有的几个护卫了出了厢房门，并随后带上门，把窦昭和元歌、祖母关在了屋里。祖母泪眼婆娑，元歌则不安的小声问母亲：世叔为什么不抱我？窦昭忍不住落下泪来，哽咽道：世叔要为元歌赶走那些盗贼，等世叔把盗贼赶走了，就会来陪元歌玩了。元歌乖巧的颔首道：我听话，不吵世叔。窦昭抱紧了元歌。坤宁宫门前，太子上前一步，紧紧握住了宋墨的手，嘴角嘻嘻，想说什么，最终却什么也没有说，轻轻地叹了口气。殿下。崔义俊神色复杂地瞥了宋墨一眼，低声提醒太子内阁那边是不是找个人来劝劝辽王。言下之意是找个内阁大臣来作证。不用了。季勇气呼呼的道，我刚才绕道去了趟直房，我们的戴阁老睡着了，叫都叫不醒，都是些目无设计的狡诈之辈。太子脸色铁青。乾清宫外的厮杀越来越激烈，崔义俊眉宇间终于掩饰不住浮现出几分焦急。宋墨低声道，殿下，您不如出面劝劝辽王，也好让皇上安心，或者是说让皇上知道辽王的狼子贼心。太子是个聪明人，不过因为身份地位的原因，什么事都不能做主，渐渐的他也就没有了主意。此刻听了宋墨的话，他在心里好生的琢磨了一番，这才上前推开了拦在他面前的金无畏，高声道：五弟，几兄弟里父皇最疼爱你，甚至因为母后说许久未见你，很是思想，就下旨宣你进宫。你有什么不满的？为何不好好的跟父皇说，而是要劫持父皇？父皇年事已高，怎能经得起你这番闹腾？你还不快放了父皇？太子的话被一层层的传了进去，好一会儿，坤宁宫里响起辽王的声音：大哥怎么说是我折腾父皇呢？分明就是你在折腾父皇哥，让父皇直至今日还不能把正事放心的交给你。你也不用在这里假惺惺的扮忠孝，你若真是忠孝，就应该束手就擒，用你的命换父皇的安危才是。太子愣住，崔俊义更是满头是汗。辽王像猜测到了太子的反应似的，大笑道：大哥，你现在一定很为难吧？不过我不是你，除了会做戏，什么也不行。武军营和锦衣卫都为我所用，如今我外在武军营，内有锦衣卫，就算宋彦堂站在你这边又有什么用？你可别忘了，神书营远西山，你把持内宫，毒害皇上，让皇上三番五次的犯糊涂，皇后娘娘知道后怕揭露了你的恶行，被你暗算，令皇上蒙冤，只好悄悄派了死士去给我送信，让我进京擒王。这还是真是个好理由。季勇不由暗骂，要不是顾忌窦昭母子，他又怎么会这么早就跳出来站队？现在好了，他以为凭宋墨的本事，怎么也有个后手，不曾想宋墨是个纸老虎，看着厉害，关键的时候就抓瞎了，还把窦昭母子给搭了进去。他狠狠地瞪着宋墨，宋墨只当没有看见，默默地站在那里，听着太子和辽王打嘴仗。有金无畏浑身是血地跑过来：太子殿下，宋大人，神书营副将马有明大人率神书营的人特来救驾。宋墨抬头，眼睛如晨星般的明亮。季勇心中一滞，你说什么？崔义俊一把抓住来人神书营，神书营怎么知道宫中有变？太子也顾不得辽王，匆匆走了过来。来人喘着气道：小的也不知道，我们正和武军营的人陆战，武成兵马司南城指挥使江宜江大人领着马大人他们过来，神书营的人带了火枪过来，武军营的腹背受敌，已溃不成军。太子大喜，对着坤宁宫道：武帝，你可听清楚了，神书营来救驾了，而且还带着火枪，我看你还是快点把父皇放了吧，免得父皇责怪起来，你难以脱身。坤宁宫一片慌乱，很快又寂静无声。太子小声问宋墨：现在该怎么办？宋墨躬声道：臣觉得安内必先攘外，武军营和锦衣卫不除，皇上的安危始终无法保障。太子赞同了一声，道：那就先把武军营的人给清除了，然后再和辽王谈条件。宋墨应诺，吩咐下去。崔义俊却像突然想起来了似的，哎呀了一声，小声道：殿下，您看要不要把戴阁老请过来？戴阁老太子的原本欢喜的面孔立刻变得难看起来，沉声道：当然要把他请过来。我想他这个时候不会还沉睡不醒吧？宋墨瞥了崔俊义一眼，突然觉得天下的乌鸦一般墨，天下的太监都一样喜欢算计人。香山别院里到处是散落的尸首和兵器，血腥冲天。顾玉把窦昭拦在屋里：嫂嫂，别吓坏了您还是在屋里待着吧，等他们收拾好了，我带着您和老安人元哥从后门走。有神书营保护，他们无需再担忧自己的安全了。刚才杀声震天，战事肯定很激烈。窦昭心有余悸，更怕吓着了祖母和元哥，
微微颔首。陈家求见。窦昭有很多话要问他，叠声道着：“快请他进来。”陈家考虑到窦昭有了身孕，可能会像蒋琰一样对气味非常的敏感，他脱下了外面的盔甲，净了手脚，这才随着陈晓峰进了厢房。或者是怕院子里的血腥味飘进来，厢房前窗依旧用毡毯挡着，后面的小窗却悉数打开。窦昭一见他就急急地走了上来，焦虑地道：“世子现在在哪里？情况如何？可有性命之忧？”陈家见祖母在场，也顾不得许多，草草地给祖母行了个礼，道：“自上次阿衍劫持世子，就留了个心，派了几个身手极高超的人跟着您，还嘱咐他们，如果您遇到了危险，如救您脱险，就先救您脱险；如果力量悬殊，让他们千万不要逞强，立刻去报了世子。辽王的人围攻别院，他们人少力单，就派出个人去给世子送信。谁知道世子在宫里当值，联系不上，就转过头来找我。正巧柳玉派了人请我去喝酒，我立刻意识到情况不妙，忙让他去给武成兵马司的江仪送信，我则借口要回房跟阿衍说一声，换件衣服，把柳玉派来的人稳在了客厅，一面让胡子带着阿衍藏到了家里的夹墙中，一面从后门溜了出来，直奔神书营。马有明这边一点动静都没有，又没有圣旨或是皇上、太子手谕，而且神书营的都指挥使王旭明摆着两不相帮，他没办法越过王旭调兵遣将，只好派了自己麾下的一群人悄悄地跟着我来了香山别院。余下的事大家都知道了。窦昭顿时心急如焚，道：“这么说来，谁也不知道京都的事了。嫂嫂别急，我待没有说完。”陈家不由笑道：“就在我们刚刚到达香山别院时间，马有明就收到了江仪的信，说辽王反了，如今宫里乱成了一团，世子爷带着金吾卫和武军营的人打了起来，让马有明快带人救驾。”马有明带人强行夺了王旭的令符，王旭索性装出一副被挟持的样子，躲在屋里不出来，任由马有明行事。马有明这才能顺利地调动神书营。这就好，这就好。窦昭松了口气。神书营和武成兵马司联手，武军营根本不是对手。陈家道：“锦衣卫的人如今都不见了踪影，辽王多半还有什么后手？嫂嫂留在这里太危险，这里又有污秽不堪，嫂嫂还是由着顾公子护送离开这里，到神书营去避一避的好。等到京都太平了，我再来接嫂嫂回京。”窦昭点头，叮嘱他：“你也要小心点，千万别逞强。”陈家笑着应是。顾玉却道：“我随你一同进京。”不行。反对的话窦昭脱口而出，说。他这才意识到，如果辽王宫变失败，那顾玉岂不是成了逆贼的亲族？别说像前世般的仗着皇权横行京都，就是性命恐怕也有危险。他脸色一白。对于顾玉来说，此时不求有功，但求无过。他不能卷入这件事中，最好是什么也不知道。窦昭想到顾玉的性子和刚才他抱头蹲在地上的痛苦模样，忙高声吩咐段公义：“把顾公子给我绑起来。”屋里的人俱是一愣，有些面面相觑。顾玉却是一笑，笑容显得特别的凄惨。“段师傅，我知道你嫂嫂的护卫，我也不让你为难。”他说着，双手并拢伸到了段公义的前面。“我不会逃走的，你一丝一丝就行了，别五花大绑的。我长这么大，还从来没有丢过这种脸。”段公义呵呵笑着，转身去寻麻绳去了。顾玉垂下眼睑，别过脸去，背对着窦昭。陈家欲言又止，陈晓峰等人盯着窦昭，眼睛也不眨一下，气氛有些诡异。段公义却像没有觉察似的绑了没有任何反抗的顾玉。窦昭对段公义道：“我记得世子给过你一块腰牌，能穿成过世，不受盘查。你这就带着顾公子悄悄地回天津，千万别让人发现他回过京都。”满屋的讶然。窦昭视而不见，只是叮嘱段公义：“顾公子如今处境尴尬，世子爷那边也没有个准信，若是能求了皇上和太子开恩还好，若是不行，你就想办法把顾公子送出海去，躲上几年，他长了个子，变了模样，再改名换姓的回来就是。”段公义笑着应好，顾玉却大力地挣扎起来：“我不去天津，大不了一命抵一命，我有什么好怕的？姨母对我恩重如山，我怎么能在这个时候丢下他老人家不管？反正云阳伯府已经没有了我的立足之地，我才不要畏畏缩缩的活着呢。20年后又是一条好汉。”窦昭理也不理他，对段公义道：“你看看是不是满嘴的孩子话？我这一路上可把他交给你了。你到了天津之后也别急着回来，先陪顾公子住些日子，等世子爷这边的事落定了，你再见机行事。”段义公笑道：“夫人放心，我一定平平安安的把顾公子送天津的。”窦昭点头。顾玉还在那里嚷嚷，可望着窦昭的眼睛已经通红。窦昭道：“
把他的嘴给堵起来。顾玉撑大了眼睛，可惜段公义只听窦昭的，他毫不犹豫地把顾玉的嘴给堵上了，还很好心地扒了件护卫青衣给顾玉换上，道：如果有人问起来，我就说他伤了腿脚，要赶紧接骨。这主意好。窦昭赞道。陈晓峰等人也都齐齐地透了口气，露出些许的笑意。段公义带着顾玉走了，陈家将窦昭等人送到了神书营。此时留在神书营的都是马有明的心腹，王旭不过是被拘在屋里。听说窦昭母子过来了，他让贴身的小厮拿了自己珍藏的大红炮招待窦昭。窦昭承他的情，派了陈晓峰过去给道谢。等到晌午，京都那边有消息传出来，五军营本就只有部分人巩护进攻，武成兵马司和神书营联手，很快就将五军营的人击败。锦衣卫则护着辽王和皇后，劫持皇上退到了玉泉山。梁继芬和窦世书很快就赶到了玉泉山，劝说辽王放了皇上。随后赶来的姚忠实和穆川则脸色铁青，和神色萎靡的戴建一起守在内阁的直房。王旭苦涩地笑着摇了摇头，事到如此，皇上是生是死已经不重要了。没想到马有明竟然成功了，可能是有太多像他这样的人，既不愿意得罪辽王，又不敢帮太子把他躺在醉翁椅里摇来摇去，盘算着这次的有功之臣，治自己仕途也就到头了。不过好歹保住了身家性命，全身而退，不至于像史川似的全盘皆输了。他又叹了口气。宋墨急着去接窦昭，崔义俊急道：宫里还满目疮痍，有诸位王公大臣，不会有什么事的。宋墨态度坚决：我还不知道我夫人现在怎样了呢。他说这话的时候眼睛都红了。崔义俊皱眉，太子却柔声道：你去吧，记得好好安慰安慰窦夫人，她也是受了我的牵连。宋墨感激的行礼，匆匆出了宫。崔义俊不免有些嘀咕，世子怎么能置国家社稷于不顾？太子瞥了他一眼，感慨道：自古忠孝不两全，他这样才是实在人。说着他语气微顿，又道：他如果这个时候置妻儿于不顾，还一心只想着建功立业，你敢和他做同僚吗？我又怎么敢用他？崔义俊仔细了想，不由笑了起来，道：还是殿下圣明。太子没有说话，季勇气喘吁吁出现在太子的眼前。他向人打听宋彦堂去了哪里，和殿下说了几句话就出去了。有人道去了哪里却不知道，那他往哪个方向走了？有人给他指路，他到了生谢，匆匆追了过去。太子沉思良久，吩咐崔俊义：你去查查季建明和宋彦堂到底有什么恩怨。崔义俊应诺。吉勇到底没有追上宋墨，可他不敢再追了。几位阁老在商量怎么写脚文，他伯父与窦世书争阁内大学士败北，这次戴建倒霉，说不定穆川也会被挟制时，这未必不是个机会，他得想办法推伯父一把才是。他派了子熙去英国公府打听窦昭的消息，自己去内阁的直房，他得把内阁写的脚文给太子看过才能发出去。而宋墨抵达神书营的时候已是夕阳西下，窦昭正笑盈盈地站在花园里，看着祖母带着元哥挖野菜呢。宋墨的眼眶顿时一湿，站在花园的抄手游廊里，脚像灌了铅似的，挪不开步子。还是元哥看见了他，丢上手中的花花草草，大笑着跑了过来。爹爹，爹爹！他一头扎进了宋墨的怀里。窦昭笑着走了过来，道：城里的事都忙完了吗？没有惊慌，没有嗔怒，没有责怪，没有气恼，好像他不过是出去了一趟回来了似的。他就对自己这么有相信吗？相信他会保护他，相信他会平安无事地度过难关，相信他一定会给他一个安稳的未来。这正是让他对他如此倾心的缘由吧。宋墨狠狠地把窦昭怀在了怀里，不顾那些惊呼，他使出全身的力气抱住了窦昭。望着相拥的两个人，祖母不由咪咪地笑，牵了元哥的手道：你看墙角有一堆狗尾巴草，我们采了插在你父亲的书案上好不好？平时很好说话的元哥却泛起拧来，他拉着宋墨的衣袖不放，含泪喊着爹爹，道着我也要抱，我也要抱。窦昭脸上火辣辣，他轻轻地推了推宋墨，低声道：大家都看着呢。红红的脸像盛开在冬日的凌霄花，明艳而且高傲。宋墨心中大忌，忍不住低声道：难道没人的时候就行？那好，晚上你等我。说话越来越不正经。窦昭怕被身边服侍的看野破绽，强忍着才没有催宋墨一声。宋墨却是见好就收，放开窦昭，恭敬地上前给祖母行礼。祖母见窦昭满脸迥然，手脚都有些拘谨的样子，有心为他解围，笑着一面和宋墨说着话，一面朝不远处的凉亭走去。听说皇上还被劫持着，你这样回来不要紧吧？
没事。宋默须扶着祖母进了凉亭，服侍祖母在美人椅上坐下，道：我已做了自己应该做的，再管这些闲事，不免太出风头，反而不好。见好就收。你不仅能想到，而且还已做到，非常的难得。祖母对宋默很是赞赏，反正到时候少不了你的救驾之功行了。再和他们争下去，断了别人的前程，不免会遭人记恨。正是这个道理。宋默笑着接过丫鬟奉上的茶水，放在了祖母面前，又转身将窦昭怀里的元歌放在祖母身边坐下，笑着对窦昭道：你们没事就好，我还要去救武舅舅，现在京都大局已定，等会陈家做护送你们回府。窦昭听着心中一跳，道：武舅舅也跟着过来了吗？辽王没有为难他吧？宋默听着长叹了口气，道：辽王实际并不十分的信任武舅舅，他带武舅舅进京，除了想利用大舅舅之的余威助他行事之外，还有想利用武舅舅威胁我。他没想到武舅舅看似大大在咧咧的，实际上心思非常的细腻，从他的这些行止上很快就窥得他要干什么。他们没出辽东之前就暗中派人通知我，可惜不知道辽王具体到京都的时间，更没想到辽王连你也一块算计了进去。窦昭听着一愣，道：原来你早就知道辽王要进京的事了，是不是这样，你才把我和元歌、老安人知道香山别院来的？宋默没有作声，望着的目光却露出深深的愧疚之色。窦昭失笑道：你不会把这件事又算到自己的头上了吧？你又不是神仙，就算是神仙，不也有失策的时候吗？他两世为人都没有想到辽王突然袭击，何况是宋默。宋默讪然的笑。窦昭就道：你知道武舅舅在哪里吗？他把顾玉的事告诉了宋默，我怕到时候太子会清算，索性让段公义把他押回了天津。武舅舅的事，你准备怎么办？是跟太子求个情，还是让人悄悄地把武舅舅送回辽东？宋默不知道顾玉来过，闻言他非常的惊讶，道：寿姑，这件事你做得对，现在顾玉身份尴尬，最好远离这些是非。武舅舅那边等和他碰了头再商量怎么办吧。说实在的，这是个机会，可有时候也未必不是场风暴。蒋家现在当家的是武舅舅家族的路怎么走，还得看武舅舅的意思。至于说武舅舅现在在哪里，他没有跟着辽王，肯定在辽王府。除了锦衣卫，皇上还会用东厂和西厂的人，辽王不敢在京都置办宅子，我想去了肯定能找到他。又道：我怕去晚了武舅舅会受罪。窦昭不敢留他，忙道：那你小心点，快去快回。宋默点头，跟祖母说了几句话，亲了亲元歌，像来的时候一样突兀的走了。不一会，陈家来接窦昭。陈晓峰问：二爷怎么办？离开香山别院之前，他们打扫战场，发现了身中两背瑟瑟躲在一具尸体后面的宋汉，就顺手把宋汉一起带了过来，带回英国公府。窦昭道：等世子爷回来再做打算，这种事还是交给宋默决定的好。陈晓峰应是退了下去。窦昭问陈家：阿言可还好？他语气十分诚恳：挺好的。陈家见宫中局势被太子控制之后，悄悄地回了趟玉桥湖，我回去的时候他因为犯困正在睡觉呢。像是想起了妻子憨态，陈家的笑容比刚才灿烂几分。窦昭放下心来，辞了王旭，由陈家等人护送回了京都。此时已是掌灯时分，闻着风中隐隐传来的玉簪花香，窦昭觉得自己好像做了场梦似。他摇了摇头，把那些片段从自己的脑海里驱逐。有些事还是不要多想为妙。窦昭等人洗了个澡，厨房里端冰镇绿豆沙来，冰爽的味道让人感觉脑袋一清，很快涌起深深的疲惫，没等用晚膳就纷纷倒床休息。待窦昭醒来，已经是次日的清晨，有麻雀在枝头叽叽喳喳的叫。元歌和老安人呢？窦昭起身就问。若彤带着几个小丫鬟端了热水仪子、毛巾把镜等服侍他梳头。老安人领着元歌在院子里看花泥。若彤笑吟吟地道：见你睡得沉，老安人没让我们叫醒你，说你的心弦一直绷着，能这样睡一觉才能好，因此连晚膳都没有叫他。窦昭思忖着，的确感觉到精神变得充沛起来。他连用了2碗粥，吃了4个生煎包才放碗，问若彤：世子昨天晚上没有回来吗？没有。若彤笑道，指挥着小丫鬟们收拾碗筷。不知道蒋百孙就出来了没有？京都解禁了没有？窦昭道，昨天他们回来的时候，京都已经进阶，要不是陈晓峰拿出了宋默事前留下来的腰牌，只怕他们还进不了城。没有。若彤小声道，听说皇上还在辽王手里呢。窦昭不由皱眉，这件事拖的时间越久，对太子越不利。
他下了炕，准备去花园陪祖母和元哥玩会。外面传来一阵喧哗声，而且越来越大。若彤立刻跑了出去，不一会回来禀道：夫人，是国公爷，吵着要把二爷接到西厢院去。窦昭冷笑道：你去给我传个话，就说二爷蓄意谋害元哥，还诬陷说这是国公爷的意思，还是让二爷待在仪志堂，等世子爷回来了再说，免得国公爷被人误认这是要杀人灭口。若彤微微出了门。很快喧闹声没有了，仪志堂恢复原有的宁静观。窦昭去了花园，宋宜春却脸色苍白回了湘西院。他招了重病的陶器重说话，陶器重本能的想拒绝，但转念想到这2天京都的巨变，他想了想，还是随着曾武去了宋宜春的书房。宋宜春开口就把蠢货、笨蛋之类的把宋汉大骂了一顿，然后颓然道：器重，这不孝子竟然说是受了我的指使帮辽王支持窦氏，你说我现在该怎么办好？陶器重一听，惊得差点背过气去，后悔自己不应该顾忌宋宜春的颜面，没有坚定的不多地离开英国公府。现在好了，宋宜春竟然扯到这种事里去了，难怪他这些日子一直让自己好生的休息。他不禁跺脚道：东翁，您怎么这么糊涂，就参与到这种事中去了？宋宜春被指责，心中不悦，可他正要求陶器重拿个主意，强行把这一丝不悦压在了心底，道：那你的意思是？矢口否定。陶器重斩钉截铁地道：不仅要矢口否定，而且二爷的事您再也不能管了。宋宜春有错愕，好一会才道：我是他父亲，问问难道也不妥当吗？陶器重早就看不惯宋汉的口蜜腹剑，心毒手辣，忙道：二爷的性子您还不知道吗？他若是把他做的事都推到您的身上，您准备怎么办？现在辽王可还在玉泉山上呢。宋宜春听着咬牙切齿，犹不甘心地道：难道我们就这样金铮铮地任由宋末一枝独大吗？陶器重气急而笑道：东翁，您还是想办法把你自己先摘出来再说。宋宜春纠结良久，无奈地点了点头。陶器重心中的石头落下了下围。不管怎么说，宋宜春是宋末的父亲，宋宜春被卷入夺嫡风波，就算宋末护驾有功，一样会受宋宜春的影响，想必宋末会放宋宜春一条生路。陶器重决定，不管宋宜春是什么意思，等宫变的事尘埃落定，他就辞职回老家去。被草草包扎了2下丢在的宋汉，却比宋宜春心里更明白，出了这样的事，自家老爹不落井下石就是好了，指望他把救出去那是不可能的。宋末不在家，多半是凑在太子身边讨太子的喜欢，等他回来，事情恐怕凶多吉少。宋汉望着守在门口铁塔式的护卫，眉头紧锁。窦昭的非常的高兴。去花园的半路上，大汗淋漓的武仪拦住他：夫人，世子爷带武舅老爷回来，让您帮着收拾间客房，安排几个服侍的丫鬟婆子。这么说，一切都很顺利罗？窦昭问他。武仪迟疑了片刻，道：武舅爷受了大刑，还好我们去得及时，回来的路上全世子爷已经让人去请大夫了。窦昭不禁叹了口气，吩咐若珠准备客房，自己折回内室，梳洗打扮一番，准备拜见蒋伯孙邀房出长辈。蒋伯孙只比宋末大12岁，他长身玉立，穿一件丁香色的直多，脸上青一块紫一块的，右眼更是胀成了一条缝，一看就知道他之前受到过什么的样的待遇。按理说这么个模样，他应该很狼狈才是，可他站在那里，身姿笔直，情绪高涨，满脸的不以为意，有种北方汉子的爽朗劲儿。不亏是被谭家庄庄主瞧得上眼的人物。窦昭只瞥一眼就规矩地垂下了眼帘，恭敬地上前行礼。蒋伯孙仔细地打量了他几眼，笑道：这次一头见面，本应该给点见面钱的，可惜你武舅舅现在身无分文，等以后补给你了。然后不待窦昭开口，他已笑着扭头对宋墨道：当年姐姐曾在母亲面前夸奖窦小姐，说她巾帼不让须眉，还想认识认识窦小姐。不曾想斗转星移，窦小姐成了她的儿媳妇。姐姐泉下有知，恐怕睡觉都有带着笑。他说着，朝着宋墨的肩膀就一拳：这可是你小子做的最对的事了。我和你外祖母之前还担心你的婚事呢。他给了窦昭这样高的评价，窦昭不免有些脸红。宋墨却呵呵直笑，眉宇间尽是得意。窦昭退了下去，吩咐服侍的丫鬟小厮好生伺候，回了正院，让他们就生2个能好好说说话。窦世英已知道了香山别院的事，因京都进阶，车轿进行，他派了高升来问情景。窦昭自然只捡了好话说，加之祖母毫发未伤，高升不由松了口气，兴高采烈地回去报信去了。宋墨回了正房：你怎么这么早回来了？窦昭亲自拧了帕子服侍他梳洗，我还以为你会陪着武舅舅用午膳呢。
他身上还带着伤，正用在用药呢。宋墨接过窦昭的帕子，亲了亲窦昭的面颊，这才笑道：先休养生息，等过几天缓过这口气了，再设宴招待五舅舅也不迟。窦昭想了想，道：五舅舅的事，太子殿下可知道？他是暂时住几天，还是准备在家里养伤？家里的亲戚朋友如果拜访，见还是不见？这件事还没来得及跟太子殿下说。宋墨道：不过我已派人向宫里递了帖子，但这几天情景特殊，也不知道帖子能不能及时的递到太子殿下的手中。在宫里的动态不明朗的时候，五舅舅就暂时住在我们辽一好了。至于说五舅舅回来的事，我已叮嘱五姨他们不许乱嚷嚷，你就当不知道好了，关了府门，约束家里的人不要乱跑。辽王谋逆，发生了这么大的事，各勋贵之家都关门谢客，生怕和这件事沾染上了什么关系，也不差他们一家。窦昭连连点头。五姨满头大汗地跑了进来。世子爷，夫人，宫里来了个内侍，说是奉太子爷之命请世子爷进宫，连杯茶也不喝，就站厅堂里等，问他什么也不说，只说太子爷让世子爷快点过去，事情很急。宋氏夫妻不禁交换了一个眼神，难道太子这么快就知道了五舅舅的事？宋墨道：我这就进宫。五姨跑去回信，窦昭指使着小丫鬟服侍宋墨换了件官服，宋墨顶着大太阳进了宫。为了表现尊重，太子没在皇上平时处理政务的东偏殿和众大臣商量朝中大事，而是在大殿东边的厢房接见陈宫。宋墨赶过去的时候，不仅内阁的几位阁老都在，淮南王、云阳伯、宣宁后、会昌伯等几位年长的皇亲国戚和勋贵也在场。厢房里却是一片寂静洋。太子神色有些烦躁地拨弄着手中的沉香木佛珠，几位公公大臣也都面色灰败，那云阳伯更是畏缩在淮南王的身后，一副不敢见人的样子，气氛很是诡异。他上前给太子行礼，抬头却看见窦氏书给他使眼色。宋墨不由满脸困惑。太子以示意崔义俊给宋墨端了个凳子过来，宋墨的好谢恩，坐在了淮南王的下手。太子看了眼梁继芬，道：辽王劫持了父皇，我们投鼠忌器，不敢强攻，可总这样下去也不是个办法。我就请了王叔和几位德高望重的侯爷伯爷给我拿个主意，能不能劝劝辽王？梁阁老却向我推荐了你，说你从小和辽王一起长大，父皇又最喜欢你，皇后娘娘和蒋夫人私交甚深，向来把人当亲外甥似的，你去劝降再合适不过了。所以我急急地把你招进了宫。生死关头，这是几句话就能解决的吗？自己没什么地方得罪梁继芬吧？他这哪里是在推荐自己，分明是把自己架上火上烤。难怪武伯父会朝自己使眼色的了。宋墨在心里把梁继芬骂了个狗血淋头，却知道此事已成了太子的心腹大患，如果自己贸然地拒绝了太子，太子只怕会心里不痛快。他想了想，道：殿下，臣能跟你单独说几句话吗？众人讶然，没料到宋墨会这么大的胆子，竟然敢要求未来的诸君。太子却想也没想，和宋墨去了旁边被隔成了个休息室的耳房。宋墨低声道：殿下素来宽厚仁慈，辽王如今也不过是负隅顽抗罢了，殿下不妨对外宣称辽王是受了身边术士的怂恿，顾念手足之情，不追究辽王的大逆不道，将辽王圈禁在辽王府好了。太子叹气，怅然道：兄弟还是兄弟，只有燕堂跟我说真心话，问他们都是推来推去的，生怕得罪了我。我本来就没有准备取他性命，不管怎么说，兄弟戏强，最伤心的还是父皇。如果辽王愿意，我会向父皇请旨，夺了他的封号，贬为庶民，由他的长子继承辽王的爵位，想必父皇也能跟陈明卫交差了，你去跟他说说吧。这已经是最好的结果了。宋墨点头，和太子出了休息室，直奔香山。听说来的是英国公世子宋彦堂，双方的人都没有拦他，让他带着2个贴身的护卫进了山。辽王等人歇息香山脚下的一个地土庙里，一夜未见，他已两鬓白发。你来干什么？他语气尖酸地道，是来看我笑话，还是给太子传话？你们英国公府怎么就没有一点骨气，次次都给我们家擦屁股，也不嫌阿扎。宋墨把腰刀丢给了贴身的护卫，上前朝着辽王的脸就是一拳。立刻有人攻击宋墨，宋墨的护卫拔刀相迎，而辽王微微一愣，然后面露凶光地朝着宋墨挥拳，两人打成了一团。辽王的护卫不知道如何是好，只好惊怔怔地看着他们互殴。一炷香的功夫，两人的动作才慢了下来。辽王的护卫上前想制住宋墨，辽王却大喝道：你们是什么东西，还不给我退下去！护卫面面相觑地退到了一旁。宋墨和辽王却跌跌撞撞地分开，斗鸡似的你瞪着我，我瞪着你。最后还是辽王先开了口，道：你说吧。
他是什么意思？放了皇上，你贬为庶民，进圈辽王府。宋墨看他的目光闪过一丝阴沉，简明扼要地道：由你的长子带你镇守辽东。母后呢？辽王咄咄逼人地望着他，那是皇上和皇后娘娘的事。宋墨冷笑：你知道你为什么输吗？到了这个时候，你眼里已经没有了皇上，可太子却始终知道自己是谁。你输得不冤枉。他有心在太子的心里种下一粒怀疑的种子。辽王果然神色微凝，有些出神。宋墨道：行不行？你给句话。辽王回过神来，他抿了抿嘴，道：保证母后的尊荣，我就乖乖束手就擒。宋墨起身道：我把这话传达给太子殿下。辽王颔首，跟着站了起来。不行。皇后满脸憔悴地从土地公的塑像后面走了出来，她伸手握住了辽王的手，道：你不能归顺，这不过是太子的承诺，皇上回了宫，正下之事自由皇上定夺，他们不会放过你的。宋墨对皇后的感情已从最初的尊重变成了鄙视，他淡淡地道：依娘娘之意，如果是好呢？皇后被噎得半晌说不出话来。宋墨看着辽王：有些事你自己拿主意，你这样左右摇摆，能干什么事？辽王脸涨得通红，看了母亲一眼，缓缓地道：你帮我问问太子，他准备怎样处置母后。辽王。皇后急起来。宋墨当没有看见，给皇后和辽王行礼，出了土地庙。皇后在内宫的势力太大，太子又不能出入六宫，没有把握能约束皇后，阴着脸在那里团团地转。宋墨提醒他：你是不是去请太后娘娘拿个主意？宫里出事后，太子妃带着3个儿子在慈宁宫陪太后娘娘。辽王眼睛一亮，匆匆去了慈宁宫。等他回来的时候，面无表情地拉着宋墨进了耳房，满脸的笑意就忍不住地流淌出来。太后娘娘知道我为了恭请父皇回宫，不仅许诺不追究辽王的大逆不道，还愿意保住皇后的封号，直夸我孝顺，还说让我只管保住皇后娘娘的封号，这宫里有封号不受宠的嫔妃多着呢。他老人家从前不过是不想搓磨儿媳妇而已，还说这个事让皇上去处置，让我不要插手，我是未来的诸君，金口玉律。宋墨微微一笑，又跑了几趟香山。下午有时，太子亲自往香山恭迎皇上回宫。宋墨这才感觉到饥肠辘辘，自己一天都没有吃东西。皇上回宫当前的头等大事，之后还不知道皇上会不会召见陈宫议事，谁又敢喊饿？大家只有勒紧了裤带，在乾清宫的书房外等候。至于皇后和辽王，前者被崔义俊服侍着去了坤宁宫，后者被金无畏的人簇拥着在洪德殿歇息。皇上像苍老了10岁般，样样的倚在临窗的大炕上，满脸的疲惫。汪渊不敢吱声，脖子上绕着厚厚的布，轻手轻脚的给皇上敬茶。皇上挥了挥手，道：你下去歇了吧。汪渊忍不住眼眶湿润，皇上这是依旧要用他的意思啊。不亏他和宋彦堂站在了一路。他含着眼泪退了下去。屋里静悄悄的，只有太子垂手立在皇上面前，态度恭敬。皇上自嘲地笑了笑，道：我算准了他不敢杀我，没想到的是你竟然会想着这法子救我。不过把辽王圈禁在辽王府，你就不怕养虎为患吗？他盯着太子，目光十分的西厢。太子背后立刻起了层薄汗。他想了想，认真地道：之前一心想把父皇救出来，倒没有想过这件事。此时父皇提起，儿臣想，武帝在辽东的时候占尽天时地利，犹不能攻辩成功，如今失去了助力，又被圈禁在辽王府，如若还能再起波澜，那就是儿臣无德无能，也怨不得别人。皇上很是意外，他对太子的感情向来很复杂，既怕他像辽王那样自由主张不听话，又怕他柔弱忍让难当重任。而此刻的太子既不倨傲浮夸，也不唯唯诺诺，显得极为质朴踏实，让他不由得刮目相看，心中放下了一块大石头似的如释重负。也许有些事自己应该试着放手了。皇上闭上了眼睛，道：让汪渊进来服侍吧。朕累了，你退下吧。他2天1夜都没有合眼。太子不敢打扰，柔声应诺，出了书房，迎风而立。这才感觉到后背心湿漉漉的，他不由长长的吁了口气，抬头却看见五廊下密密麻麻的站满了王公大臣，众人正睁大了眼睛望着他，一副等他拿主意的模样。太子暗暗叫苦，辽王的事闹得这么大，想粉饰太平，装作什么也没有发生是不可能的。可若是把太子的罪行宣告天下，他的那些叔伯兄弟们知道辽王谋逆不过被圈禁了事，恐怕哪天会忍不住就蠢蠢欲动起来，难道还要让他千日防贼不成？他这次可是因为季勇才发现辽王阴谋，有了宋墨忠心耿耿才幸免于难，下次他能有这样的幸运吗？太子头痛欲裂，
他所怕把吉勇和宋墨叫到旁边说话。吉勇道：这有什么难的？只说皇上病了，秘密召了辽王回宫侍疾就是了。至于那些黎民百姓相不相信，时间长了，大家也就都忘了。殿下根本不必把它放在心上，是吗？太子朝宋墨望去，宋墨笑道：季大人方知有理，我的主意还能有错？季勇神色谦和地站在一旁，心里却嘀咕着。太子笑道：那就这么办好了，等会让行人撕的你个草稿，等皇上歇息好了，看皇上看过就可以张榜天下了。他着说，眉宇间流露出几分欲色，不过这样一来，恐怕就不能给大家请功了。这种放长线钓大鱼的事，谁不会？吉勇忙道：本是我等分内之事，殿下如此，折杀我等。宋墨也道：今无畏拱卫进宫，如今却被人混了进来，死不足惜，怎敢居功？太子正为没有东西赏给这些救了自己的人犯愁，听两人这么一说，不由感动地道：两位放心，只要有机会，固定会为两位请封。现在说这些虚的有什么用？季勇心中不耐，笑道：行人司那边我去跑一趟吧，倒是几位阁老那里，恐怕要请宋大人在旁边护卫着殿下了，不知道有多少人指望着靠这件事升官发财呢。让你去和那些内阁老头子啰嗦去，我可懒得奉陪。他瞥了眼宋墨，宋墨微笑地站在那里，依旧是一副风轻云淡的样子。吉勇不由气结，太子已到，那见明就跑一趟吧。吉勇应诺而去，宋墨则陪着太子去了皇上还没有回宫之前厢房议事。听说太子决定隐瞒辽王谋逆之事，梁继芬的态度不仅强硬，而且激烈。这怎么能行？辽王犯的可是十不赦，如果这件事传了出去，皇家的颜面何在？殿下的威严何在？宋墨本就有梁继芬一口，这时不出手，何时出手？他笑着打断了梁继芬的话：梁大人，当初殿下请诸位想办法恭迎皇上进宫的时候，你怎么什么也不说？等到皇上回了宫，你倒挑起毛病来。这本是皇上的家事，您就不要插手了。太子殿下胸中自有沟壑。你，梁继芬气得脸红通红。他是两榜进士出身，学问了得，后又入阁为相，不知道多少年没有被人这样当面讥讽了。他不禁恼羞成怒，明知道一朝天子一朝臣，此时自己应该忍一时之气，可一想到宋墨一个位极弱冠的小儿，竟然当着太子的面如此指责他，他就忍不住反驳道：宋大人说的是什么话？这怎么是皇上的家事呢？辽王谋逆，动摇国家根本，当诛之以警才是。姚忠实低下头来，嘴角微翘。这个宋彦堂只知道是功勋世家的子弟，不曾想挑起事，一点也不含糊。太子刚掌权柄，正是立威的时候。梁继芬脖子这么硬，太子未必会喜欢。他缩了太子一眼，太子的脸色果然有些不好看。他眼底不由闪过一丝笑意，抚了抚衣袖，正要开口帮腔，谁知道坐在他身边一直没有吭声的窦世书却突然道：梁大人，辽王谋逆，这天下没有谁比殿下更痛心疾首了。可殿下宅心仁厚，是孝至纯，为了皇上安危，不计得失，这才顺利的将皇上迎回了宫。事前不说，事后再追究对错，又何意义？他说着，朝太子拱了拱手，众人都是喜新厌旧的。京中异常，百姓们议论本是常理。我们越不理会，百姓越是不放在心上；我们越郑重，百姓越是好奇。臣倒觉得殿下这主意极好。太子神色舒缓，姚忠实后悔自己没有抓住机会，忙道：臣也觉得殿下这主意好。又道：皇上这几天劳累奔波，臣等不便打扰，可这件事已早不宜近，臣觉得殿下不妨一面派人散布消息，一面等皇上醒来后张榜公布天下，也可两不耽搁。待见后悔的要死，恨不得自己能变成一根针落在地上，谁也看不见，缩着肩不说话。木川几个则纷纷赞同。太子非常的高兴，把散布消息的事交给了宋墨。宋墨一连几天不是歇在衙门里，就是歇在宫里。辽王既然是进京侍疾，他不仅没有封赏，而且一些见不得人的事都交给他安置死伤的金无畏，有怎么的名言，从户部要抚恤金，宫中被毁坏的宫门等要修缮，宋墨恨不得自己能生出三头六臂来就好。窦昭只好不时地送些换洗衣服和吃食过去。长兴侯夫人等人纷纷来拜访他，想从他口中探听到一点宫中的消息。窦昭借口怀着身孕，不宜操劳，把这些人都挡了回去。等到秋风起，宋墨的事忙得差不多了，宫中传出旨意，皇上身体不适，由太子监国，皇上将于9月2日搬到西苑别宫去住。窦昭愕然，问宋墨：这件事你事先知道吗？我也是刚刚听说。宋墨沉吟道：恐怕是皇上临时作何决定。窦昭道：
那辽王是不是会回府？辽王这些日子一直在宫里，皇后则在慈宁宫。三公主曾进宫求见皇后，却被太后娘娘训斥了一番，还让她不要没事就到处乱窜，派了宫里的嬷嬷看着她罚抄100遍女诫。三公主羞愤不已，却也宗室的女眷们闭门谢客，哪里也不敢去。这就要看皇上的心情了。宋末道，辽王虽然住在乾清宫，可皇上对其不闻不问，宫里的内侍既不敢服侍他茶水饭食，也不敢服侍他梳洗更衣，据说他身上都长了骚子。不会吧？窦昭瞪大了眼睛。是真的。宋末道，落得凤凰不如鸡，有时候他们还不如平民百姓呢。那也是他活该。窦昭不管是前世今生都对他没有什么好感。宋末去见蒋百孙，我前2天跟太子殿下提了您的事，说如果不是您报信，我们根本不可能知道辽王进京的事。太子让我问您，您有什么打算？如果想重振家声，恐怕得等几年，如果只是想回到亳州，他去跟皇上求这个情。蒋伯孙的外伤已好得七七八八的了，但内伤却没有个1年半载的好不了。我还是回辽东吧。他笑道，辽东没有了辽王，肯定乱成了一盘散沙。辽王世子今年才5岁，什么也不懂，高丽人是不会放过这个好机会的。与其带着太子为我求情，还不如让我领着蒋家的子弟征战沙场。我们蒋家的人从来没有贪生怕死的，只有在沙场才能真正的重振蒋家家声，那是皇上也好，太子也好都不能磨灭的荣耀。宋末神色微变道，这件事您得商量大舅母。蒋家城的男丁都在辽东，上沙场就不免死伤，如果有个万一，蒋家怎么办？何况蒋伯孙从来没有上过战场。蒋伯孙不用猜也知道宋末在想什么。这件事我已经决定了。他淡淡的笑道，如果不是你媳妇给姐姐出了个好主意，如果不是你安排得当，我们这些人早就没命了，还谈什么重振家声？既然都是死过一回的人了，还有什么好顾忌？你就不用拦着我了。大嫂那里我会亲自跟她说的。随后道，我如果要回辽东，什么时候可以启程？他如今还是戴罪之身，想回去也得跟太子打声招呼。五舅舅宋末直皱眉，您不要意气用事，这次的事太子心里有数，您最多等上几年。然后呢？蒋伯孙摆了摆手，眉宇间平添了些许的端肃，靠着大哥的余荫继承定国公府，做一个太平的国公爷。你们可能觉得这样最好，但我只要一想到大哥的惨死，3哥4哥所受的屈辱，我就日夜难眠。我不能给他们报仇，可我也不愿意让人大哥有个混吃等喝的幼弟。他凝望着宋末，目光坚定。宋末苦笑道，是我小瞧了五舅舅。蒋伯孙哈哈的拍了拍宋末的肩膀道，你不小瞧了我，你是这几年渐渐担起知门应门的重任，习惯了照顾人，想当初姐姐还担心你被惯坏了，却不曾一晃眼你已经长这么大了。姐姐若是地下有知，也不知道是欣慰多一些还是心痛多一些。宋末微微的笑。蒋伯孙道，不过你媳妇真不错，要是你外祖母还活着，还不知道怎么的高兴呢。常言说得好，妻好一半福，你要懂得珍惜才是。宋末脸色微红，赧然道，我对她挺好的，看你们3年抱两，的确还不错。蒋伯孙说着，名震京都的风流公子模样又出来了。宋末面如锅底，忙转移了话题。舅舅既然决定回辽东，还是早点商量大舅母的好。还有黎珠表姐那里，怎么也让她过来给您问个安才是。当初蒋梅孙等人都在福建，蒋伯孙守在京都，他性格开朗，对几个折侄女又多有照顾，晚辈们都喜欢他。走之前肯定是要见一见的。五舅舅道，吴家也不错，你要是能帮他们就帮帮吧。宋末点头道，这次锦衣卫衙门的人一锅端了，多的是差事。我前2天就让元哥他娘给黎珠递了个话，不管吴家看中了那个位置，问题都不大。说到这里，他想起自己和窦昭的媒人，不由笑道，五舅舅，那孩子还留在谭家呢，您看什么时候接回来好？蒋伯孙沉思半晌道，就让他留在谭家吧，托生在我们家也未必是件好事。他母亲已经不在了，他若能平平安安长大，娶妻生子就好。他母亲知道了，想必也会同意我的决定的。权贵之家在享受显赫的同时，也要承担凶险。蒋家现在还算不得太平无事，那孩子留在谭家也好，最多以后自己多多看着他一些就是了。他不再提起孩子的事。蒋伯孙问起宋汉来，你准备怎么处置他？辽王的事秘而不宣，宋汉的罪名自然也就不成立。我准备把他送到西北大营去。宋末含蓄地道，江仪有可能会调到西北大营任同知。那感情好啊。蒋伯孙道，西北大营虽然辛苦，
可同知是从三品，江姨这小子可赚到了。宋墨呵呵的笑。蒋伯孙叹了口气道，说起来他也算得上是我从小抱着长大的，没想到事情最终竟然会变成这样。宋墨听着迟疑了片刻道，五舅舅，您知道国公为什么会那么憎恨我娘吗？蒋伯孙颇为无奈地道，还不是你母亲太能干了，让他觉得没有面子。我们家没有出事之前，你父亲和你母亲虽然也会起争执，却是劝一劝也就好了，和所有的夫妻一样。不管是我还是你外祖母，压根就没有看出你父亲会对你母亲恨意那么深，要不然你母亲也不会被你父亲算计了。宋墨心里有些难过。蒋伯孙神色微暗，说起辽东的形势来。吴家得了信，商量了半天，觉得锦衣卫凶名在外，不如进京无卫更好。蒋黎珠来给窦昭回话，带来了吴太太亲自炮制的几小坛泡菜，道很下饭，嫂嫂少吃点，可以开胃。窦昭喜欢这样的亲戚往来，让人送了一坛给蒋衍，把蒋伯孙在家里养病的事告诉了蒋黎珠，并歉意地道，先前不知道皇上和太子的意思，也就一直没跟你说。蒋黎珠又惊又喜道，嫂嫂可千万不要放在心上，我们家一直带兵打仗，前头男人们还在用饭，转身就丢下碗去接旨，谁回来了京都，谁留在了沙场，那都是不能问不能说的，我们家的女人都习惯了。话说有些夸大，却也并没有信口开河。窦昭松了口气，笑着带蒋黎珠去拜见蒋伯孙。蒋伯孙见了蒋黎珠非常的高兴，还打趣了他几句，两人这才说起别后的情景。窦昭让贴身的若珠服侍他们茶水，两个人一直说到了午膳时候，蒋黎珠留下来和蒋伯孙用了午饭才回去。隔天又送来了衣裳、鞋袜之类的日常用品。吴良还特意带了吴子介过来拜访蒋伯孙，一时间家里倒热闹起来。窦昭有点担心，问宋墨这样不要紧吧？皇上要去西苑别宫常住，太子就想把那边的别宫重新修缮一番，偏偏皇后这几年从皇上的库房里搬了不少东西贴补辽王，根本就拿不出银子来了，只好从户部走账。户部这几年先有河宫上的开支，后有江南的水灾，本就捉襟见肘，哪里还有银子给皇上修缮别宫？太子一闭眼，把这件事交给了宋墨。宋墨就请了治世在家的前户部侍郎进京查账。户部这下子慌了神，半个月就凑出了修缮别宫的钱，但他们见到了宋墨也开始绕着走。这些窦昭全都不知道。宋墨笑道，五舅舅准备趁着这机会回趟亳州给外祖母上坟，亳州过了中秋节再启程去年辽东，就算是闹腾也就闹腾这2天，不打紧的。说起中秋节，窦昭想到了苗氏，道，宋汉什么时候走？他走后要不要把苗氏接回来？宋墨打定了主意，把宋汉送到西北大营去，以他对宋墨的了解，肯定还有后手。宋汉就算是保住了性命，也休想有再踏上京都的一天。4条胡同是宋宜春赠给宋汉的，苗安素是宋汉的发妻，宋汉不在家，苗安素住在那里名正言顺，难道还让宋宜春将那产业收回来不成？那岂不是太便宜了宋宜春？宋墨笑道，你拿主意就行了。窦昭给苗安素送了个信，苗安素不免有些奇怪，问送信的人，二爷怎么会答应去西北大营？那婆子一来也是不知道，二来窦昭御下极严，他不敢乱说，只说不知，推了个干净。苗安素也不敢逼问，说要好好想想，想清楚了再去回窦昭，赏了1两银子，打发了报信的婆子，自己一个人坐在临窗的大炕上，把婆子的话想了又想，到了晚膳的时候，神色还有些恍惚。季红不免关心地问他出了什么事，他把窦昭的意思告诉了季红，困惑地道，你说夫人这是什么意思呢？难道二爷还能一辈子不回来不成？季红想了想道，从前二爷和辽王府走得很近，您说这件事会不会和辽王有关系啊？世子爷好像不怎么喜欢辽王，他们住在别院，又是妇道人家，外面发生的事他们既不关心也不知道。苗安素的心顿时活了起来，难道宋汉做了什么事得罪了宋墨？宋墨把宋汉放逐到了西北大营，有可能一辈子都回不来了。他坐立难安的在屋里转悠了半宿，翌日清早就让人驾车去了英国公府。窦昭没有瞒他，把事情的经过都告诉苗安素。苗安素听着直吸冷气，半晌才回过神来，害道，真正是自作孽，不可活。窦昭道，那里毕竟是你们的产业，田庄虽好，毕竟没有城里方便，原来是也不得已，现在既然能搬回来，还是搬回来的好。苗安素闻言咬了咬牙，突然起身跪在了窦昭的面前。窦昭吓了一大跳，忙让若珠扶了苗安素起来。苗安素不肯起来，而是含泪道，嫂嫂，我有一事相求，不管什么事，你先起来再说。
窦昭心里隐隐有些预感，潜了屋里服侍的，单独和苗安素说话。我要告宋汉和庶母通奸。他一双明眸瞪得大大的，里面像藏着一团火，我要让他身败名裂，不得好死。窦昭还以为苗安素要和宋汉和离，他有些目瞪口呆，道：这个罪名不可能成立。一是国公爷没有妾室，二是杜若等人都不在了，空口白话只会惹怒国公爷，反对你不利。谁知道苗安素却扬眉一笑，道：就是因为这些人都不在了，所以我才可能告宋汉和庶母通奸啊。他说着又跪在了窦昭的面前，嫂嫂，这次无论如何你也要帮帮我，我宁愿死也不愿意和宋汉扯上关系。窦昭是个聪明人，听话听音，他立刻明白了苗安素的意思，诬陷吗？前世宋宜春和宋汉不就是这样对待宋墨的吗？窦昭不由微微的笑，对苗安素轻声地道：法子是好，可这人选。苗安素听着眼睛一亮，昨天晚上他想了半宿，英国公是铁了心要用宋汉对付宋墨，如今宋墨占着上风，可不准什么时候风向就变了，到时候如果宋汉占了上风，又怎么会放过他？他和宋汉不是你死就是我活，可若想收拾宋汉，没有宋墨帮忙是不行的。别的不说，先说他的身份，御赐的婚姻，宋家的媳妇。辽王的事不能提，在别人眼里，宋汉不过是在女色不上检点罢了，他因此而要闹腾，那是他不是。他想和宋汉撇清，就得另辟蹊径。他想到了宋汉陷害宋墨和杜若通奸不成的事，窦昭肯定把宋汉和宋宜春恨死了，这也许就是他唯一的机会。苗安素低声道：嫂嫂如果信得过我，不妨把这件事交给我。哦。窦昭侧耳倾听。苗安素悄声道：您还记不得寄宋汉屋里的大丫鬟七霞？她是个心气高的，被宋汉糟蹋了之后，就对宋汉恨之入骨了。您只要把她住的地方告诉我，我来说服她，在我告宋汉的时候出面给我做个证就行了。至于说庶女通房台妾事，又没有正事，不过是过个文书而已，何况那杜若还是罪臣之女，国公爷不宣扬，却让家里的仆妇们以如夫人之礼待之，也算得上是庶母了。窦昭听了微微蹙眉，道：那你这是准备到顺天府去告宋汉了？苗安素脸上闪过一丝错愕，他以为窦昭会为他的计划叫好，不把他的罪行宣告天下，我实在是不甘心。苗安素眉宇闪过一丝阴郁之色，就算是要挨板子，我也认了。戚告夫是要先打20大板父母官，再看状纸的。但窦昭另有顾虑，英国公府说起来，最终还是宋墨的英国公府，是他儿子的英国公府。宋汉和庶母通奸的丑闻一出，英国公府至少50年别想抬起头来。凭什么宋汉靠的孽要她丈夫和儿子来偿啊？去顺天府状告宋汉是肯定不行的，可和苗安素联手又是个难得的机会。窦昭抚着茶中沉吟道：这件事你容我仔细想想。苗安素失望地回了田庄。窦昭在屋里转了半晌，吩咐若彤去请了陈先生过来，这件事他得好好合计合计。陈曲水很快随着若彤到了书房，窦昭早已在那里等。他把事情的前因后果告诉了陈先生，并道：我总觉得这是个难得的契机，但怎么把这件事办圆满了，还得商量先生。陈曲水也恨宋汉算计窦昭，闻言不由兴致勃勃，道：那夫人觉得怎样才解气呢？知道窦昭的底线，他也好帮他出主意。窦昭道：世子既把宋汉送到西北大营，肯定是已有安排，宋汉去了之后绝对没有什么好下场。但苗安素的一句话也说到了我的心坎，哪怕他在西北大营里受尽折磨而死，我一想到在世游眼里他还是尊贵体面的功勋子弟，我就觉得心里不平衡。陈曲水没有作声，中盖轻轻地碰着茶盅，引入了沉思之中。窦昭也不打扰，静静地坐在一旁喝茶。大约过了2炷香的功夫，陈曲水道：让二太太去顺天府告状肯定是不行的，好在二太太和我们的目标一致，由她出现，世子爷和您也可以撇清。而且之前京都就有很多传言，说宋汉和国公爷的通房有染，这是个极好的借口。七霞如今在真定，不仅是她，就是之前服侍宋汉的贴身丫鬟彩云，都可以作证，如果国公爷能站在我们这一边就好了。由国公爷质问宋汉，宋汉辩无可辩，还能把这件事捅到皇上那里，让皇上允许宋家将宋汉除名，这样一来就不用得外人交代宋汉的所作所为了，让他们去猜去，既可以不惊动官府，又可以让宋汉身败名裂，这的确是个好主意。不过怎么让宋宜春站在他们这一边呢？窦昭和陈曲水异口同声地道：能不能利用辽王的事？两人不由相视一笑，又不约而同的谦让。你先讲。屋里就响起欢快的笑声来。
笑罢，陈曲水再次让窦昭先讲。窦昭不再客气，道：宋汉回来就被关到了柴房，英国公来了2次，都被世子给拦了回去。宋汉向来是英国公为支柱，他和辽王勾结的事，英国公不可能不知道。我们不妨哄哄英国公，就说宋末对宋汉用了刑，宋汉交代他和辽王勾结全是英国公主使的，宋末因顾念父子之情，一直瞒着这件事，不管是皇上还是辽王都不知道。如果他将宋汉除名，我们拼了英国公府100年的清誉，也要让这件事上达天听。他说到这里不禁冷笑，这也算得上是以其人之道还自其人之身，让宋汉也未为被自己父亲出卖的滋味。上一世宋宜春和宋汉不就是这么干的？陈曲水连连点头，笑道：这件事最好由您去做，您是英国公府的媳妇，对英国公府感情没有世子爷那么深，最重要的您是个妇，完全可以让英国公府误会您这是在为儿子成爵扫除障碍。窦昭有些兴奋地站了起来，道：那就这么办，我这就去见英国公。陈曲水忙道：你小心点，你现在还怀着身孕呢。然后不放心地道：你还是让我陪你一起去吧，免得等会见到英国公了你太激动，动了胎气就不好了。窦昭点头笑道：把金贵和银贵2姐妹也叫，还有段公义几个，免得等英国公恼羞成怒动起粗来，我们吃亏损，像去打群架似的。陈曲水又是好笑又觉得热血沸腾，道：好，我这就吩咐下去。窦昭由派人了婆子约宋宜春。宋宜春正为辽王被滞留在进宫的消息而惶惶不安，陶器重又执意要辞去返乡，无论怎样也拘留不住，他气得脸色铁青，索性装聋作哑，不知道陶器重什么时候启程班，既不嘱咐管事给陶器重准备土仪，也不安排给陶器重的送别宴，关上了门，在书房里闷头写字。听说窦昭要见他，他不耐烦地挥了挥手，呵斥那婆子道：我忙得团团转，哪有那个功夫见他？他有什么话，你让他派人带个口讯过来就行了。婆子笑眯眯地去西行里退了下去。再来见宋姨的，就换成了个媳妇字。宋宜春认出这是窦昭的陪房高姓家的媳妇，她的脸顿时板了起来，表情初便是严肃起来。夫人有什么事？高姓家的和善地笑道：我们家夫人说世子爷对二爷用了刑，二爷说是国公爷是使他勾搭辽王的，还拿出了当初国公爷写给辽王的一封信。宋宜春身子一抖，差点上前捂住了高姓家的嘴。这可真是怕什么来什么，他正担心皇上撬开了辽王的嘴，辽王竹筒倒豆子似的，把什么都说了。你胡说八道些什么？宋宜春面色如霜，大喝一声，打断高姓家的话：你个仆妇，这也是你能议论的？还不给我退下去，小心家法不留情，就会穷威风，遇到了世子爷和我们家夫人屁都放不出一个来。高姓家的在心里把宋宜春狠狠地鄙视了一回，脸上却露出惊恐。国公爷，这是我们夫人让我说的，不是我自己要说的。宋宜春气得说不出来，拿起茶盅来就准备朝高姓家的扔过去，想到他是窦昭的陪房，而窦昭又是个泼辣货，他又忍气吞声，把茶盅狠狠地顿在茶几，厉声道：让你们夫人来跟我说。高姓家的唯唯应诺，退了下去。只是走到门口的时候，却用宋宜春能听到的声音小声地嘀咕了一句：真是不好，事后我们家夫人要过来，您又说不让过来，让人传话就行了。我们家夫人按您说的派人过来传话，您又说让我们家夫人过来亲自和你说。宋宜春差点倒仰，什么时候他说话连家里的仆妇也敢顶嘴了？他想把高姓家的叫回来，可转念一想，又觉得丢人，只得作罢，心脚却隐隐作痛。好在窦昭很快就过来，他把窦昭晾在外面，自己则在内室写了5页大字，写到自己都不耐烦的时候才去花厅。谁知道窦昭不是微巾正坐在那里等他，而让家里的管事嬷嬷都来他这边试下。他走进去的时候还以自己走错了地方，管事嬷嬷们纷纷给他行礼。窦昭也站起出，朝着他扶了扶，笑着解释道：家里忙着过中秋节的事，听小厮说您在练字，我想这不是一时半时的事，就让他们直接过来了。随后关心地道：没有打扰您练字吧？宋宜春气结，咬着牙道：你既然知道我在练字，就应该等着才是，你这个样子成什么体统？气氛顿时变得紧张起来，管事嬷嬷们个个低眉顺目，缩着肩膀立一旁，还有的悄悄朝门口挪着步子。窦昭不以为然，笑道：这可真是皇上不急急死太监，看来公公没有把辽王的事放在心上，是我自以为是了。既然您有事，我这边也忙着，那我等大家都闲了再和您说这事吧。说着昂着头挺着兄弟朝外走。宋宜春闻言一口气差点没喘上来，而窦昭执笔的背影
说话时平静的表情和口更是透着几分毫不在意的轻蔑，让他心中生寒。辽王现在是他的软鞋，他不敢和窦昭硬顶硬。宋宜春咬了咬牙，赶在窦昭走出花厅之前，低低的喝了声站住，道：有你这样和公公说话的吗？窦昭微微的笑，看上去很恭敬，神色间却露出几分不屑。被儿媳妇这样轻视，宋宜春脸上火辣辣的，他逃也似的，一边往外走，一面道：你跟我去书房说话。窦昭笑着跟了过去。屋里的仆妇们长吁着气，互相交换着眼神，眼底都带着看戏的嬉笑。国公爷总想压过夫人，可每次都被夫人4两拔千斤的挡了回去，偏偏国公爷不信邪，一有机会就要试试，结果这次又输了。他们3两两的散了，对宋宜春的畏惧和尊敬又少了几分。宋宜春当然不知道，他遣了书房里服侍的小厮，开门见山地问窦昭：辽王怎么了？窦昭也懒得和他多费口舌，道：皇上觉得脸上无光，所以对外说是让辽王进京侍疾，实则把辽王囚进了身边。听世子爷说，要等皇上搬到了西宛才会安排人审问辽王。我这次来是为了宋汉的事。他这样乱说话，到时候就算是世子爷有心包庇，只怕也保不住国公爷。我看您不如先发制人，以宋汉意图对庶母不轨不由，将宋汉除籍好了。这样一来，就算他胡说八道，别人也只当他是记恨您，把他碎出了家门。宋宜春听得满脸骇然，他没有想到窦昭找他竟然是为了这件事，更没有想到的是，这么恶毒的事，窦昭说出来犹如在说今天做了什么菜，绣了什么花。他是不是一直以来都太小瞧了窦昭？宋宜春忍不住仔细地打量自己的长媳，挺拔的身姿，顾盼生辉的双眸，穿着玫瑰紫2色金的妆花被子，微微露出的月白色立领上钉着朵赤金镶百宝山茶花，明丽中带着3分飒爽，飒爽中又带着3分华美，就这样静静地站在那里，却给他众多多逼人之感。莫名的，宋宜春就想到了美人蛇，眼前这个女人，不就像美人蛇似的吗？他怎么会以为她只是个悍妇？宋汉让他吃了亏，他就要将宋汉除了，那件事自己也有份，他是不是也会想着法子把自己给收拾了呢？宋宜春喉咙发紧，不由自主地退后了几步，看窦昭的目光变得小心翼翼起来。那不成？他硬着头皮道。这样一来，英国公府的名声就完了，英国公府迟迟早早都会交给元哥的，你总不能让元哥继承一个声名狼藉的国公府吧？听说窦氏亲自哺育元哥，祭出元哥这面旗，他总得收敛一点吧？谁知道窦氏却不以为意，悠悠地对他道：我要不是顾忌着这个，早就让二太太去顺天府名谷告状了。我不过是想让你进宫跟皇上说一声，只要皇上同意了，别人说什么有什么打紧，你正好可以向皇上表表忠心，一举两得的事，你又何乐而不为呢？逼着他把宋汉赶出家门。宋宜春一个头两个大，道：这种事的开祠堂，一开祠堂就瞒不住，哪有你说的那么轻巧的？窦昭嗤笑，当初你要把世子爷除籍，大老爷、三老爷和四老爷可是什么也没有说的，怎么轮到宋汉，几位老爷的胆子就突然大了起来？你是舍不得宋汉吧？想想也有道理，没有了宋汉，你拿什么膈应世子爷？可是到如今，你也要想清楚了，是膈应世子爷要紧，还是保住你自己的性命要紧？世子爷有从龙之功，你出了事，他最多功过2抵，依旧做他英国公府世子爷，不对，说不定皇上一怒之下会摘了你的爵位，把英国公府直接交到世子爷手上。他说着，有些幸灾乐祸地笑了笑，反正我的话已经说到这个份上了，听不听就看你自己的了。他站起身来，我先走了，世子爷马上要回来了，我还要服侍他用膳呢。宋宜春汗毛都竖了起来，当年事都是怎么知道的？难道是宋墨？宋汉已经落在宋墨的手里了，就算宋汉把所有的事都认了，宋墨也有本事捏造出份假供词，把所有的责任都推到自己身上。是死宋汉还是死自己？宋宜春很快就有了决定。他高声地对往外走的窦昭道：这件事是宋墨让你来跟我说的。没有宋墨的点头，窦昭一个妇道人家，就算是有这样歹毒的心思，也不可能和他叫板。窦昭笑而不答，离开了书房。宋宜春更加肯定这是宋墨的意思。不过窦氏从头到尾这么镇定从容，也不是个吃素的，说不定他也从中帮着宋墨出了不少主意呢。想到这里，他心中一惊。宋墨纵然心毒手辣，可到底是他儿子，不敢把他怎样。窦氏可是个外人，宋墨又和他十分的恩爱，他要是使起坏来，宋宜春不由抚额，在屋里打起转来。窦氏为什么会这么恨宋汉？
除了宋汉让他吃了个大亏，恐怕还与他宠信宋汉，窦氏顾虑自己会把爵位传给宋汉也有一定的关系。如果宋默有了庶子，而庶子又比窦昭生的儿子更聪明伶俐、健康活泼，讨宋默欢心，窦氏肯定也会对付宋默吧。当年李挑娘怀孕，蒋氏不就是因为担心李挑娘生下儿子会宋默不利，才会睁只眼闭只眼地任他父亲处置李挑娘的吗？想到这里，宋宜春的心情突然大好。现在虽然看不出来，可宋默还没有籍贯，他自己也有几十年好活，以后的事谁又说得准呢？他不禁呵呵地笑了几声，骤然觉得宋汉在他的心里好像也没有那么重要了。一至堂，窦昭正坐在临窗的大炕上打烙子，他不时抬头望一眼抱着圆根写大字的宋默。宋默被他看得写不下去了，抬头道：“怎么了？”窦昭道：“你这个时候就告诉圆根认字，会不会太早了些？不过是先让他胡乱认识认识。”宋默笑道：“这可是岳父教我的说窦家的孩子从会说话起就开始认字，等到启蒙的时候比别的孩子读书都快，让我别只顾着公事，耽搁了孩子的功课。”窦昭不由失笑。宋默就摸了摸圆根的乌发，道：“我们圆根虽然不用考进士，可多读点书总是好的。”这点窦昭倒赞成。他一抬头，看见圆根不知道什么时候把墨条抓在了手里，正学着刚才宋默磨墨的样子，在砚台上使劲的乱画，墨汁溅的到处都是，不仅把宋默刚写的福字给溅上了，他手上和衣服上也到处都是。圆根，他忙下炕，夺了圆根手里的墨条。圆根仰了小脸，不解地望着窦昭，表情显得有些怯生生的。窦昭暗暗后悔，忙柔声道：“这个可不是玩的，你看你手都没了。”圆根看着自己的小手，好像感觉很有趣似的，咯咯的笑。宋默看着也笑了起来，劝着窦昭：“没事，孩子还小，等大些了就知道了。”他说着亲了亲圆根，一点脾气也没有，喊着小丫鬟打水进来帮圆根净手换衣服。圆根突发奇想的把手按在了宣纸上，宣纸上出现几个手指印儿。他想了想，突然转身把手按在了宋默的胸前。宋默穿着剑灰蓝色杭绸衣服，圆根的手一挨着他的衣裳，墨痕就迅速的进了进去，非常的显眼。窦昭愕然，圆根却有些得意洋洋望着宋默，道：“小鸡的脚。”窦昭和宋默俩口子的目光都落在了那几个小点点上，看不出几个墨点子与小鸡的脚有什么相似之处。圆根伸着小指头又在宋默的胸前点了几点，道：“小鸡在走路。”宋默看着那如延伸到远处的小墨点，顿时激动起来，对窦昭道：“你别说，还真像是小鸡走过的脚印。”窦昭可看不出来，笑了一会，帮父子俩人换了衣裳。圆根还要写字，窦昭看着天色已晚，哄着他去睡觉，明天在太阳下面写字看得清楚。宋默也哄他：“明天爹爹早点回来。”圆根在宋默怀里撒了会娇，这才跟着乳娘回了房。宋默好整以暇地坐在太师椅上，笑道：“说吧，什么事？自己表现得这么明显吗？”窦昭讪然地笑。宋默笑道：“你每次有正经事跟我说的时候，表情就特别的严肃，还有这回事？”窦昭瞪大了眼睛。宋默笑着把他拉在自己怀里坐下，打趣道：“快说是什么事，不然我去睡了。”窦昭哈哈地笑，把苗安素怎么来找他又怎么和陈先生，怎么去找宋宜春的事151时都告诉了宋默。宋默越听表情肃穆，待窦昭说完，他脸上已是一片寒光。窦昭不免心里有些打鼓，迟疑道：“你是不是觉得我做得太过分了？就算这样，他也不后悔。”“不是。”宋默冷冷地摇头道：“这本是我的事。”他说着转过头来，目不转睛地盯着他的眼睛：“寿姑，以后有这种事，你让我出面，别坏事了你的名声。”可他出面却会坏了他的名声。不知道为什么，窦昭杀那间泪盈于睫。宋宜春比宋默和窦昭想象的更翻脸无情，更无耻。宋默考虑了一天，准备第二天再去跟宋宜春说宋汉的事。谁知道次日早上他去湘西院的时候，宋宜春已经进了宫。国公爷一个人去的吗？宋默不由得皱眉，陶先生已经定下了启程的时间吗？接待他的是英国公府的大总管黄清。他恭敬地道：“国公爷身边有曾武服侍，陶先生过完了中秋节就会启程。”宋默点了点头，回了一至堂，对窦昭道：“天气渐渐凉爽起来，趁着天气好，你月份还轻，我们带着圆根去探望老安人吧。”他非常佩服祖母的镇定沉重，对老人家多了几分敬重。窦昭奇道：“是不是国公爷不愿意进宫去说宋汉的事？”“不是。”宋默面无表情的道：“父亲一早就进宫去了。”
他说不出心里是什么感觉，总之有点不想见到宋宜春。窦昭却隐隐有点明白，作为父亲，宋宜春不管是对宋墨还是宋汉都没有舔犊之情，宋墨从内心深处对他感觉到失望。他也孩子的笑声，祖母的慈爱能让宋墨感受到一丝的温暖。窦昭高声的吩咐若彤，丫鬟小厮欢快地收拾着东西，元根跑出跑进，家里一派温馨热闹的气氛。宋墨的表情渐渐舒缓起来，窦昭松了口气，笑着和宋墨、元根一起回了嗣后胡同。季令则也在，他亲手帮祖母做了7、8套秋裳。见今天天气很好，就带着丫鬟过来探望祖母。窦昭他们去的时候，他正在帮祖母洗头发。祖母非常的高兴，脸上的笑就没停过。宋墨悄悄地打趣他，看你失宠了吧。窦昭乐得有人如此照顾祖母，哼道，我是姑奶奶，怎么能和嫂子们一样？姑奶奶回娘家是客，嫂子却是媳妇，孝顺公婆是她的责任。宋墨呵呵地笑。元根跑过去道，曾祖母，曾祖母，我帮你捏肩膀。哎呦！祖母喜不自禁道，我们元根还知道帮人捏肩膀。季令则温柔地笑，端了个痦子放在祖母的身后，又扶着元根站在上面。元根就用小手捶着祖母的背，道，我爹就跟我娘捏肩膀，他们捏肩膀的时候还把我赶了出去。众人一愣，望着脸涨得通红的宋墨，想笑又不敢笑，都低下头去，憋得不行。这是怎么了？窦世英听说宋墨俩口子带着元根来了嗣后胡同，也带着窦德昌过来了，他进门见就看见大家个个都像喉咙被掐往了似，不禁奇道，我不是不错过了什么？没错过，没错过。祖母抿了嘴笑道，你不是说今天有事要出去吗？怎么又过来了？用过早膳了没有？红姑今天做了红薯粥，要不要添点？窦世英不明所以，只好顺着祖母的话道，我已经用过了。听说燕堂过来，就过来看看，等会再出去。又对宋墨道，徐志记去了工部任右给事中，今天他请吃饭。宋墨忙道，岳父和徐志记很熟吗？我在工部有些事做，你看什么时候合适，把这个徐志记介绍给我认识认识。好啊。窦世英笑道，要不你今天就跟我一起过去喝酒吧，他这个还是很好说话的。今天我就不去了，今天我陪老安人说说话。宋墨把窦世英拉依了旁边的厢房说话。窦德昌摸了摸脑袋，满目的困惑，到底发生了什么事？怎么燕堂看上去显得有些不自在啊？真没什么。季令则瞥了低头喝茶的窦昭一眼，决定回家后把这件事悄悄地讲给窦德昌听，让丈夫也分享一下窦昭和宋墨的笑话。他见祖母示意元根不要再捶了，就笑着上前抱了元根，道，我们元根最乖不过，祖母已经捶好了，你也累了，让你舅舅带你玩去。祖母则抓了一把糖圆根，笑着叮嘱他，玩一会了就到祖母屋里来，祖母还有很多好吃的。元根笑眯眯的点头，窦德昌把他顶在肩膀上去了后面的园子。季令则拐了拐窦昭，笑道，上次你穿的那件红色的裙子很漂亮，是谁的手艺？我也想做一条过中秋节。窦昭见他一本正经的，眼中却闪烁着戏谑之色，顿时羞红了脸，道，你这在这里给我睁眼说瞎话吧。季令则再也忍不住，大笑了起来。窦昭恼羞成怒，板了脸，不理季令则。这孩子，祖母嗔道，你们夫妻和美是好事，你恼什么恼？说的窦昭一张脸朝霞似的。季令则揽了窦昭的肩膀，笑吟吟地道，好了好了，别生气了，我带了新做的桂花蜜过来，我们去煲汤圆去。窦昭失笑，觉得自己刚才有点执拗，差点就让季令则下不了台，还好季令则心胸比较宽广，没把这些事放在心上。他赧然的季令则去了厨房。待他们晚上回到家，严朝清竟然在英国公府的大门口等他们。宋墨和窦昭都暗暗惊讶。严朝清苦笑着迎了上来，道，国公爷午出就回来了，每隔半个时辰就让人过来问您回来了没有。宋墨出门之前曾交代严朝辽，除非是宫里的事，不然一律推说不知道他去了哪里。窦昭和宋墨闻言不由对视了一眼。宋墨低声道，你先带孩子回去，我去看看他有什么事。窦昭嗯了一声。回了仪志堂，刚刚洗漱一番，陈曲水求见我，发现国公爷从宫里回来之后，就派了人去宋家几位爷那里。他猜测到，说不定他决定开祠堂了。这么快吗？事情拖了好几年，就这样解决了。窦昭反而有种不真实的感觉。过了大约半个时辰，宋墨回来了。他表情看不出喜怒，却也不像平常那样的安静从容，反而显得怪异。窦昭忙道，国公爷找你事。他决定明天一早就开祠堂。
宋墨道，声音里透着浓浓的疲惫，把宋汉遂出英国公府。陈曲水见状，朝着窦昭使了个眼色，悄然地退了下去。窦昭轻轻地搂了他的腰，长长地叹了口气。宋墨落寞地道，他要我的死，对宋汉也没有手下留情，母亲他就更没有放在心上了。我真想挖开他的心，看看是红的还是黑的。这也是他上一世的愤怒吧。窦昭把脸贴在了他的背上，柔声地道，我只知道宋彦堂是这个世上待我最好的人了。宋墨笑了笑，转身把窦昭抱在了怀里。有丫鬟小厮小声嬉笑着将屋檐下的灯笼点燃，还有元哥在抄手游廊上咚咚乱跑的脚步声。乳娘焦急呼喊声，厨房婆子来问若彤等人要不要做夜宵的青鱼，交织在一起，有些喧哗，却充满勃勃生机，让宋墨的心一下子填得满满的。他笑着松开了窦昭，牵着他的手道，走，我们去看小厮们点灯去。灯点起来，一片通明，让他的心都跟着暖起来。窦昭微微的笑，随着宋墨出了厅堂。当天晚上，宋墨不仅让人去田庄里接了苗安素，还把苗家伯父、苗父和苗安平都接了过来。宋汉不孝，父亲已禀明皇上，要将他遂出家门。他在小书房里见了苗家的人，苗氏却没有错。我的意思是先让苗氏和宋汉和离，然后宋家再开祠堂。苗家的人满脸错愕，其后面面相觑。好一会，苗伯父才咳了一声，道，那我们家六姑奶奶以后的日常嚼用。苗安平却打了个寒战。他平时虽然不做好事，可也没有大恶，交往的人中也没有动辄要人性命的。被人毒打的时候，他当时不明白，事后怎么也看出了点蛛丝马迹，这才知道苗家和宋家有多远的距离。人家说杀人就杀人，杀完了什么事也没有。他要是打了个良家子，立刻会被人告到衙门里去，吃官司罚钱，一点通融的地方都没有。伯父，他忙道，您这是说什么话？二爷被遂出家门，世子爷事先还特意找了我们来商量六姑奶奶和离的事，六姑奶奶日后的生活，世子爷又怎么会考虑不到？我们只管听世子爷的就是了，不会有错的。苗父不由狠狠地瞪了儿子一眼。他刚被和离的事给镇住了，但一回过神来，心里就算盘着怎么从宋家弄点银子花花，一旦女儿和宋家没有了关系，可就再也别想捞到什么好处了。苗安平却不想父亲坏了自己的事，一面原封不动地瞪了回去，一面道，是子爷，我们全听您的。我伯父和父亲年纪都大了，又怜惜六姑奶奶以后没有个依靠，不免说话会不中听。世子爷千万可别放在心上。被打了一顿，懂事多了。宋墨在心里暗忖，索性不理苗伯父和苗父，对苗安平道，宋汉名下的产业都归苗氏所有，以后男婚女嫁各不相干，你们看如何？苗家的人还以为宋家最多拿个100、1000把两银子打发了苗氏，听着不由大喜，忙不迭地答应了。宋墨将几人安排在4条胡同住下，去了窦昭那里。窦昭对栖霞道，国公爷非要开祠堂不可，只好让你过来一趟。好在没有外人，你也要怕。栖霞满脸是泪，却不敢哭出声来。他跪下来给窦昭磕头，任苗安素怎么拉也不起来。夫人，多谢您让我作证，我做梦都想看看二爷知道自己众叛亲离的表情。窦昭听着暗暗叹气，做人做到宋汉这个份上，也算是一种悲哀了。他说给宋墨听。宋墨冷笑道，他这是咎由自取，怨得了谁？如果当初他把母亲的事告诉我，我又何至于这样的对付他？不，就算他一时害怕，不敢说出母亲的事来，我和父亲反目后，他看到我占了上风之后再告诉我，我也不会追究他。偏偏他却只拿了只言片语来误导我，被我发现我之后还诸多狡辩，你敢说他没有一点小心思？只怕是主意良多。窦昭苦笑。宋墨长长的吁了口气，温声道，我们别说他了，说起他我什么心情都没有了。我已跟顺天府的黄大人说好了，明天一早父亲就可以和苗家的人去办手续了。等开了祠堂，宋汉立刻给我滚出去。滚出去之后呢？窦昭看着宋墨冰霜似的面孔，很聪明的没有问下去，由着宋墨扶着他上床歇了。或许是心里的一块大石头落了地，窦昭睡得格外香甜。等他睁开眼睛的时间，已是日上3竿，宋墨也不在了身边。他不由嗔怒，你们怎么不把我叫醒？苗若素和栖霞等暂时住一治堂，今天还要开祠堂了。当值的是若珠。他笑道，不是我们不想把您叫醒，是世子爷说您这几天操劳了，让我们别把您吵醒了。又道，国公爷和苗家的人去了顺天府还没有回来，二太太用了早膳就去了栖霞姑娘的房子，两人在湖边一面说话一面散步，已经走了1个早上了。两人想必都有很多的感慨。
窦昭由若珠服侍着用了早膳，又去看了看在后院和小丫鬟玩跷跷板圆歌，这才去了后花园。远远的，苗若素就看见了窦昭，她低声和七霞说了几句话，七霞朝这边望了望，和苗若素一起走了过来。窦昭问他们俩人：“你们以后有什么打算？”宋家的人虽然不多，可他们一个是宋汉的妻子，一个是宋汉的仆妇，竟然在祠堂上指证宋汉，名声也完了。他希望能尽力的给他们保护苗安素孝道。昨天晚上我哥哥身边的小厮来找过我，把世子爷的话都告诉我，能这样离开英国公府，已是我天大的福分，其他的也不敢强求了。又打趣道，从前我什么都没有，还嫁进了英国公府，现在我有田有房的，还有世子爷和夫人的庇护，难道过得还不得从前不曾？他倒很乐观。七霞则想继续回真定的崔家庄生活。13爷对庄子里的人说，我丈夫是因为护卫表小姐去世的，大家都对我非常的照顾，我也习惯了那里的日出而作日落而息。不仅如此，大家从来没有因为他的寡妇身份而瞧不起他，几位年长的妇人还常常劝他再找一个。而且村头杜寡妇家那个做货郎的儿子，每次走村串户回来，都给他带些色彩鲜亮的丝线。这次听说夫人要他回府，他还以为他不回来了，跟在他的马车后面，一直把他送出了真定县。想到这些，他脸色微热，飞快地朝窦昭缩了一眼，见窦昭正和苗若素说话，并没有注意到他的异样，他吁了口气，悬着的心这才落了定。武姨跑过来找他们，夫人、二太太、七霞姑娘，几位老爷和舅老爷都来了，世子爷请你们过去，好戏要开锣了。窦昭笑着由武姨带着去了祠堂。宋家的几位老爷和陆家的几位舅老爷坐在祠堂的大厅，他们这些女眷则在大厅旁边耳边等着。不一会，宋宜春和宋墨一前一后的进了祠堂，众人都站起来和宋宜春、宋墨寒暄。宋墨态度温和，宋宜春却像谁欠他3000两银子不准备还了似的，板着和脸和众人点了点头，就坐在了中堂的太师座上，道：“我叫大家来的意思，先前也跟大家说了。”他说着，目光在陆家的人身上扫了扫，今天请诸位来，是请大家做个证人，以后有人问起来，也知道宋汉从此以后不再是宋家的子孙了。然后他目光一沉，喝道：“把宋汉带上来。”宋汉快要疯了。窦昭把他关在柴房，好吃好喝的服侍着，却没有一个人和他说句话，既没有宋宜春的呵斥，也没有宋墨的质问，大家好像忘了有他这个人似的。他就是想为自己申辩几句，也没有人听。他不知道接下来等候自己的将会是什么。一会儿想下一刻柴房的门会不会吱呀一声的响，父亲阴沉着脸站在门口，冷冷地朝着他说：“随我来。”而宋墨却只能忍气吞声地看着他跟着父亲离开。一会儿又想柴房的门会不会被人踹开，他像死狗似的被人拖了出去。那些人一面毫不留情地任地上的砾石划破了他的衣裳，一面狰狞地道着：“今天您可吃好喝好了，下顿您就得去阎罗殿里用膳了的话。”所以当夏脸带着几个婆子拿着端着热水拿着衣裳走进来的时候，他扑通一下跪在了夏脸的面前，抱着夏脸的大腿就哭了起来：“不是我干的，那件事真的不是我干的，我是冤枉的，你让我见我哥一面，只见一面。”当他看见夏脸不为所动，面上带了些许的讥讽时，忙改口道：“求你给我爹爹带句话，我不会亏待你的，你也知道我爹爹很喜欢我的，如果让他知道是谁害了我，他虽然不能把害我的人怎样，可收拾那些下手的人却是轻而易举的事，这是我们家的家事，你就不要插手了。自古以为卷入了夺嫡之事的臣子都没有好下场，你们也是一样。难怪大家都说二爷和世子爷不是一个母亲生的。世子爷那么坚忍刚毅的，怎么会有这样的一个胞兄？”夏脸强忍着，才没有一脚把宋汉踢到一旁去。二爷误会了。他依礼恭敬地道：“是国公爷要见二爷，世子爷这才命我带人过来服侍二爷梳洗的。”你说什么？宋汉又惊又喜道：“我爹要见我。”是啊。夏脸不禁嘴角微翘，露出个笑容来：“二爷还是快点收拾妥当了，随我去见国公爷，也免得大家等着着急。”如九死一生中看到脱困希望。宋汉连声说着好，好，好。夏脸扶都懒得扶宋汉一下，扒开宋汉的手，径直走了出去。几个婆子笑盈盈地上前扶他脱梳头更衣。宋汉满心欢喜，也顾不得几个婆子是他不熟的生面孔，道：“几位妈妈从前都在哪里当差？可知道我爹爹现在哪里等我？我哥哥可否和我爹爹在一起？”几个婆子只笑不说话，手脚非常的利落，一看就是惯服侍人的。宋汉也知道家里的规矩严，不再多问，随着那几个婆子好生捯饬一番，走出了柴房。外面的天空碧蓝，像被水洗过一样，让人看着就有种舒畅的感觉。
他深深地吸了口气，却看见夏脸身边跟了7、8个5大3粗的护卫。宋汉的笑容一下子凝结在了脸上，夏脸却像没有看见似的，笑着：“二爷，请跟我来。”转身朝着西厢院的方向去。宋汉的脸上重新有了笑意，对簇拥着他的护卫也没有刚才那么排斥了。他们转过正厅，继续往前走，上了一条两旁植满了柏树的青石板甬道。宋汉一下子停住了脚步，露出几分惊恐：“我们这是要去哪里？”“去祠堂。”夏脸不以为意地笑道：“国公爷和世子爷都在那里等着二爷呢。”“等我？”宋汉目光游离地打量着四周，“等我做什么？”好像是有话要说的样子。夏脸道：“至于具体是什么事，小的就不知道了。”宋汉有些犹豫。夏脸笑道：“二爷，这里离祠堂不过10来丈远，有什么事，你见了国公爷问一声，不就知道了吗？惹是因此而去晚了惹恼的国公爷，反而不好。”他的语气十分温和，还带着些许劝慰味道，让宋汉安心不少。而且他被护卫簇拥在中间，就算是想跑，也得能行才是啊。宋汉随着夏脸去了祠堂。他一进门就看见了面色阴郁的宋宜春和神色漠然陆家的大爷陆晨。再看宋墨竟然坐在陆晨的下手，宋汉心里咯噔一下，找他说事，不去书房却来祠堂，而且还叫了陆家的人来。他忙朝宋宜春的下手望去，宋茂春等或低头喝茶，或连茧独坐，没有一个人和他打招呼的。他的脸色顿时变得煞白。不，宋汉朝后退：“我没有和辽王勾结，是父亲让我去香山别院的，我什么也不知道。事到如今，这个孽还胡说八道，难怪窦氏说只能先发制人的将他遂出家门了。”宋宜春气不打一处来，狠狠地瞪了站在旁边的曾武一眼。曾武一个机灵，忙上前就捂住了宋汉的嘴：“二爷，这可是宋家祠堂，您可不能信口开河，不然宋家的列祖列宗会不高兴的。”宋钦看着只皱眉，不管宋汉犯了什么错，曾武一个家仆怎么能这样对待宋汉？他嘴角微翕，正想斥训曾武几句，谁知道弟弟宋钦却拉了拉他的衣袖，悄声在他耳边道：“别管，小心引火上身。”宋钦心中还有些犹豫，几个粗壮的仆人已上前手脚麻利的将一块帕子塞到了宋汉的嘴里，把他按到了地上。宋宜春看着神色微缓，然后脸色一板，沉声喝道：“宋汉，你可知错？”宋汉目眦欲裂，拼命地挣扎着，嘴里不时地发出一阵呜呜的声音，望着宋宜春薄，目光中充满愤恨与不甘。宋宜春心中一颤，脑海中突然浮现出蒋氏死前的情景，他顿时感觉到很不自在，轻轻地咳了一声，这才高声道：“让苗氏和那个丫鬟进来。”曾武忙上前撩了旁边耳房的帘子，苗安素和七霞走了进来。宋汉惊骇地望着七霞，七霞却视若无睹地跟在苗安素身后走到了大厅的正中，屈膝给在座的各位老爷少爷行了个礼。宋宜春道：“苗氏，我来问你，辽王来家里做客的时候都发生了些什么？”宋茂春等人恍然大悟，原来如此。宋汉并不是因为和庶母有染才开祠堂的，而是因他和辽王勾结在了一起。如果辽王失败，他若是不被除戒，等皇上知道了，那英国公府可就糟了。他们没有了依靠不说，说不定还会像定国公府那样被连累着流放抄家。宋汉必遂出家门。在苗氏娓娓的说话声中，宋茂春等人已交换了一个眼神，做出了决定。宋钦则是又羞又愧，枉自己还是大哥，竟然会质疑二伯父处事不公，看来自己还不如弟弟宋铎。他不由朝宋铎望去，宋铎正认真地听着苗安素讲叙着当天的事，实际上七霞曾经提醒过奴家，只怪奴家迟钝，根本没有往这上面想，这才让二爷越走越远，最后酿成了大错。说来说去都是奴家的错，还请公公责罚。他说着跪了下去。宋宜春对他的说话很满意，微微颔首望向了七霞。七霞扑通一声跪在了苗安素的身边，低声道：“奴婢自从拨到了二爷屋子里，就一直近身服侍着二爷。二爷待国公爷屋里的姐姐们都很亲厚，先前奴婢也没有放在心上。后来二爷在成亲，杜若却没由得不高兴起来，二爷也有事没事就往杜若身边凑，奴婢就瞧着不对劲，只是那时候家里都忙着二爷的婚事，奴婢也没有特别的留意。”宋宜春听得不由牙痛，什么叫二爷待国公爷屋里的姐姐们都很亲厚？难道他屋里的人都和宋汉眉来眼去不成？这个窦氏是怎么告诉这丫鬟说话的？怎么让他胡说八道啊？宋宜春觉得喉咙仿佛有根羽毛骚似的，又轻轻地咳了一声，道：“好了，大家都知道是怎么一回事了，你就不用多说了。这可真是拔出萝卜还带着泥呀。
知道的是七侠说话不中听，这不知道的还以为宋宜春绿云盖顶呢。宋茂春差点就笑出声来，他忙低下头去佯装喝茶，这才把笑意强忍了下来。陆晨和陆石两兄弟却目露讥讽，不怪长公主看好宋墨，宋宜春连个栽赃陷害都弄不好，英国公府指望他，只怕是没几年好日子可过了。兄弟俩也低下头去喝茶，被按在大厅中间的宋汉满心悲愤，怎么会这样？他们怎么能这样的陷害自己？和庶母通奸，他们真想得出来。杜若身边也是有小丫鬟服侍的，西厢院人来人往，他又从来都不曾出过院子，自己如果和杜若有染，怎能瞒得过满院的丫鬟婆子、小厮媳妇子？他们甚至连个合理编排也懒去想吗？宋汉朝宋家的人望去，宋家的人个个面无表情，好像已经被这件事给害住了似的。他朝陆家的人望去，陆家的人个个神色肃穆，好像听到了天底下最让人不齿的事。宋汉很想笑，原来这就是欲加之罪啊。他睁大了眼瞪着宋墨，宋墨神色平静，风轻云淡的如在看戏，终于把自己踩在了脚下。他此时心里一定很高兴吧。他想到了那个夏日的早晨，阳光照在他雪白的杭绸衣服上，纤尘不染。李大胜把他顶在肩膀上，另一个护卫则站在街上帮他去拦卖香瓜。有个年轻的妇人突然冒了出来，笑盈盈地对他道：“你是英国公二爷吧？奴家是你的亲生母亲。”他的世界从此就像被人泼了瓶墨汁似的。他曾想过杀死李挑娘，可母亲待他如珍似宝，他一离开母亲的视线，母亲就会四处找他，让他没有机会下手。他也曾想过娶个蒋家的姑娘，这样他就是蒋家的女婿了。常说得好，一个女婿半个儿，他就能名正言顺地做母亲的儿子了。可还没有等他长大，蒋家就被抄了家。他也曾想过永远地做宋墨听话乖巧的弟弟，可母亲去世了。宋宜春怕宋墨知道真相后找他算账，想除掉宋墨，结果不仅没有成功，反而让宋墨怀疑起母亲的死因来。他实际就想做母亲的好儿子的，他实际上是想做宋墨的好弟弟的。可老天爷却不给他这个机会，让宋宜春把事情全都弄砸了。宋汉气的大叫，赤红的眼睛，宋宜春，宋宜春，全都是他。要不是他，自己怎么会和辽王认识，又怎么会生出结交辽王的念头？要不是他，自己怎么会去陷害宋墨，结果反被宋墨利用？要不是他，自己怎么会以身试险，带了辽王的人去捉拿窦昭们，最终被宋墨捉住了把柄？他弄出那么多的事，他不仅不帮自己，现在还开了祠堂，要把自己赶出宋家，要让自己身败名裂，让自己无处可去，置自己于死地。宋汉瞪着宋宜春，宋宜春正义正辞严地数落着自己的种种不是，他心里砰的一声烧起了一把火。宋汉朝着宋宜春嘶吼着，可惜那些嘶吼声都变成了滴滴呜咽。宋汉拼命地挣扎着，钳制他的力量陡然间消失，他竟然从那些人手里挣脱出来，跌跌撞撞地朝前冲过去，摔在了地上。屋里的人都被这变故吓了一大跳，苗安素和七侠更是只叫着躲到了宋墨的身后。按着宋汉的人也被眼前的情景惊呆了，他不知道怎么胳膊肘那里一麻，手就使不上劲了。国公爷，他惶恐地想向宋宜春解释，可手又像什么事都没有的恢复自如，他只好把满腔的困惑压在心底，大步上前去捉宋汉。宋汉却像猛虎出闸，神色狰狞地朝宋宜春扑过去。宋宜春骇然，吓得一时没有了主张，就这样眼睁睁地看着宋汉扑过来，掐住了自己的脖子。我让你胡说八道，我让你颠倒黑白。宋汉目光发直，喃喃地道。宋墨嘴角微翘，露出一个冷笑，狗咬狗，一嘴毛，关自己什么事？陆家的人在旁边看热闹，宋茂春倒是想上前去将两人拉开，但看见宋墨和陆家的人都没有动，他踌躇了片刻，别过脸去。宋逢春和宋同春向来以宋茂春马首是瞻，也都跟着稳稳当当地坐着。宋钦等人是小字辈，还轮不到他们说话，只有看着的份。曾武早不知道溜到哪里去了，满屋的人就这样惊怔怔地看宋汉把宋宜春掐得脸色发紫，伸出舌头来。还是之前按着宋汉的几个护卫看着，再不管要出人命来，硬着头发去拉架。谁知道看上去还有几分瘦弱的宋汉，此刻却力大如牛，任他们怎么拉也拉不开。有个护卫就去掰宋汉的手指头，宋汉吃痛，松开了一只手，几个护卫松了口气，宋汉却红了眼，张口咬在了宋宜春的喉咙上。宋宜春哎呀一声，痛得脸色煞白，二爷快松口。几个护卫急得转着他团团转，有的去拉宋汉的人，有的去拍打宋汉的头，
还有的搔着宋汉的痒痒，可宋汉都像疯了似的，咬着宋宜春的喉咙不放，血从宋汉的嘴角流下来，滴了宋汉的衣襟上。陆晨这才神色微变，和堂弟陆石对视了一眼，站起身来大喝着住口。宋汉，你还不松口？难道想弑父不曾？宋汉置若罔闻，眼神像野兽似凶狠。宋茂春等人心中一颤，感觉到事情好像脱离了正常。兄弟三个交换了一个眼神，由宋茂春提着个茶壶狠狠地砸在了宋汉的脑袋上。宋汉眼睛发直，不一会轻轻地瘫在了地上。宋宜春捂着喉咙，已经不能说话，血从他指头不停地涌出来。二叔父，二叔父！宋清哭着用自己衣摆堵着宋宜春的喉咙。宋茂春脸色发白地大声喝着，还不快去请大夫！陆晨兄弟也肃然走了过去，屋里乱成了一团，只有宋墨神色冷漠地坐在一旁，身后是抖个不停的苗安素和七侠。谁也无心理会宋汉。血慢慢地从宋汉的头部阴出来，在青石板呈现乌黑的一块。英国公府的大总管黄清领着一大群仆妇冲了进来，又能下门板，又嚷着大夫什么时候来，手忙脚乱地把宋宜春朝外抬。宋宜春痛苦地捂着喉咙，被抬起来的那一瞬间，他眼角的余光看见了静静地站在那里寡淡地注视着这一世的宋墨。他莫名地想起了15年前，自己被广恩伯骗，蒋氏挺着个大肚子，不是安分守以地家里安胎，却跑去找蒋梅孙。蒋梅孙不仅没有帮自己，反而把这件事给捅到父亲那里，蒋氏还装模作样的给他求情，害得他又被父亲骂了一顿，还被剥夺了管家的权利。李挑娘在蒋氏之前怀了身孕，这恐怕是天之骄女的蒋惠孙生平所受的唯一羞辱。一想到这些，宋宜春就觉得自己热血沸腾，想见到李挑娘，连李挑娘的卑鄙无耻都变得让人赏心悦目起来。特别是他当看到李挑娘也挺着个大肚子，基奥低低地求他，这可是您的骨血，您总不能让他就这样流落在外面的时候，狸猫换太子的戏码立刻浮现在他的脑海里，而且还越演越烈。如果蒋氏知道自己辛辛苦苦养大的孩子是李挑娘生的，他会怎样呢？这念头一起就没有办法收场。他在蒋氏面前做低伏鞋，战战兢兢地安排着稳婆、医婆。父亲不仅没有怀疑，反而纷纷欣慰他长大了，懂事了。他第一次觉得有些也未必就像他想象的那样艰辛，就像老天爷都看不下去了似的，站在他这一边。蒋氏生产的时候难产了，李挑娘也顺利地催生下了孩子，而且蒋氏生的是个女儿，李挑娘生的是个儿子。神不知鬼不觉，他将2个孩子换了过来。或者是母子连心，蒋氏抱着宋汉的时候，眉宇间总会时不时地浮现出些许的困顿。他看着不由得胆战心惊，索性亲自照顾那孩子。蒋氏定下心来，一心一意地照顾着宋汉，甚至比宋墨花费了更多的精力。每看到那场景的时候，他心里就有种异样的冲动，盼着宋汉快点长大，盼着宋汉比宋墨更乖巧听话，更懂事聪慧，甚至盼着蒋家也能像培养宋墨那样全身心地培养宋汉。等到真相被揭露的时候，事情一定很好玩。他怀着这样的心情，一直等到了蒋氏因蒋梅孙的事情病倒了，然后他悄悄放了砒霜在他的汤药里，并在他最后的日子里把真相告诉了他。他想他这一辈子都不会忘记蒋氏那震惊的面孔，那也是他生平第一次看见蒋氏的震惊。他同样忘不了他看见蒋氏震惊的面孔时那扬眉吐气的感觉。可蒋氏被气得吐血还不死，他只好用被子捂住了他的脸。蒋氏用力地蹬着被褥，他的力气可真大呀，床单都被他蹬烂了。他当时还骂他来着，还说他会遭报应的。想到这里，宋宜春原来有些麻木的喉咙又开始火辣辣的痛，好像宋汉还咬着他的喉咙似的，像毒蛇的牙齿死死地扎进了他的肉里。宋汉这个上不了台面的贱种，还就真如蒋氏所料的那样，竟然反噬自己。宋宜春气得手指抖，想高声喊着把宋汉乱棍打死，却怎么也发不出一点声响，反而胸闷气短，差点透不过气来。宋茂春见状忙道：“你千万别乱动，小心撕裂了伤口，大夫马上就来了。”宋宜春还是不甘心，想朝着宋汉倒地的方向望去，只可惜他刚刚抬了个头就没有力气，又无力地倒了下去。宋同春忙用力地按住了他的伤口，一行人急匆匆地去了湘西院。大厅顿时冷清下来。陆晨望了眼昏迷不醒的宋汉，道：“怎么办？如果只是想让他死，多的是办法，又何必留他到今天？”宋墨道：“也抬到西厢院去，让大夫治好了就给我滚蛋。”陆石点头道：“我还得你一时气愤会不管宋汉呢，有些事大面上过去了就站住了理，等这件事过去了，多的是机会。”陆晨笑道：“燕堂心里不比你清楚，你就少说2句吧。”陆石呵呵的笑。大厅的气氛一缓，
宋默吩咐下脸把宋汉抬去了西厢院，这才让丫鬟去请了窦昭出来拜见陆家的2位舅老爷。陆晨和陆石连声不敢。窦昭就对宋默笑道：“您看那族谱上是不是请2位舅老爷留个字，也免得再劳动2位舅老爷跑一趟。”宋汉除籍的事还只进行了一半，最重要的力气还没有完成了。陆晨和陆石这才反应过来，纷纷道：“这是应该的。”在早已写好的契书证人上签了名字，按了手印。宋默留了2位陆老爷用饭，2位陆老爷都觉得不必了。家里出了这种事，你哪有心情陪我们吃饭？还是去西厢院，要紧以后有了空闲，我们再聚聚。宋默心中虽然没有一丝伤感，可现在的确有点不合适，他没有强求，和窦昭一起送了2位舅老爷出门。窦昭提醒宋默，还有位证人是大伯父。我知道了。宋默低声道，我去趟西厢院，你送苗氏和栖霞离开京都，免得把他们2个牵扯进去。苗安素和宋汉已由双方的父亲立下了和离的契书，苗安素已经不是宋家的媳妇，此时不走，更待何时？窦昭把宋默的意思转达给了苗安素。苗安素没想到自己这么简单就和宋汉和离了，他拉着窦昭不停地问：“是真的吗？”窦昭道：“宋家的那份契书在国公爷手里，国公爷出了事，一时间也不知道放到什么地方去，你那份在令尊手中，你若是不相信，可以让令尊给你看看。”又想到苗家的贪婪，苗安素和离之后，宋汉名下的产业都归了苗安素。他又道：“顺天府那边也有存档的，要不你去让顺天府的人再给你写一份也行。”苗安素连连点头，眼角忍不住红了起来。出了英国公府，先去了趟顺天府，借着英国公府的名头，让牙须重新给他写了份和离书，藏在了怀里。随后去镖局雇了几个护卫，这才回了4条胡同。栖霞则大大方方地接过了窦昭送给他的一套银头面，恭恭敬敬地给窦昭磕了3个头，由陈晓峰亲自护送去了真定。窦昭不由长长的吁了口气，派人去打听西厢院的情景。若珠回来告诉他，御医院来了2个大夫，也只敢用鸡皮贴在伤口上，然后开了些金创药外用，说国公爷能不能挺得过来，就看今天晚上了。倒是二爷，不过是头上破了个大口子，失血过多，开些益气补血的方子就行了。他说着，语气微顿，又道：“听说二爷醒过来了，就乱嚷嚷，连国公爷都骂上了。旁边服侍的吓得不得了，只好用帕子堵了二爷的嘴。他不嚷嚷才怪。”被自己视为靠山的父亲出卖抛弃，对于宋汉这种自视甚高的人来说，这才是致死的打击吧。不过宋汉可真是命大，但他要是真的死在了祠堂里，那也太便宜他了。窦昭冷笑。晚上宋默没有回来，却让人把宋汉的除籍文书交给了他。窦昭看着上面宋茂春和宋逢春的名字，暗暗松了口气。第二天一大早就派人送去了顺天府利契。顺天府的护防胥吏见到契书大惊失色，抬头看见严朝清身边的同知，立刻低下了头，忙盖了顺天府的大印。但等到同知陪着严朝清一出护房，他就立刻窜到了立房，小声的和立房的人道：“刚才英国公府的一个幕僚由同知大人陪着，还给宋家二爷宋汉办除籍书，你知道是为什么吗？”立房的人还是第一次听到这个消息，立马兴奋地道：“你快仔细说说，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等到严朝清从黄大人那里道谢出来，就看见立房里拥了一堆的人，在那里说着宋汉的事。那同知涨得满脸通红。宋汉大逆不道，怎么能不让人知道呢？严朝清却微微的笑，装作没有看见似的，笑着和同知道别，回了英国公府。宋宜春却连着几天都不高热不退，情况非常的不好。宋默看着这不是个事，上了折子给父亲告假。皇上向来对宋宜春就是淡淡的，可自从听说宋汉的劣迹之后，想到他也有差不多的辽王，皇上对宋宜春顿时就亲昵了不少。听说宋宜春病了，以为是被宋汉的士气病的，就派了个小内侍来探病。不内侍是代表皇上来的，不仅要把他领进内侍去见宋宜春，还要把宋宜春用过的药方之类的给小内侍过目。小内侍吓得魂不守舍，匆匆问了几句就回了宫。皇上火冒三丈，想到自己被辽王挟持到玉泉山时羞辱，他为了太子的承诺不能承办辽王，难道他还不能承办一个国公爷的次子？皇上下圣，立刻把宋汉丢到城门外去，不许给他一口水喝，一粒米吃，一缕丝穿，否则就形同谋逆，诛九族。锦衣卫现在还没有都指挥使，东厂的厂督亲自去英国公府将宋汉请了出来，丢在了朝阳门外。宋汉用了3天的药就退，想喝口水都叫不到倒茶的人，更不要说吃食补品了。正饿得两眼发昏，莫名其妙的被东厂的人揪上了车，又莫名其妙的被推下了车。他望着喧哗嘈杂的甬道，有些不知所措。一群小乞丐跑挤了进来，围着他喊着哥哥，
那满身的骚味，乌黑的指甲缝，让宋汉不由打了个寒战。滚一边去！他大声呵斥着小乞丐，小乞丐们却不以为然，依旧笑嘻嘻的，却上前就把他按在了地上，七手八脚的扒着他的衣服。宋汉身体还很虚弱，几次都没能挣脱，他不由大声喊起救命来。路人远远的围观，三三两两的凑到一起，对着他指指点点，却没有一个人上前为他解围的。宋汉的衣服被扒得只剩下一条牛鼻裤，那群小乞丐才一哄而散。宋汉羞愤交加，抱着胸，佝偻着身子要进城，却被守城的拦了下来。宋二爷，不是小的们不给您面子，实是在东厂的发下话来，你以后不许进城，若有人给您一丝一缕，都视同谋逆，还请您不要为难我们了。怎么会这样？他目瞪口呆。那他以后怎么过活呢？宋汉慌了起来，不管不顾的就想往里闯。刚才还对他客客气气的守城，却毫不留情的给了他一脚，真是给脸不要脸！你还以为你还是英国公府的二爷啊？竟然连爷的话都置若罔闻，不给你一点教训，我看你都不知道自己是个什么东西了。宋汉怯怯烈烈地跌倒在地上，四面响起一阵哄笑。有人道：这位小公子看上去细皮嫩肉的，不知道犯了什么事，你们这些人也粗俗了些。说着去拉宋汉，可怜的连衣服都被人扒了，我铺子里正巧缺个端茶倒水的，你不如随了我去，虽不能绫罗缎绸，却能吃得饱穿得暖。他的话还没有说完，就有人不怀好意的高声笑道：老赖，你那里端茶倒水，最后哪一个没有变成你的摇钱树？众人大笑，笑声猥琐。宋汉落荒而逃。乾清宫书房西暖阁，太子正在批改奏章，崔义俊轻手轻脚地走了进来，重新换过茶水。太子却突然放下了笔，道：听说英国公病了。是啊，崔义俊笑道，宋汉和英国公的妾室有染，英国公有把宋汉赶出府去，开了祠堂问罪，谁知道宋汉狗急跳墙，掐着英国公的脖子不放，他把事情的经过讲了一遍。也就是说，现在宋汉被遂出了家门，英国公还昏迷不醒。太子沉吟道：是。崔义俊微微弯着腰，比平时显得更恭敬。太子沉思良久，如果往常，崔义俊早就开口相问，可自从太子开始独立批改奏章之后，他就再也没有随意插言了。他静静地站在那里，眼观鼻，鼻观心。太子突然道：我上次让你查的事，你查的怎么样了？崔义俊想了想，道：您是说宋大人和纪大人的事？太子点了点头，道：虽然说辽王的事不宜宣张，但却不能寒了地些忠心为国之人的心。现在锦衣卫没有都指挥使，我寻思着是不是让宋彦堂去，只是金吾卫也少不了他。可又从来没有人兼任锦衣卫都指挥使和金吾卫都指挥使的，还有神机营的马有明，如果不是他无畏个人凶险，那天鹿死谁手还是个未知数。既然神机营的都指挥使王旭身体样和，恳请致仕，我想不妨由马有明担任神机营的都指挥使。也就是说，太子要重用宋默，而宋默和吉勇不和。崔义俊心头一跳，太子难道要玩平衡？崔义俊的腰更弯了，他毕恭毕敬地道：纪大人和宋大人有夺妻之恨。哦，太子顿时来了精神，一双眼睛熠熠生辉，道：快说说看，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崔义俊道：虽然几家都瞒着，可窦纪两家都是名门望族，姻亲众多，特别是纪大人，到如今也没有成亲，不管是谁去提亲，都受辱而返，有些事就渐渐瞒不住了。据说窦夫人和纪大人是青梅竹马，纪大人一心想求娶窦夫人，窦家也乐见其成。谁知道窦大人游宦京都，不知道纪家有意求娶窦夫人，而纪家以为只要跟窦阁老打过招呼就行了，阴差阳错的，窦大人把窦夫人嫁到了英国公府。还有这种事？太子听得欢快，不由得笑了起来。听说纪建明和窦夫人是表兄妹，两家还有来往吗？有来往啊。崔义俊笑道：不仅有来往，窦夫人十分磊落，纪大人去宋家做客的时候，窦夫人都会亲自出面打个招呼呢。太子听得直点头，回头当成笑话讲给了太子妃听。太子妃没想到还有这一桩公道，道：我看那窦夫人就不像寻常的女子，也不怪纪大人如今谁也瞧不起。太子笑道：我们要不要跟纪建明做个媒？太子妃笑道：那就看殿下准备怎么用纪大人了。如果只是想笼络纪家，给纪大人赐婚，没有比这更体面更荣耀的了。如果您是想用纪大人，我看还是别管这件事了，他如此的固执，想必不是个容易想通的人，您贸然的赐婚给他，只会让他觉得憋屈。太子也不过随口说说，太子妃非常的关于处理亲族之官的关系，既然他说不妥当，
他也就不再坚持，说起宋墨和吉勇来。我想让宋墨兼锦衣卫的都指挥使，季勇詹事府学士兼行人司理人司政，这样一来，文武殊途就可以互相牵制了。太子妃笑道：殿下有没有想到让宋墨兼任神机营的都指挥使？太子一愣，随后抚掌，这真是个好主意。由宋墨任神机营和锦衣卫都指挥使，马有明任金吾卫都指挥使，董齐任武成兵马司都指挥使。董齐和宋墨的关系也非常的紧张，金吾卫人尽皆知。太子妃微微的笑，太子就问起皇后的情景来，现在怎样了？前些日子听说皇后病了，但太医院呈上来的方全是安神静气的方子，让太子心生疑窦。太子妃低声因耳语，太后娘娘说皇后被辽王气病了，御医们哪里敢开其他的方子？太子明白过来，转移了话题，道：眼看快到中秋了，除了惯常的定子药之类的，英国公府那边还赏些吃食和香露之类的东西吧，也显得亲热。太子妃笑盈盈的应是。太子却在次日叫了宋墨到西暖阁说话，国公爷的身体现在怎样了？宋墨苦笑道：人是清醒过来，却破了喉咙，不能说话了，而且还不时高热，御医说最少也要养静2年，这身体才会渐渐的有所好转。不能说话了？太子皱眉，一句话都不能说了吗？只能咿咿呀呀的，像懵懂的孩子。宋墨很是苦恼的样子，如果不用笔，我们都不知道他在说些什么。父亲说着说着就急躁起来，不砸东西就是翻炕桌，偏偏御医又说父亲不能激动。我只好把从前服侍过父亲很多年的一个随从安排贴身服侍父亲，这也是没有办法的事。太子安慰宋墨，好在英国公府有侍仆，时间长了，国公爷慢慢也就习惯了。臣也是这么想的。两人说了半天宋宜春的病情，太子就端了茶。宋墨满头雾水，但当他看见崔义俊亲自给他打联的时候，他隐隐有个猜测，晚上和窦昭私语，皇上可能会让我掌管锦衣卫。窦昭吓了一大跳，前世宋墨就掌管了锦衣卫，殿下向你透露了这个意思？他问宋墨。殿下问了父亲的病情。宋墨笑道，他肯定是怕我守制，现在锦衣卫没有都指挥使，宫里就像被蒙上了眼睛，塞住了耳朵似。我想不出殿下还有什么理由特意把我叫进宫去，能不能不去锦衣卫？窦昭犹豫道，锦衣卫的名声太差了，名声好坏还是不是看个人的行事。宋墨不以为然地笑道，去锦衣卫也有桩好事。他咬着他的耳朵道，至少不用去宫里当职了，手却捂住了他因为怀孕又丰满了几分的胸问。想什么呢？窦昭又好气又好笑，一把将他的手打掉，这可事关你的前程。我再不济也能像父亲那样在五军都督府当个平庸的掌印都督。宋墨索性把窦昭搂在了怀里，我就是再能干，殿下也不可能把金吾卫和锦衣卫都交到我手里。我原来还想着怎样为舅父沉冤昭雪，想查出父亲为什么要害死母亲，现在我心愿已了，只想好好的陪着你和孩子，只想做个好丈夫好父亲，让我的孩子不要像我小时候那样，那些身外之物也就没有什么好争的了。这些年宋墨也过得苦，他既然愿意就随他吧。窦昭爱怜地摸了摸宋墨的脸，温柔地道，随你，你觉得高兴就行，我高兴有什么用？宋墨见窦昭这么顾着自己，高兴地想把窦昭抱在自己身上，可手伸过去的时候才想起他现在不方便，改在脸上狠狠地亲了几口。要紧的是你高兴，你难道不喜欢我陪着你吗？夫妻说了大半夜的情话，第二天起床见静安寺胡同那边派高升过来给蒋伯孙送诚意的时候，才记起来明天蒋伯孙就要起回亳州了。宋墨急道，阿衍还没有来拜见五舅舅呢。之前是蒋伯孙身上全是伤，蒋衍怀着身孕，蒋伯孙怕吓着蒋衍，不让宋墨告蒋衍自己住在仪志堂。如今蒋伯孙外伤已好，又即将离京远去辽东，亲人之间还不知道什么时候才能再见，蒋衍怎么能不来给拜见蒋伯孙？窦昭笑道，看你玉桥胡同离这里很远吗？又抿了嘴笑，我早就让婆子给陈赞之下了，张贴子眼妹妹胆子小，与其直接跟眼妹妹说，还不如由陈赞之转述的好。有什么好转述的？宋墨不悦，五舅舅是他的亲舅舅，还会害他不成？窦昭笑而不语。宋墨无奈的叹气，窦昭却在心里想，人生不如意十之，如果这就是他生活中的不如意，那他十之如意。待陈家带了蒋衍过来，蒋伯孙望着酷似包姐的蒋衍，十分的激动，连声说着好，眼睛都湿润了。蒋衍虽然是第一次见到蒋伯孙，但却能感觉到蒋伯孙对他的善意，红着脸站在那时羞涩的微笑。蒋伯孙看在眼里，不由心情复杂，这个外甥女不过是行而已。
如果是长在英国公府，天之娇女般的养大，还不知道怎样光彩照人。可惜了这个孩子。幸运的是被宋墨找了回来，也不算太晚，以后自己多看着些就是了。他更加希望能用战功为蒋家重镇门庭了。蒋伯孙拍了拍宋墨的肩膀，笑道：你放心好了，你五舅舅一定不会让你们失望的。宋墨微微的笑，将从前定国公送给自己的一条鞭子送给了蒋伯孙，道：我等着五舅舅得胜归来。蒋伯孙点头，大步离开了京都。宋墨直到驿道上看不到蒋百孙的背景老打道回府。没几日就到了中秋节。往年英国公府的中秋节都会把蒋茂春等三人家接进府来，设宴厅区赏月观灯，好好的热闹一番。今年因为宋宜春还躺在病床上，宋墨只请了陈家夫妻回府吃了顿饭，就算是过了节。他不无歉意地对窦昭道：元宵节的时候，我一定带你们去街上看灯饰。说是简单，实际上英国公府四处挂满了各式的灯笼，灯火通明。宋墨安排了好几个还在总角的小丫鬟小厮陪着元哥玩。元哥拖着宋墨从灶办处定的一盏脚下装着轮子，约摸3尺多高的兔子蹬在抄手游廊上跑，不知道玩得有多快活，根本就没有想要去哪里。窦昭望了外窗外正欢快大笑的儿子，不由道：外面人多，元哥还小，又有人放爆竹，到处是烟火，我既担心元哥被呛着，又担心他会被人碰着撞着，还不如在家里呢。宋墨见窦昭没有丝毫的失望，这才安下心来，道：我看不如趁着这机会把从前的一些繁文缛节都免了吧。窦昭有些不解。宋墨道：父亲就算是病好了，也需要静养，今年过年我们还是这样过个简单的年。言下之意是以后再也不要那3家过府庆贺了。好啊。窦昭很爽快地答应了。他能理解宋墨的心情。宋宜春要赶宋墨出门的时候，宋茂春等一心只看宋宜春的眼色，等到宋汉被除籍，他们更是连问也没问一声缘由。别人盼着人丁兴侯，是指望着自己有难的时候能有个伸手相帮的，他们这些人好的时候就凑了过来，有难的时候就一个个都装作不知道了，这样的亲戚不要也罢。好在窦家的3姑6舅多，他笑道：恐怕以后别人要说你只有7族一门亲了。宋墨闲着脸凑到了他的耳边，低声笑道：那我们多生几个不就成了？想当初我们家老祖宗也不过是一个人，宋家还不是有这几房，我们也能行的。窦昭笑着轻轻地给了他一下。宋墨呵呵的笑，揽了窦昭的肩膀，在屋檐下看着元哥玩耍。大灯的灯笼照的英国公府一片红彤彤。到了8月下旬，圣旨下来，宋墨任锦衣卫都指挥使兼神机营同知，马有明接替了宋墨掌管金吾卫，东平伯兼任神机营都指挥使，而原武成兵马司指挥使由安陆侯兼任。宋宜春因病不再担任武军都督府的都督，大同总兵长兴侯调回京都，任武军都督府前军长印都督，原大同总兵府同知任大同总兵，广恩伯世子董其任大同总兵府同知。文官没有动，武官却如动了个变。汪清怀看到底报，不由长长的叹了口气，问安氏：英国公府还有没有什么值得庆贺的事？安氏奇道：世子爷要干什么？汪清怀把底报往安氏面前一放，安氏拿起来仔细看了一遍，道：长兴侯真是厉害，竟然进了武军都督府做了掌印都督，不怪长兴侯府这些年来越来越红火。他说着问汪清怀：前几天有人给我弟弟家的长子提亲，说的就是长兴侯府3房的嫡次女，我娘觉得那姑娘长得不错，就是看着脾气有些大，正犹豫着，您说要不要跟我娘提提，把这门亲事定下来？你胡搅蛮缠些什么？汪清怀听了直皱眉，道：我是让你看的是宋彦堂。他感慨道，语气有些复杂，太子殿下待他可真是优厚，为了让他能执掌神机营，竟然让东平伯兼了神机营的都指挥使。安氏估摸丈夫心里有些不痛快，想到丈夫这几年一向交好宋墨，她看了一眼底报，踌躇道：英国公不任掌印都督了，可宋墨调去了锦衣卫，和金吾卫一样，都是天子近臣民，虽然比不上从前，但也称不失势啊。汪清怀闻言直摇头，想着以后窦昭那里还得安氏多走动，解释道：东平伯是个明白人，之前皇上让他兼武成兵马司的都指挥使，宋彦堂督导武成兵马司的事，他就万事不管，全听宋彦堂的，和宋彦堂相处的极好。他指着底报上的名字，你看这2人又做了同僚宋彦，哪里是失势，分明是太子殿下有意抬举他，用东平伯的资历给他做嫁衣，让他同时掌管2位天子禁卫，这样的恩宠也就英国公府开府的老祖宗曾有过，照这样下去，英国公府最少也能再红火20年。安氏向来是信服丈夫的，恍然大悟，在那里绞尽脑汁想了半天，道：
我要是没有记错，过几天是窦夫人身边从前的大丫鬟素心的生辰，可现在素兰嫁了窦夫人的贴房，不在英国公府居住了，而且她又不过是窦夫人身边的仆妇，我特意去打赏她，是不是显得太急躁了些？汪清怀道，你不会让你身边的大丫鬟嬷嬷之类的和她搭上话啊？也是哦。安氏善然的笑，我心里一急，倒没有想到这一茬。他是个说做就做的，立刻喊了服侍自己出门的贴身嬷嬷过来，问他自己身边的人有谁能和素心搭得上话的。奴婢就搭得上话。那嬷嬷笑道，那个素心是个好说话的，待谁都挺和气的。今年中元节，奴婢就曾在大相国寺碰到过素兰，还请她吃了碗豆腐脑。安氏听了大喜，吩咐贴身的丫鬟开了香笼，拿了20两银了给那嬷嬷，道，你去给素心姑娘庆个寿，想办法和她走出些交情来。她是窦夫人从真定带过来的人，不比寻常的贴身大丫鬟，以后说不定还要她在窦夫人面前帮着说句话的。那嬷嬷会意，接过银子去了素心家。谁知道素心却不在家。素心家的门房年过5旬，操一口真定口语，喜气洋洋地告诉他，英国公府的陈师傅、刘师傅几个都放了出去，我们家太太去了英国公府给几位师傅道贺。安氏也是大户人家出身，那嬷嬷更是安家的世仆，知道有些权贵之家的中仆有恩于东家的时候，东家有时候会抬举仆妇，会放了中仆的奴籍，更有显赫之家为那些中仆谋个出身的，但这样的事例非常非常的少。他活了快50岁，也就听说了2、3个人而已。他听闻不由得大吃一惊，道，放了几个？陈师傅和刘师傅都放了出去吗？去了哪里？都做些什么？素心家的门房得意地道，几位有头有脸的师傅都放了出去，有是去县衙里做了捕快，有入了军户，去进卫军做百户，有8、9位之多。现在府里的人手都有些不足了，我们家太太过些日子还要带夫人回趟真定，要从真定挑几个护卫过来呢。难怪夫人要他想办法和素心常来常往的。嬷嬷啧舌，赏了门房50文钱，放下了贺礼，留了姓名，回了延安侯府。安氏听了难掩惊愕，道，一口气放了8、9位，这么多，你是不是听错了？没有，嬷嬷忙道，老奴问得清楚，都是有名有姓的，我急急地赶回来，就是想请夫人拿个主意，要不做弄点实心的点心果子之类，赶着送到英国公府去，也可以探探消息。安氏将宫里赏的2盒菊花糕、1坛桂花酒拿了出来，嘱咐那嬷嬷，这些东西英国公府未必就看上得眼，却是我们的一片心意，窦夫人不会嫌弃的，你快去快回。嬷嬷应诺，急急去了英国公府。仪志堂正房安安静静的，东群房那边的一片吹声笑语，隔得了几个巷子都听得到。带他进来的是嬷嬷有些不好意思地道，夫人身边的几个护卫都要放出去了，夫人赏了9仙楼的席面下，又说了要热闹3天，有些闹腾，让您见笑了。那嬷嬷忙说了几句艳羡的客气话，却在心中暗暗记下，回去就禀了安氏。安氏这才惊觉丈夫的用意，她匆匆去了汪清怀的书房。汪清怀有客人。安氏悄声问小厮，是谁？小厮笑道，是几名后。正说着，魏廷瑜走了出来。安氏不由得打量了他一眼。阳光下，魏廷瑜神色憔悴，衣裳暗淡，像个不得志潦倒武生，比他身后的汪清海看上。安氏骇然。等魏廷瑜和汪清海走后，他不禁问汪清怀，几年后来找您做什么？我记得他从来也是个俊朗的少年公子，怎么2年没见，变成了这副样子？你别管了。汪清怀的脸色有些不好看，总归是自己胞弟的好友，总不能跟自己的妻子说，自己的弟弟带了好友来借钱的吧，而且还不是为了应急，而是为了和人合伙做茶叶，悄悄背着家里人来借钱的。先不说这钱能不能还上，就算他生意做成了，济宁侯府怕是除了魏廷瑜，没有一个人会感激他。他懒得再去想这些烦心的事，道，你来找我干什么？安氏就把嬷嬷打探到的消息都告诉了汪清怀。汪清怀不由得叹气，道，魏廷瑜如果知道今日，不知道会不会后悔当日娶了小窦氏。安氏听得有些摸不清头脑，汪清怀却不想再说这件事。魏廷瑜娶了窦家的女儿，却连5000两银了都拿不出来，可想而知过的是什么日子。还好自己没有一时头脑发热答应借银子他。听弟弟说，魏廷瑜在外面又悄悄养了个小的，已经有5、6个月身孕了，不知道小窦氏知道后会不会像上次4代人上门打闹，到时候京都恐怕又有好戏看了。说起来，宋墨有这样的连襟真是丢脸。他想了想，决定亲自走一趟英国公府。府里的护卫能放出去，东家才是最有面子的。于情于理，他都应该去到个喜。
英国公府的窦昭自然不知道汪家发生了什么事，他正忙着陈晓峰等人外放的事成仪要准备，是从他身边出去的。有些话有嘱咐，他们不再是府里的护卫，不能再住在英国公府的东跨院了，家眷要跟着去任上的好说，有些要回真定的，还得安排可靠的人把他们送回去。最重要的是，他这几年已经习惯有陈晓峰等人护卫，他们这一走，他心里顿时觉得空荡荡，知道就算是以后有比他们身手更好、更忠心的人补充进来，也再没有那种曾经同生共死的情分了。他把那几个死在了香山别院的护卫交给了段公义，以后只要是这几家的事，你都要立刻告我，不管是要钱要物，还是遇到别的什么为难事，都不许瞒着我。你放好了。段公义和这些人的感情比窦昭还要深，提起来神色间也满是唏嘘，我会派人好生盯着的。窦昭就算起别一桩事来，道：如今皇上不管事，太子监国，府里也不会遇到什么太为难的事了。你要不要找个人服侍段太太？段公义老脸一红，道：我家里有2个丫鬟，做事挺麻利，也都乖巧懂事，我娘身边暂时有人服侍。窦昭抿了嘴笑，不再往深了说。不过没几日，段公义那边就有喜讯传过来。原来段母早就瞧中了一制堂灶上的一个小丫鬟，只因段公义还不想成家，一直拖着。此时段公义低了头，段母就想着趁真定这些人还有英国公府，把这婚事办了，连说没待定日子，不过5-6天的功夫就成了。窦昭把人叫进来瞧了瞧，见那小丫鬟白白净净，说话行事带着股子柔顺的味道，赏了她500两银子陪嫁，又赏了她20两银子的天香，选了个好日子给段公义娶了亲。大家都很高兴，宋嬷也参加了婚礼。只是新娘子还没有进门，她就被悄悄拉走了。窦昭不动声色，陈晓峰等人还以为宋嬷原本就只准备在婚礼上露个面，并没有在意。段公义拜过堂，就簇拥着他去了亲房闹腾。他这才有空悄悄地问武姨，出了什么事？武姨小声道：皇后娘娘病逝了，殿下让世子爷立刻进宫商量这件事呢。窦昭心里十分的焦急，辽王如今还在西苑侍疾，皇后先没了，这才离玉名山的几天的功夫，怎不让人联想？何况当初答应皇后继续享受分位的人是太子，担保的人是宋嬷，若是有人异恶的推波助澜，众人的唾沫星子都能把他们俩给淹了。最让人不安的是，太子头上还有个皇上，若是引起皇上的猜疑，不知道会不会影响太子位置。窦昭一直等到了晚上亥时，宋嬷才回来。现在的情形怎样？他坐炕上，等若彤几个服侍宋嬷更衣后退了下去，他问道：可定下什么时候报丧？宋嬷坐在了窦昭的身边，窦昭这才发现宋嬷的眉宇间带着几分疲倦，窦昭就帮他捏着肩膀。宋嬷笑道：我还好，你是双身子的人，不宜操劳。然后把他揽在了怀里，叹道：太子殿不是蠢人，皇后活着才对他有利。听到这个消息的时候，他也懵了，和太子妃匆匆赶到慈宁宫才知道皇后是自缢而亡，但慈宁宫又有太后娘娘，太子连问都不能问一声，就叫了我去，让我陪他一起去见皇上。皇上知道了皇后的死讯，虽然什么也没有，但沉默良久才挥手让殿下退了出来。什么时间发丧，怎样的规格，一个句也没有提。听殿下的意思，皇上应该是很伤心。原本恩爱的夫妻翻目成仇，搁在谁的身上，谁也不可能无动于衷。窦昭也不由跟着叹了口气，早点歇了吧。宋嬷安慰般的拍了拍窦昭的手，道：明天一早我还得进宫。到了明天，皇后病天的消息肯定是瞒不住了，怎样面对臣工们的质疑，太子也好，宋嬷也好，还有得一阵忙碌。窦昭叹气，吹了灯。到了第二天，京都果然炸了锅，说皇后是被太子害死的，说太子早就对辽王起杀心，说宋嬷是太子的帮凶，各种流言纷至沓来，说什么的都有，没有一个人相信皇上是病死的。太子天天忙着去西苑向皇上解释，宋嬷则忙散布新的流言。可什么事也比不上皇家秘辛，大家对皇后的死因越来越感兴趣，连不出门的祖母都听说了，跑到府上来问窦昭宋嬷会不会被牵连。偏偏皇上什么也不说，太子为了避嫌，越发不敢拿主意。皇后去世后第21天，出殡的规章还没有拿出来，急得季勇团团转，和宋嬷嚷道：你到底有没有能力指挥锦衣卫？怎么到今天这件事还没按下去？你要是不行，多的是人接手。宋嬷烦他每次跳出来都是指责人，没有哪次是给个好建议，冷笑道：可惜锦衣卫都指挥使事武官，季大人做得再好也掌握不了锦衣卫。然后拂袖而去。季勇望着他的背影，不耻地撇嘴。很快就有好事者将这件事捅到了太子那里。
太子虽然焦头烂额，听了这件事不由得长吁口气，感觉心情好了很多。辽东那边好像还嫌京都的景况不够乱似的，送来800里加急。辽王的嫡长子病逝了，这下太子坐不住，他气得暴跳如雷，把折子丢到了宋墨的面前。你看看，这是哪个王八蛋有害我，让我查出来了，非扒了他的皮不可。宋墨眉头微微的蹙了蹙，但还是很冷静地道，还是先查清楚了那孩子的死因再说吧。太子爬着头发道，这怎么查得出来？宋墨道，就算是查不出来，也得有个说得过去的理由。太子颓然地坐在香楠木的大炕上。长兴侯求见让他进来吧。太子奄奄地道，因为石太妃的缘故，太子对长兴侯的印象不错。长兴侯国字脸，卧蚕眉，看上去一脸正气，给人刚毅忠勇之感。他朝着宋墨微微点头，上前给太子行礼。宋墨趁机退了出去。到了下午，就听说长兴侯给太子进言，让太子请了太后娘娘去劝皇上。傍晚，西苑那边就有圣旨下来，皇后的葬礼除了守孝时间，一切都遵照仁宗皇帝皇后娘的规格。宋墨苦笑道，这件事恐怕还有磨得。窦昭正坐在炕上给没出生的孩子做肚兜，闻言笑道，我还以为你在担心长兴侯了，这有什么好担心的？宋墨笑道，朝廷的能人多着呢，英国公府虽与皇家亲近，可也有份时候。就像上次太子让我陪他去见皇上，我是陪着他去了西苑，却没有陪他去见皇上，有时候和皇上走得太近，也未必是件好事。窦昭对宋墨信心满满，笑着用牙咬了线头，笑盈盈的不住点头。天津那边有信过来，说顾玉这些日子瘦得厉害。宋墨盯着信看了很长时间，吩咐杜明给他带了些药材之类的东西过去。亳州那边又有信过来，说蒋大太太见蒋伯孙身边连个像样的护卫都没有，让施安跟着蒋伯孙去了辽东。这样一来，蒋家就少了个能主事的护卫。宋墨把朱义成派去了亳州，又写信给徐清，让他看顾些蒋家。忙了几天，太子突然悄悄来访，他在宋墨的书房里打着转。皇上根本不相信这件事与皇祖母有关，话里话外都透露着皇祖母是不想我们父子生分，才在石太妃的建议下把皇后的死因揽在自己身上。而且皇祖母越解释，皇上越不相信，我现在可真是跳进黄河也洗不清了。太子苦恼的又抓了抓头，这是他小时候养成的习惯，后来虽然被教导过来，但人烦躁不安到紧张无措的时候，还会做出这样的动作来。崔义俊心急如焚，满眼担忧地望着太子和宋墨。太子这么说，倒让宋墨想起一件事来。他问太子，辽王长子的死因查清楚了吗？查清楚了。太子烦恼地道，是父皇亲自派人去查的，说是辽王府听到武帝在京都市集，知道事情败露了，却又打听不到武帝的消息。武帝从前招的一些人纷纷出逃，留下来的也无心护主，辽王妃更是自缢而亡。我那折又惊又吓，一病不起。辽王府的长史怕皇上在气头上，想过几天再往京都报丧报病，谁知道这一拖却拖成了如今的局面。他恨恨地道，事情都是坏在这些小人的身上。他收拾得了1个、10个，难道还能收拾得了100个、1000个不成？想到这里，太子颓然地坐在了太师椅上，对崔义俊摆了摆手，道，你先退下去，我和燕堂还有话说。他这里要是不安全，这天下就没有安全的地界了。崔义俊笑着看了宋墨一眼，转身脸上却露出几分晦涩。宋彦堂不愧是祖上曾经做过皇家的养子，就这样半路上靠过来，太子待他的情分都不同一般。宋墨才懒得管崔义俊在想什么。从前有汪渊这个盘踞在乾清宫一辈子的在，他都能在乾清宫安几个自己的人。崔义俊这才刚刚住到乾清宫里，想和他斗心眼，他转手就能联合汪渊把他给架空了。不过皇上是日薄西山，汪渊就算想平平安安的去给皇上守陵寝，也得多留2个心眼，他正好可以趁机在乾清宫安排几个人。宋墨想着，低头喝了口茶，语气关切地问太子，出了什么事？太子想了想，低声道，我想崔义俊给汪渊递个话。崔义俊却说，这件事不好告诉汪渊，免得后上误会我指使他身边的太监，对我的误会更深。你说我要不要给汪渊递个话？宋墨不由感叹，经了事，太子现在也不是像从前样一味的柔弱了，知道动脑筋想办法了。他道，我觉得崔公公的话很有道理，您以后不仅要少接触皇上身边的人，而且要摆出姿态来，谁要是敢拿了皇上的事到您面前说话，立刻乱棍打死。太子沉思着点头。屋子里变得静悄悄，没有一点声响。外面突然传来一阵说话声，宋墨皱眉，高声喊着武仪。谁在外面说话？
这么不懂规矩，跟夫人说一声，叫牙婆进来，全部发落了。武夷欲言又止，没有像往常那样立刻就转身退下。太子不免好奇，问武夷，是不是有什么要紧的事耽搁不得？被太子问话，就算是经历过英国公府变故的武夷也紧张的两腿一软，跪了下去，磕磕巴巴地道，是世子爷让我们盯着云阳伯府，今天云阳伯府突然把顾公子的东西都搬到了云阳伯府在大兴的别院里去了，只怕顾公子要吃亏了，顾公子如今还在天津卫帮我们家世子爷靠船呢。顾玉这段时候忙昏了头的太子喃喃地道，然后冲着宋墨苦涩地笑了笑，道，你倒是个长情之人，到了今天这个田地还维护着顾玉。宋墨忙站了起来，道，还请太子殿下恕罪。太子摆了摆手，打断了宋墨的话，我是觉得顾玉好福气，能交到你这个朋友。他很是感慨，吩咐武夷，你去跟云阳伯府的人说一声，从前皇后待沈家不薄，我难道连个妇道人家的心胸都没有不成？让他们不要见风使舵，为难顾玉了。又道，你去恐怕不顶用，我让崔义俊和你一起去。宋墨忙带顾玉谢恩，武夷则连磕了9个响头，这才退下去。太子叹气道，这世上锦上添花的多，雪中送炭的少啊。宋墨只好安慰他，虽说少，可也不是没有，您暂且放宽心，事情总是一天比一天好。太子和宋墨说了这会儿话，感觉心情好了很多。宋墨就道，您有没有想过给顾玉赐门婚事？太子一愣，随后认真考虑起这个问题来。皇后和辽王的长子去世，他不仅要表现出非常悲哀的样子，还是恩于皇后生前视若子女的顾玉，这真是个好主意。他不禁兴奋起来。还有景仪，上次和兴国公府的婚事没能成，他如今还待字闺中，皇后不在了，他肯定也很惶恐，没有谁会去管他的死活了。我去商量皇上，让皇上亲自为他挑门好亲事，皇上肯定会打起精神来的，这是个好话题。他越想越觉得宋墨这个主意好。宋墨见事情终于朝着自己所想的方向运转，微微一笑，道，说起景仪公主，您看能不能让顾玉上了景太公主？太子一愣，道，上公主？我是这么想的。宋墨道，给顾玉婚赐，门第太高只怕对方会不答应，门第太低显得不够诚意，不如让他去上主，以后继承云阳伯府，做个安逸勋贵，正好也可以安淑妃娘娘的心。淑妃在宫中是个八面玲珑的主，他给太景赐婚，以淑妃的聪明，怎么也会在皇上面前为他说几句好话的。太子兴冲冲地道，好，这件事就这么办。我立刻回宫去，先安慰父皇，然后由景仪的处境说到景仪的婚事，再提到景泰，他有手足之情，皇上肯定会很高兴的。太子起身，如来时一样匆忙地走了。宋墨长吁了口气，回去就给了窦昭一个拥抱，笑着，是你让武夷去给我递的话吧？英国公府可不是什么破落户，仪制堂的规矩更严，不要说云阳伯府只是把顾玉的东西搬了出去，就算是在追杀顾玉，也断然没有在太子来访的时候闯进去禀事的道理。窦昭抿了嘴笑道，你提顾玉的事痕迹就太大了，若是不提，又太子这边事顺了，开始着手整顿吏务，顾玉会受牵连，只好冒险一试了。宋墨哈哈的笑道，我们果然是心有灵犀一点通，你和我想到一块去了。不过太子正在兴头上，一时半会想不到这件事上去，时间长了肯定会觉得奇怪的。武夷不能留在府里了，他喊了武夷进来，你是想去卫所还是想去衙门？去卫所入军籍，以后子子孙孙都是军户，去衙门就只能做捕快，虽然也是世袭，可也要儿子有这个本事接他的手才行。两边他都觉得不好，他不收抬头朝窦昭望去，窦昭鼓励地朝他点了点头，笑着打趣道，过了这村可没了这店，你快拿定主意。武夷这才安下心来，道，我想跟着赵良弼做买卖。宋墨和窦昭都很是意外，不过窦昭的产业多，他既然愿意跟着赵良弼，留在哪里做个掌柜的也不错。待10年8年之后，太子哪里还认得出他来？行。宋墨笑道，那你就去找赵良弼吧。武夷高兴地给宋墨磕头，退了下去。窦昭笑道，你既然要做出整顿内务的样子，国公爷那边的人是不是也应该捋一捋才好？宋墨忍不住再次哈哈大笑，道，这才是你的目的吧？窦昭淡笑不语。宋宜春的伤早就好了，就是再也不能说话了，又丢了武军都督府掌印都督的差事，他就因此而一直卧病在床。宋墨派了吕正夫妇去照顾他的日常起居，吕正还好，从小服侍宋宜春，对他忠心不二，精心伺候着。吕正家的却对宋宜春弃吕正不顾的事心存怨怼，一直在吕正的耳边嘀咕，被吕正打了一顿，这才不敢再提。
可吕正家的却把这笔账算到宋宜春的头上，将洗衣裳、做吃食不免就有些不用心。吕正是个男子，既要应付宋宜春莫名其妙的发脾气，又要应付西院散了的人心，哪里还顾得上这些？就算偶尔发现了说一说，吕正家的也是诚心的认错，把这一茬接了过去，但过后该干什么继续干什么，下面的人看了有样学样。偏偏宋宜春不能说话，又觉得自己不舒服，吕正应该一眼就看也来，就把气往吕正身上撒。吕正为了安抚宋宜春，花在宋宜春身上的时间和精力就更多了，生活中的琐事越发顾不上，下面的人就越发的怠慢宋宜春。西厢院一团糟，每天都怨气冲天的，让人不想踏进去。宋默让严朝清去办这件事，没几日，英国公府卖的卖，撵的撵，出来了不少的人。太子听说和太子妃道，看来英国公府还是得让宋彦堂来管。宋宜春的糊涂有一定的范围内是很有名的。太子妃道，早就应该如此了，要不是宋彦堂忠贞不渝，宫变纳贿可就麻烦了。俩口子都还记得那时候窦昭母子正被辽王的人劫持着。太子汉道，你隔三差五的赏些东西过去，横竖英国公府和宫里向来走得亲近。我知道了。太子妃笑道，将前几日长兴侯府进献的桃子赏了一筐英国公府。这个时节还有桃子，窦昭非常的稀罕，少不得要送些去窦家和讲演。长兴侯听闻不禁脸色微沉。太子去拜访宋默的事他早就得了消息，难道自己没能斗赢老英国公，现在边宋默也斗不过吗？他邀了崔义俊喝茶，崔义俊笑着婉言拒绝了。奴婢没有旨意不得擅自离宫，长兴侯的好意心领了，他可不想搅和到这些事里去。要知道宋默和汪渊可是老交情了，他要动宋默，使出吃奶的力气也未必就能如愿，可宋默想动他，只要和汪渊说一声，汪渊那老狗只怕正虎视眈眈的找他的不是呢。宋默的书房里，陆明正悄声地和宋默说着话，只把几个平时在西厢院扫地浇花的放了，特别是常护卫和曾武，小的亲手将尸体丢进河里的，银票包袱都背在，就算是有人发现，也以为是失足落水，断然不会怀疑其他的。陶器重则因车马劳顿，病死在了回乡的路上。陆明办事，宋默向来放心。他微微点头，笑道，我这边也没什么事了，你可有什么打算？想去锦衣卫或是神机营都不是什么难事。武姨还跟着赵良弼去做买卖了，不过瞧你这性子倒不是个做买卖的。陆明善善然地笑道，我还是像段师傅似的留在府里吧，世子爷身边少不了给他办脏事的人，自己收就习惯了这样的生活，不想去为所被其他人管束。宋默也的确少不了他既然这些说，宋默也没有勉强，不再提这件事。过了几天，圣旨下来，顾遇上了景泰，新国公为自己的三儿子求娶景宜公主。消息传来，窦昭微微的笑，难怪英国公府倒后，新国公能成为功勋里的第一家。看样子辽王的事新国公府也所察觉，要不然当初也就不会拒绝自己的儿子上景宜公主了。现在辽王失败，皇上还惦记着万皇后，心疼景宜公主，太子又正为这件事头痛头。这个时候新国公主动求娶景宜公主，就成了为主分忧。想到景宜公主的婚期定在了9月初10，顾玉的婚期定在9月12，他商量宋默给新国公府的贺礼，我们要不要比平常添几成？宋默此时也看出了新国公府的厉害，想了想道，那就添3成好了。窦昭吩咐下去。宋默问起顾玉的婚事来，云阳伯府那边可有什么动静？顾玉还在从天津赶回京都的路上，但云阳伯府已经接了旨，众姻亲都纷纷登门祝贺。窦昭早上才去过云阳伯府，自从崔义俊上门给云阳伯府传过话之后，顾玉的继母现在像霜打了茄子似的，彻底给蔫了，一直装病在床。他笑道，主持云阳伯馈的是顾玉的二婶婶，看样子就是个精明的，给顾玉成亲置办的东西全都用最好的，反正顾玉成亲的费用从公走，用多了不仁他掏1分，用少了他也得不到1分，还不如痛痛快快的拿出来，把事情办漂亮了，给自己挣个贤淑的名声。宋默松了口气道，我还要想，万一那边要是办得不周全，我想办法给他做个面子呢。窦昭知道现在宋默心里最放不下的就是顾玉了，他安慰宋默，可见顾玉是个有福气的，关键的时候总能遇到好事。宋默笑着颔首。顾玉回到京都还没有回云阳伯府，先到了英国公府，他看见宋默就跪了下来，掏着宋默的大腿就是一顿嚎啕大哭。宋默发誓，万皇后的确不是被太子殿下害死的。顾玉哭着点头道，我知道。雅文言情首发，
他那么好强，怎么会让自己后半辈子都看人眼色？我就是心痛他，落得这样一个下场。窦昭突然间隐隐有点明白前世的顾玉了。万皇后和辽王成功了，他一样的不痛快。窦昭不由得眼眶微湿，想到他也是个傲气之人，前世的婚姻一直不顺，这是又是上公主，不知道他会不会觉得是种羞辱，有心想劝他两句，又不知道从劝起，只能悠悠地叹了口气，转身让小丫鬟沏了茶。顾玉很喜欢的茉莉花茶等顾玉成了亲。窦昭和宋墨在家里设宴招待他和景泰公主。景泰公主鹅蛋脸，杏子眼，身材玲珑有致，是个美人。坐在花厅里和窦昭喝茶的时候，会不时抬头看一眼在花厅外和宋墨说话的顾玉。窦昭悬着的心这才放了下来。景泰公主就笑道：“您是怕我在表哥面前摆公主谱吧？”窦昭没想到景泰公主会随着景怡公主喊顾玉表哥，更没有想到景泰公主如此通透律直，面色微红。景泰恭维却不以为意，望着厅外的顾玉低声笑道：“您可能不知道，表哥从前常去宫里玩耍，我们从小就认识。他嘴巴虽然毒，心思却好。我吃了杏仁身上就会起疹子。万皇后母仪天下，哪里记得这些小事？我母亲虽然长袖善舞，却也不过是个娘家无事膝下无子的庶妃，在坤宁宫从来都是陪笑脸的那个。有一次母亲带我去给万皇后请安，万皇后让人端了新做的杏仁露给我喝，我不敢不喝。表哥却一把将杏仁露从我手里夺了过去，说他正口渴，让宫女给我上了龙井茶。之后我再去坤宁宫，万皇后赏的杏仁露就变成了豆浆。”他说着垂下了眼睑，声音显更低沉，为这个我一辈子都会感激他，一辈子都会尊重他。有件事谁也不知道，当母妃开始为他的婚事担心的时候，他曾悄悄向月老祷告，希望万皇后能大发慈悲，让他赐给顾玉，他一定会像永成伯的永平公主一样贤淑的。窦昭目瞪口呆，这算不算歪打正着？送走了顾玉俩口子，他把这件事讲给宋墨听，并好奇地道：“宋墨不知道记不记得这件事？”“不知道。”宋墨也觉得这件事颇为有趣，道：“顾玉只是觉景泰和淑妃一样的能干。据说他进门没几天，顾家的亲戚就对他都赞不约口，甚至有亲戚说干脆让景泰来主持云阳伯府的馈算了。”顾玉的继母再也躺不住了，忙说自己好了，要收回主持馈的权利，却被景泰公主三言两句的把云阳伯给说动了，继续让顾玉的二婶婶主持府里馈。如今顾玉的二婶婶对景泰不知道有多亲近，什么事都和景泰商量，硬生生的把顾玉的继母给撇到了一边。窦昭睁大了眼睛道：“那顾玉岂不是很高兴？”“嗯。”宋墨笑道，他觉得自己之前那针锋对麦芒的和继母那样的对着来，也不怪别人都瞧不起他，他的确太简单粗暴了些。或许这才是顾玉需要的妻子。窦昭呵呵的笑。松罗神色有异地快步走了进来，道：“世子爷，夫人，会昌伯府的沈世子拜访。”沈清。窦昭和宋墨面面相觑，他来干什么？宋墨去了花厅。沈清一看见他就丢下茶盅，就跑了过来宴堂：“救命！我爹要我去西山大营，你想办法把我弄到锦衣卫里或是神机营去吧，就算我欠你一个人情了，你以后让我干什么都行。”宋墨揉眉道：“西山大营也挺好的，我有个熟人在那里，到时候我给你写信封，让他以后关照你一些就是了。”宴堂。沈清打断了宋墨的话，拉着宋墨的衣袖道：“就算你有熟人在那里当同知，他能免了我出操吗？你不能见死不救，难道我还不如顾玉不成？你都那样帮顾玉了，就不能帮我？”宋墨听着心里一跳，道：“我怎么帮顾玉了？”沈清嘟挠道：“要不是你，崔义俊能出面给云阳伯府传话吗？你都不知道，顾玉的继母一直在我母亲面前低三下四的，就指望着我表哥能给他生的儿子撑腰了。现在我母亲知道了顾玉的事是太子的意思，根本就不见顾玉的继母了。要不然顾玉的继母哪有那么容易消停？”宋墨还是第一次听说这件事。沈清道：“你帮不帮我？你帮我，我就想办法让我母亲压着顾玉的继母。”宋墨道：“没有你，景泰也能压得住顾玉的母亲。”沈清失望瘫坐在了椅子上。宋墨看着又好气又好笑，道：“你就这么不愿意去西山大营啊？”“嗯。”沈清苦着脸道：“我们就是一外戚，平平安安的享福就行了，何苦和那些勋贵去抢功劳？我爹这是被富贵迷了眼，不知道高低深浅了。”宋墨听着目光微闪，道：“你既然这么想，那我就帮你试试。”沈清一下子跳了起来：“你答应了？”宋墨笑道：“我只是答应去试一试。哎呀，
我爹一定听你的。沈清高兴地道，我爹最羡慕你把护卫都杀了，还敢把人马放在院子里，说这才是真正权贵之家。他说着，忙捂了嘴，小心翼翼地道，我是胡说八道的，你就当没有听见好了。宋墨朝着沈清的肩膀就是一拳，该干什么干什么去。好，好，好。沈清一溜烟地跑了。隔天，宋墨去了会昌伯府，不知道他们说了些什么，沈清去山西大营的事就这样搁浅了。沈清兴奋不已，送了2大车礼品过来。可没几日，沈清被会昌伯丢到了福建总兵府任了个游击将军。沈清气得脸色发青，跑到仪志堂来找宋墨。你说话不算数，把我送给我的礼品都还能我？那是我用我自己的私房银子给你买的。宋墨表情寡淡，抬了抬眉毛，嘱咐陈和，把沈世子送来的东西都还给他。沈清一听，蹲在地上就哭了起来。我不要你还东西，我要你把我弄进锦衣卫。宋墨让陈和把沈清连同他的东西一起给请了出去。窦昭问他，这样合适吗？虽说沈清是个小孩子性格，可小孩子总会长大的。这件事我自有安排。宋墨卖关子，摸着他的肚子道，孩子乖不乖？每天下午都会翻翻身，其他的时候就懒懒的不动。夫妻2人说起未出世的孩子，眉眼间都带着笑，很快风吹在身上开始有了刺骨的寒意。英国公府也开始准备窦昭生产的事，太子妃甚至是亲自到仪志堂来探望了窦昭一次。京都突然传出一个消息，会昌伯推荐云南巡抚王行仪为福建巡抚，虽然说职位没有变，却更有实权了。窦昭望着枯黄的叶子，微微有些发愣。宋墨笑着给他披了件皮袄，道，是不是心里有些不舒服？窦昭颔首。宋墨笑道，是我建议会昌伯的。窦昭错愕。宋墨握了他的手，温声道，我知道，若论私德，王佑省全无可取之处，可论能力，他却是个人才。那些年你和王氏斗得那样厉害，都没有打过王佑省的主意，不过是看着他还能为国为民出力罢了。可我却不想让你不快活。我向会昌伯推荐他，又把沈清安置在了福建都司，就是想让王佑省为沈清做嫁衣，让他也尝尝功绩被人抢了还没处深渊的滋味。话说到最后，他已面露冷峻，会昌伯想改变门第，想让沈清因功封爵。他王佑省不是会打战，不是屡战屡胜吗？那就给会昌伯帮个忙好了，想必皇上也会记得他的好的。沈清是个怎样的，窦昭等人谁不知道。这样一来，只要沈清想在仕途上走一步，王行仪就不可能离开沈清，既给让他为国效力，又能让他一辈子都只能被沈清压着。窦昭眼睛顿时亮了起来。燕堂，他捧着他的脸狠狠地亲了一口，你可真行。宋墨微微地笑道，这下可以放心了吧。窦昭抿着嘴，盈盈地望着宋墨笑。宋墨的书房里，宫灯影映如团地照在大红色鸡翅木的书案上。丁谓暴食而亡的消息正稳稳地压在青石镇之下。